欢迎来到小唐漫文屋，点赞关注本频道，出门就中500万。梅儿把小布包双手奉上，施了一礼，柔声道：“许公子，奴婢就先告退了。”等等。许七安接过布包，没有打开，看着清秀的小丫鬟，问道：“你家住在何处？”奴婢家在礁石县。梅儿细声道：“礁石县就在京城地界东北方向，从北方出发，雇一辆马车，2天就能抵达。”梅儿不是犯官之后，她是被家里卖进教坊司的。像她这样被卖进京城教坊司的婢女，通常都是京城或京城周边的贫苦人家，不可能有人千里迢迢跑来京城卖女，有这个盘缠，也不需要卖女儿了。至于她的父母，当年卖她进教坊司，完全是出于无奈。那年大灾，全家都快喝不起粥了，把她卖出去，好歹有个活路。福乡就算有银子留给她，但教坊司这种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肯定在赎身上借机敲诈过她。她一个弱女子，如果带回去的银子太少，家人恐怕不会待她多好。见她衣着朴素，许七安略作沉思，伸手入怀中，轻扣镜面，取出一张50两面值的银票递过去。许公子，我不能要。梅儿连连摇头。你和福乡主仆一场，我略尽绵薄之力也是应当的。许七安笑道。梅儿眼里蓄满泪水，哽咽道：福乡娘子病重期间，奴婢心里恨过您，恨您薄情寡义。奴婢错了，您是真正有情义的男人。福乡娘子命薄，没有福气。许七安有些尴尬，他早就知道福乡病重，只是没想好怎么面对他。至于他的身份，自从钟离点破对方神魂残缺，身为老刑警的他，当时就把许多以前的疑惑给串联起来了。比如妖族为什么会知道他气运缠身，比如妖族为什么要把神书的断手偷偷藏进他家里。正常来说，神魂残缺的人不可能好端端的，要么是痴呆，要么是植物人。送走门，许七安坐在外厅，打开包裹，里面是2封信，一本书，一只黄油玉手镯。一封信是当初去云州时途径青州写的，一封是去楚州查案时途径江州黄油县写的。许七安刚想把手镯和2封信放下，忽然觉得触感不对，打开青州那封信，倾倒出一片干巴发皱的莲瓣。原本对于福乡的死只是略有伤感的许七安，忽然有种窒息般的感觉。原来从始至终，我给你的仅仅只有这些而已。他展开信默默阅读，心头酸涩久久不散，回忆着与那位花魁的过往。以前在论坛上闲逛的时候，听人说过，真正深切的悲伤不是爆发性的大哭一场，而是打开冰箱的那半盒牛奶，那窗台上随风微叶的绿萝，那折叠在床上的绒被，还有那安静的下午洗衣机传来的阵阵喧哗。深吸一口气，他小心地收好信封和手镯，把注意力转移到书上。蓝色的书皮没有书名，展开看了之后，才发现是福乡写的一些随笔，字迹娟秀，记载着一些稀奇古怪的小故事。书上说，有一座高耸入云的悬崖，住着一只苍老的鹰，鹰有6个孩子。某一天，鹰的孩子被欺负了，回来找鹰哭诉，鹰不管，只是默默地站在悬崖上注视着地面。于是鹰的孩子飞走了，再也没有回来过。在悬崖的下方是一片危险的丛林，丛林里有一只老虎，老虎生病了，不能再捕捉猎物，于是派他的手下狐狸诱骗小动物进山洞来满足老虎的胃口。狐狸认为老虎离不开他，于是野心渐渐膨胀，他联合狼群吃掉了身份高贵的小白兔。老虎知道了，选择视而不见，包庇狐狸。森林里充满智慧的猴王发现了不对劲，派遣手底下的猴子去查狐狸。老虎为了不让狐狸诱骗小动物的事情暴露，就跟蟒蛇说，你去找大黑熊，就说他的崽子被狐狸吃掉了。大黑熊知道后很愤怒，闯进狐狸家，把狐狸给杀了。什么意思啊？许七安皱着眉头沉思许久，没想明白这则故事透露的是什么。有浓浓的既视感，但一时半刻却想不起来。他没有多想，返回内院打磨刀艺，修炼天地一刀斩。用过午膳后，他骑上小母，马哒哒哒地去了勾栏，在勾栏里易容换装，徒步离开，而后到达约定好的私宅，进了临安的马车。再坐皇室公主的马车，车轮滚滚驶入皇城。临近宗室聚集的区域时，对面同样有一辆紫檀木制造的奢华马车行来。停车！迎面驶来的马车里传来怀庆清冷的声音。2辆马车停了下来，怀庆打开车窗，坐在窗边，半探出清丽秀美的脸，道：林安，你不是说这几日身子不适，这是去了哪儿？卧槽！许七安坐在马车里，脸色僵硬。偷偷和妹妹约会，被姐姐半路撞上了。怀庆皱了皱眉，道：怎么不说话？我想要的是罗大师时间管理学，不是罗大师的翻车学。许七安满脑子都是槽，他捏着嗓子用力咳嗽几声，然后没有回答怀庆，淡淡吩咐车夫走。5品之后，他能完美的控制自己的身体，包括声线，临时发出尖细的女声并不难。至于像不像，有了咳嗽做铺垫，
身子不适的林安声音出现些许变化，也是可以理解的。希望怀庆没有察觉出来。整个下午都在和林安鬼混，陪他说话、下棋、喝茶，偶尔有肢体触碰，愈发的融洽和自然。申时初离开临安府，乘坐表表的马车离开皇城，刚出城门口，许七安又听见熟悉的清冷的嗓音传来：“停车！”卧槽！许七安险些失去表情管理能力，不等怀庆说话，他捏着嗓子用力咳嗽，用力咳嗽，然后他把怀庆咳进来了。穿着素色宫裙，清丽如画、素雅如花的皇长女推开车门，钻入车厢，冷冰冰地看着他，那双清澈如深秋里潭水的眸子带着戏谑和愠怒。怀庆殿下。许七安强撑着露出笑容，尽管没有镜子，但他知道自己现在的表情可以用7个字形容：尴尬而不失礼貌。许公子好本事啊，私入皇城与公主幽会，生怕父皇没有把柄斩你狗头是吗？怀庆声音冷冽，俏脸如赵寒霜。我素来小心。他指了指自己的脸，那是小老弟许二郎的脸。他和林安说好的，如果出了问题就推说他是找庶吉士讲解经义，是在学习。至于过程中有没有私下授课的 Evie， 反正平退了众宫女，没人知道。怀庆冷笑道：“你与林安见面，是否有平退宫女和侍卫？”“自然，次次如此。”“是。”怀庆秋水明眸，平静地看着他，淡淡道：“林安不比本宫，他府上侍卫、宫女里谁是陈妃的人，他自己可能都不清楚。皇室成员找庶吉士讲解经义，并无不妥，但次平退下人，我敢断定，陈妃已经知道此事，只不过还在观望。你在福妃案中已经把陈妃得罪死，让他抓住把柄，一转而告到父皇那里。是你想死，还是把许赐就推出来顶罪？我今儿才说要减少约会频率来着。”许七安颔首：“多谢殿下提醒。”怀庆满意点头：“从今以后不准再见林安。”许七安震惊地看了他一眼。怀庆一本正经地解释：“本宫说过了，他不比本宫，自己身边有多少眼线都不清楚。你与他私下见面，风险太大。以后如果有什么事，可以由本宫来转述。非要见面的话，就来怀庆府吧，本宫帮你约林安出来。这样的话，一切都在你眼皮子底下了，我还怎么牵表表小手？”许七安心里嘀咕说道：“难道殿下府上就没有外人的眼线？”怀庆看了他一眼，笑容轻蔑：“殿下果然聪慧过人，手腕高超，比林安殿下强100倍1000倍。”许七安立刻奉上马屁，对他的马屁，怀庆不置可否，继续说道：“3天后，国子监要在皇城的卢湖举办文会，与北方战事以及大凤和巫神教的历史恩怨有关，你陪本宫参加，就以许辞旧的身份。”“好。”许七安只能点头。怀庆满意点头，浅笑道：“再过2旬，夏季便过了，朝廷可能要打仗，每逢战事，乡绅捐银捐粮是惯例。许公子有什么看法？”自打元景帝修道以来，劳民伤财，为了填补国库空虚，便想出了压榨乡绅的办法。啊，我能有什么看法？我又不是乡绅。许七安刚这么想，就听怀庆冷冰冰道：“许公子腰缠万贯，不如也捐一点。捐多少？8000两如何？”许七安脸色陡然呆滞。捐款是不可能捐的，这辈子都不可能捐的。黄昏里，许七安拖着疲惫的身子回府。用过午膳后，他躺在床上，听见房门吱一声推开，那是沐浴后返回的钟离。“今天下午还好吗？没有受伤吧？”许七安问道。没有受伤，就是差一点死掉了。钟离小声说。许七安立刻坐起身，问道：“怎么回事？”钟离一下子委屈起来，带着哭腔说：“我在屋子里好好修炼，你那把破刀不知道怎么回事，突然发狂，一剑朝我刺来，就差1公分，我脑袋就搬家了。”许七安安慰道：“还好，并没有结束。你的破刀一直追杀我，要不是李道长赶来救我，我已经死了。还好，并没有结束。李道长制服他的过程中，不小心使错了法术，把我的魂魄给打散了。他花了1下午的时间才把我召回来。还好，并没有结束。魂魄召回来后，我才发现自己被你家小孩强塞了1块糯米糕，差点窒息而死。并没有结束。结束了，我该拿什么拯救你？我的五师姐。”许七安悲从中来，招手换来太平刀，训斥道：“你为什么要欺负他？”太平刀嗡嗡震动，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就看他不爽，这样的意念传给许七安，我一下子不知道该怪太平还是怪你了。许七安再次悲从中来，柔声道：“钟师姐，我的床给你睡，今儿我睡坐榻。”钟离连连摇头，蜷缩在自己的小榻上，觉得很有安全感。这时熟悉的心悸感传来，许七安下意识地从枕头底下摸出的书碎片，点燃蜡烛，查看递书信息。6. 养生堂被监视了，有人想对付贫僧，这是恒远的传书，有人要对付恒远大师。
他应该没有得罪什么人吧？许七安愣了几秒，猛地反应过来，恒远得罪的人不就是袁景帝吗？不管是斩杀2个国公时的出手阻拦禁军，还是建州守护莲子，都是在和袁景帝作对。2，你在养生堂，有没有危险？我立刻过来。飞燕女侠永远是急人之所急，仗义助人绝不含糊。6，贫僧不在养生堂，今日有人在南城这边打探我的情报，我以前帮助过的百姓偷偷给我报信了，我便离开养生堂，藏在附近的民宅里，黄昏后便有人埋伏在了养生堂附近。4，不用搭理他们，换个地方藏身。楚元稹给出建议。6，贫僧担心他们对养生堂的孩子、老人下手。4，知道对方是谁吗？6，不知道。许七安以手代笔，传书道：这并不难猜，是咱们那位陛下的人。看到3号的传书，众人沉默了一下，不难理解3号的话。相比起仁宗继明弟子楚元稹、天宗圣女李妙珍，以及表面是魏渊忠犬实则是他儿子，和表面是粗鄙武夫实则是院长赵守闭关弟子的许七安，6号恒远显然是一个随手就能捏死的蚂蚱。袁景帝派人对付他，倒也不奇怪。3号说的没错，贫僧也是这么认为的。贫僧与人为善，除了皇帝，再未得罪过其他人。4，恒远大师，等天亮后，你即可离开京城。养生堂那边，我会给你看着。他们的目标是你，如果你不在养生堂，孩子和老人就不会有事。楚元稹给出合理的建议。这时，很久没有在地书聊天群冒泡的1号突然传书道：陛下要对付你，同样只是缺一个理由，他或许看在骆玉衡的份上，没有主动为难你。你若是安分守己，他也就睁只眼闭只眼；你若插手此事，很可能招来他的报复。天宗圣女同样如此，我不建议你们出面。2，该死的袁景帝，待老娘一品后，进京刺死他。妙珍啊，你这句话就和我上辈子天天挂在嘴边的明天开始减肥一模一样，永远只是说说而已。许七安心里吐槽，李妙珍4品战力，皇宫都闯不进去，等到他1品了，早已斩断俗世间的爱恨情仇，也就不会想着杀皇帝了。出乎意料，1号竟然无视了李妙珍大不敬的谩骂，自顾自传书：养生堂那边我会派人盯着，仅限于帮忙盯着。仅限于帮忙盯着，就是说不管发生什么都不会出手。众人明白了1号的意思，倒也能理解。1号是朝廷中人，他不可能明着和袁景帝作对。如果在此事上被袁景帝抓住马脚，很可能倒大霉。结束天地会内部会议，许七安收好的书碎片，看了眼前缩在小榻上翘着圆滚蜜桃的钟离，不由想起了杨千唤。杨师兄当年是怎么过来的？是不是当初那段不堪回首的人生经历，养成了他如今示好人前显圣的性格？如果是这样的话，钟师姐将来会不会也这样？脑补了一下钟离将来的画风，许七安就觉得吃的苦中苦方为人上人，钟师姐还是继续吃苦好了。恒远大师近期会有些麻烦，他的修为不弱，但毕竟还没到4品，却卷入这么高级的纷争里。说起来，天地会内部除了不知身份的1号、6号恒远是最平平无奇的。金莲道长把他拉入天地会，肯定不会无缘无故，就是不知道恒远大师有什么特长。呸，特殊还没感觉到，但可怜是真的，从小带到大的师弟被害了，在青龙寺又不合群。想着想着，他沉沉睡去。到了后半夜，突然一道闪电划过夜空，照得天地骤亮，继而是一声震耳欲聋的雷鸣。许七安豁然惊醒，翻身坐起。钟离也被雷鸣惊醒了，抬起脑袋，像一只警惕的小兔子，左顾右盼，战战兢兢。然后他黑亮如宝石的明眸透过凌乱的发丝，看见许七安快速穿鞋下床，点亮了桌上的蜡烛，温暖的橘色光晕给房间带来了浅浅的光。噼里啪啦，夏季的暴雨来势汹汹，打在屋脊上，打在窗户上，噼啪作响，整个世界都被雨声填满。夏季的深夜里，屋外暴雨如注，屋内却静谧安详，烛光昏暗，色调温暖。钟离忍不住扭了扭腰肢，看着坐在桌边的男人，没来由的有种安全感。许七安心情就截然不同了，坐在桌上，摊开那本福香留给他的蓝皮书，满脑子就是2个字：卧槽。他知道后面那篇故事写的是什么了。桑博案。桑博案有妖族参与谋划，从福香的角度能看到更多的东西，看到他看不到的细节和内幕。而桑博案正是福香重点参与的案子。老虎是山中走兽，丛林之王，那只生病的老虎隐喻袁景帝。诱骗小动物的狐狸指的是操控伢子组织贩卖人口的平远伯。平远伯野心膨胀，所以和2党勾结，杀害了平阳郡主，给了誉王沉重打击，让誉王退出了兵部尚书之位的争夺。所以高贵的小白兔指的是平阳郡主。老虎选择视而不见，包庇狐狸。原来袁景帝什么都知道，他都知道，
许七安喃喃道：“智慧的猴王指的是魏渊，没错，绝对是魏渊。”许七安想起了以前忽略的一个微不足道的细节：平远伯死后，魏渊立刻派打更人捉拿了伢子组织的小头目，行动之迅捷让人意外。当时许七安还感慨过魏渊手段高超，感慨打更人能力出众。现在想来，魏渊其实早就在查平远伯，查伢子组织，细节处见恐怖。老虎为了不让事情暴露，决定杀人灭口，就让蟒蛇告诉黑熊，黑熊的崽子被狐狸吃掉了。恒慧不是黑熊，因为恒慧也是平远伯的受害者，他知道自己的仇人是谁，根本不需要蟒蛇来告诉。而且黑熊杀了狐狸，不是杀了狐狸一家，那么是谁杀了狐狸平远伯？是恒远。黑熊是恒远，黑熊的崽子是恒慧。恒远为了扎恒慧的失踪，闯入平远伯府，杀死了他。许七安打了个寒战，因为他揭开了桑博案的另一层真相，不是平阳郡主被杀案的另一层真相。平阳郡主案是妖族和前礼部尚书合作的筹码，而福香的身份，所以他才能看到别人看不到的内幕。福香以故事为载体，再告诉他两个信息：一，平远伯操纵人贩子组织是在为远景帝效力；二，远景帝生病了，需要不停的进食。除了先帝起居录之外，我又多了一条追查远景帝的线索。但是平远伯已经死了，全家被杀，我该怎么从这条线突破？恒远。许七安身躯一震，他再次返回床边，从枕头底下摸出地书碎片，动作有些急，造成了不小的动静，惊得钟离又一次抬起头。许七安以纸代笔传书道：三，恒远大师，我有话要问你。没有回应，地书聊天群一片寂静，恒远没有回应。许七安脸色一白。二，深更半夜你不睡觉，吵什么吵？隔着地书屏幕也能察觉出飞燕女侠不满的情绪，现在肯定是披着袍子坐在桌边，有些慵懒，有些不悦地查看传书。另一边的楚元稹本能地觉得李妙贞的态度有些不妥，毕竟3号许辞旧和李妙贞关系并没有达到可以嬉笑怒骂、随意指摘的地步，而且李妙贞还寄宿在徐府。不过李妙贞江湖气太重，率性惯了，为人处事上难免欠缺火候。4. 咦，恒远大师没有回应。又等了片刻，6号恒远还是没有回应。有了之前恒远说养生堂周围遭人埋伏的铺垫，众人立刻意识到不对劲。许七安传书道：恒远出事了，他卷入了一桩大案里，远景帝派人搜捕他，不仅仅是为报复，极可能是杀人灭口。卷入大案，杀人灭口，是关远景帝。天地会众人吃了一惊，不明白3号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判断，说出这样的话。楚元稹发来信息：3号，恒远到底是怎么回事？你是不是发现了什么？他问出了天地会所有人的疑惑，没有人说话。急性子的女侠、吃货小黑皮、身居高位的1号以及窥屏的金莲道长都在等待3号开口解释。三言两语说不清楚，现在紧要的是去一趟外城养生堂查看情况。2. 好。当即许七安放下地书，抓了一件袍子穿在身上，说道：我要出去一趟，你随着我一起去吧。钟离点点头，从小榻起身，绣花鞋当拖鞋穿，跟着他出门。雨声哗哗打在屋瓦上，淅淅沥沥的沿着眼角滴落，闪电亮起时就像飘摇不定的珍珠帘，被寒风一刮，又非花碎玉般的斜斜的打入。庭院里积了一层浅浅的水，粗暴的雨点砸下来，砸起蒙蒙的水雾。许七安迎着潮湿的水汽，看见庭院的另一头，李妙贞穿着雨衣道袍，静静站在屋檐下。两人目光交接，没有多余的言语。李妙贞抛出飞剑，悬于庭院，三人纵身跃起，踩在飞剑上。天宗圣女单手捏诀，飞剑咻一声破开雨幕，直入云霄。在京城上空飞行，对于他们来说，只要坚正默许，就不会有任何问题。很快，他们飞过内城上空，来到外城。李妙贞脚尖发力，剑尖往下一压，朝着南城方向斜刺而去。李妙贞没有鲁莽的降落，而是低空盘旋一阵，问道：怎样？暂时安全。许七安回应：他暂时没有捕捉到敌意，要么是埋伏在周围的人很好的控制了自己，没有抬头观望，要么是已经离开了。李妙贞一本正经的分析：他们很可能隐藏了自己，没准已经布下天罗地网，等着我们到来。许七安皱了皱眉，不排除这个可能。远景帝知道我们和恒远是同伙，围点打援的计策不可不防。围点打援，李妙贞感慨道：形容的妙，不愧是你，那就由你打头阵。你的金刚不败，即使是4品高手的意也很难破开。许七安颔首，深表赞同。你在上空帮我略阵。两人分析了一通，相视一笑。这时他们听钟离小声说：下方没有埋伏，没有武者。许七安和李妙贞表情一僵，差点忘记钟离是术士，精通望气术。哎，都怪他平常展露出的软弱，给了我太深刻的印象。许七安心说。
李妙真同样是这么想的，她不再盘旋，于雨幕中降落，街面凹凸不平，年久失修，两侧低矮的房屋在雨中显得萧索破败。养生堂大门紧闭，许七安眯着眼在周围扫了一圈，刚想说没有战斗痕迹，就听钟离和李妙真齐声道：“有人死了。”他心里一沉。三人越过围墙，进入养生堂内。生满杂草的院落漆黑一片，雨滴噼啪砸落。东边的堂内窗户里透出一点暗淡的昏黄。三人靠拢过去，看见堂内架着简陋的木板床，一具尸体被白布盖着，体型消瘦。许七安一眼就看出不是恒远，但这并不能让他心情放松。一个老吏员坐在尸体边，颓丧地低着头，苍老的脸庞沟壑纵横，布满悲凉和无奈。许七安来过养生堂很多次，认识他。这位老吏员姓李，也是个孤寡老人，只不过身体状况健康，被安排在养生堂工作。老李，发生了什么事？许七安刻意制造出响亮的脚步声，吸引老李的注意力，但他仍是吓了一跳，浑身明显颤抖，似乎刚遭受过惊吓。许银罗见到许七安，老吏员浑浊的眼睛迸发出希冀的光芒，他一下惊喜起来，颤巍巍的起身，激动地说道：“许银罗怎么来了？”许七安握住他的手，重复问道：“发生了什么事？”闻言，老吏员再次激动起来，说道：“下午时，有街坊乡亲跑来告诉我们，说外头有人在找恒远大师，还拿着他的画像。我就让恒远大师出去避一避。到了黄昏时，一群神秘人闯入养生堂，没抓到恒远大师，就问了我一些关于他的事，然后就离开了。谁知道等天黑以后，他们又回来了，把养生堂的老人孩子们强行带到了门口，扬言说如果恒远大师不回来，他们每过1刻钟就杀一个人。”老吏员说到这里，老泪纵横。老张倒霉，被那伙人抹了脖子，他死的时候很难受，在地上不停地挣扎，血喷了一地。后来恒远大师回来了，他们抓了人就走，也不知道去了哪里。恒远大师现在是死是活，老朽也不知道。李妙真脸色已是铁青。你看清那些人的样子了吗？许七安问道。他们穿着黑色的袍子，戴着面具，看不到脸。老吏员哀声道：“怀王密探。”许七安和李妙真对视一眼，因为早有预料，所以并不惊讶，更多的是愤怒。毫无疑问，如果恒远不出现，养生堂里的所有人都会被杀死。我们都低估了怀王密探的心狠手辣。许七安低声道：“一群冷血的畜生，再怎么样，人命也不该如草芥，说杀就杀，而且还是个孤寡老人。我要杀光他们。”李妙真从牙缝里挤出声音：“我师父以前说过，不尊重生命的人，他的生命也不需要被尊重。”许七安沉默片刻，道：“其他人还好吗？”后院那个孩子。老吏员点点头，都受了些惊吓，没什么事的，睡一觉就好了。后续肯定会有悲痛和伤心，只不过从来没有人在乎这些鳏寡孤独的感受罢了。今晚我们歇在这里了，你一把年纪的，先回去休息吧。许七安把老吏员送回屋，返回东堂。钟离和李妙真站在堂内，谁都没有说话，气氛有些死寂。现在的情况非常糟糕，恒远被怀王密探带走，注定凶多吉少。地宗至宝地书碎片落入元景帝手中，而元景帝和地宗妖道有勾结，甚至他们可能从恒远口中撬出天地会内部成员的资料。恒远当然不会招供，但地宗有办法让他招供，比如杀人招魂。而一旦许七安是地书碎片持有者的身份曝光，地宗到手就会反应过来，楚州出现的那位神秘强者就是许七安。元景帝8成也会猜到，桑坡底下与佛门有关的封印物就在许七安身上。刹那间，压力汹涌而来。许七安抹了把脸，沉声道：“妙真，告诉他们，恒远被带走了，生死未知。地书碎片也落入元景帝手中。”李妙真点点头，取出地书碎片，把事情告知天地会众人。事情果然朝着最糟糕的一面发展。楚元怎敢楷传书？5，那现在怎么办？即使是不太聪明的丽娜，也感觉到了棘手。没有人回答他，现在连恒远是死是活都不知道，而且他们的对手是皇帝。楚州屠城案那次，对手也是皇帝，但盟友有文武百官，有监正，有云路书院的赵守，情况是不一样的。当时可以说是挟大势而行，元景帝是逆大势，所以他败了。这一次只有天地会。令人沮丧的沉默中，金莲道长突然传书，频道感应了一下，发现恒远的地书碎片就在你们附近。许七安眼睛豁然一亮，金莲道长没说你们指谁，但许七安知道是他们。对啊，我心乱了，低估了恒远大师，他既然决心用自己换养生堂的人活命，肯定不可能随身带着地书碎片。许七安连忙看向天宗圣女妙真。李妙真打开腰间香囊，释放出一道道青烟，袅袅挪挪地散开，以养生堂为核心辐射出去，寻找地书碎片。
一炷香时间后，一道青烟裹着一面镜子返回，轻轻放在桌上，青烟飘到李妙真面前，邀功似的扭了扭。明日给你双倍的阴气。李妙真做出承诺，然后打开香囊，张嘴发出无声的尖笑。额请一道道青烟受到召唤，汹涌而回，钻入香囊。恒远把地书碎片丢在了路边的杂草丛里，距离养生堂不远。天宗圣女说着，传书告诉了其他碎片持有者。金莲道长传书道：很好，诸位，贫道觉得接下来我们该好好商议了。一正有此意。一号很快回复，显然他一直在关注着事态的发展。楚元稹随后传书：三号，这件事是你发现的，具体是什么情况？是不是该告诉我们了？许七安措辞片刻，以纸代笔，传书道：还记得恒远大师曾经闯入平远伯府，杀害平远伯的事吗？当时还是我救了他。这件事发生在去年桑博案之前，众人当然记得。4. 元景帝这次对付恒远与此事有关。李妙真愕然地抬头看了许七安一眼。3. 我从某个隐秘渠道得知一件事，平远伯操纵的睚眦组织背后真正效忠的人是元景帝。不可能。一号直接反驳了他的话，短短3个字，态度坚决。4. 我虽不喜元景帝，但也不觉得他会是操纵睚眦组织拐卖人口的幕后真凶，因为并没有必要这样。皇帝是什么人？整个朝廷权力巅峰的人，还有谁比他更有权力？没有了。监政比他强，但论权力，不得不承认，皇帝手里握着的权力是最大的。不说平民百姓，就算是王公贵族，皇帝也有主宰他们生死的权利。堂堂95之尊，需要拐卖人口？我知道这很让人难以置信，就好比马云要靠偷电瓶车来维持体面生活。许七安心里吐槽。他继续传书：楚兄，你是读书人，但思维依旧不够敏锐。元景帝这么做，必然是有理由的。9. 什么理由？这次是金莲道长率先发问，他看来也蛮好奇。3. 我并不知道具体内幕，但我知道睚眦组织会定期送一批活人进宫，这个过程维持了多久，暂时无法确认，但肯定是很多年。他没有停顿，继续传书。平远伯自以为握住了元景帝的把柄，野心膨胀，想要获取更大的权力和地位，与两党合作，害死了平阳郡主。在这个案子里，元景帝什么都知道，但他选择包庇平远伯，直到平远伯不知收敛，惹来魏渊的主意。元景帝为了不让事情暴露，想了一个法子，他借平阳郡主案杀平远伯灭口。李妙真猛地抬头，美眸圆睁，脸上极度震惊的表情，预示着他猜到了后续。你的意思是，恒远成为了陛下手里的工具，杀了平远伯？除了丽娜，天地会成员智商在水平线之上，当然，丽娜的战力也在水平线之上。南疆小霸王力拔山西气盖世。4. 那么怀王密探这次针对恒远，是元景帝为了杀人灭口？不对，如果要杀人灭口，早就杀了，何必等到现在呢？3. 不，你错了，杀人灭口也得看时机，看有没有必要。试想一下，恒远是谁？青龙寺的一个武僧罢了，他在平阳郡主案里只是一个棋子，微不足道。一个不知道内幕的棋子，有杀人灭口的必要？4. 但现在元景帝觉得有杀人灭口的必要了，楚元稹传书。3. 没错，那是什么原因让元景帝决定要杀人灭口呢？大家想想，恒远大师最近做了什么事？阻拦宫中禁军，建州守护莲子。天地会成员悚然一惊。3. 恒远大师和你们走得太近了，和我大哥走得太近了。我大哥是什么人？是魏渊的心腹，世上没有他破不了的案子。楚州屠城案中，元景帝其实暴露了很多东西。这个时候，他发现恒远大师和你们混在一起，他担心了，有了忌惮，决定杀人灭口。而他杀人灭口的原因，我猜测是恒远大师在追查师弟恒慧下落时，知道一些重要的线索，他自己可能没有意会，但元景帝害怕他透露出去。你说的有道理，但我仍然有2个疑惑。第一，陛下为何要暗中劫掠城中百姓？第二，宫中禁卫森严，任何往来都有记录，宫中势力错综复杂，有各方眼线，有监政，有国师，有魏渊，有各党派，绝不是陛下想送人进去就能送进去的，更何况是一定数量的人口。说白了就是运输渠道不合理呗。许七安皱了皱眉。这时丽娜传书道：这还不简单，挖密道就成了。这蠢丫头一语中的了。地书聊天群猛地一惊，是密道的话，平远伯肯定知道，但平远伯已经死了，还有谁知道呢？睚眦组织里的小头目，如果是这样，魏公啊魏公，你就太可怕了。也不一定，密道必定是极其隐秘的，平远伯怎么可能让手下知道？许七安捏了捏眉心，传书道：我们现在
要考虑的不是远景帝的秘密，而是恒远大师怎么办。没有人回答他，因为所有人都觉得无解。沉默的气氛里，金莲道长传书道：先找到他在哪里，至于他的安危，你们不用太担心，恒远不会死的。你凭什么这么肯定？地书聊天群的众人同时在心里质问。这涉及到恒远的一个秘密，未经他允许，我不便透露。但我可以告诉你们，那是我选择他作为地书碎片持有者的原因。当然，该找他还是要找，现在没事不代表以后也没事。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不担心短期内身份曝光了，也就不用带着家人离京。许七安松了口气，他传书道：这方面交给我大哥处理吧，打更人负责巡街，怀王密探今日出入记录能够查到。金莲道长补充，想办法诱骗出怀王密探，在城外杀了他们，让妙真招魂审问。又商议了几句之后，天地会结束了这次漫长的议事。天亮后，李妙真和许七安返回内城，后者去了一趟打更人衙门，委托宋霆锋和朱广孝查阅昨日内城、皇城的出入记录，并约定好明日去勾栏听取，这才离开打更人衙门。许七安骑着心爱的小母马，哒哒哒的回了府，然后独自离开，在勾栏变换衣着、容貌后离开。几经辗转，来到了魏王人木南之的院子，敲了半天门，无人响应。又敲了许久，院子里终于传来脚步声。吱，院门打开，王妃素面朝天，头发凌乱，睡眼惺忪地站在门槛里。这么晚敲门，院子里是不是有奸夫？许七安哼哼道。王妃白了他一眼。许七安踏入院门，忽然被一股微弱的灵气吸引，他愕然地看向院子里的水缸，缸里水波清澈，沉淀着浅浅的淤泥，一小截莲藕半埋在淤泥中，生长出细密的根须。他真的活了？这才多久啊，这就活了吗？不愧是花神转世，太厉害了吧，没有他养不活的天才地宝。九色莲藕是地中至宝，放眼天下或许就只有一株，他一甲子成熟一次，他接触的莲子能点化万物。太平刀由此晋升绝世神兵行列。而现在九色莲藕有2根了，一根在天地会，一根在他手里。论珍贵程度，在我的宝贝底牌里，九色莲藕可以排前3，即使太平刀都不足以与它相提并论。地书碎片只是碎片，目前除了传书和储物，没有其他效果，也就气运和神书要比莲藕排名高。不对，我得问问它能不能继续生长，能不能结出莲子。悄然咽了口唾沫，许七安按捺住狂喜的情绪，趴在水缸边看了一眼，笑道：王妃，想不到你养花种花的本事如此了得，连这个宝物都能养活。它能生长吗？能结莲子吗？王妃淡淡道：草木生根发芽，开花结果，乃自然法则。他这话的意思是，莲藕能结莲子，能从一小节生长成一大根。许七安心里狂喜，那你能催生它吗？他没问出口，忍住了，因为这样就太赤裸裸了，相当于明示了王妃花神转世的身份，这样会造成魏王人的恐慌。也不知道他多久能成长起来，我过阵子还要用。许七安故作感慨，余光瞥见王妃抿了抿红唇，似有些犹豫，然后下定决心一般说道：他长势不错，不会太久。我的魏王人果然有办法催生莲藕，王妃这条鱼突然间就成为我池塘里的鱼王了。许七安一边欣喜一边开玩笑调侃，九色莲藕现在灵力微弱，但随着它的成长，灵力会越来越强，我得找杨千唤帮个忙，布置困灵法阵，这样即使有高手路过此地，也感应不到灵力。许七安心道。他在院子屋子里转了一圈，该有的都有，不缺不漏，也没损坏。到了王妃的主卧，本来是想看看家具和梁木有没有白蚁，前阵子婶婶刚指挥家里的下人在梁木、家具等木质用品上涂抹驱蚁药粉，这些东西女人干不了，还是得许七安自己亲自来。刚进屋子，王妃从后头追上来，急慌慌地把挂在屏风上的几件小衣、肚兜收起来，塞进被褥里。少妇王妃脸蛋微微酡红，强撑着假装若无其事。我又不是没看过你的肚兜。许七安想了想，问道：对了，怎么没见你晾衣服？院子里一件衣服都没有，按理说炎炎夏季应该是勤洗澡勤换衣，院子里怎么会一件衣服都没有呢？我让张婶帮我洗了。木南枝吐出一口气，坐在床边，翘臀压住被褥下的小衣，一边假装整理裙摆，一边说：他儿子已经有2个月没给银子，不，1文钱都没有。我见他实在拮据，就让他帮我浆洗衣裳，多付2成的铜钱。你还记得财不露白的道理吗？许七安提醒。当然记得，你教我的吗？王妃哼哼2声，笑容透着狡黠。我故意给他看我藏在衣柜里的钱盒子，只有1两银子，而且都是碎银和铜钱。进步很大嘛，比以前要聪明多了。许七安满意点头。一个在内城独居的妇人，身边有1两银子的积蓄，既不多也不少，属于中等偏下。上午，许七安带他出门闲逛，逛闹市，
逛首饰铺子，逛绸缎铺，期间他很中意一只银簪，要5两银子，而他头上的首饰是1钱银子的劣等货。离开首饰铺时，他亦步亦趋地跟在许七安身后，1步3回头，但就是不开口要。在酒楼用过午膳后，两人回到家，许七安从屋里搬出小马扎和小圆桌，和他下五子棋。你这步棋走错了，你不应该走这里。王妃大声说。没错啊，我走这一步，下一步就5星连珠了，我就赢你了。所以你走错棋了，你赢了我，那还怎么继续玩？能不能我走2步，你走1步？你说呢？你光欺负一个弱女子算什么本事？我连弱女子都欺负不了，我还怎么欺负别人？不玩了。他赌气地丢开棋子，侧过身去，横看成岭侧成峰，远近高低各不同。许七安脑海里没来由地浮现这首诗，掏出银簪放在棋盘上。给你的。他眸子转动，试探地扫来一眼，接着脸上迅速洋溢起笑靥，喜滋滋地握住银簪。见许七安一脸戏谑的表情，王妃立刻板着脸，挺着腰，矜持地说：我其实也不是特别喜欢，那你还给我。许七安伸手去夺，王妃立刻把银簪藏在身后，瞪眼道：就当是我帮你养廉偶的报酬。有道理。许七安笑着点头，闲聊的语气说道：这里离闹市比较远，天气热，最好别在家里囤菜，回头我帮你看看，让货郎每天早上送一些新鲜蔬菜。城里有很多货郎，清晨会去集市找菜农低价收购蔬菜瓜果，然后挑入内城，提供给不爱早起出门的富裕人家。王妃点点头。许七安略作沉默，又道：我以后可能要离开京城，而且不会太久，你是随我一起走，还是留在这里？王妃轻哼一声道：我才不跟你走呢，京城这么繁华，为什么要走？等你哪天要走了，就去通知一下国师，我和他交情深厚，他会安排我的。许七安有些失望，到时候给你留一笔银子。王妃看了他几眼，没应答。过了片刻，他低声道：是不是元景帝要对付你了？暂时没有，但我预感不会太久。这天下是他皇室的天下，走了也好。王妃点点头，轻声道：只不过你那个堂弟如今是翰林院庶吉士，他愿不愿意跟你走？我想想，你是不是准备给他找一个靠山？你还挺聪明的。许七安笑道：元景帝恨的人是他，不是许二郎，只要自己离开，而许二郎又有一个坚实的靠山，前途可能一片渺茫，但不会有生命危险。再者，许二郎身后有云鹿书院撑腰，元景帝顶多是把他罢官，贬为庶民。聪不聪明，得看是什么事。这几天我一个人过日子，常常就觉得自己不够聪明，烧火做饭，手忙脚乱，摔了几处碗，差点把自己气哭。王妃感慨道：元景帝是聪明人，但有时候他又显得愚不可及。为了虚无缥缈的长生，后宫佳丽不要了，名声也不要了，可他20年修道，却没修出什么花来。即使是再蠢的人，也懂得放弃，对吧？国师说元景有很强的执念，只是不知道他这股执念源于何处。你和国师关系很好，京城里能畅所欲言的女人就只有她了。王妃感慨道：没道理啊，国师看起来挺聪明的，怎么跟你这种蠢女人有共同语言？许七安心里腹诽道。不过她也是个可怜的女子。王妃嘿嘿嘿地笑道：我告诉你一个秘密，你想不想听？你现在的样子就像一个女流氓。许七安洗耳恭听。什么秘密？人宗修行之法有一个很可怕的后遗症，会让修行者业火缠身，每个月发作一次，品级低的靠自身意志便能抵挡，但品级越高，业火灼身越恐怖，若是不能想办法消弭业火，就会身死道消。王妃压低声音，像是在说天大的机密。许七安面无表情地看着他。我早就知道了，金莲道长与他说过人宗修行功法的弊端。道门3宗各有各的毛病，人宗业火缠身，地宗很容易堕入魔道，天宗灭绝人性，莫得感情。王妃又嘿嘿了2下，像个说坏事的女流氓，小声道：那你知道如何解决吗？许七安斜他一眼。你知道。王妃用力点头，小鸡啄米似的频率，满脸写着快求我快求我。什么秘密？许七安配合地露出相应表情。我听说啊，得找男人双修才能度过大劫。王妃鬼祟地说。许七安第一反应是他骗人，第二反应是他瞎听来的八卦，第三反应是卧槽，原来如此。人宗要借气运修行，缓解业火，所以骆玉衡成了国师，指导元景帝修道。换一个角度想，如果找一个拥有大气运的人双修，也能达到同等效果，不，效果要强10倍、100倍。许七安不是无端猜测，因为他掌握了上古道门遗留的完整的房中术，尽管一直没有双修对象，但经过他长期以来的理论研究，双修术练到高深处，男女之间知根知底时会进行短暂的融合，气机、元神等会短暂的交互。真正的你中有我，我中有你。骆玉衡是2品，如果他不能熄灭业火，
会生死道消，为了活命，无奈选择成为国师。因为元景帝是皇帝，气运加深。骆玉衡需要一个有大气运的男人，有大气运的男人。许七安脸色突然凝固了。骆玉衡需要气运加深的男人双修，他当了国师，却一直不愿与元景帝双修。金莲道长八成知道我气运加深的事，金莲道长多次向骆玉衡求药，并指名道姓要我去。出发楚州前，骆玉衡托楚元诊送了一枚符剑给我。建州守护莲子时，金莲道长强行把护身符给我，让我在危机关头呼唤骆玉衡，而他真的来了。各种看似合理或不合理的细节在许七安脑海逐一闪过。你要这样的话，那我的头可就要大了。他的脸上露出了复杂的神色。可我听说国师并没有选择和元景双修。许七安稳定情绪，以闲聊般的语气说道。王妃眼睛往上看，露出思考表情，摇摇头。这我就不知道了。我经常劝他，干脆就委身元景帝算了，选择皇帝做道侣，也不算委屈了他。但他对元景帝似乎不满意，各方面都不满意。不，我能感觉到他对元景帝的嫌弃，各方面都嫌弃，而不仅仅是因为气运不够。许七安目光一闪，问道：以国师这样修为的女子，应该不会像凡俗女子一般注重三从四德这种繁文礼节吧？王妃嗯了一声。骆玉衡自然不会，但选道侣和繁文缛节有什么关系？选道侣是极为慎重的事。这骆玉衡是一条鲨鱼呀。许七安心里一沉，双修便是选道侣，这能看出骆玉衡对男女之事的慎重。所以他在考察完元景帝之后，就真的只是在借气运压制业火，从未想过要和他双修。如果我刚才的猜测是真的，骆玉衡同样也在考察我。一旦他觉得不妨和我双修试试，就意味着他要选择道侣了。以小姨对道侣的看重，还有他二品高手的位格，只要他选择了我，那我鱼塘里的鱼还有活路吗？你要是这样的话，我的头突然又大不起来了。他心里吐槽，凡事都有利弊，好处是我的底牌又多了一个，将来迫不得已，我可以卖身给骆玉衡，以此来换取回报。当然，前提是他对我比较满意，把我列为道侣候选名单首位。找个机会试探一下他。你问这么清楚干嘛？王妃狐疑道。国师这样倾城倾国的美人，如果能成为他的道侣，那真是8辈子修来的福气。许七安故作感慨。你少做梦了，就你这点资本，骆玉衡怎么可能看上你？王妃的反应出乎意料的大，一顿冷嘲热讽。然后他不经意般的摸了摸自己手腕上的菩提手串，淡淡道：骆玉衡姿色固然不错，但要说倾国倾城，未免过誉了。说罢，他昂起下巴，睥睨许七安，这副姿态分明是在说看我啊，看我啊，我才是大凤第一美人啊。许七安不屑地嗤笑道：你回屋照照镜子呗。王妃大怒，抓起小狮子砸他。行吧行吧，国师比起你差远了。许七安敷衍道。王妃仍不甘心，捏住菩提手串，非要现出真面目给这小子看看不可，叫他知道究竟是骆玉衡美，还是他更美。你可想好了，这里是京城，你把手串摘了，可能明儿司天监就带着官兵来抓你。许七安威胁道。王妃一下就怂了。监正是监正，司天监是司天监，监正知道的东西，司天监其他术士未必知道。他们若是发现王妃瑰丽万千的气象，也许扭头就报给宫里了。许七安虽然能拦住，但同时也会暴露他私藏怀王未亡人的事。秘密一旦被人知道，就很难守住。另外还有一个不能说的小秘密，他害怕看到王妃的真容，那个被隐藏起来的女子太过耀眼，完美的不似人间俗物。即使面对一个姿色平庸的妇人，许七安依旧能感觉到自己对她的好感与日俱增。倘若再见到那位绝色美人，许七安难保自己今晚不对她做点什么，比如让她明白什么叫瓜熟蒂落。虽然许七安对骆玉衡的推崇让大凤第一美人心里不是很舒服，但总体来说他今天过得还是挺开心的。所以第二天清晨，许七安离开前，他下面给许七安吃。又黏又糊，明显煮过头了，鸡精这么多，是要酷死我吗？改天让他尝尝我的手艺，好好学一学。许七安一边吐槽，一边进了勾栏，改变容貌，换回衣着，返回家里。修行了2个时辰，他骑上小母马，哒哒哒的去了一家档次颇高的勾栏。在熟悉的包厢等待许久，宋霆锋和朱广孝姗姗来迟，穿着打更人制服，绑着铜锣，拎着佩刀。因为要谈正事，所以就没点姑娘。3人围坐在桌边，看着下方大堂里的戏曲，边喝酒边嗑花生米。让你们查的是怎么样了？许七安踢了宋霆锋一脚。昨晚确实有一群穿黑袍的家伙进入内城，从南城的城门进去的。还警告守城士卒不要泄露出去。哼，楚州来的北方佬根本不知道京城是谁的地盘。我花了1000银子，就从昨晚值守的士卒那里问出情报来了。宋霆锋喝了一口小酒，啧吧一下说道：他们没进皇城，进了内城之后便消失了。
今早拜托了巡守皇城的银罗们打探过，确实没人见到那群密探进皇城。没有进皇城很远，被囚禁在内城某处，不，也有可能通过秘密渠道送进了皇城，乃至皇宫，就如同平远伯把拐来的人口悄悄送进皇城。道长说，恒远大师短期内不会有生命危险，留给我们的时间应该相当宽裕，不能太着急。如果恒远被带进了皇宫，那么我们解救他的同时，势必要和远景帝决裂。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得提前留好退路，做好准备，不能急慌慌的救人。念头闪烁间，许七安道：通知一下巡街的兄弟们，如果有发现内城出现异常，有看到穿黑袍戴面具的密探，一定要及时通知我。朱广孝点头，了一声。宋霆锋突然说道：对了，我听说3天后，北方妖蛮的使团就要进京了。妖蛮使团进京？妖蛮两族刚联手破了楚州城，这才过去多久，他们敢进京？许七安皱了皱眉，我没听说这件事。宋霆锋嘿了一声，陛下昨日召开了小朝会，秘密商议此事。江金罗昨晚带我们在教坊司喝酒时透露的。北方打仗我是知道的，根据消息传递的滞后性，北方的战事应该早就开启。可就算这样，北方妖蛮派使团来京，这足以说明战事不利啊。许七安沉吟道：妖蛮两族未免太不济了，这么快就求援了。北方妖蛮、大凤和巫神蛟是三者制衡关系。宋霆锋道：晋国的骑兵是九州之最，山海关战役前，蛮族骑兵能与晋国骑兵争锋，山海关战役后，蛮族强者死伤殆尽，如今是晋国骑兵称雄九州。我觉得北方战事不会拖太久，北方蛮族撑不过今年。朱广孝补充道：吉利之谷死后，妖蛮两族只有一个主酒，而巫神教不缺高品强者，况且战场是巫师的主场，巫神教操控士兵的能力极其可怕。主酒经历过楚州城一战，重伤未愈，这么想倒也合理。许七安点点头。朱广孝叹口气，相比大凤国力日渐衰弱，巫神教统辖的三国国力却蒸蒸日上，要不是还有魏公在。朱广孝和宋霆锋是打更人，监察百官，眼界不差，能清晰察觉到大凤国力衰弱，一年不如一年。不过忧国忧民的感慨很快就被小娘子们的娇笑声取代。宋霆锋和朱广孝各自挑了一位清秀女子，搂着他们进屋埋头苦干。许七安一个人坐在桌边，默默地喝着酒，没什么表情地俯瞰大堂里的戏曲。夜里，许二郎书房，许七安端着茶盏，听完许二郎的念诵，皱眉道：只有这么一点。近来翰林院事情颇多，朝廷要修兵书，我没什么时间去背先帝的起居录。许二郎无奈地解释：修兵书，每逢战事修兵书，这是惯例。许二郎喝了一口茶，道：我告诉你一个事，3天后，北方妖蛮的使团就要入京了。北方战事如火如荼，不出意外，朝廷会派兵支援妖蛮。其实早在楚州传来情报时，朝廷就有这个决定，只不过还需要酝酿喝，说白了就是鼓动人心嘛。明日国子监要在皇城举办文会，目的就是传扬主战思想。这事儿怀庆跟我说过，对哦，我还得陪他参加文会。许七安记起来了，他上辈子没经历过战事，但古代近代史看过不少，能明白许二郎要表达的意思。每逢战事搞动员，这是自古以来惯用的方法，要告诉百姓我们为什么要打仗，打仗的意义在哪里。当然，在这个时代，朝廷要动员的不是普通百姓，士士大夫阶层。那我背的这些起居录对大哥你有用吗？许二郎问道。有。许七安给出了肯定的答复，说道：通过这份起居录可以看出，先帝请教仁宗长生之法的频率不多，但也不少，这说明他对长生抱有一定的幻想，但因为某些原因，他对长生又极为不抱必要幻想。我暂时没看出先帝想要修道的想法。先帝本来就没修道啊。许二郎说完，皱眉道：因为某些原因。先帝是聪明人，知道自己的斤两。许七安笑了笑，没有解释，转而说道：先帝直到驾崩也没修过道，但他对修道确实有幻想，我猜可能是先帝影响了元景帝。你继续去看起居录，尽早记下来吧。第二天，暴雨哗啦啦地下着，风卷起雨沫，带着几分凉意。雨水顺着屋檐流淌，形成一道倒水珠帘。夏季渐渐走到尾声，田里的青苗也有了泛黄的迹象。今天休沐，许二郎站在屋檐下，颇为感慨地说道：看来文会是去不成了呀。许七安走出房间，与他并肩看雨，笑道：我也这么觉得，所以二郎借你官牌用一用。兄弟俩的对面是东厢房，许灵英站在屋檐下，挥舞着一根树枝，不停地切割屋檐下的水珠帘，乐此不疲。他的小鞋、裤脚都被雨水打湿了。这个点，丽娜还在呼呼大睡，李妙珍在房间里打坐修行，许二叔披着蓑衣带着斗笠，悲催的当值去了。许七安今天也有事，他要去灵宝关做2件事：一，试探骆玉衡对他的真实态度；二，
问一问上一代人宗到手的事。大雨滂沱，魏渊的马车行驶在雨幕中，雨点不断在马车顶棚爆开，噼啪作响。大青衣打开车窗，默默地看着雨，模糊了世界。某一刻，雨水仿佛凝固了一下，宛如错觉。雨水能冲刷尘埃，却洗不尽人心啊！感慨声在马车里响起，声音带着沧桑。魏渊依旧看着雨幕，淡淡道：“青云山的雨景，难不成还没我这里的好看？”无声无息出现的院长赵守脸色严肃。山海关战役后，大凤本该蒸蒸日上，但因为赵守几次想开口，却发现自己记不起来。因为期间出了变故，经查至年的年尾，吉渊里的那尊雕塑裂开了，东北的那一尊同样如此。到头来，你只为大凤，为人族争取了20年时间而已。这些年我一直在想，如果监正当初不袖手旁观，结局就不一样了。魏渊依旧没有表情，语气平淡。谋事在人，成事在天，这世上任何事，不会依着你赵守的意思走，也不会依着我的意思。监正与你我，本就不是一路人。赵守点了点头，说道：“古神是上古神魔，却也是无根浮萍。但巫神不同，他主宰着东北，统治数百万生灵。人族的气运，他至少占1/3。他若解开封印，九州无人能挡，除非如圣复活。”魏渊叹口气：“我来挡，去年我就开始布局了。”赵守盯着他问道：“你若失败了呢？”魏渊笑了：“你可曾见我输过？”马车缓缓停靠在宫门外，南宫倩柔松开马缰，推开车门，道：“义父，到了。”他审视了车厢一眼，除了魏渊，并没有其他人。但他驾车时，武者的本能直觉捕捉了一丝异常，转瞬即逝。南宫倩柔撑开一把大伞，引着魏渊下车，雨点噼里啪啦敲打在油纸伞上。魏渊接过伞，淡淡道：“在这里等我。”他撑着伞，独自进宫，青衣在风雨中摆动，仿佛独自一人面对世间的狂风暴雨。为了掩盖自己的身份，许七安没有骑成小母马，毕竟像小母马这样神骏的马中美人，很容易被人认出来。大雨倾盆，他乘坐着徐府的马车，车轮滚滚驶向皇城。马车在皇城门外遭到阻拦，守城的士卒见到车身写着的许字，不敢大意，上前查看。放眼京城，能进皇城的许家只有一个，而这个许家里，某人刀斩国公，得罪了皇室、宗室和勋贵集团，是绝对不能放他进皇城的。许七安掀开帘子，把官牌递过去。士卒检查一番后，仍然没有放行，通知了羽林卫百户。羽林卫百户冒着大雨匆匆赶来，接过官牌端详了几眼，而后看向端坐车厢内的俊美年轻人，在他脸上审视了片刻，道：“许大人今日休沐。”许七安没有穿二郎的官袍，一身便服出行。许新年是翰林院庶吉士，翰林院衙门在皇城内，他有资格出入皇城，但因为今日休沐，所以羽林卫百户才会有次疑问。皇城守卫对我们家警惕性很高啊，我敢肯定，如果是我本人，恐怕就算有怀庆或林安带着，也进不去皇宫了。这是午门骂街和掳走2个国公事件的后遗症。他捏着许二郎的声线，平静道：“本官去拜访首府大人。”拜访首府大人。羽林卫百户又审视了他几眼，终于点头，让许大人进去。马车穿过城门的门洞，驶入皇城，朝着王首府的府邸方向行驶。城墙上的羽林卫牧送马车远去，方向没错。行了1刻钟，许七安道：“往左。”车夫一言，改变方向，马车驶离了原本的路程。在许七安的指挥下，从未来过皇城的车夫凭借优秀的车技，把许大郎成功送到灵宝关前。许七安撑着伞下车，经过守门的小道士通传后，不出意外，顺利进入灵宝关。他没忘记让马车从侧门进入灵宝关，而不是显眼的停在关门口。如果袁景帝那个老家伙正好过来修道，看到马车，情况就不妙了。穿过一座座供奉仁宗祖师的殿宇小院，来到灵宝关深处，在那座僻静的小院里，进室内见到了国色天香的女子国师。她表情淡然，气质冷清中透着不染凡尘的素雅，宛如天上的仙子。怀庆也是清冷高傲的美人，但怀庆的气质偏向金贵高傲，而骆玉衡的清冷搭配她的穿着，还有眉间的艳红朱砂，凸显出的是神圣和仙气。此时此刻，在见国师的倾城容颜，许七安心态略有变化，想到的是，她是我在床上也舍不得亵渎的女人。下一个念头是，还好国师不懂佛门，他心通，否则我可能原地去世。骆玉衡盘坐在桌边，早有2杯热茶摆在桌上。许七安默契入座，捧着茶喝了一口，眼睛霎时间绽放金光。好茶，入口微微苦涩，饶舌3秒，立刻回甘，咽入腹中后，余味残留唇齿，经久不散。可惜。骆玉衡摇头轻叹。可惜什么？许七安下意识地问道。这茶是本座一个朋友栽种，1年只产1斤，分到我这里不过3-4两。可惜的是，他失踪许久，下落不明。
骆玉衡道：“小姨，我怎么感觉你话里有话？这茶是王妃种的，我又发现了王妃的一个妙处，以后把她关在小黑屋里，不种出茶就不给饭吃。”许七安面不改色的感慨：“那确实可惜了。”骆玉衡轻飘飘的看他一眼，声音柔和但不含情绪的开口：“有何事？在下想问一问关于上一任人宗道手和先帝的事。”许七安道：“我父亲和先帝的事。”骆玉衡有些诧异的反问了一句：“我查过先帝的起居录，先帝虽未曾修道，但亦对长生之法颇感兴趣。我想知道他有没有修道。”许七安直言了当的开口。骆玉衡沉吟片刻道：“我父亲死于天劫，这和我的问题有什么关系吗？他原本不用死，只是监正不允许仁宗搬入皇城，这才导致我父亲业火缠身，在天劫之下身死道消。”骆玉衡淡淡道：“因此先帝并未修道。”先帝并未修道。许七安皱了皱眉：“你查远景查得如何？”骆玉衡妙目凝视。许七安有过几秒的犹豫，牙一咬心一横，沉声问道：“国师，你知道的气运者不可长生吗？”骆玉衡看着他，直到这一刻，许七安才感觉国师真正的在看他，正眼看他。正确的说法是气运加深者不可长生。他纠正道。骆玉衡果然知道此事，那他就不奇怪元景帝为何痴心妄想的修道。许七安表达了这个疑惑，总有人抱有不切实际的幻想，世上修行者不计其数，大部分人都幻想过成为一品高手，乃至超越品级。骆玉衡淡淡道：“元景或许自以为看到了希望，或许有什么隐情。对我而言，不管他打什么算盘，与我又有什么干系？我修我的道，他修他长生。他知道元景帝或许有秘密，但没有深究。他借大凤气运修行，与元景帝是合作关系，深究合作伙伴的秘密，只会让双方关系陷入僵局，甚至反目。”许七安咀嚼出了国师话中之意。沉吟片刻，许七安不再纠结这个话题，转而说道：“符剑在建州时使用了，我今后如何联络国师？潜台词，快再送我一枚符剑。”符剑蕴含骆玉衡一剑之威，制作起来相当困难，不是说赠人就赠人。正因为这样，许七安才问他要，这是一个试探。骆玉衡闻言蹙眉道：“符剑炼制极其困难，非一朝一夕能成。”顿了顿，他一副淡然的语气说道：“我恰好还有一枚，索性留着无用。”袖子一挥，一枚符剑安静地躺在桌上。真的给了。许七安心情复杂地看着符剑。御花园，阁楼，眺望台。元景帝负手而立，俯瞰暴雨中的御花园，笑道：“朕宫里花虽然争奇斗艳，美不胜收，奈何过于娇嫩，经不起风雨摧残。”雨幕中，一簇簇鲜艳的花朵弯折了身躯，花瓣随着雨水漂浮。身后，魏渊捧着茶，小口浅啜，淡淡道：“花本就是取悦主人的，越是柔软，主人越是喜欢。陛下既喜欢他们柔弱，却又嘲笑他们不堪摧残，委实是没有道理啊。”背对着魏渊的元景帝，眸中锐利光芒一闪，笑呵呵道：“对朕来说，只要呵护最美的那朵花就行了。魏卿，你觉得呢？”魏渊皮笑肉不笑地扯了扯嘴角。元景帝继续看雨，叹息道：“楚州动荡后，怀王战死，吉利之谷陨落，煮酒同样遭受重创，北境虚弱。巫神教这次来势汹汹，若是北方妖满领地沦陷，大凤从北到东所有边境都将被巫神教包围。魏卿，你是兵法大家，你有什么看法？”魏渊没有犹豫，回答道：“朝廷自然是要派兵支援东北的，但该要的利益不能少。北方蛮族常年滋扰边关，这回轮到大凤在他们身上割肉吸血了。”元景帝露出笑容：“翰林院要修兵书，朕看了，修来修去毫无新意。蛮族使团入京后，只怕的笑话我大凤。卫青是百年罕见的帅才，不妨去翰林院指教一二。兵书是向妖蛮使团展示国力的一部分，兵书越多，说明大凤的兵法大家越多，其重要性仅次于火炮演习。大凤如今用的兵法，仍是云路书院读书人以前留下的，再就是当代兵法大儒张慎所著的兵法六书。反倒是魏渊这位公认的绝世帅才，未曾留下一字半句。”魏渊摇头。元景帝丝毫不生气，道：“国子监今日原本想在卢湖举办文会，一场大雨阻碍了文会，朕打算等使团入京后，再让国子监举办文会。届时卫青可以去坐坐。”魏渊这才点头。接下来的2天里，北方战事以及使蛮族在朝廷的推动下，开始在京城流传。先是在士大夫阶层传播，之后是商贾和市井。一时间，官场、士林、学院、茶楼、酒楼、勾栏、教坊司掀起了热议，宛如狂潮的热议。市井百姓们对于妖蛮使团怀着恨意，对大凤打算出兵援助妖蛮的意向持反对态度。平民的爱恨直来直往，不会去管大局观，他们只知道北方妖蛮是大凤的死敌，
自建国600年来，大战小战不断。远的不说，就最近的楚州屠城案前后数月，北方妖蛮就不停地滋扰边境，烧杀劫掠。而贵族阶层眼界更高，更理智客观，主战思想和观望思想激烈碰撞，不像市井百姓几乎是一边倒的反对。其实不仅是京城，朝廷决定出兵时，便已发底报给各州，不需要太久，当地官府就会推动主战思想，广而告之。在这样全民热议的环境里，一支来自北方的使团队伍乘坐官船，顺着运河来到了京城码头。这支妖蛮组成的使团由蛮族12部里的精锐以及妖族6部里的高手组成，而领队的2位却是年轻人，其中一位青年白发，俊秀的容貌在蛮族里属于异类，他脸上总是带着笑，眼睛始终是眯着的。裴满西楼，蛮族12部中白首部首领的长子，白首部以智慧著称，算是蛮族里的异类，而这位裴满西楼是异类中的异类。他对中原文化研读颇深，蛮族劫掠楚州边境时抢的都是女人和粮食，唯独他不要粮食，不要美人，只抢书。4书5经、文人传记，乃至一些没有营养的趣味话本，来者不拒，视书如命。另一位则是妖族胡部的公主黄仙儿，她穿着北方风格的皮质衣裙，裙摆只到膝盖，露着2条纤细笔直的小腿，衣服只遮住重要位置，露出小麦色的肌肤，浑圆的香肩，线条紧绷的小腹，透着野性的美感。而她的脸蛋娇媚，一颦一笑透着勾人的魅力，与性感野性的身躯恰恰相反，杂糅出动人心魄的美。妖族胡部的女子最是妩媚多姿，2人站在甲板上，望着等待在码头的大凤官兵。黄仙儿娇笑道：“书呆子，这趟要是空手而归，搬不来救兵，我们可就惨了。”裴满西楼迎着江风，语气平静：“援兵能不能请来，只取决于我们付出多少。”他遥望着京城，眯着眼笑道：“京城有云路书院，儒家圣人大弟子所创的书院。200年前，儒家最辉煌的时候，四海沉浮，别说我们神族，便是西域佛国，也得忍受儒家的出尔反尔，将传承从中原挪回西域。京城有国子监，虽不修儒家体系，但正因如此，读书人有更多时间和精力开拓学问，天文地理、士农工商等等，涉猎颇多。如果能把国子监的藏书阁搬回北方，我这辈子都不用南下京城有魏渊，誉为大奉开国600年来屈指可数的兵道大家。元景6年，镇守北方的独孤将军逝世，我神族10几万骑兵南下劫掠，他只用了3个月，就杀得10几万骑兵丢盔弃甲。20年前山海关战役，如果没有他，整个九州的历史都将改写。京城有监正，俯瞰中原500年，心思宛如天机，神鬼莫测。京城有诗魁，号称200年来诗坛第一人，便是200年以前的大凤，也难找出第2个。京城向往已久。裴满西楼吐出一口气，笑道：“京城人杰无数，我满肚子学问，终于有了敌手。”书呆子黄仙儿撇撇嘴，媚眼如丝的笑道：“舌战群儒是你的事，我胡部的女子只负责在床上打赢大凤的男人。”使团里有胡部美女50人，个个姿色出众，身段婀娜，其中有3名内媚女子是天生的顶炉。素闻远景帝修道，渴求长生，虽不近女色多年，但想来是不会拒绝顶炉送上门的。这时黄仙儿妙目一转，诧异道：“咦，好俊的人族小子！”一位身穿青色官袍的年轻人站在码头上，他皮肤白皙，双眸灿灿，唇红齿白，是极罕见的美男子。裴满西楼眯了眯眼，不见情绪地说道：“青袍西赤，7品小官。”随着官船靠岸，妖蛮使团下船，那位俊美年轻人迎了上来，朗声道：“本官许新年，奉旨迎接诸位使者。”裴满西楼做了一个正规的揖礼，眯着眼微笑：“许大人在哪个衙门任职？”许新年礼貌回应：“翰林院。大奉朝廷派一个7品小官来接待我们。”冷笑声传来，裴满西楼身后一位气质阴柔、双眼竖瞳的少年不满道：“你是何人？”许新年反问道。气质阴柔的竖瞳少年下巴一扬，正要说话，便听许新年道：“哦，忘了，你不是人。”竖瞳少年被他冷淡嘲讽的语气激怒了，冷哼道：“小爷身复原古神魔血脉，岂事儿等凡人能比？那你怎么还不上天，留在凡间作甚？”许新年诧异道：“你……”竖瞳少年脸色憋得通红，恶狠狠瞪着他。在北方有人敢这么和他说话，现在已经是腹中美食了。玄阴不得无礼。裴满西楼眯着眼，面带微笑。玄阴是大妖煮酒的血脉，目中无人惯了。许大人骂得好，他确实欠缺教训。被裴满西楼扫了眼，竖瞳少年噤若寒蝉。这位许大人虽然官职不高，却是清贵中的清贵，翰林院是拔尖读书人才能进的，岂是你一个孽畜可以比拟？裴满西楼奉上溢美之词，道：“在下裴满西楼。我没骂他，我要骂他的话，
你们得等明儿才能进京。许新年颔首示意。黄仙儿狡黠一笑，转动眸子看着许新年。白手部裴满氏的第一个字与中原人族的裴姓相同，绝大部分中原人都会错把裴满氏当作裴氏，他期待看到这个年轻的大凤官员混淆姓氏，因此出糗，他好借机展现温柔一面，配合魅惑，撩拨这位年轻官员的心。许新年颔首，裴满使者，本官带你们去驿站歇息。黄仙儿顿时有些失望，这个年轻的大凤官员有几分真才实学，这让他后续的引诱无法施展。裴满西楼从未想过靠这种小聪明让翰林院的亲贵出糗，乘上马匹，带着使团队伍，在大凤200名官兵的保护下离开码头，穿过几条小街，终于来到城中主干道。眼前的一幕让妖蛮使团众人目瞪口呆。街道宽敞到难以想象，可以容纳50名骑兵并排飞驰，两侧房屋鳞次栉比，排列到视线尽头，商铺的牌坊在风中猎猎招展。如此繁华似锦的画面是他们这辈子首次看见。黄仙儿柔媚的眼波一下迷离，终于知道为什么祖辈如此渴望南下中原，渴望夺取这片土地。但随后黄仙儿意识到不对劲，因为主干道两侧站满了人类百姓，他们手里挎着篮子，篮子里放着菜叶子、臭鸡蛋，甚至石头。他们脸上是愤怒的表情，眼里燃烧着仇恨。打死妖蛮！有人怒吼一声，朝妖蛮使团丢出臭鸡蛋，就像点燃了火药的导火索，瞬间炸锅。打死妖蛮！滚出京城！菜叶子、臭鸡蛋、石头、臭饭团等等，一股脑儿的砸向妖蛮使团，赃物漫天乱飞。妖蛮性格冲动暴虐，最受不了挑衅，当即龇牙咧嘴，露出怒容。许大人，大凤的百姓非常热情啊！裴满西楼鼓荡气机，把两侧砸来的秽物挡开，笑眯眯地说道。许新年淡淡道：是啊，生怕你们吃不饱。裴满西楼噎了一下，一时竟不知如何回应。妖蛮劫掠边关是常态，为的不就是一口吃的吗？黄仙儿连连皱眉，有些恼怒。虽然可以用气机挡开人族百姓丢来的秽物，但这样的对待足以让泥人生出怒火。这时他听裴满西楼问道：这些百姓似乎对许大人特别关照。黄仙儿这才发现，周遭的百姓丢菜叶子、臭鸡蛋时刻意避开了这位年轻官员，但随行的大凤氏族却没有相同的待遇。有了这个发现后，黄仙儿眯着眼观察了一阵，看出了更多细节。百姓们何止是关照，甚至扔的时候会特别注意，很慎重地避开他。人族百姓似乎很爱戴他，唯恐砸到他。黄仙儿诧异地审视着许新年，对他产生了极大的好奇。仅凭庶吉士的身份，绝不可能让人族百姓如此相待，他或许有另一层身份，而且是人族百姓识得的身份。裴满西楼眯着眼，心里猜测。许新年呵呵一声，他们不是关照我，他们关照的是马匹上挂着的牌子。牌子？黄仙儿一愣，他和裴满西楼才发现马脖子上真的挂着一个木牌子，先前没有注意到许新年附身，把牌子摘下来展示给两人看。牌子上写着5个字：许银罗之地。许银罗之地。黄仙儿声音软如宛如撒娇，嗲声嗲气的道：这是何意啊？裴满西楼的眯眯眼微微睁开些许，终于恍然大悟。难怪，原来许大人是大凤银罗许七安的弟弟。白手部有一间密室，专门存放机密卷宗。这间密室的背后是白手部的庞大情报网，而这个情报网的头目正是被蛮族誉为书呆子的裴满西楼。他曾亲自书写那位大凤的传奇银罗，崛起于金察之年的年尾，至今1年不到，从一个平平无奇的长乐县快手一跃而成大凤最闪耀的星星。他的天赋可怕至极，但最让人忌惮的绝不是他的战力，而是他那堪称一呼百应的声望。楚州屠城案后，他的声望达到了巅峰，一个让人窥探的巅峰。这份声望有多大？裴满西楼当时的评价是京城100万之民无不爱戴。而现在目睹了一块木牌的威力后，他决定回蛮族后再添一笔。福吉家人。黄仙儿显然也想起了那位传奇银罗，一脸惊讶。在我们神族里，只有首领才有这样的威望。黄仙儿对这趟京城之行愈发期待。蛮族拥有神魔血脉，一直自称神族。在京城百姓夹道欢迎中，许新年带领妖蛮使团进入驿站，安顿好使团后，被元景帝打发来做苦差事的许新年，在裴满西楼的强行挽留下，待了半个时辰，这才匆匆告退。他也没回衙门报道，旷班半天，悠哉哉地回家去。兄长已是罕见的人杰，没想到这个弟弟牙尖嘴利，才华也不错。裴满西楼送走许新年后，坐在院子里喝茶。半个时辰里，他说的每一个典故，对方都能接上，谈历史谈经义。那许新年妙语连珠，聊到大凤和北方神族的旧怨时，他还会口吐芬芳，话中带刺，冷嘲热讽。黄仙儿坐在石凳上，故意摆了一个撩人的坐姿，把周围的异族勾得魂不守舍。闻言娇哼道：一个不解风情的臭书生而已。他途中不断暗示，不断勾引，
谁知那臭书生视而不见，真是抛媚眼给瞎子看了。黄仙儿吃着石桌上的干果和肉脯，问道：明日进宫去见人族皇帝，你有什么打算？若是没把握在短期内搬回救兵，记得早点通知我。裴满西楼打发走院子里的一族，含笑道：你待如何应对？黄仙儿打着哈欠，姿态慵懒妩媚。那我就不回北方了，在京城挑个当大官的，做人家小妾，不比回北方受罚更好吗？也不怕族人报复对吧？京城有监政府看，咱们神族没人敢来。裴满西楼笑了笑，说道：要让大凤出兵相助我神族，割让利益在所难免，我等前来的意义无非就是讨价还价4个字。神族有求于大凤，失了先机，要想让彼此对等，咱们就得先打击他们的锐气，傲气他们敬你3分，才能在谈判桌上的退让3分。当然还得需要你们胡部在谈判桌之外处理。9才3读中，色字当头。树童少年玄英找到插话的机会，冷哼道：人族卑微如蝼蚁，上古时代是我们神魔先祖圈养的生血石，即使神魔时代结束的而今，人族平民依旧是食物。他知道使团这次来大凤是求援，但他依旧看不起个体弱小的人族。裴满西楼看了他一眼，眯着眼睛笑起来：这些话私底下说说便是，你若敢在外头口无遮拦，我剥了你的皮。玄英撇嘴：我知道，我不是等一族走了才说吗？裴满西楼从本次携带的贡品里取出一只小箱子，他小心翼翼郑重其事地打开箱子，里面摆着一本书籍。这些书都有共同的名字：北斋大典。北斋是我的书屋，我自幼好读书，不求甚解，只会死记硬背。后来随族人南下劫掠人族读书人，前3年听他们讲学，中3年与他们论道，后3年北境能劫掠到的读书人，学问再无人能及我。那年我18岁，为南下求学，不惜把头发染黑。20岁那年，我突然萌生了著书的念头，在中原求学10年，把自身所学编着成书，修修改改。那时候还没想给书起什么名字，直到我返回部落，回到北斋书屋，突然就明白它该叫什么了。而后6年里，我呕心沥血，北斋大典终于问世。此书卷帙浩繁，共308卷，囊括了士农工商史天文地理。大凤不是说我妖蛮无史吗？其实是有的，因为他们还没看到北斋大典。大凤的史官若是看到这本书，必定欣喜若狂。当然，我这一生最得意的还是兵书。大凤的兵书我几乎都看过，前人之作不谈，当时真正拿得出手的兵书是云麓书院大儒张慎所著的兵法6书。所说不错，但过于注重修行者在战争中的作用，忽略了寻常士族在战争中的重要性。倘若把修行者剔除出去，只剩普通士族，那他的兵法6书就是狗屁不通。黄仙儿听得昏昏欲睡，听到兵法终于来了点兴趣，问道：凡人在战斗中能发挥的作用本就微小，注重修行者的作用有何错？裴满西楼摇头：你知道魏渊为何能打赢山海关战役吗？他一代军神的威名是如何来的？只有魏渊能把普通士族用出神来之笔，他是真正的领军之人。剔除掉修行者，只用普通士族的话，给魏渊50万大军，他能横扫9州。我研究过当年内战，各方兵力投入超过100万，普通士族的数量积累到了相当可怕的程度。当这股力量被完美的掌控调度时，他将所向披靡，很厉害，但我听不懂。黄仙儿嫣然道：你说我去勾引魏渊如何？若能搞定他，咱们这次才算功德圆满，你不想活了？裴满西楼反问。黄仙儿咯咯娇笑，媚态横生。他当然只是随口一说，能被选为使团领袖之一，她是极聪慧的女妖。次日，妖蛮使团进宫面圣，穿过午门，过金水桥，在金銮殿中朝见皇帝。这一路上，黄仙儿丝毫没有面见一国之君的自觉，烟视媚行，勾搭着侍卫、大臣、途中的一切男人。进了金銮殿，两侧是滚滚诸宫，元景帝高居龙椅。黄仙儿这才稍稍收起媚态，依旧嗲声嗲气地拜见皇帝。而后是妖蛮两族向元景帝进贡，除了贡品之外，还有3名千娇百媚的狐族女子上品鼎炉。外族朝贡时，贡品里有美人是正常现象。等老太监唱诵结束，元景帝满意的开口说道：听闻北方战事如火如荼，朕亦是心忧得很。然秋收将近，百姓忙于秋收，抽调不出兵力北上。朕这翰林院修撰兵书，望能助汝等抵御外敌。先表达一下朝廷的难处，秋收将近，不宜轻启战事。再送上兵书，彰显大凤兵道强盛。多谢陛下，愿大凤和我神族永结同约，友谊千古。裴满西楼跪伏在地，恭恭敬敬。结束朝见，裴满西楼直至离开，也没有提过半句求援之事，倒是沉得住气。朝堂诸公有诧异，有冷笑，有戏谑。在他们看来，妖蛮是比武夫还要粗鄙的存在，
在朝堂上迫不及待地要求朝廷发兵援助才是正确打开方式。没想到这个裴满西楼竟是个沉得住气的，但就算如此，他终究还是要开口的，在朝堂上展现一下城府，并无太大意义。出了宫，树童少年玄英再也憋不住，急忙问道：裴满大兄，你不是说大凤兵法稀烂呢？不是要在他们最骄傲的领域击败他们，赢得尊重吗？为何刚才不说？黄仙儿咯咯笑道：你显摆给那些人看有什么意思？便是显摆到天上去，他们也会视而不见。该怎么吃你，还是怎么吃你？他扭头看向裴满西楼道：你打算先拿谁开刀？裴满西楼淡淡道：国子监。午后刚过，便有一则消息从国子监里传出，蛮族使团领袖裴满西楼拜访国子监，与大祭酒比斗学问，胜之。此人博学而精，无不如也。这是大祭酒的评价。他并未就此离开，堂而皇之的在国子监讲学，并将自身所著《北斋大典》留在了国子监。区一个蛮子竟然还著书！国子监学子起先愤怒难平，但随着《北斋大典》的口碑发酵，谩骂声渐渐平息，更多的是震惊与一个蛮子的学问。《北斋大典》卷帙浩繁，涉猎之广之精，令人惊叹，绝非一朝一夕能编撰出来。这种规模的书，通常只有朝廷才会编撰，无法想象它是由一位蛮族年轻人独立编撰。单凭此书，裴满西楼便能跻身当世大儒之列。最令人震撼的是，《北斋大典》其中几卷详细记录了妖蛮两族的历史、两族的由来、演变，尤其是近代800年历史之详尽，并不比大凤编写的史书差，给了国子监响亮的一巴掌，给了大凤读书人响亮的一巴掌。裴满西楼一时间名声大噪，难以相信粗鄙的蛮族有这样的读书种子。那裴满西楼是白手部的，白手部以聪慧著称，但像他这样的极少极少。我若能铸成此书，必定名垂青史。这蛮子太厉害了！惭愧，老夫像他这般年纪的时候还在求学，而今年事已高，再没精力著书。此人可恨，先是与大祭酒比斗学问，而后故做大方的留下《北斋大典》，这是打我们大凤读书人的脸。正因为对方蛮族身份有此学问，才凸显出大凤读书人的无能，因为绝大部分读书人都没能力做出他这样的壮举。要说年轻一代里有谁学问能与此人比肩，只有怀庆公主了。怀庆公主先后求学于国子监、云路书院，而此人蛮族出身，无师自通，孰高孰低一目了然。妖蛮使团进京备受瞩目，不仅是官场和士林瞩目，京城里的平民们同样关注这件大事。他们的话题原本是朝廷该不该出兵援助妖蛮，慢慢的，北方蛮子有大学问的消息通过酒楼、青楼等地方传了出来。胡说八道，粗鄙的蛮子哪来学问可言，让国子监大祭酒甘拜下风？哪个憨货编造的流言？对于这样的传闻，但凡听到的人没一个相信，嗤之以鼻。国子监在百姓眼里是官学，是盛产文曲星的地方，读书人的地位非常高。但正因如此，消息被证实后，市井之中怒骂声一片。京城百姓茶余饭后不再讨论是否出兵，而是共同抨击国子监，骂他们辱没国体，辱没大凤。尸位素餐，草包一群。许银罗一介武夫都能为大凤施魁，可见国子监的读书人有多差劲，一群酒囊饭袋。你这话听起来就像在鄙夷许银罗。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气不过国子监的废物。奇耻大辱，竟然在学问上输给蛮子，奇耻大辱啊！我大凤无人了。驿站，树童少年玄英从外头返回，肩上扛着一小箱的书，故意用力放下，制造动静，朝着院子里的裴满西楼和黄仙儿大声笑道：国子监一群无用书生，我只说替裴满大兄借书，他们拦都不敢拦。别看外头骂大兄骂得很，恰恰说明他们怕了您的学问。虽然他觉得读书无用，但能在读书领域杀一杀人族的锐气，实在太爽，太扬眉吐气了。换书而已，换书而已。裴满西楼如获至宝，挑拣着箱子里的书。那个什么大祭酒是最有学问的人，连他都不如大兄你，看来人族读书人不过如此。玄英大笑道：扬眉吐气，大祭酒学问深厚，但人族文道昌盛，他代表不了整个人族。皇宫里有位奇女子，学问才叫厉害。裴满西楼挑了一本四书注解，津津有味地读起来。距离国子监论道已经过去3天，使团里的妖蛮们既错愕又惊喜地发现，他们的领袖裴满西楼一跃成为当红人物，成为话题中心，给人族带来巨大震撼。黄仙儿捣鼓着铺子里买来的胭脂，随口问道：而今你名声已经够了，接下来便是谈判。这几天他也没闲着，给不少大凤官员塞了姿色极佳的狐女。还不够。裴满西楼头也不抬，边看书边说道：我听说后天皇城要举办文会，正好与北方战事有关。文会好啊，文会好扬名。仙儿，
你传话出去，就说我要在文会上向云麓书院大儒张慎讨教兵法，希望他能出席文会。云麓书院的大儒未必会搭理你。黄仙儿语气慵懒，战书下了，不来就凭白便宜了我，岂不更好？裴满西楼笑道，旋即想起了什么，道：对了，青云山我们上不去，去了会被镇压。去找那个许新年，我打听过了，他是云麓书院的学子。好！树童少年兴奋起来，他能感觉到裴满大兄在这些人族眼里变得强大起来。裴满大兄的计划顺利进行着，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是林中人还在研读、抄写《北斋大典》，沉浸在这部巨著的浩渺之中，冷不丁的又被裴满西楼向大儒张慎讨教兵法的壮举给震惊了。这蛮子什么意思？打完国子监的脸，又要接着打云麓书院的脸，这下子就热闹起来了。对于裴满西楼的做法，国子监读书人既恼怒又期待。云麓书院可不是好惹的，那蛮子不知天高地厚，向云麓书院的大儒张慎讨教兵法，自讨苦吃。他们只希望云麓书院的大儒暂时放下高傲，若是不屑一顾，拒绝蛮子的讨教，那就成了蛮子扬名的踏脚石。御书房小朝会，袁景帝坐在大案后，脸色冷峻地扫过下方众臣。众卿对于近来之事有何看法？他指的当然是裴满西楼一系列高调做法，以学问治国子监，抛出北斋大典，扬名如林，以及欲在文会上讨教大儒张慎。此人打算在京城扬名，无非是想树立名望，好为谈判增加筹码。哼，以为这样朝廷就会退让？痴心妄想！他就算真的赢了张慎，我们也不会退让半分。袁景帝皱了皱眉，他们越这么说，恰恰说明越来越忌惮那裴满西楼，把他当成了大人物，当成了大儒。心态一旦出了问题，就转变过来了，谈判时便会受到影响。和一位名不经传的小子谈判，换成和一位名震天下的大儒谈判，心态能一样？王首辅出列，沉声道：须遏制其势，最好能击溃他的气势，摧毁他缔造的声势。袁景帝冷哼一声，而今也只有期待张慎了。魏渊摇头失笑。怀庆府，身穿素雅宫裙的怀庆，手里握着国子监借阅的一卷《北斋大典》，孜孜不倦地读着。许七安和林安同坐一桌，一个眉头紧皱，一个柳眉轻蹙。表表趁着怀庆不注意，剥了一颗葡萄塞许七安嘴里，后者吐出子，问道：这破书真有那么神？怀庆微微颔首，头也不抬，说道：裴满西楼若是生在大凤，必成一代名儒，青史留名。许七安深吸一口气，此人能做出北斋大典，想必兵法之道也纯熟得很。敢挑战张慎，则说明他有相当大的把握。张慎的兵法六书广为流传，这裴满西楼知张慎，后者却不知他。平心而论，他并不想看到蛮族得利，大凤出兵势在必行，但不能这么便宜北方妖蛮。过去20年里，妖蛮频频劫掠边境，烧杀戒律，甚至吃人。楚州时，许七安亲眼见到逃难的百姓流离失所，风餐露宿，也见过因为战事连连，贫户们日子过得很苦。放眼大凤，楚州是最贫困的州之一，常年受刀兵之累，这一切全拜蛮族所赐。怀庆抿了抿粉嫩的唇，语气少见的透着凝重。张师早年曾经上过战场，随后因为仕途不顺辞官。他在兵法之道颇有见解，但那毕竟是几十年前的事了。这几十年里，他隐居书院，恐怕早已荒了兵道。许七安心里一沉，其实要说兵法的话，他上辈子唯一知道的兵法就是孙子兵法，不但知道，他还背过。当然，许七安自己是不会去背这种东西的，这属于老师交代的课外作者。这么多年过去，早就忘了七七八八。得益于炼神境后，元神产生蜕变，超脱凡人，他倒是能重新记起孙子兵法的内容。而且九州拥有超凡力量，在他看来，这个世界的兵法更趋于大开大合，武力蛮干。就比如4品高手在战场上可以横躺普通士卒组成的骑兵，不需要太讲究战术。而诞生于凡人世界的孙子兵法则偏向微操，更注重细节。后天文会，你随我一起参加。怀庆说道。如果张慎出席的话，二郎肯定要参加，我不好易容成他的模样。许七安皱眉，那便易容成旁人，充当我的侍卫。怀庆脑子活泛，给出建议。好。文会在皇城的卢湖举行，湖畔搭建凉棚，构架出足以容纳数百人活动的区域。夏末的阳光依旧毒辣，湖畔却凉风习习。原本文会是国子监举办，参与文会的大多是国子监的学子，但裴满西楼一通搅和，闹出这么大的声势，出席文会的人物历史就不同了。国子监学子依旧可以参加，不过是在外围，进不了凉棚里。文会在午时举行，因为这样朝堂诸公就可以利用1个时辰的休息时间，堂而皇之的参加。午时将近，
国子监学子们穿着如山如冠，被披坚执锐的禁军拦在外围。这是我们国子监办的文会，凭什么不让我们入场？主客关系怎能颠倒？不但有禁军控场，连司天监的术士也来了，防备有居心叵测之人混入文会。莫非陛下要参加文会？正说着，一辆辆马车驶来，在卢湖外的广场停靠。车内下来的是一位魏勋贵武将，他们和文会本该没有任何关系，都是冲着讨教兵法4个字来的。不但他们来了，还带了女眷和子嗣。快看，诸公来了！6部尚书、侍郎、殿阁大学士。我猜到会有大人物过来，没想到来这么多。一场文会何至于此啊？兄台，这你就不懂了。一场文会自然不可能，但这场文会的背后，归根结底还是谈判的事。两国之间无小事，诸公是来造势施压的。区蛮子赶来京城论道，不知天高地厚。待会儿看张慎大儒如何教训他。武将之后是3品以上的朝堂诸公，如刑部尚书、兵部尚书以及殿阁大学士们。其中部分朝堂大佬也带了家中女眷，比如颇有闻名的王思慕，她穿着浅粉色仕女服，妆容精致，端庄秀美。翰林院的清贵也来了，有趣，这群书生自诩学问无双，待会肯定对那裴满西楼群起而攻之。国子监的学子眼睛一亮，一群穿着青袍的年轻官员趾高气昂地进入会场。翰林院是学霸云集之地，这群清贵虽然手里无权，年纪又轻，但他们绝对是大奉最有学问的群体之一。他们正直韶华，记忆力、悟性、思维敏锐程度都是人生最巅峰的时刻。有了他们入场，国子监的学子信心倍增。翰林院清贵们入座后低声交谈。北斋大典我看了，水平是有的，然杂而不精。对我等来说确实不精，但对天下学子而言却是深奥的很啊。此人确实厉害，单一的领域我等都能胜他，论所学之广博，我等自愧不如啊。对了，若论兵法的话，我们翰林院里无人能超越辞旧了吧？刹那间，一道目光望向俊美如画的年轻人。许新年坐在案后，清晰地察觉到不止翰林院同僚，不远处的勋贵、诸公也闻声望来。那是自然，我主修的就是兵法。他刚想颔首，便听勋贵中响起嗤笑声。裴满西楼讨教的是张慎大儒，老师总不至于比学生差吧？许新年有些恼怒，朗声道：“圣人曰，学无长幼，达者为先。谁说学生一定不如老师的？”勋贵、武将们哄笑起来，知道他是许七安的堂弟，有几个笑得特别恣意，把嘲笑写在了脸上。这个许新年学问是有的，但除了一张嘴能骂出花，其他领域在翰林院里并不算多出彩。他竟说学生能胜老师，可笑至极。骂人！勋贵武将们反应过来，笑声猛地一滞。许新年喝了口茶，矜持地起身。许七安穿着轻甲，腰挎制式佩刀，跟随着怀庆和林安的马车来到场地。豪华马车缓缓停靠在路边，穿着素雅宫装和火红长裙的怀庆表表同时下车，然后他们齐齐抬手遮了一下猛烈的阳光。公主怕日手遮阴，某个侍卫脑海里跃出这句话，紧接着便看见宦官举着华盖为2位公主遮挡阳光。表表回过头来，在人群里寻了一遍，水汪汪的桃花眼有着困惑，他不知道狗奴才已融成了谁的模样。伪装的还挺好吗？表表心里有些失望，因为他在话本里常见到相互喜欢的人就会心有灵犀这样的描述。2位公主刚入场，便看见许新年站在岸边，感慨陈词，口吐芬芳，指着一干勋贵怒骂。勋贵武将们大怒，你一句我一句的围攻许新年，后者巍然不惧，引经典句，言辞犀利。不少武将已经开始撩袖子了。诸公喝着茶，悠哉悠哉的看戏。怀庆皱了皱眉，轻斥道：“放肆！”他盛怒时的模样充满了威严，竟然极有威慑力。不但许新年停止了谩骂，就算气得嗷嗷叫的上头武将们也偃旗息鼓了。诸公和勋贵们纷纷起身，躬身行礼，见过2位公主。怀庆冷哼一声，带着表表以及2名侍卫入座。许新年抿了口茶，润润嗓子，随后看向左上方席位的王思慕，恰好对方也看过来。昨日王思慕特意寻他，希望他能在文会上展露一下才学，博个好名声，增添声望。王大小姐没指望许二郎能在文会上大杀四方，震惊四座，因为有张慎出场，张先生是许二郎的老师，有他出场便足够了。许二郎朝他笑了笑，正如昨日听完后云淡风轻地笑了笑。这时外围传来学子、侍卫们恭敬的喊声：“见过太子殿下，见过3皇子、4皇子。”凉棚里众人侧头看去，只见太子扶着一位白发苍苍、拄着拐杖的老人，沿着禁军包围出的通道走向凉棚。太傅！怀庆惊喜地脱口而出，而表表下意识地缩了缩脑袋。他从小被这个臭老头打手掌心，打了好些年。太傅不是针对林安，
太傅针对的是学渣。太子搀扶着太傅进了凉棚，诸公纷纷起身恭敬行礼。论辈分，在座的诸位都是太傅的晚辈。许新年随同僚们齐声行礼，审视着被太子搀扶的老人，头发虽白，却依旧茂密，真是让人羡慕的发量。脸庞沟壑纵横，皮肤松弛感严重，眸子也略显浑浊，但这个老人的气质很独特。他记得院长赵守说过，太傅是当代唯一养出浩然正气的读书人。本朝三公都是一品，但没有实权。太傅原本有望执掌内阁，只是当年父皇修道不理朝政，太傅欲持竹条痛殴父皇，被拦下。之后再无缘仕途，便在宫中专心治学。没想到连太傅都来了。许新年心道。太傅冷哼一声，看向国子监大祭酒，淡淡道：老夫隐居多年，才发现国子监是一代不如一代了。大祭酒面红耳赤。同样出身国子监的朱公义有些尴尬，朝廷的脸面就是他们的脸面。一个蛮族年轻人在京城大放异彩，若是武道也就罢了，蛮子本就是粗鄙的武夫，偏偏是以学问扬名。要知道，人族最大的骄傲就是文化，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儒家是中原人族的体系，是独有的文化瑰宝，是无数人骄傲的所在。见气氛有些僵凝，怀庆起身把太子从太傅身边挤开，搀着他入座，声音清冷：太傅裴满西楼才勤经验，只论四书五经，大祭酒并不弱他。所学广博且能经身之人太罕见了。不过你放心，有张慎出面，想来一切都是稳妥的。太傅拍了拍怀庆的手背，有了几分笑容。殿下若是男儿身，岂有那蛮子在京城耀武扬威的机会？老夫这次来凑着热闹，就是不信邪。我大奉是林元杰辈出，后起之秀无数，真无人能压他一个学了些圣人皮毛的蛮子。这时轻笑声从凉棚外传来，带着几分悠闲，反驳道：圣人曰有教无类。太傅左一句蛮子，右一句蛮子，可有把圣人的教诲记在心里？凉棚外，满头白发的裴满西楼带着妩媚多姿的黄仙儿，以及气质阴冷的树童少年，大大方方地进入凉棚。他们明明是外族是客，却摆出一副闲庭信步的轻松姿态，仿佛自身才是文会的主人。对于诸公勋贵武将们的阵场，毫不在意，毫不露怯。国子监学子翰林院亲贵，在场诸公勋贵武将沉默地凝视着裴满西楼这位才情经验学问深厚的蛮族。没有人回应，但却悄然挺直腰背，平稳情绪，如临大敌。在下摆手部，裴满是长子，裴满西楼见过诸位。裴满西楼用自己的学问塑造了一位精彩绝艳的读书人形象，他的目的已经达到了。这次文会，他打算把名声再次推向高峰，为后续的谈判做铺垫。徐府，楚元稹坐在庭院里，石桌边，手里捏着酒杯，他的身边坐着丽娜、李妙珍、许灵英。为什么他能进皇城？他去做甚？不怕元景帝斩他狗头吗？楚元稹酸溜溜道。他很眼馋文会，身为读书人出身的剑客，还是曾经的状元，这种巅峰对决的文会对楚元稹有致命诱惑。但他不能进皇城了，更不能众目睽睽之下参加文会，这一切都是因为许七安。当初要不是为了帮他，哪会这么凄惨？于是过来找他喝酒，抱怨几句。没想到这个始作俑者自己却进去了。楚元稹心里酸得像掐了柠檬。我也想去。许灵英脆声声道。文会就是一群读书人讨论无聊的东西，你不会想去的。这种地方和我们师徒没关系，不如在家吃糕点，喝甜酒酿。丽娜借机教育徒儿，她还是很有逼数的，并希望徒儿也能渐渐有逼数起来。师傅，文会有很多好吃的，上次大锅跟和尚打架，我跟着一个伯伯吃了好多好吃的。许灵英给出致命一击。对哦，我怎么没有想到文会有美酒佳肴？丽娜眼冒金光，角度很刁钻啊。楚元稹摸了摸许灵英的头，觉得这个憨丫头蛮可爱的，然后想起了那日在云麓书院的噩梦教程，他默默收回手。李妙珍说道：那蛮子近日嚣张得很，我看着不舒坦，忍不住想一剑刺了他。看谁不爽就刺谁，你真的是天宗的圣女吗？楚元稹觉得天地会里槽点最多的就是李妙珍。1号身份不明，3号许慈就正人君子，6号恒远慈悲为怀，5号丽娜虽然不聪明爱吃，但自身没有什么让人想一吐为快的缺陷。7号8号失踪多年，9号金莲道长性情温和，是个让人尊敬的长辈，修功德，品性值得肯定，也没什么不良嗜好。只有李妙珍最让人无奈，她是天宗圣女，本该性情寡淡，冷冷清清，结果下山历练2年，硬是把自己历练成急公好义、铲奸除恶的飞燕女侠。国子监读书人如此不堪，还得靠云麓书院的读书人来摆平她。李妙珍道。楚元稹笑着点头。张慎所著兵法6书精妙绝伦，有他出面，那蛮子嚣张不了多久。不过
此人能助出北斋大典，足以开宗立派，成为一代名儒。李妙贞皱了皱眉，他听出楚元稹并不看好张慎，道：这蛮子这么厉害？楚元稹点头，若是比诗词，应该还是许宁燕更厉害吧？李妙贞谨慎问道。楚元稹嗤笑一声。李妙贞皱眉道：也悬。楚元稹摇头失笑，不，许宁燕的诗才旷古绝今，但文会不是诗会。再说许宁燕也出不了场。市井之中，虽然平头百姓进不去皇城，但他们对文会的讨论度极高，对结果更是期待无比。连辛苦劳作的贩夫走卒，坐在小摊边吃一碗面食时，也能听见邻桌食客在讨论文会，指点江山，激昂文字。这让我想起了去年的斗法，那是何等的轰动。最后咱们许银罗挺身而出，力挽狂澜。一个穿着蓝色褂子的货郎呲溜一口面食，大声说道：文会可不是斗法，可惜许银罗不是读书人，帮不上忙。同伴惋惜的回应。面摊老板揭开热锅，一边下面条一边搭茶，愤愤不平地说道：国子监读书人可真是废物，竟然输给一个蛮子，我都替他们脸红。其他桌的食客忍不住说道：许银罗要是读书人就好了。在百姓眼里，许银罗是无所不能的英雄，大奉的传奇人物，真正有良心的大人物，所以对他有着盲目的崇拜，认为许银罗无所不能。但理智告诉他们，许银罗不是读书人，学问肯定不如那蛮子，因此只能感慨一声：如果许银罗是读书人就好了。面摊老板捧着面递给客人，笑道：不过这蛮子竟敢挑战云麓书院的大儒，简直是不知天高地厚。众食客笑了起来。皇宫，请宫内。元景帝慵懒地坐在榻上，翻阅道经，脚步声传来，老太监小碎步返回，低声道：文会那边传来消息，裴满西楼和翰林院大人们论了经义、策论、民生、农耕、史，不落下风。不落下风，就已经是我大奉脸面无光了。元景帝没什么表情地说道。老太监看皇帝露出这个表情，便知他心里不悦。归根结底，裴满西楼如此逞威风，丢脸最大的还是一国之君。可有论诗词？元景帝突然说道。老太监摇头，他倒是有自知之明。元景帝嗤笑一声，笑声刚起，又忽然板着脸冷哼一下，顿了顿，元景帝道：张慎还没来。老太监低头：张先生未来。元景帝缓缓点头不急，文会还没进正题呢。云麓书院的读书人虽然讨厌，学问上道也从未让人失望。他神态颇为轻松。文会正题是什么？是战争，是发生在北方的战争。国子监代表里，一位学子起身，愤慨陈词：蛮族常年滋扰边境，残杀我大奉百姓，为祸深远。而今遭了东北晋国铁蹄的碾压，竟恬不知耻的来我大奉求援。蛮族就是蛮族，厚颜无耻。外围的国子监学子纷纷响应，怒骂蛮子厚颜无耻。黄仙儿笑盈盈的全部在意，手直绞着鬓发。树童少年满脸怒火，极力压制蛇类残暴嗜血的本性。树童阴冷的扫了那名学子一眼。裴满西楼面不改色，甚至笑了起来，道：巫神教称雄九州东北与大奉紧邻，只有3州之地，以大奉的人口和兵力，耗费一定的代价，就能把他们堵在3州之外。他停顿了一下，见诸公和武将们露出认同的表情，这才继续道：但如果北方的领地也被巫神教占领，晋国骑兵南下，可直扑京城。康国和燕国再从东进攻，遥相呼应，大奉岂不危矣？众所周知，北方有连绵无尽的草原，晋国若是得了北方领土，便能养出更多的骑兵，届时大奉纵使有火炮和弩，也挡不住这群陆地上的无敌者。所以大奉出兵不是帮我神族，而是在帮自己。我神族繁衍艰难，人口低下，纵使时而滋扰边关，却没那个兵力南下，对大奉的威胁有限。但巫神教可不一样啊。没人反驳。翰林院的学霸、国子监的学子，乃至朝堂诸公，其实都认可他的这番话。巫神教掌控的东北物产丰富，既能狩猎，也能农耕，而农耕的文明，人口是最繁盛的。巫神教人口相比大奉差太远，那是因为地域有限。若是北方版图落入巫神教手里，迁出一部分人口去北方，最多20年，巫神教的人口会翻1倍，至少1倍。裴满西楼沉声道：到那时，我神族的今日便是大奉的来日。许新年默默旁观着，这群蠢货不知不觉被对方掌控了主动。你们要讨论的难道不应该是索要筹码吗？怎么讨论起出兵的必要性？肯定要出兵啊，这是毋庸置疑的。讨论筹码好像是谈判桌上要做的事，是诸公的事，确实不宜在这个时候谈。这场文会的核心其实是大奉这边要把裴满西楼的形象打垮，把他的逼格打垮，但形势不太乐观啊。这家伙本身就能言善辩，口才厉害，在占据着必须出兵的大意。
许青年目光一转，发现许多武将跃跃欲试，似乎想说些什么，但最后又皱眉沉默。还算有自知之明，这群武将骂人还马虎，辩论。即使他们有丰富的带兵经验，也说不过裴满西楼。呸！粗鄙的武夫！朱公平时在朝堂上不是牙尖嘴利吗？太傅打本攻守掌心的时候，不是能说会道吗？怎么都不说话？表焦虑道。太傅怎么能下场？他是德高望重的前辈，辈分差太多了，即使赢了也不光彩，人家只会说我大奉以大欺小。朱公亦是此理，而且如果朱公下场，我敢保证裴满西楼会主动与他们比斗学问。怀庆难得说了一大堆的话，给愚蠢的妹妹解释。朱公的学问，除几位大学士，其他人都已荒废。表睁大眼睛，喃喃道：“那怎么办？气死人了！”国子监学子脸色沉重，翰林院的学霸们同样如临大敌，脸色都不好看。王首府叹口气，裴满西楼才华惊艳，实在让人惊讶。翰林院的年轻官员入场时自信满满，与现在沉默又严肃的姿态落差明显。王思慕频频看向许二郎，期待他能站出来表现。王首府注意到了女儿的眼神，道：“二郎怎么今日如此沉默？”王思慕蹙眉。就在众人哑口无言苦思对策时，卢湖上空青光一闪，穿如袍戴如冠的张慎凭空出现，然后他朝着湖面坠落。青光再一闪，张慎便出现在凉棚里，神态间还残留着些许后怕。他吹的牛皮肯定是我所在的地方不是云路书院，在卢湖，所以差点掉湖里了。许七安心里疯狂吐槽：张大儒来了，张先生终于到了，我就知道张先生不会缺席。外围的学子们欢呼起来，如释重负。朱公笑了起来，与张慎有交情的人纷纷开口：景彦兄，你可来了。张慎不冷不淡的颔首，旋即看见了太傅，急忙作揖。学生张慎见过太傅。太傅嗯了一声，始终板着的脸终于有了笑容。张景言，这位白手部的年轻人要向你讨教兵法，你指点他一二。凉棚内气氛顿时高涨。张慎环顾一圈，望向华发如雪的裴满西楼，道：你就是那个著出北斋大典的裴满西楼。裴满西楼首次起身作揖道：学生见过张先生。张慎摆摆手：不必客套，你要和我斗一斗兵法。棚内一下安静，众人翘首企盼。黄仙儿微微坐直身子，眯着眼凝视着云路书院的读书人。树童少年收敛了狂傲之气，这位儒家体系的四品高手便是裴满大兄本次文会的敌人。他虽看不起读书人，但云路书院的读书人则不在鄙视范围里。儒家体系即使没落多年，基威仍在。学生才疏学浅，想向先生请教。裴满西楼笑容温和，成竹在胸。张慎翻了个白眼：你这不是耍流氓吗？老夫20多年没领兵了，都快忘记枕戈而眠的滋味。我说来说去还是20多年那一套，你跟我论什么兵法？你怎么不跟魏渊论兵法去？这老小子坐镇朝堂，案子遍布天下，20年运筹帷幄不曾停息，就等着有朝一日厚积薄发。裴满西楼笑道：先生这话岂不也是耍流氓？树童少年忍不住插嘴，冷哼道：你怎么不让裴满大兄和监正斗法去？这次裴满西楼没有训斥少年，笑问道：那便不讨教兵法了。其实学生对先生兵书仰慕已久，听闻先生精通兵法，所著兵法6书广为流传，人人称道。后学不才也著了一本兵书，此书耗时数年，不但融入了中原兵法，更有蛮族骑兵的兵法之道，还请先生赐教。说着看向身边的树童少年。玄英把脚边的小木盒打开，捧出厚厚一本书籍，北斋兵卷。大凤这边众人面面相觑，着实没料到此人不但精通兵法，竟还写了兵书。读书人注重著书立传，哪怕学问高深之人对著书也是很谨慎的，一本书修修改改很多年才会公布天下，广而告之。至于一些随笔笔记，在这个时候其实称不上书，比如许七安在云路书院看过那本《大周时仪》，就是笔记，称不上书。所以众人对裴满西楼的话半信半疑。太傅脸色明显一沉，王首府等官场老人脸色也随之凝重，有了不好预感。出于对书的尊重，张慎无比严肃的双手接过，湖面清风吹来，书页哗啦啦作响，飞速翻阅。张慎的脸色变幻，被场内众人看在眼里，先是愕然，继而欣赏，到最后竟是振奋。裴满西楼问道：先生觉得此书如何？张慎没有立刻回答，沉吟了一下，叹道：妙。全书分为3卷，第1卷兵道论述了何为兵法，何为战争，便是不通战事之人看了也能知道什么是战争，提纲挈领。第2卷论谋，兵无常势，水无常形，形容得太好了，12种谋攻之策让人拍案叫绝啊。
更难得的是第3卷，精研排兵布阵，提供了许多种武者与普通士族的配合的阵型，极大发挥了普通士族的用处。裴满西楼确实是精才绝艳的读书人，兵法之道他张慎输了，儒家讲究念头通达，死鸭子嘴硬这种事他是做不出来的。再说输了文会，丢脸最大的还是元景帝和朝廷。云麓书院早就被驱逐出朝堂，他没必要为了国子监这群酒囊饭袋的脸面违背本心。张慎喟叹一声，老夫的兵法6书实不如你这本北斋兵法，甘拜下风。都说云麓书院的读书人品性高洁，名不虚传。裴满西楼笑了，笑得酣畅淋漓。他为什么要挑张慎做垫脚石？理由有3个。张慎名气够大，张慎隐居20多年，张慎是云麓书院读书人，直抒胸臆，品德有保证。只要自己的兵书能折服对方，他就不会昧着良心打压。君子可欺之以方，就是这个道理。凉棚内一片寂静，所有人都失去了表情。树童少年玄阴嘶声笑道，都说大凤文道昌盛，竟是读书种子，看来都不及我裴满大兄。大兄，等你回了北方，你就是咱们神族的许应罗了。他指的是如许七安一样备受爱戴。闻言，凉棚外的国子监学子又羞愧又愤怒，想反驳怒骂，却觉得羞于开口，谩骂只会更丢人，憋屈的咬牙切齿。翰林院的学霸们一脸尴尬，其他领域的学术他们还能有来有往的讨论争辩，打战这一块学霸们连战场都没去过，毫无发言权，纸上谈兵只会惹人笑话。黄仙儿娇笑起来，也不知是开心还是在嘲笑，这文会一点意思都没有，早知道就不来了。有女眷抱怨道，他们怀着期待和热忱而来，想看的是蛮子吃瘪，而不是扬武扬威力挫大凤读书人。怀庆叹了口气，他是女儿身，这种场合不好下场，否则就是打读书人的脸，而且兵法之道他也只是看过一些兵书而已。那裴满西楼是白手部少主，久经战事，经验丰富，水平肯定比他高很多很多。扶我回去。太傅握着拐杖用力顿了3下，低吼着说。老人满脸失望，请公礼。老太监脚步飞快地跑进来，脸色忐忑，帷幔低垂，踏上，远景地看了他一眼，没有说话。老太监低声道，张慎服输了。啪！远景帝把书摔在了老太监脸上。卢湖畔凉棚里，裴满西楼朝四方作揖，笑容温和，胜不骄败不馁的姿态。多谢各位指教，大凤不愧是文道昌盛之地，令人心生向往。这话听在众人耳中，就像在嘲讽，不，这就是嘲讽。太傅面沉似水，加快了脚步。诸公纷纷起身，沉默地离开岸边，打算走人。赌。酒杯放在桌上的声音有些沉重，引来周遭人的侧目。许二郎翩然起身，朗声道：我大哥有句诗，忍看小儿成新贵，怒上擂台再出手。声音传开，太傅停下脚步，回眸看来。诸公和勋贵武将们看了过来，国子监的学子看了过来。裴满西楼愕然地看着这位出言挑衅的翰林院年轻官员。许新年望着白发蛮子，淡淡道：本官与你论一论兵法。此言一出，四下哗然。辞旧。翰林院的同僚们纷纷用眼神示意，让他不要冲动。许慈就在官场名声不错，全是楚州屠城案中堵在午门怒骂怀王时积累，这份名声来之不易，因为一时愤慨冲动毁于一旦的话，那就太可惜了。张先生是他的老师，连他都输了，许慈就以为自己能赢，何苦再去丢人呢？裴满西楼所著兵书，连张大儒都自愧不如，大家赞赏，我等也愤慨不平，只是这许慈就过于鲁莽了。国子监学子议论纷纷。裴满西楼怀疑自己听错了，盯着许新年看了片刻，恍然想起这位是张慎的弟子，只是老师都输了，学生还想扳回局面。树童少年玄阴一脸冷笑，而黄仙儿则百无聊赖地玩弄酒杯，淡淡到无趣。王思慕错愕地瞪大眼睛，他没想到许新年憋了半天，竟是为了此刻意气用事。王首府心里大怒，许大人，你可练过兵？裴满西楼含笑问道。许新年摇头，可上过战场？裴满西楼又问。许新年还是摇头。这位出生蛮族的读书人微微摇头，你虽主修兵法，却是纸上谈兵，怎么和我论兵法？树童少年玄阴嘲笑道，你莫不是也著了兵书，要拿出来与我大兄一较高下？见许新年被蛮族嘲笑，众人亦感丢人。张慎诧异地看着自己的得意弟子，心说这小子脑子糊涂了，为师都自愧不如，他跳出来作甚？给我报仇吗？不过让他受一受挫折也好，许慈就是太顺了，不管是家境、求学、官场，他都没有受过太大的挫折。许新年抬了抬下巴，傲然道：没错，我这里确实有一部兵书，请裴满兄指点一二。
包括张慎在内，所有人都愣愣地看着许新年，目光极为茫然，与裴满西楼一样，他们怀疑耳朵出问题了。许新年不理众人，从怀里摸出一本浅棕色书皮的线装书。裴满西楼看见封皮上写着4个字：孙子兵法。饱读诗书的他对这个名字毫无印象，并非当时流传的兵书，也不是朝廷刚修的赠予他的那些老调重弹的兵书。但他是个爱书的人，不会因书名而轻慢了任何一本书，抬手射来，微笑翻阅。兵者，国之大事，死生之地，存亡之道，不可不察也。开篇还算不错，简单的陈述了战争的重要性，颇为一针见血。继续往下看。故今之以武士，效之以计，而所其情。1曰道，2曰天，3曰地，4曰将，5曰法。裴满西楼微微颔首，收起了内心的些许轻慢和审视心态。能写出这一句，著书之人确实有些真本事。当他看到兵者诡道也时，终于动容，瞳孔略有收缩。妙妙啊，此言甚妙。裴满西楼如饥似渴地看下去，渐渐沉浸在知识海洋里，流连忘返，把周围的一切都忽略了。此书有12篇，内容博大精深，他不但描述了战争理论、经验，甚至还总结出了战争的规律。这本书已经超脱了计谋的范畴，书中阐述的东西不仅限于简单的计谋兵法，而是一种更宏观、更高层次的东西。比如书上说，政治是决定战争胜败的重要因素，层次高，一下子拔高了。裴满西楼有种醍醐灌顶的感觉。蛮族打战只是为了劫掠，裴满西楼也认为打仗就是打仗，战场之外的因素固然重要，但战争的胜败终究是双方战力的落差。兵书的字数不多，相比起他厚厚的一大本，显得简陋无比。可他字字珠玑，每一句话都值得让人深思许久。反观自己抄录各个战役，努力地用文字分析细节，总结各种阵营，强调士卒重要性，贻笑大方。当然，这本书也有缺陷，比如他通篇都没有提到武夫的作用，以及如何利用武夫。许久之后，裴满西楼终于从沉浸式阅读中挣脱，发出满足的感慨：受益匪浅，受益匪浅。接着他发现周围的大凤人直勾勾地看着他，众人都傻了。刚才裴满西楼的一系列表情变化，充分给他们展示了欣喜若狂、叹为观止、如饥似渴等词汇，让人无比好奇书中到底写着什么，让一位才华惊艳的人物做出这般反应。裴满西楼看了眼许新年，又看了眼手里的孙子兵法，犹豫着挣扎着，最后长叹一声，深深作揖：许大人是在下书了，在下别无所求，只想恳请许大人让我抄录此书，在下愿行弟子之礼，称您一声先生。此书确实远胜他写的《北斋兵法》，嘴硬没有意义。树童少年玄音，眼睛瞪得圆滚。大兄，你妩媚妖娆的黄仙儿，此刻娇俏的脸庞终于没有了慵懒散漫的自信，花容微变。哗然声响起，炸锅了一般。裴满西楼认输了，自愧不如。而且为了能抄录许辞就所著的兵书，竟不惜以学生自居。勋贵、武将们直勾勾盯着裴满西楼手里的兵书，仿佛那是世上最诱人的东西。王首府深深地看着许二郎，眼神和表情都凝固了一般。王思慕芳心砰砰狂跳，痴迷地看着傲然立于场中的许二郎。太傅拄着拐杖往前走了2步，眯着眼上下审视，而后用力顿了2下拐杖，抚须大笑：这才是我大凤读书人，这才是真正的后起之秀。3公主4公主望着许辞旧，眸中异彩绽放。许家珍是一门双杰啊，许七安已是耀眼无比，这许辞旧竟不逊色分毫。有人感慨道。张慎从裴满西楼手中夺过兵书，怀着深深的困惑看了起来，他的表情变幻，与刚才的裴满西楼如出一辙。等他看完，已是呆若木鸡。不对，这本兵书是谁写的？辞旧是谁写的？张慎激动地问道。自己弟子什么水准，他会不知道？许辞就在兵法一道出类拔萃，但绝对不可能著出这般惊天伟地的兵书。这本兵书的作者另有其人。张慎迫不及待想知道原作者是谁，大凤竟有此等人物。许新年缓缓点头，这本兵书确实不是我写的。满堂哗然为之一滞，众人茫然且困惑地看着他，又看一眼张慎，渐渐回过味来。这本让裴满西楼折服的兵书，作者另有其人。是魏渊，是不是魏渊？张慎又问。一道道目光落在许二郎身上。魏渊，裴满西楼喃喃自语。魏渊啊！众人恍然大悟，这关魏公何事？许二郎皱了皱眉，有些不悦，目光扫过众人，拔高声音：这是我大哥所著的兵书。刹那间，凉棚内外如湖畔静悄悄的落针可闻。整个现场在此刻落针可闻。几息后，巨大的震惊和错愕在众人心里炸开，
继而掀起狂潮般的议论声。这一次的哗然远胜之前任何一次。蛰伏嚣张不可一世的裴满西楼的兵书，让大儒张慎拍案叫绝的兵书，原来不是出自许新年之手，而是那个名字几乎成为禁忌的钱银罗许七安所著。是许银罗所著的兵书，这怎可能呢？他又不是读书人。许银罗他只是个武夫啊。虽然许七安不当官了，众人还是习惯称他许银罗。国子监学子们炸锅了，你一言我一语，发表各自的看法意见，甚至不再顾忌场合。大多数人觉得荒诞难以置信，倒不是看不起许七安，而是事情本身就不合理，让人震惊，让人迷茫，让人摸不着头脑。这时国子监里有学子大声道：你们不要忘了，许银罗是诗魁，当初谁又能想到他会做出一首又一首精彩绝艳的传世佳作？他的话立刻引来学子们的认同，大声吆喝起来，似乎要说服其他不敢相信的同窗。许银罗不是读书人，可他做到了诗，怎么就做不了兵法？而且你们忘了吗？许银罗可是上过战场的。当日在云州，他一人独挡8000叛军，力竭而亡。闻言，其他学子幡然醒悟，对啊，许银罗也不是没上过战场的厨，他在云州可是一人独挡数千叛军的。许银罗真乃绝世奇才啊！是啊，许银罗不是读书人，更说明他精才绝艳，乃世间罕见的奇才。可恶，这样的人为何走了武道？那许不当人子啊！一时间，国子监学子的赞誉铺天盖地，甚至有憋屈许久的学子大声挑衅道：裴满西楼，你说自己是自学成才，巧了，我们许银罗也是自学成才。不得不承认，你很有天赋，但一山更有一山高，我们大奉的许银罗就是你永远无法跨越的高山。众人立刻附和。裴满西楼面无表情，无言以对。树童少年双拳紧握，面部肌肉抽动，一副想大开杀戒但竭力忍耐的姿态。他快气疯了，明明形势大好，一切都按照裴满大兄的计划走，除了个别德高望重的名儒不好下场，当代读书人没一个是裴满大兄的对手。一个只闻其名未见其人的许七安，竟挫败了裴满大兄的谋划，让他们竹篮打水一场空。黄仙儿咬着唇，柔媚眼波荡漾着，不知道在思考些什么。原来是他大哥写的兵书，许大郎肯把如此奇书交给他，兄弟之间的感情比我想象的更深厚。王思慕错愕之后，并没有觉得失望，对于二郎和他兄长的感情既感慨又欣慰。单凭许二郎自身的能力，在父亲眼里略显单薄，可如果他身后有一个劝其所能顶他的大哥，父亲便不会轻视二郎。想到这里，他悄悄瞥了一眼父亲，果然王首府深深地注视着许二郎。王思慕心里暗喜，而且有了今日文会之事，二郎的名望也将水涨船高。有那么一刹那，怀庆忍不住想扭过头去看身后的某个侍卫，但他控制住了自己的冲动，僵硬着脖子，保持坐姿不动。心里的好奇随之发酵，他竟懂兵法，著兵书。自认识他以来，从未再见他在兵法上发表过见解，是为公著书，借他的手转交许二郎。聪明的皇长女联想到更多，她怀疑这本兵书是魏渊所著。怀庆抿了抿嘴，目光旋即落在张慎手里的兵书上，那双清冷如秋水的眸子，罕见的燃烧起对知识的灼热和渴望。是狗奴才写的书啊，表表笑靥如花，鹅蛋脸明媚动人。许二郎出风头，他只觉得解气，终于有人能压一压这个嚣张的蛮子，除此之外便没有更多的心理感受。突然听说兵书是许七安写的，那表表就来劲儿了，心里乐开花，骄傲喜悦翻涌。若非场合不对，他会像一只扑腾的麻雀，叽叽喳喳地缠着许七安。太傅欣慰地笑起来，老脸笑开了花。我大奉人杰地灵，还是有让人惊叹的晚辈的。说罢，他望着宛如雕塑的张慎，沉声道：张景言，把兵书给老夫看看。张慎恍然回神，把兵书隔空送到太傅手中。太傅拄着拐杖，回身坐在案后，眯着有些昏花的老眼，翻阅兵书。半刻钟不到，仅是看完前2篇的太傅，突然啪一声合上书，激动的双手微微颤抖，沉声道：此书不得流传，不得让蛮子抄录。这是我大奉的兵书，绝不可外传。这一时间，勋贵武将们、国子监学子们、翰林院学霸，当然还有怀庆等人，看着太傅手里的兵书，愈发的垂涎和渴望。年轻的小宦官狂奔着来到寝宫门口，双眼夜夜生辉，没有如往常般低下头，而是一个劲儿的往里看，显示出他内心的迫不及待和激动。老太监有些战战兢兢地看了一眼闭目打坐的袁景帝，悄悄后退，来到寝宫门外，皱着眉头问道：何事？年轻宦官细声耳语几句。老太监蓦地睁大眼睛，神色极为复杂。他低着头返回袁景帝身边，轻声道：陛下，老奴有事禀告。袁景帝没有睁眼，简单的嗯了一声，兴趣缺缺的模样。文会那边有了新情况，张慎认书后，
翰林院庶吉士许兴年挺身而出，欲与裴满西楼论兵法。袁景的睁开了眼。老太监继续道：裴满西楼甘拜下风。袁景帝露出了极其意外的表情，沉吟几秒，缓声道：那许兴年是张慎的弟子，主修兵法，没想到他竟有此造诣，难得。此子虽是许七安的堂弟，但也是翰林院的庶吉士，他赢了裴满西楼倒是可以接受。许七安是主动辞官，但后续袁景帝也下旨剥夺了他的爵位和官位，把他逐出朝堂。许兴年是内司的堂弟，如今胜了裴满西楼，外人谈论他时必然会说到同样才华横溢的许七安，然后指责他迫害忠良，这是唯一不好的地方。不过许兴年庶吉士的身份是他钦点，一身才华也是他慧眼识珠，所以问题不大。总体而言，袁景帝还是颇为欣慰的，相比起那点风言风语，输给裴满西楼才是真正的颜面无光。朝廷丢脸，他这个一国之君也丢脸。当皇帝的最注重两个东西，权力和形象。袁景帝眉眼间的阴郁消除，脸上展露淡淡笑容，道：你详细说说过程，朕要知道他是如何胜的裴满西楼。老太监犹豫一下，默默退后了几步，这才低着头说道：庶吉士许兴年取出了一本兵书，裴满西楼看后佩服得五体投地，心甘情愿认输。兵书，这是袁景帝没有想到的，他愕然道：什么兵书？云麓书院的张慎都承认自己的兵法六书不如裴满西楼，而翰林院修的那些兵书都是新瓶装旧酒罢了。老太监咽了咽口水，那兵书叫《孙子兵法》，是许七安所著。说完，他听见寝宫里响起了急促的呼吸声，哪怕不抬头，他也能想象到陛下此刻的脸色有多难看。几秒后，袁景帝不夹杂感情的声音传来：出去。老太监心里一松，低着头逃跑似的离开寝宫，身后传来器皿、花瓶被砸碎的声音。朝廷没有丢人，但陛下这次丢脸丢大了。老太监叹息一声，可想而知京城上下会怎么议论陛下。皇帝不仅为一己之私迫害忠良，如今京城读书人被一个蛮子压了一头，到最后竟然还是那个被皇帝驱逐出官场的人力挽狂澜。堂堂一国之君沦为笑柄，也难怪陛下会大发雷霆。文会结束了，兵书最后也没回到许兴年手里，而是被太傅强取豪夺的留下来。勋贵武将以及在场的读书人意见很大，但不敢公然忤逆这位如临德高望重的前辈，连怀庆也不敢，所以有些不开心的离开，带着侍卫直奔怀庆府。各路人马散去，妖蛮这边裴满西楼神色有些凝重，黄仙儿也收起了媚态，俏脸如照寒霜，更别说性格冲动暴力的树童少年。三人坐上马车后，谁都没有说话，让人喘不过气来的氛围里，黄仙儿主动打破僵宁，问道：你还有什么计策？裴满西楼面无表情，有个几秒的思考，淡淡道：文会虽然输了，我的名声不能更进一步，甚至有了不小的打击，但大奉官员不会因此无视我，效果还是有的，只是被那位许莹罗横插一杠，后续的所有计划都泡汤了。他长叹一声，此人精才绝艳，不得不服啊。以前我佩服他的诗才，佩服他的天赋，羡慕他的声望，但今日之后，我对他有了深深的忌惮，甚至畏惧。幸好他与大奉皇帝不和，幸好他和大奉皇帝是死仇，否则将来他若掌兵，我神族威以黄仙儿嫣然一笑。我也是这么想的，所以我打算挑几个姿色不错的美人送去。裴满西楼摇头道：他会缺女人。黄仙儿轻叹一声，有意无意地露出大长腿，素手轻抚胸脯，妩媚道：那我亲自出场总可以了吧？裴满西楼露出笑容，就等你这句话。顿了顿，他道：不急，这几日先继续奔走，尽量拉拢一些大奉官员，能挽回多少损失就尽可能的挽回。等谈判结束后，我们一起拜访这位传奇人物。玄音，你不能去。树童少年不服，急道：为什么？裴满西楼冷笑道：许七安是个不折不扣的武夫，你说话没轻没重，激怒了他，极可能当场把你斩了。树童少年瞪眼，他敢？我们是使团，他敢斩使团，大奉朝廷不会饶他。斩使团意味着两国决裂，眼下共同抗击巫神教的背景下，大奉朝廷是不会让这种事发生的。黄仙儿戳了戳玄音的脑袋，笑眯眯道：他连国公都敢杀，你若是不怕死，我们不拦着，自己掂量掂量自己的分量吧。主酒主上让你来历练，是对你抱了期待，但你若是死在这里，他老人家也不会在意的。妖族在历练晚辈这一块向来冷酷，而主酒是蛇类，尤为冷血，能成长起来就大力栽培，要是死了，那就是自己不行。弱肉强食，生存法则。怀庆府回府后，怀庆挥退宫女和侍卫，只留了表表和许七安在会客厅。果然是你，我看了半天都没找到你，要不是进了棚里，
我都不敢确定你身份。表表喜滋滋地拉着许七安入座，要和他坐一起。公主，咱们不能同席的，这样太不合规矩了。另外，我前世这张脸帅到惊动岛，你竟没有一开始发现，你脸盲有些严重啊。许七安刚这么想，便听表表一脸佩服地说道：你真聪明，易容成这样平平无奇的男人，别看瞧一眼就忘记了，根本注意不到。许七安面无表情地看了他一眼，默默坐到别桌去了。表表睁大水汪汪的桃花眸，一脸委屈。兵书是魏公写的，借你之手打压裴满西楼。怀庆喝着茶，看了眼越来越无法控制自己感情的愚蠢妹妹一眼。是啊。许七安笑着点头。怀庆微微颔首，这就合理了。当世之中能让裴满西楼折服，让张慎叹为观止，让太傅如此激动的兵书，在他认识里只有魏渊能写出来。兵书是魏渊写的呀。表表有些失望，在他的认识里，狗奴才是无所不能的。兵书写着什么，你想必不记得了吧？怀庆问道。不记得了。许七安摇头。怀庆失望的点了点头，虽然他最后肯定能一睹兵书，但身为好书之人，并不愿等待。算了，待会去见见魏公。怀庆心想。闲聊几句后，许七安告辞离去。表表跟着他一起离开，出了怀庆府，他眸子紧盯着许七安。兵书真的是魏渊写的。许七安侧头看见一双闪闪发亮的桃花眸子，妩媚漂亮，让人着迷的眸子。眼睛是心灵的窗户，更是五官里最重要的部位，能让人见之忘俗的女子通常都拥有一双灵气四溢的眼睛。林安有一双漂亮的桃花眼，但她凝视着你时，眸子会迷迷蒙蒙，于是分外的妩媚多情。但这样一双眸子看着你时，你就会不忍心捉弄她，会愿意把自己的心剖出来送给她。原本打算捉弄她的许七安改变了主意，低声轻笑。不，兵书是我写的，与魏公无关。表表惊喜地笑起来，他收获了满意的答案，无比满意。那你为何要骗怀庆呀？林安轻快地蹦跳一下，红裙如火浪翻滚。因为怀庆殿下过于自信，他认定的东西很难推翻和改变，而之前我又没有展现出在兵法方面的学问，他认为兵书出自魏公之手，其实是合理的。许七安解释道。其实还是他不信你，我就很信你，你说什么我都信。林安得意的哼哼。天真也有天真的好处，许七安心说，如果遇到他这样的好男人，天真的姑娘是幸福的，但如果遇到渣男，天真姑娘的心就会被渣男玩弄。许七安就从不玩弄姑娘的心，他更喜欢姑娘的身子。离开皇城前，许七安回眸看了眼更深处的皇宫。如果外界真的有一条密道通往皇宫，那会是在哪里呢？恒远大师又是发现了什么秘密，逼元景帝大动干戈的派人捉拿。国子监外的台子上，一位如袍学子站在台上，绘声绘色，吐沫横飞地传扬着文会上的见闻。那叫裴满西楼的蛮子学问委实了得，与翰林院亲贵们说天文谈地理，精益策论，不落下风。翰林院亲贵们束手无策之际，云麓书院的大儒张慎、张景言来了。台下一群百姓津津有味听着，此时终于松了口气，纷纷笑道：云麓书院的大儒来了，那岂不是十拿九稳，蛮子嚣张不起来了吧？是啊，谁不知道云麓书院的大儒学问高，跟观星楼一样高。台上的如袍学子摇头无奈道：不，云麓书院的张慎大儒也输了。谁能想到那蛮子取出了一本兵书，张慎大儒见了之后甘拜下风。台下的百姓惊怒不已，哗然如沸。连云麓书院的大儒都输了，真的输给蛮子了吗？可恶，大奉读书人全是废物不成？气死我了，比去年的佛门使团还要气人。市井百姓骂得毫无顾忌。台上的学子压了压手，各位稍安勿躁，如果文会输了，我又怎么会站在这里呢？闻言，聚在周围的百姓非但没有安静，反而叫嚣得愈发厉害。快说快说，别卖关子，云麓书院的大儒都输了，那到底是谁赢了蛮子？国子监学子笑道：别急，听我继续说下去。这时候翰林院一位年轻的大人站了出来，说要和裴满西楼论兵法。这位年轻的大人叫许新年，是许银罗的堂弟。他绘声绘色地描述着许新年如何取出兵书，如何折服裴满西楼。周围的百姓听完振奋叫好，直夸虎兄无犬弟，许家兄弟俩都是人杰。国子监学子故意停顿，恶趣味地看着百姓夸赞许新年。等到差不多了，他话锋一转，大声道：你们知道兵书是何人所著？百姓们停了下来，茫然看着他。国子监学子大声道：是许银罗，我们大奉的师魁许银罗。一张张脸布满错愕、旋即转化为激动和狂喜。得益于国子监学子们对许七安的大肆赞扬宣传，许七安一部兵书折服蛮子的消息迅速席卷京城。市井百姓们对裴满西楼的学问并不关心，只知道这个蛮子近日来极为嚣张，连国子监都输了。他们原本期待着云麓书院的大儒出面挫一挫蛮子的嚣张气焰，结果传来的消息是云麓书院的大儒也输了。听到这个消息的人又惊又怒，
哀其不幸，怒其不争。但在下一秒，几乎一致的转怒为喜。许银罗让堂弟代为出招，取出一本兵书，瞬间折服蛮子。许银罗的传奇经历又增添一笔。说书先生拍案叫绝，他们终于有了新题材。虽然百姓们对佛门斗法、独挡8000叛军等等事迹津津有味，但终归是反复听了无数次。现在终于可以说一些不一样的东西了。许七安和林安没有离开没多久，怀庆也跟着出了皇城，乘坐极尽奢华、造价昂贵的马车，抵达了打更人衙门。通传之后，拖曳着裙摆，仪态华贵的怀庆在好气楼7层见到魏渊。魏渊站在看舆图前，凝眸审视，没有回头，笑道：“殿下怎么有闲情来我这里？”怀庆行了一礼，他在魏渊面前始终以晚辈自居，不拿公主架子。本宫是来求书的。他嗓音清冷。魏渊返回岸边，提笔说道：“我给公主一份手书，你需要什么书，去暗读库取便是。”怀庆摇摇头，眸子亮晶晶的，带着希冀。本宫想看那本兵书。魏公，你精通兵法，却从未有著书流传，实在是一个遗憾。如今您的兵书问世，是大奉之幸。魏渊缓缓摇头，温和道：“那本兵书不是我著的。”不是。怀庆脸色倏然凝固，眼睛略有呆滞了看着魏渊。几秒后，他瞳孔恢复焦距，内心情绪如海潮反应。兵书真的出自许七安之手，他如此精通兵法，为何之前从未主动提及，隐藏得如此深？他震惊之余又有些幽怨。许七安故意不解释，诚心让他在魏渊面前出糗。魏渊笑道：“坦白来说，我都有点想带他上战场了。如此奇才，磨练几年，大奉又出一位帅才。”怀庆收敛情绪，浅笑道：“偷偷带去便是。”魏渊垂眸，轻声道：“不带了。”司天监八卦台，监正坐在东边，杨千奂坐在西边，师徒俩背对背，没有拥抱不错。该掌握的阵法，你已经初步掌握，最多3年，你可以尝试晋升天机师。监正微微点头，带着笑意的语气说道：“晋升天机师的要求是什么？”杨千奂兴趣十足地问道。他在四品静待了5年，确实该更进一步了。模仿许七安从未成功过一次，这让杨千奂明白了一个道理：凡人是有极限的，如果要超越许七安，就不能当凡人。关心3年，若有所悟，便刻画阵法，遮掩自身3年。监正缓缓道：“6年不能外出，不能见人。6年是最快的速度，你若悟性不够，便是6年又6年，乃至寿元终结，也未必能晋升。”监正喝了一口酒，感慨道：“超脱凡人，哪有那么简单？”杨千奂语气坚定地说道：“老师，我只想当个凡人，天机师不当也罢。”监正便不再搭理他了。这时，轻盈的脚步声攀登台阶而来，穿黄裙的鹅蛋脸小美人登上八卦台，兴匆匆道：“杨师兄，文会结束了，我们大奉赢了。”杨千奂淡淡道：“采薇师妹，读书人无聊的聚会，我不感兴趣。”楚采薇眨了眨眼。许七安也出手了。杨千奂一个闪现出现在楚采薇面前，后脑勺灼灼地盯着他。许七安出手了，他念诗了。哼，真让人羡慕啊。不过此次文会比斗兵法，他也不过是配角罢了，强行念诗彰显自己的存在感，在我看来是小道。许七安已经堕落了，强行念诗彰显自己存在感的难道不是师兄你吗？楚采薇心里疯狂吐槽，哼哼道：“许七安没有念诗，他甚至都没出场。”杨千奂嗯了一声，表达疑惑。楚采薇脆生生道：“他写了一本兵书，让许二郎在文会上拿出来，裴满西楼看了之后，甘拜下风，甚至愿以弟子身份自居。现在那本兵书成为炙手可热的宝典了。咦，杨师兄你怎么了？”许凝燕的人前显胜功力，突飞猛进，不以真挚化境，大成了，大成了呀！杨千奂激动地说：“师兄在说什么啊？”楚采薇看了他后脑勺一眼，道：“他是因为得罪了陛下，所以才不得已为之的，不然以许凝燕的性格，恨不得四处炫耀呢。”不，你不懂。杨千奂激烈反驳，他激动地挥舞双手。真正妙到绝巅的人前显圣，就是这样的，人位置却能震惊四座，人位置却能折服蛮子。他从头到尾什么事都没做，什么话都没说，却在京城掀起巨大狂潮。许凝燕啊，许凝燕，你真是我的一生之敌，终有一天我要超越你，把你踩在脚下，我要把你的所有本事都学会。你越是高调，我学的越多，将来你会后悔的。楚采薇眨巴一下眸子，天真烂漫地说：“那师兄，你首先要写一本兵书。”杨千奂忽然僵住，像一尊没有生气的雕塑。半晌，他喃喃道：“凡人果然是有极限的，老师，我不做凡人了。”人间不值得。监正落寞的叹口气。深夜，许七安趴在床上，
背上坐着娇小的钟离，中医师用他高超的穴位按摩手法替许七安舒筋活血，简称大凤马杀鸡。舒服。许七安半叹息半呻吟地称赞了一句，道：说起来，我也非常精通穴位按摩之法，只是服香走后，暂时没有哪位女子有这般幸运了。钟师姐，你愿意当这个幸运的人吗？钟离默默摇头，虽然不知道他在说什么，但摇头就对了。许七安就有些生气，那你别坐我身上，屁股这么大，压着我了。哦，钟离小声应道，从他身上下来，拖着绣花鞋回自己的小榻。打发走钟离后，许七安掏出地书碎片，接着桌上照过来的昏黄烛光，传书道：我大哥今日去了打更人衙门，发现当日平远伯手底下的人贩子都已经被斩首了。二，呵呵，你大哥真棒。楚元稹没看懂李妙珍的嘲讽，以为他在赞扬许七安的才华，传书道：其实我怀疑兵书是魏渊所著，只是借您燕兄之手转赠辞旧，借此打压蛮子。关于恒远的事，我思虑再三，远景抓住了恒远大师，但金莲道长笃定恒远不会死。那么我若是远景，我肯定会把他封印在一个我看得到的地方。试问哪里是远景看得到，别人又找不到的地方？二，皇宫。飞燕女侠机智的抢答。楚元稹继续传书，妙真说的没错，但根据许宁燕的情报，当日怀王密探并没有进宫，甚至没进皇城。许七安心里一动，你是说通往皇宫的密道在内城？楚元稹传书道：我也是这么认为，但有个无法解释的疑惑。你们都看过京城看舆图吧？内城通往皇宫，中间隔了一个皇城，从内城任何一个城门开始出发，策马狂奔，也得2刻钟才能抵达皇城，再由皇城进入皇宫，路途遥远，我不相信有这么长的地道，那样就不是地道，而是隧道了，确实不可能。许七安缓缓点头，想挖一个隧道，还得是偷偷摸摸的挖，毕竟就算是远景帝，也不可能堂而皇之的搞隧道作业，其中耗费的人力物力委实可怕，而且京城众多，你从人家底下挖隧道经过，早被感应出来了。楚元稹传书，我的想法是，会不会有什么土遁的法术？二，首先，土遁法术修行困难，掌控此术者寥寥无几。另外，只有在具备地脉的环境下才能施展。五，什么是地脉？丽娜完美的充当了马前卒。二，地脉就是地脉，我解释不出来，但术士可以，术士精通风水，知道什么是地脉。或者，我们博学多才的3号知道什么是地脉。妙真是知道，钟离在我房间里，暗示我去问他。飞燕女侠真讲义气，忍着尴尬不揭穿我。么么的。许七安扭头看向小榻上的钟离，你知道什么是地脉吗？钟离翘起脑袋，歪着头想了几秒，道：地脉就如同人的经脉，山川河流的走势都受地脉影响。顿了顿，继续说道：地脉是一个统称，分12种，暗合人体12正经，它在风水学中非常重要，有地脉的土地才是风水宝地，建宅和选墓地尤为注重地脉。许七安听得头皮发麻，精简了一下，在地书聊天群里回复：地脉就相当于人体经脉，对应12正经。结束。天地会众人等了半天，没看到后续，一时沉默了下来。这相当于什么都没说吗？不过许七安倒是想起了一件小事，当初买新宅带出彩薇看风水时，徐府井中有一只女鬼，而鬼魂是无法独立长存阳间的。当时楚彩薇下到井中查看，发现井底有一条阴脉，阴脉想来也是地脉的一种。想到这里，许七安又问道：钟师姐，皇城里有地脉吗？钟离细声细气道：皇城里当然有地脉，它的名字叫龙脉。不等许七安追问，他贴心的解释道：龙脉是气运的延伸，600年前大凤在此地建都，京城的地脉受紫气滋养，受一国气运加持，受黎民百姓愿力加持，日子一久便退化成龙脉了。龙脉是地脉的一种，但龙脉又是气运的延伸。许七安沉吟道：龙脉有什么作用吗？钟离沉吟道：就如同祖坟风水如果被破坏，会影响后人，龙脉和镇国剑的效果相似，镇压一国气运。大周末年，云麓书院大儒钱钟携民愿入大周京城，以身陨为代价，撞散了大周最后的国运。他撞的就是龙脉。在我们术士里有句谚语，得龙脉者得天下。不是很懂，但感觉很厉害的样子。许七安传书道：皇城内有龙脉。然后又问钟离：你能操纵龙脉吗？钟离懵了半天，弱弱道：龙脉镇压一国气运，就算是监正老师也不敢轻易触碰的。许七安旋即又把龙脉的特征转述给天地会众人。楚元稹分析道：如果连监正都不敢轻易触碰龙脉，那么怀王密探更不可能借龙脉土遁。是我的想法错误了，推测陷入江宁，就连许七安也暂时没有头绪。就在这时，1号突然说道：恒远的事我来查，交给我负责，
你们谁都不用管了。咦，1号竟如此主动，这不符合他的性格。许七安吃了一惊。地书碎片持有者里，1号最低调，身份最神秘。7号、8号无法冒泡事出有因，唯独1号极少冒头，偶尔参与讨论，却点到即止，从不与地书碎片持有者献下面基。不单是他，天地会成员都感到诧异，如此主动积极，不符合1号惯常作风。天地会里，除了我，没人能自由出入皇城。我甚至能想办法进攻，不管是恒远还是地道，我都比你们更有优势，也更安全。当然，如果我需要帮助，我会向你们求助，希望诸位不要拒绝。这理由合情合理，很轻易就说服了众人，并让许七安等人由衷的松口气。确实，现在的皇城和皇宫对于他们来说是禁地，就算许七安能悄咪咪地溜进皇城，也只能陪伴在怀庆和林安身边，缺乏单独行动的条件。正好可以借此机会试探1号的能力以及他的身份。楚元稹心想，1号能自由出入皇城，甚至能找机会进宫，这说明他的身份很高，诸公之一，宗室或勋贵。李妙珍暗自揣摩，恒远大师的事终于有人接手了，那我就放心了。睡觉。丽娜开心地想。接下来的2天里，朝廷和妖蛮使团谈判了数次，未有成果，双方暂时没有达成一致。许七安远离庙堂，对此事并不关心，他这2天到魏王人的小院里躲清静。原因是文会之事后，各路读书人不停地往许府送帖子，有的想拜访他，有的想约他去喝酒，有的想把家里的女儿或妹妹嫁给他，还附带了生辰八字。佛门斗法时，许七安固然名声远播，但读书人对他还带了一层偏见，并没有完全视作自己人。楚州屠城案后，赵守在朝堂公开宣布许七安是他弟子，许七安正式成为读书人眼里的自己人。只不过那次元景帝在气头上，没人敢和许七安套近乎。文会风波后，许七安成了香饽饽，这些都是小问题，真正让他在家待不下去的是云麓书院的几位大儒。前天分儿甚是喧嚣，许七安眼皮直跳。赵守院长来了，穿着浆洗发白的儒衫，头发凌乱，一副犬儒打扮。许七安恭敬地引着名义上的老师入厅，奉上好茶。闲聊之后，赵守就问：宁彦敬擅长兵法，那本兵书可有其他手抄？赵守是来看书的，顺便想把兵书收录进书院的藏书阁。手抄没有，最近倒是忍不住想手冲。4个月不近女色的许七安很遗憾地回绝了赵守。就在这个时候，大儒张慎、李慕白、陈泰联袂拜访，看见院长赵守，3位大儒一脸不屑。张慎：窃师贼；陈泰：窃徒贼；李慕白：无耻老贼。3人异口同声：呸！然后赵守院长大怒，言出法随，袖子一挥，退去100里。3位大儒袖子一挥，不退，退去100里，不退，退去100里，不退。在这场别开生面的法术较量里，许七安就溜出许府去了。临走前回头，看见婶婶摆在厅里的盆栽摔碎在地上，看见许灵英加入战场，站在一旁。李妙珍拼了老命把这个愚蠢的丫头救出来，不然她就被送出100里之外。王妃的小日子过得特别滋润，并不是身体上的滋润，是精神上的滋润，自由自在，衣食住行样样不缺。许七安还经常陪她出去逛铺子、吃小食、看戏曲等。酒色莲藕长势极好，已经开始发芽，且又长出了一截。许七安期待它能变得比金莲道长那根更大。这天黄昏，许七安在勾栏变装后，骑着心爱的小母马回了许府。晚餐时，婶婶说道：我让林月请王家小姐后天来府上做客，家里的男人记得避一避，另外该有的礼数也得有。说你呢，许灵英，就你最没礼数。吃相一点也不文雅的许灵英抬起头，疑惑的道：那师傅和妙珍姐姐来府上做客，我也是这样的，娘怎么不说我没礼数？那能一样吗？那是你二哥未过门的媳妇。婶婶道：媳妇是什么？许灵英问。二叔就说：你娘就是爹的媳妇，明白了吗？许灵英震惊道：她要当我娘呀。大家低头吃饭，放弃了向小豆丁解释媳妇这个名词的想法。其实解释起来确实复杂，媳妇虽然是名词，但男人娶媳妇是渴望把它变成动词，里面的含义过于深奥，不是6岁的孩子能理解。总之你只要乖一点，别捣乱，娘以后就带你去福满楼吃猴脑子。婶婶说：猴脑是福满楼的招牌菜，我要吃猴奶子。许灵英注意力果然转移了。脑子奶子啊。婶婶板着脸不说话了。嗨。许二郎咳嗽一声，打破僵凝的气氛，看着许七安：大哥，我最近又记了一部分，吃完饭你来我书房一趟。许七安心里一喜，缓缓点头：好，希望先帝起居录里会有一些线索，不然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查下去，或许只能放弃。
晚饭后，兄弟俩进了书房，点燃蜡烛，坐在书桌边，由许二郎背诵，许七安听力。先帝是个平平无奇的皇帝，无功无过到升天，性格也颇为温和，有些沉迷女色，有些怠政。正是因为如此，才连续让2任首辅手掌大权。现在想来，元景帝权术滔天，擅长制衡，多半是吸取了先帝的教训。枯燥的听力继续着，时间1分1秒过去，突然一段对话让昏昏欲睡的许七安精神一振。先帝，道长修为精深，乃神仙人物，可会一气化3清之术。仁宗到手，论及一气化3清之术，3宗之中以地宗为最。先帝，闻地宗修功德，行走红尘，神龙见首不见尾，不知道长可否引荐？仁宗到手。可先帝对一气化3清有着浓重的好奇啊。先帝时期的地宗道手，应该就是那位地宗入魔的道手。许七安想着想着，忽然身躯一颤，表情出现凝滞。楚州屠城案中，地宗道手的分身就参与其中，元景帝和地宗道手是有勾结的。我以前一直想不明白，元景怎么和地宗道手勾搭上了。原来地宗道手以前来过京城，他必然和先帝以及皇子时期的元景帝有过接触。果然，查找先帝时期的起居录是正确的，这些细节没有任何问题，甚至只是微不足道的小事，但正是因为这些微不足道的痕迹，勾连出一条条因果关系。许七安打起精神，仔细听着，让他失望的是，起居录里没有先帝和地宗道手见面的信息，要么是被抹去，要么不在皇宫，所以起居郎没有跟在皇帝身边。蜡烛渐渐燃尽，许二郎吐出一口气，后面的我还没来得及看。许七安当即离开书房，回了自己房间。清晨，王思慕坐在梳妆台前，在丫鬟的帮忙下梳好时下最流行的发髻，画了眉，摸了唇脂，脸蛋铺上浅浅一层珍珠研磨的妆粉，再抹上一点点的腮红，有那么一点浓妆淡抹的味道了，精致不显妖艳。她穿上一件褐色宫裙，透着端庄素雅，昂贵的面料和繁复的款式则添加了几分高贵。这身装扮是经过一番深思熟虑的。众所周知，许家主母是一个心思深不可测的女子，手段极其高超，是她将来的头号大敌。所以她若是仗着首辅嫡女的身份大张旗鼓，耀武扬威，反而容易被对方抓住破绽，以退为进，控诉她王思慕缺乏家教。因此要低调内敛，要走中庸之道。真期待啊！她是王家嫡女，幼时见到母亲和受宠的小妾明争暗斗，也见过那些不知天高地厚的庶女试图与她争锋，抢走她嫡女之位。但到了少女时代，这些乌烟瘴气的人物统统成了如烟往事。王小姐在王府的地位就如同独孤求败，坐在山巅就差寂寞的弹琴。家里没有敌手，她就和外面的千金小姐们玩耍，打服过勋贵之女，压制过宗室郡主。京城高官女眷里，能让王小姐自愧不如，打从心底忌惮的人物，就只有一个皇长女怀庆。但后来她才发现，小小一个徐府隐藏着一位不容小觑的女人，而这个女人也许就是她未来的婆婆。前天收到许家大小姐递来的请帖后，王思慕就知道那位许家主母打算正式会一会自己。这是好事也是坏事。好在于许家主母终于认可了自己，认为这是一个令人满意的儿媳妇。坏则是这趟邀请恐怕是杀机重重，步步惊心。如果她应对不好，落于下风，很可能未来都会被压制。可是正因为这样才有趣啊。王小姐是一个好斗的女子，她满脑子的聪明才智无从施展，如果未来婆婆是个手腕平平的人物，那也太无趣了些。表面柔弱，实则心机深沉的许家小姐，才华横溢，舌灿莲花的许二郎，以及让满朝勋贵诸公忌惮不已，让陛下都恨得牙痒痒的许大郎。能教出这样后辈，许家主母真是个让人想想都战栗的对手啊。但正因为这样，才值得让人期待。王思慕带着侍女和护从，雄赳赳气昂昂地进了马车，宛如带着千军万马出征的女将军许七安坐在厅中吃着酱肘子，丽娜和许灵英过来蹭吃。婶婶正使唤着家里的仆人洒扫庭院，扫落蛛网，都弄干净些，人家是首辅大人的千金，身份高贵，不能失了礼节，不能让人家看不起。许宁燕、许灵英，婶婶扭头一看，发现侄儿带着闺女在偷吃她酒楼里买的菜，顿时大怒：你俩要气死我吗？好你个许宁燕，自己成日吊儿郎当，至今也没一个相中的姑娘，是不是嫉妒二郎先你一步？婶婶你误会了，改天带你去我的鱼塘划船，里面全是凶猛的鲨鱼、鳄鱼。婶婶把侄儿和闺女赶出大厅，继续带人忙活。为了能够给王家千金留下一个好印象，为了能够缔造和平的关系，婶婶煞费苦心。小豆丁被婶婶赶出大厅，只能一个人寂寞的在庭院里玩耍。婶婶咳嗽一声，朝侄儿露出微笑：那个宁燕啊，我记得你上次在伙房做过几道菜，样式和口味都很独特。婶婶是觉得人家王小姐是首辅千金，
山珍海味吃惯了，偶尔吃些不一样的。哦，我去伙房教一教厨娘。许七安对待会儿的好戏充满期待，现在婶婶提什么要求，他都会答应。另一边，小豆丁被赶出大厅后，一个人在院子里玩了片刻，觉得无趣，便跑去了姐姐许灵月房间。眼见入秋了，许灵月在给心爱的大哥做秋装，用的料子是当初远景地刺的锦缎。许灵月的针线活出类拔萃，她做的袍子比外头铺子里买的更好看精细。李妙珍带着女鬼苏苏来帮忙，天宗圣女当然不会做女工，但苏苏还活着的时候，可是一位正经的大家闺秀。琴棋书画、针线女工都是必备技能。这些年，李妙珍的衣服甚至肚兜都是苏苏带着手底下的女鬼帮忙做的。许灵月看了一眼自顾自爬上桌去拿糕点的妹妹，一边绣着花纹，一边柔声道：“灵英啊，想不想有个嫂子？”嫂子是什么？许灵英又开始吃起来。嫂子就是二哥的媳妇，将来要管家里银子的。许灵月柔声道。许灵英哦了一声，还没到认识经济大权重要性的年纪，反倒是苏苏冷笑一声：“灵月小姐这话说的，就你家二哥那点俸禄，支撑得起许家的开销？你娘买名桂花草，动辄10几两银子，都是谁挣的银子？”许灵月抿了抿嘴，浅笑道：“是大哥挣的银子。”许家发迹共有3次，一次是玲珑发狂那次，许七安救临安有功，远景帝赏了一笔财物；另一次是封爵那次，同样有一大笔的银子和良田。2次发迹中，许灵月把购置了好些铺子，卖颜值的、绸缎的、杂货等。这些铺子名义上是婶婶打理，实则是许灵月在控制。第3次发迹就是年初10基金作坊分润的银子，这是一笔难以想象的巨款，直接让许家有了一座金山。要不是银子实在太多，婶婶这样勤俭持家的女人也不会时不时的烧钱养花。当然，许家表面上的财产并不包括许七安藏在地书碎片里的私房钱，官银、金锭以及曹国公珍藏的宝贝，足够堆起一座小小的宝山。苏苏哼哼2声，振振有词。所以，就算将来要管府上的银子，也得是许宁燕的媳妇来管。许灵月眼里闪过犀利的光，笑眯眯道：“那苏苏姑娘觉得，你认识的人里，谁有大哥最般配？”苏苏巧妙地避开了许灵月的死亡追问，嘀咕道：“这我哪知道呀？你家大哥风流好色，甘愿花8000两为教坊撕花魁赎身。”这话戳到许灵月痛处了。许灵月这丫头怀疑苏苏和他大哥有奸情，直觉真敏锐啊。苏苏也不赖，反手就用8000两刺许灵月心窝。天宗圣女坐在一旁悠闲地吃糕看戏。许灵英在姐姐房间里吃了会儿糕点，大人说的话她听不懂，就觉得无聊，于是拿着才布料的尺子跑出去了，在院子里挥舞尺子，黑黑厚厚，仿佛自己是仗剑江湖的女侠。一路玩到徐府大门口，见往日禁闭的中门敞开，许灵英就丢了尺子，爬上高高的门槛，张开双臂，在上面玩平衡。灵英姐儿，快回去，快回去，待会儿有客人要来。门房老张挥了挥手。许灵英站在门槛上，努力保持平衡，歪着头问：“是我二哥的媳妇吗？”门房老张无言以对，又挥了挥手。许灵英一歪头，就从高高的门槛掉下来了，拍拍屁股蛋，欢快地跑开了。另一边，车轮铃铃，王思慕的豪华马车缓缓停靠在徐府门口。丫鬟从马车底下取出凳子，迎接大小姐下车。王思慕看了一眼徐府大门，微微点头。虽然远不及王家那座御赐的宅子，但在内城这片繁华地段买这么大一座宅子，许家的财力还是很丰厚的。掌管王府财政多年，王思慕仅是看一眼，便估测出这座宅子最少值7000两。门房老张知道贵客已至，慌忙上前迎接，引着王思慕和贴身丫鬟进府。王思慕深吸一口气，调整心态，跨过门槛。突然，王思慕脚底踩到了什么东西，低头一看，是一把尺子。尺子象征着规矩，许家主母把尺子丢在门口，显然是为我准备的，这是要给我立规矩。王思慕脸色微变，心说这许家主母脾气好生霸道，不好相处啊。丫鬟见他停下来，便问道：“小姐，怎么了？”“没什么。”王思慕语气平淡道：“尺子掉这里了，捡起来给人家送回去。未必是敲打，也可能是许家主母对我的试探。毕竟我父亲是首辅，真嫁了二郎，算是下嫁了。他怕我是个性格跋扈刁蛮的，所以才丢一把尺子来试探。若我真是个刁蛮任性的千金，必定勃然大怒。但我显然不会这么肤浅。他今天没有打算和许家主母斗，所谓知己知彼，百战百胜。他今天是来刺探情报的，先摸清楚许家主母的手段和脾性，才好决定以后的相处之道。那位主母看来和他想的一样，都在试探，果然是个高手啊。”老张一边引着贵客往里走，一边让府里下人去通知灵月小姐。王思慕穿过外院，进入内院时，恰好看见许灵月笑着迎出来。许家妹妹穿着藕色的长裙，梳着简单素雅的发髻，瓜子脸清丽脱俗，五官立体感极强，却又透着让男人疼惜的柔弱。“王家姐姐，上次是会后，便一直没时间邀您来府上做客。”
今日终于得偿所愿。许灵月笑容清澈甜美，说起来诗会时害妹妹落水，姐姐心里一直过意不去。王思慕笑容端庄温婉，两女握住彼此的手，俨然是相亲相爱，感情深厚的好姐妹。进了内厅，王思慕终于见到了传说中的许家主母，她笑盈盈地坐在主位，慈眉善目地望着自己。她是那么惊艳，有一张尖翘的瓜子脸，五官精致绝伦，乍一看去根本不像是身边许灵月的母亲，更像是姐姐。对于这位许家主母的美貌，王思慕既惊讶又不惊讶，因为只要参考身边的许灵月以及爱慕的许二郎，大概就能猜到这位主母的风华绝代。他惊讶的是，这位主母保养得这么好，完全看不出是3个孩子的母亲。许夫人，王思慕盈盈施礼。王小姐别客气，快快请坐。婶婶面带矜持的微笑，示意王思慕入座。她当然不能表现得太热情，毕竟这是准儿媳妇，那么自己婆婆的架子还是要有的。王思慕入座后，看向贴身丫鬟，笑容温婉。方才入府时，在门口看见一把尺子，便让丫鬟给捡起来了。等丫鬟把尺子放在桌上后，婶婶一愣，咦，灵月，这是你的尺子吧？怎么丢门口去了？许灵月定睛一看，果然是自己的尺，哎呀一声道：一准是林英丢那里的，方才他拿了我的尺子去耍，好厉害的手段，竟让我无言以对。王思慕勉强一笑，他总不能说一个孩子的不是。接着王思慕让护从送上来礼物，因为要在这里用膳，所以带了一些名贵的糕点，再就是送给婶婶和灵月的一些首饰。这首饰可不是一般的首饰，是皇城里专为后宫妃嫔打造首饰的匠人的作品。当然王思慕不会刻意点出匠人的身份，那样太低端了，只会显得她是个肤浅爱炫的女子。她只说是皇城里的匠人做的，这意味着什么？但凡有点见识的豪门千金妇人心里都清楚，王小姐有心了。婶婶收到首饰还是蛮开心的。王家嫡女见状便明白了自己的小伎俩并不足以让这位主母惊讶。厅外，许灵英发现大哥坐在走廊的长椅上，侧耳聆听着什么，屁颠颠的跑过去：大哥，你在干嘛啊？大哥在看戏，不听戏。许七安摸了摸他脑袋，我也要听。许灵英挥舞着双臂，许七安把妹妹抱起来放在腿上，许灵英也装模作样的侧耳聆听。王家小姐战斗力就这，毕竟没有嫁过来，客气含蓄点是可以理解的，但未免也太和气生财了吧。就我对王小姐的认识，她应该是个极有主见、极强势的人，不可能不试探婶婶的水平。她怎么还没出手？我等着她噎婶婶呢。厅内，王思慕毫无破绽的和许家主母以及许灵月闲聊着。经过一段时间的试探，王思慕错愕的发现，这位许家主母并没有他想象中的那么高深莫测。王思慕本身是个宅斗小能手，对于同类有着敏锐的嗅觉，但在许家主母这里，他并发现任何同类特征。他性格比较率真，对自己的试探视若无睹，好像根本不懂勾心斗角似的，并且似乎因为他首府千金的身份，对他特别客气，生怕招待不周似的。比如聊起胭脂水粉的时候，立时就没了长辈的架势，喋喋不休的像个小姑娘，甚至还抱怨外头铺子的账簿看不太懂，只能让许灵月帮忙管理，自揭其短。不管怎么看，她都不像是那种手段高超的女子。王思慕心里产生了深深的困惑。之后婶婶就提出让许灵月带王思慕在府上逛逛，因为暂时摸不清许家主母的深浅，王思慕也想着出去散散心，转换一下心态，伺机再战。许府的规模不及王府，但也是3进的大院，内院和外院都配备着花园和小池，加上婶婶是个爱花的人，花圃里栽种着许多名贵的花草树木。王思慕身为顶级世家的千金，知道真正家底殷实的人家才会有闲情和财力培育珍贵花草，于是对许家的财力高看了几分。庭院里，小豆丁在打拳，丽娜坐在石椅上，一边啃肘子一边指导徒弟。那是舍妹灵英。许灵月含笑介绍，只听二郎提过，但他似乎不愿多介绍这个孩子。王思慕微微颔首道：灵英妹子习武。是啊。许灵月叹口气，家里只有二哥是读书人，但二哥学业繁重，一直没时间教导他，送他去学堂又给人欺负，娘也无奈，所以干脆就让他习武了。王小姐皱了皱眉，这样可不好，女子还是得读书明理的，越知书达理，将来越能嫁个好人家。她想了想道：不嫌弃的话，我可以帮灵英妹子启蒙。许灵月甜甜笑道：多谢思慕姐姐。王思慕浅笑一声，如果能成为许灵英的启蒙老师，想必也能收获一些许家人的尊敬，并彰显自己的才华。许灵月又道：这个家里啊，娘最头疼的就是灵英，对她无可奈何。许灵英是许家主母的弱点，王思慕迅速提取出核心要素。不过许家主母似乎也没有他想的那么可怕。王思慕脸上挂着轻松的笑容，这时他听丽娜训斥图：你笨死了，几套拳法都
都学不好，什么时候能举起石桌？举起石桌，这么小的孩子就要举石桌？然后他就看见丽娜2根指头捏起石桌，轻松写意。王思慕勉强笑了一下，那位姑娘是？哦，她叫丽娜，南疆古族的姑娘，暂时住在府上，教林音习武。许灵月说，是个有真本事的严师呢。王思慕说道。两人拐过廊角，看见许七安和钟离坐在屋檐上晒着太阳，嘀嘀咕咕地说话。王思慕心里一动，试探道，听说许银罗父母早亡，为了培养他成才，许夫人一定绞尽脑汁，煞费苦心吧？可不是吗？许灵月轻叹一声道，小时候爹非要让大哥习武，我娘不同意，想让他和二哥一样读书，为此爹和娘较劲了很多年。厉害！王思慕心里惊叹起来。整个大凤都知道许宁燕是读书种子，就连父亲王真文都有过此子若是读书人就好了这样的感慨，但因为许家二叔非要让许七安习武，白白浪费一个精才绝艳的读书种子。没想到许家主母早在多年前便慧眼识珠。许灵月继续道，年少时大哥和娘关系不睦，时有争吵，一气之下搬出了府，住在紧邻的小院里，一住就是5年，直到搬来内城，一家人才继续住一起。什么？连许七安都斗不过许家主母，连那个堵在午门怒骂诸公、蔡氏口刀斩国公、桀骜不驯的许银罗都被许家主母逼得年少时便搬出许府。王思慕这才意识到，之前的一切都是伪装，所谓的率真，所谓的不善争斗，方才的一切都是许家主母故意展露给自己看的。王思慕呼吸猛地急促一下，脸色前所未有的严肃。我果然还是太自负了，以为闲聊了片刻就能穿透许家主母的深浅。不过他确实厉害，要是我没打听许家其他人的事，我也被他的外表给欺骗了。王思慕如临大敌，精通宅斗技巧的他，深知真正的高手是从不展露獠牙的。那些仗着宠爱便得意忘形，恨不得把嚣张跋扈写在脸上的女人，她们本身没有手段，靠的不过是取悦男人。可当恩宠不在，她们又会迅速垮台，失去东山再起的机会。懂得伪装自己的人才是真正的高手。而许家主母的伪装，竟连自己这双火眼金睛都被欺瞒。相比起来，身边的许家妹妹比起她母亲委实差了太多。至少自己早就通过当日诗会的事故，知道她是个有手段有心机的女子。我倒是对她越来越好奇了，她是通过怎样的手段让桀骜不驯的许银罗都忍气吞声的搬走？而且许银罗发迹后竟对这个家不离不弃，依旧敬他。王思慕一边忌惮，一边涌现极强的好奇心，心态就如同怀庆看到兵书，如饥似渴的想要学习。王思慕今天来许府有3个目的：一、试探许家主母的深浅；二、看一看许府的底蕴，其中包括宅子、财力，还有各方面的家居陈设；三、初步了解许家成员的性格、爱好，以确保将来拉拢谁、打压谁。对于一个女子来说，这是必须要掌握的情报和东西。将来真与二郎成亲了，她是要住进来的。许家主母的深浅，她有了逐步的判断，深不可测。现在他打算借机看一看许府的底蕴。两人闲聊着，逛着许家大宅。这一趟逛下来，王思慕对宅子颇为满意，将来就算自己住在这里也不会觉得寒碜。唯一的问题是，府上的侍卫似乎少了些。王思慕故作漫不经心的语气，因为不管是爹还是大哥二哥都没什么心腹下属，所以只雇佣了护从，没有侍卫。许灵月解释道。王思慕微微颔首，看家护宅的侍卫必须得是心腹，否则很容易做出监守自盗的事。再者，男主人不可能一直在府，府上女眷若是貌美如花，更是危险。这样的话，防卫力量就弱了些。王思慕暗暗皱眉，虽然他可以带自己王府的侍卫过来，但这种行为对于夫家来说，既是不稳定因素，同时也是一种挑衅。许灵月叹息道：许家根基浅薄，这也是没法子的事。说着，不动声色地看了眼王大小姐，见他果然眉梢微皱，许灵月嫣然一笑。这时他们途径许灵月的闺房，王思慕不经意间一看，突然愣住了。他看见一个意想不到的人物，天宗圣女。她为什么会在许府？她怎么会在许府？带着困惑，王思慕落落大方的施礼，柔声道：见过圣女。李妙珍也注意到了这位许二郎的小姘头，点了点头，不冷不淡的回应：王小姐。身为天宗圣女，飞燕女侠，李妙珍的逼格还是很高的，这样的态度并不失礼，反而符合她江湖高手一代女侠的风范。王思慕趁势进屋，瞟了眼自顾自低头做女工的苏苏，心里万分诧异，这个白裙女子的姿色简直让他都觉得惊艳。再加上李妙珍，许家角色美人这么多的吗？王思慕暗暗心惊，表面不动声色，甚至带上微笑。圣女也来府上做客？李妙珍摇摇头：不是，我借住在许府数月了。借住在许府数月了，
他是徐府的客卿。王思慕豁然醒悟，难怪徐府不需要侍卫，当然不需要。有南疆古族那个履历惊人的少女，有天宗圣女李妙真，有御刀卫百户许平志，还有力压天人两宗的许银罗。就算是他王府，也没有这样的高端战力，哪里还需要普通侍卫？徐府虽然在官场底蕴浅，但在江湖上，在某些方面底蕴深厚的吓人。王思慕心说，守卫方面他满意了。他看向苏苏，笑道：“这位姐姐是？”李妙真淡淡道：“她叫苏苏，是我姐姐在外人面前，她是不会说苏苏是女仆的。”苏苏姑娘好。王思慕热情的招呼。苏苏姑娘针线活真娴熟，比我强多了。苏苏微笑道：“我出身不好，将来就算嫁人了，也只是给人做妾的，少不得要干活。倒是羡慕王小姐，出身高贵，十指不沾阳春水。”来了来了。许灵月眼睛一亮，不枉他把王思慕往这边带。这苏苏姑娘似乎对我颇有敌意，可我明明第一次见她。王思慕瞳孔微缩，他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这位叫苏苏的姑娘心仪二郎。他知道自己争不过我，所以说出了做妾这样的话，仗着有天宗圣女撑腰，绵里藏针的用话刺我。王思慕笑了起来，这种熟悉的对角戏让他仿佛回到了主场，从许家主母的阴影里暂时走出来。王家小姐语气柔和：“小妾有小妾的苦，主母也有主母的累，姐姐不用自怨自艾。不过这世上啊，有个道理是不变的，位置越高，本事就要越高。所以归根结底，当个小人、小妾，仿佛是最轻松的，对吧，苏苏姐姐？”苏苏诧异道：“是吗？我看许夫人就过得挺惬意的，丈夫宠爱，子女孝顺。不过王小姐出身豪门，自然是不一样的。这是明褒暗贬啊。”王小姐心说。李妙真在一旁看戏，苏苏和王家小姐你一言我一语的说着阴阳怪气的话，两人都是大师级的宅斗高手，犀利的言辞藏在笑语晏晏中，心态也稳如老狗，丝毫不见怒火。这显然会是一场持久战。李妙真没经历过这种事，所以听得津津有味，只是有些疑惑，这王思慕是许二郎的小姘头，苏苏是许宁燕的小姘头，这两人吵什么？他又看了一眼许灵月，许家妹妹一脸天真温柔，笑盈盈的坐在一边，好像完全听不懂两人的交锋。柔弱的小绵羊才是最危险的呀。李妙真感慨一下，忽然屋顶传来细微的脚步声，略一感应，他翻了个白眼，许宁燕也来听戏了。这混球！李妙真眼睛一转，觉得因为加把火，不能让头顶的家伙太悠闲，找了个机会插入话题，笑道：“说起来，苏苏姐姐家境凄凉，多年前便父母双亡，与我一起相依为命。这次来了京城啊，她就不走了。”王思慕眼里闪过锐利的光。哦，不走了。这个小贱人还真想给许二郎当妾。许二郎明明说过他家里没有妾室的，确实是没有妾室，因为没有正式纳妾。王思慕心里陡然一沉。李妙真接着说道：“苏苏和许宁燕情投意合，我打算把苏苏留在许府，不求有个正妻的位置，当个妾便成了。”啊，许宁燕的小妾，那没事了。王思慕柳暗花明又一村，露出发自内心的友好笑容。哦，和大哥情投意合呀。许灵月眼里也闪过锐利的光，皮笑肉不笑道：“苏苏姐姐瞒得真好，我竟一直没发现你和我大哥情投意合。真好呢，福香姑娘病故后，大哥一直郁郁寡欢，这下好了，有了苏苏姐姐，想必大哥能渐渐开心起来，这是把我比作风尘女子吗？”苏苏看了许灵月一眼。李妙真听见轻微的脚步声离开了，许宁燕悄悄的来，又悄悄的溜了。莫名其妙的火烧到我身上了，以灵月的性子，怕不是要在我衣服里藏针？不行，不能让婶婶逍遥法外，我要看她被吊打。人要有初心。许七安黑着脸，大步走向内厅。婶婶拎着小铜壶，弯着腰，在给自己心爱的盆栽浇水。嗨嗨！许七安咳嗽一声，吸引来婶婶的注意，道：“婶婶啊，我刚才看见林月带着王小姐去做针线活了。你说她也真是的，人家是来做客的，哪能让人家干活？”婶婶一听就急了：“这哪行啊？林月这丫头也不比林英聪明到哪儿，心眼太老实，整天就知道干活。将来嫁人了，可不给未来婆婆当婢女使唤。人家王小姐是首府千金，带人家去做针线活算怎么回事？气死老娘了！”说完，婶婶忽然想起了什么，道：“宁燕啊，家里好像没有琉璃杯，只有最普通的瓷盘瓷杯，到午膳时间还早，你帮婶婶去买一些回来。”婶婶好言好语的商量：“有几个琉璃杯，咱们家更体面不是？不能让王家小姐看清了。”“好好，婶婶你赶紧去吧。”许七安催促。婶婶急步离开。“婶婶加油，婶婶走好。”望着婶婶娉婷多姿的背影，许七安露出笑容。买杯子的话，一来一回要许久，那样就看不到婶婶这个黑铁插入王者战斗里被血虐的凄惨下场了。许七安想了想，取出玉石小镜，把曹国公司宅里珍藏的一套龙血琉璃玉盏摆在桌上，再把龙凤呈祥小瓷缸、几个青花瓷盘子取出来，
送到厨房，让厨娘用它们来盛菜。另一边，婶婶踩着小碎步，风风火火地进了女儿的闺房。这里气氛已经有些剑拔弩张，三个女人暗暗较劲，就如同绝世高手比拼内力，陷入僵局，谁也奈何不了谁。好端端的做什么针线活呢？婶婶进入房间，瞬间打破僵局。绝世高手外放的内力如同退去的潮水，成天就知道做这些活计。你现在也是徐府的大小姐了，要有与身份对应的自觉，明白吗？婶婶训斥女儿。娘，知道了。许灵月低着头，苏苏微笑地喊了一声许夫人，便收敛爪牙，低头缝袍子。她一来就压制住了灵月和苏苏，王思慕看在眼里，伏在心里。他在府上的时候，母亲说他能反驳的母亲无言以对。而许灵月和苏苏在许家主母面前，他看到的是完全的压制，连顶嘴都没有。婶婶见王思慕没有再做针线活，松了口气，想着既然来了，便坐下来聊聊，和蔼可亲地解释道：都怪我平时懒得管外头的铺子和田地，还有司天监那边的分红，这些全是灵月管的。他每天忙得不停，养成习惯了，来了，他开始敲打我了。他的意思是，我将来如果想管家里的账，得先过许灵月这一关。王思慕暗自思忖。婶婶来了之后，房间里就一片和谐。许七安站在屋顶，听着房间里女人们没营养的对话，心里不由得对王思慕佩服起来。他很好的压制了本性，完全把自己演成一个温顺温婉的大家闺秀，试图给婶婶和我们一家人处无害的印象。不愧是王首府家的千金，有几把刷子的。午膳渐渐临近，婶婶带着王小姐和家里女眷们去了内厅，准备开饭。每日的伙食如何，也是衡量徐府底蕴的标准之一，但是有客人在的场所，菜肴丰富是理所应当的。所以王思慕看的不是菜色，而是瓷器。婶婶招呼王小姐入座，王思慕看了一眼桌上的菜肴，都是刚端上来的，并没有动过。此时刚到饭点，这里又是主桌，家里明明有男人在，为何是他们先吃？王思慕试探道：怎么没见许银罗？婶婶摆了摆手，随口道：府上就他一个男人，与你同席不便，我让他去自己房间吃了。王思慕心里一跳，深深地看着许家主母，心说：你又是怎样忌惮着他的呢？许银罗。这时婶婶拿起御酒壶，热情招待：这是府上酿的甜酒酿，尝尝。王思慕下意识地端起酒杯，这个时候他才发现酒杯有问题，它呈黄玉色，略带一抹淡淡的嫣红。初看时，王思慕以为这是寻常玉杯子，入手才发现竟是琉璃，色泽如玉，内中带着如血般的嫣红。王思慕手一抖，婶婶的甜酒酿顿时倒歪，泼洒在桌上，溅在他衣裙上。哎呀，怎么那么不小心啊！婶婶赶紧把酒壶和杯子丢一边，掏出帕子给王思慕擦拭衣裙上的酒渍。龙血琉璃。王思慕惊呆了，琉璃本就珍贵，而龙血琉璃是西域一种极为罕见的土烧制而成，产量极低。西域与中原关系亲密时，龙血琉璃时常作为贡品流入中原，通常被制作成器皿酒盏，陛下宴请群臣时才会拿出来使用。随着西域和中原关系渐渐冷淡，龙血琉璃很多年没有流入中原，京城贵族千金难求，大多都珍藏在家中，偶尔自己拿出来使用，但绝对不会用来宴客。他快速扫了一眼，发现桌上全是龙血琉璃盏，是一整套琉璃盏，价值足以买下2座徐府。婶婶给他擦拭干净后，继续满了一杯，道：是不是累了？语气里夹杂着关切。敲打归敲打，但这是立场之争，他本人其实是很重视我的，许家主母要表达的是这个意思吗？王思慕抿着唇不说话，他心里有些感动，他领会到了许家主母对他的尊重和看重。来，尝尝这些菜，都是我们徐府独有的，外面你吃不到。婶婶热情地介绍桌上的菜肴，充分扮演一位女主人兼未来婆婆的角色。确实有几样王思慕没有吃到过的菜，让他眼前一亮。外皮烤得焦脆的烤鸭，切片用薄薄的面皮裹着，既好吃又垫胃，外向难看，但入口软嫩，咸淡适中的红烧狮子头，香味浓郁，酥化不腻的扣肉。徐府虽然是新晋的世家，但财力不容小觑啊。王思慕刚这么想，突然目光一凝，他直勾勾地盯着盛鸡汤的小瓷缸，心说：你不对劲。王思慕出身官宦世家，自身又极有才华，鉴赏能力极强，他很快就看出桌上这些瓷器不简单，每一件都是古董，收藏价值极高的古董。这不是常态吧？怎么可能有人用古董当日常使用的器具？安静吃饭的气氛里，王小姐内心掀起了巨大的震惊。定了定神，王思慕转而观察起席上的女眷们，那个苏苏姑娘没有上桌吃饭，这说明她即使嫁入许家，也只能当一个小妾。李妙珍性格寡淡，不冷不热，符合她天宗圣女的身份。许灵英和这位南疆姑娘倒是让王思慕吃了一惊，
心说哪有这样吃饭的？他们不怕噎着吗？不怕烫吗？他们是在演我吧？如果这么小的孩子就会演，那也太可怕了。可若不是演戏，许家主母这样治家严谨的人，怎么会容忍他们如此失礼？王思慕浮想联翩中，一顿饭结束了。他在心里做了总结，许家主母虽然手段高超，但不是咄咄逼人的主母，相反，大部分时候很温和很率真，就像个小姑娘。真是个可怕的女人啊！许灵月最多只继承了她母亲3、4分的水准，在王思慕看来是个高手，但谈不上劲敌。至于这位许家小妹，她暂时还没机会试探。于是吃完午膳后，王思慕看见小豆丁在庭院里玩耍，他便找了个机会独自出来，手里端着一盘糕点，招招手，笑道：“林英，到姐姐这里来。”许灵英看到吃的，屁颠颠的就过来了。她果然爱吃，只要有吃的就很容易控制。王思慕心里一喜，柔声道：“听你姐姐说，你在学堂的时候被人欺负了。”许灵英注意力都在糕点上，一边吃着一边委屈地说：“有个小胖子抢我吃的。”她旋即大声宣布：“大锅帮，我报仇了！”许灵月没骗人，真的有人欺负她，所以她才不上学的。可怜的孩子。王思慕摸了摸她脑袋，语气温柔：“那你还想上学堂吗？”小豆丁摇头：“那姐姐教你怎么样？”小豆丁看了一眼糕点，点头了。王思慕露出欣慰的笑容，他可以教一些速成的知识给孩子。等到他回府了，这孩子无意中在父母面前展露新学的知识，许家主母肯定会问，许灵英就会把自己默默教他读书的事说出来。向来许家主母知道后会对我心生感激，而我却不邀功。来，姐姐教你算数。在翰林院膳堂吃过午膳后，许新年骑马离开皇城，飞奔着往家赶。他总觉得心里不踏实。王思慕性格颇为强势，有主见，而娘又是个喜怒都挂在脸上的，如果王思慕做出一定的试探，惹娘不开心，娘恐怕会当场甩脸。另外，府上全是一群妖魔鬼怪，林英、丽娜、天宗圣女、女鬼苏苏，还有最阴阳怪气的大哥。许二郎觉得自己得回来控一控场。进了府，在外厅和内厅转了一圈，没看见王思慕，但又发现他的2个丫鬟站在厅中，便问道：“你们家小姐呢？”“在院子里呢。”丫鬟恭敬回答。许二郎出了内厅，转向内院，果然发现王思慕坐在石桌边，像是一朵没有生气的纸花，呆愣愣的。许灵英站在一边，吃一口糕点，又看一眼未来嫂子，想着赶紧吃完走人。许二郎心里一沉，这是怎么了？是不是闹翻了啊？我回来的还是太晚了。思慕，思慕。他走过去，轻轻摇晃王思慕的肩膀。王思慕缓缓抬头，缺乏神采的眸子木然地看着他。几秒后，王思慕悲从中来，紧紧握着他的手，垂泪道：“二郎，你妹妹气死我了，你和林月闹矛盾了。”许二郎眉头直皱，他瞬间脑补出了过程。王思慕和许灵月闹了冲突，许灵月一脸委屈地找大哥投诉，大哥肯定说了什么气人的话，才把王思慕气成这样。大哥这个人最阴阳怪气了。王思慕摇摇头，看向没心没肺的许灵英，抽泣道：“是他，我一片好心叫他算数，他硬是要气我。”许二郎倒抽一口凉气，神色复杂地看着他：“你何必自讨苦吃呢？书院的先生、李道长、楚元稹，他们都被林英气得不轻，何况是你？”王思慕不信道：“可是林月说林英不读书是因为在学堂受了欺负，而这也是事实，所以我便想着教。”他似乎反应过来了，不再说话。两人沉默对视。远处的屋脊上，许七安笑出猪叫声。李妙真踢了他一脚，但自己也憋笑，憋得很辛苦。我终于知道楚元稹为什么那么生气，哈，这家伙也试图教林英算数，不行了，我肚子笑疼了。许七安捂着肚子笑出眼泪，他终于知道云麓书院里楚元稹面对了什么。你家大妹妹心可真黑哦。李妙真笑道：“去，你心才黑。”许七安道。李妙真板着脸。许二郎环顾四周，见周围只有一个小豆丁，便坐了下来，硬着头皮说了些甜言蜜语，总算哄好王思慕。随后他脑海里浮现许灵月昨夜悄悄来找他说的那番话：“思慕，我昨夜想了许久。”等王思慕看过来，他深吸一口气，继续说道：“自从大哥得罪陛下后，许家其实一直在悬崖边缘徘徊。大哥的意思是想带家人一起离开京城，至于我留不留京，看我自己的选择。我苦读10几年，好不容易有现在的功名，无论如何都不离京的。但是我想再等等，等我有了更高的位置，有了更大的家业，再把你娶过门，总不好让别人笑话你挑男人的眼光不成。”王思慕握着他的手，没有了所有委屈，眼神从未有过的温柔。黄昏来临前，婶婶给了王思慕一大堆的回礼，还送了自己佩戴多年的玉镯子。王思慕带着丫鬟离开，
回首时看见许家主母带着2个女儿目送，许灵英开心地挥手。他的目光掠过3人，看向屋脊上，许七安站在高处，朝他点头微笑。李妙珍和披头散发的姑娘在他左右两侧。不知为何，今日虽受挫了，可他能从这个家里感受到一种轻松，他们活在这种轻松里，一种岁月静好的轻松。黄昏后，王府摆满山珍海味、美味佳肴的餐桌上，王首府看了一眼女儿，道：“心事重重的，在想什么？对了，你今天去了徐府，感觉如何？”王二哥搭茬道：“许家刚发迹不久，怕是各方面都不能让妹子你满意吧？”王大哥皱了皱眉，这样的话，将来你若真嫁给许慈舅，嫁妆就得丰厚一些了。2个嫂嫂闻言，心里顿时升起优越感。他们家喝酒用龙血琉璃盏，盛菜用珍贵古董，看家护院都是4品高手。朝廷所有的基金作坊，每年要分出1成的利润给徐府。王思慕淡淡道：“什么？朝廷所有基金作坊分出1成？”做生意的王二哥吃了一惊，这是一笔难以想象的巨额财富。龙血琉璃盏当酒杯，王大哥面孔呆滞，2个嫂嫂一脸艳羡。王夫人露出满意的笑容，问道：“那王家主母如何？以思慕的手腕，想来不难压制她吧？”首府王真文微微颔首，赞同夫人的话，自己女儿什么水平，他是知道的。王思慕悠悠道：“许家主母深不可测。”王家人面面相觑。王大哥喟叹道：“许家不简单啊。对了，爹，谈判怎么样了？”他没指望父亲回答，因为过去的几天里，他有问过同样的问题，但涉及朝廷机密，王真文连亲生儿子都不透露，最多3天就能出结果了。王真文淡淡道：“大凤和妖蛮的谈判，无非是眼前的利益和以后的利益，以后的利益只算天头，眼前的利益最为重要。而妖蛮那边能拿出来的是战马，是铁矿，是皮毛，是割让的领地。”夜里，书房，许七安听完先帝起居录，随手拿起许二郎的稿子，发现是针对晋国铁骑的策略。许二郎喝着茶道：“这是我自己瞎琢磨的。”二郎不愧是主修兵法的，写得头头是道，思路清晰，就是不知道是纸上谈兵还是真有实效。许七安看完便把稿子还给二郎。东北深处背靠着汪洋的某座漆黑山谷，海浪拍打在礁石上，崖壁上发出轰隆隆的巨响，溅起血丝速溶般的白沫。山谷正中央是一座100丈高的祭坛，祭坛上立着2尊巨大石像，一尊石像穿如袍，戴如冠，长须垂在胸口，年迈儒者的形象他眉心皲裂；另一尊石像穿着长袍，戴着荆棘王冠，面如冠玉，风姿绝代。清晨的第一缕夕光照在祭坛上，这座戴荆棘王冠的雕像忽然颤抖起来。祭坛的更远处是一座规模宏大的城邦，城邦就是巫神教的总部。这座城邦叫径山，山名便是城名，晋国的国名也来源于这座竖立着祭坛的高山。在巫神不显于人间的当世，大巫师便是巫神教最高领袖，巫师体系的一品。大巫师，当代大巫师叫萨伦阿古，是一位从遥远古代便存在的顶级强者。初代监正还没有专职的时候，身份是这位远古强者的弟子。萨伦阿古的形象是一位披着斗篷、戴着兜帽的老者，他没有住在径山城里那座高耸巨大的巍峨宫殿里，而是在径山的山脚修了一座草屋，养着一群羊。每日清晨，径山城的巫师们就会看见这位伟大领袖唱着山歌，在朝阳出生的背景里赶着一群羊上山。萨伦阿古摘下腰间的酒壶，喝了一口餐酒，满足的啧啧2声，然后握着赶羊的树枝在地上轻轻一点。伊尔布，过来。一名同样裹着袍子戴着兜帽的巫师出现在树枝点过的地方。大巫师，名叫伊尔布的巫师躬身道：“伤势复原了吗？”萨伦阿古笑眯眯道。伊尔布点点头，声音低沉：“大巫师，那位出现在楚州的神秘强者究竟是何人？我推算不出他的来历。你推算得出来，你就是大巫师了。”萨伦阿古慈眉善目：“不用搭理他，那是佛门需要头疼的人物。我们要面对的是魏渊。刚才巫神传下法旨了，巫神终于能透出力量，影响现实了。”伊尔布惊喜道。萨伦阿古没有回答，张开手心，不知何时多了一枚玉扳指，道：“去告诉晋国的小家伙，3月之内踏平北境。”待伊尔布离开后，萨伦阿古看了眼遥远的祭台方向，嘀咕道：“让我去大凤京城找那屠孙的麻烦。大凤境内，我可打不过他，头疼。”萨伦阿古叹口气，这一口气叹下去，阳光明媚的径山城瞬间一片阴云笼罩，刮起狂风，电闪雷鸣。也是这样的早晨，黄仙儿和裴满西楼乘坐马车，如约来到徐府门外。慵懒妩媚、脸蛋精致如刻的黄仙儿舔了舔嘴唇，兴奋道：“我迫不及待想见一见传说中的许银罗。”裴满西楼手里握着一卷书，笑道：“谈判已经结束，我们见完许七安就要离京了。
晋国铁骑配合无双，战术强大。我有几个问题想要请教他。至于你嘛，就当一个赏心悦目的花瓶，能不能把他拐上床，看你自己本事。黄仙儿舔了舔妖艳红唇，笑道：这男人啊，鲜少有不好色的，不好色通常是因为女人还不够漂亮，而越好色的男人，我越有手段对付。别看他威风八面，若真上了床，也只能哭着求饶，喊我一声姑奶奶。他信誓旦旦，胜券在握。你要有本事，把他拐回北方都随你，但在这之前，不要妨碍我的正事。裴满西楼淡淡道：你的正事。黄仙儿玩着指甲，收敛媚态，啧啧道：我就说嘛，你这种心高气傲的人，怎么会甘心输给一个素未谋面之人？这几天我打探过了，许七安虽是绝世诗才，却从未在兵法方面有所建树。我怀疑那本兵书是魏渊写的，所以我想拜会他，试探试探。当然，如果他真的是那本兵书的作者。裴满西楼顿了顿，微微握拳，语气有些激动，有些渴望。我想向他请教几个问题，问一问北方战士该如何破局。这样的兵法大家，往往一个点子，一个想法，也许就是战争成败的关键。黄仙儿撇嘴：哪有这么夸张？马车停了下来，两人掀开车帘，跃下马车。在门房老张的带领下，黄仙儿跨入徐府，左右顾盼，笑盈盈道：还不错。这段时间来，他随着裴满西楼在重金官府中奔走应酬，见过太多豪宅府邸，徐府的规模和建筑大抵是比上不足比下有余的程度。走过青石铺设的道路，前方是一座外观大气，两侧檐角飞翘的建筑，正是徐府会客的外厅。黄仙儿眼睛猛地一亮，他看见一位穿黑色为底，缠绕金丝银线长袍，悬挂华丽配饰的男子站在外厅的门口，正笑盈盈地望着他们。此人五官如刻，充斥着男性的阳刚，却不又不显粗犷，细看的话会发现其实很俊美。只不过他锐利的眸子，强健的体魄，小麦色的肌肤，让他与俊美的堂弟显得截然不同。没让我失望，仅是这副皮囊就值得姑奶奶好好怜爱。黄仙儿笑容不自觉地妩媚起来。许七安已经在文会上见过他们，因此只是扫了一眼，没有多做打量。黄仙儿这妖女还是一如既往的骚，他心里嘀咕着，表面温和，笑道：两位，屋里请。他只是轻飘飘看了我一眼，并没有流露出男人常有的垂涎和惊艳。可是我和他明明是第一次见面，这肯定不是我魅力不够，而是许银罗这个人，要么对美色有极强的抵抗能力，要么京城里流传的关于他与教坊司花魁的风流传闻，其实是他刻意的伪装。聪慧狡黠的黄仙儿留意到了这个细节，默默记在心里。不管是哪一种可能，都预示着许银罗这个人非一般男人，勾引起来颇有难度。这样不是更有趣吗？如果勾勾手就能滚上床，那也太没挑战性了。听说在京城不知道多少良家女子仰慕他。嘿，姑奶奶要睡大凤最出彩的年轻人，要把京城无数女子梦寐以求的男人勾搭上床。试想，大凤最出彩的年轻人，大名鼎鼎的许银罗，京城无数女子梦寐以求的对象，却被他一个外族人勾搭上床，这是多么解气，多么爽的一件事。既是对京城女子心态上的碾压，回族里也能在姐妹们面前吹嘘，羡煞那群小狐狸精。许七安引着两位妖蛮使者进了厅，吩咐下人奉上茶水。他端坐在主位，打趣道：明知皇帝和我有过节，你们还来拜访，这是要置我于死地啊！因为这两位是妖蛮，所以他提前告诫过家里女眷，今天不要跑外院来。裴满西楼出于礼节，象征性的抿了一口茶，同样笑容满面的打趣：你和大凤皇帝的恩怨早就人尽皆知，我倒是很好期许银罗会如何应对。许七安笑了笑，没有回应，只是说道：我早已不是银罗。裴满西楼点到即止，转而说道：当日文会上看了许公子的兵书，如醍醐灌顶。事实上，在下对许公子慕名已久。黄仙儿嫣然道：奴家对许公子也是仰慕已久呢。他声音娇滴滴的，说话像是在撒娇一般。对于这位狐族美人的搔首弄姿，许七安视为不见，面带微笑。裴满公子的才华同样让我震惊，没想到外族会有一位如此精彩绝艳的大儒。你用自己的才华赢得了大凤的尊重。黄仙儿嘟着嘴娇声道：那奴家呢？奴家就没有赢得公子的尊重吗？你们狐族妖女早就赢得了官场 LSP 的尊重了。许七安心里吐槽，对于这种撩拨性质的搭话，仅是微微一笑。狐族的狐女如今在大凤官场获得一致好评，京官私底下没少谈论，连许二郎都听说了，闲聊时与大哥提及。但即使是我，面对晋国的铁骑，也感到分外棘手。我神族铁骑彪悍，这是九州皆知之事，但匹夫之勇难成大器。裴满西楼感慨道：此次拜访，西楼是来向许公子请教的，向我请教。我只是个搬运工而已，孙子兵法不是我写的，是孙子写的，书名不是讲得很清楚了吗？
你一个精通兵法的大儒，向我请教。许七安心里疯狂吐槽，表面不动声色，只是淡淡一笑。我在兵书里写过，知己知彼，百战百胜。听到他的回答，裴满西楼嘴角笑意扩大，对这位许银罗的水平有了初步的认同，缓声道：是我太焦急了。晋国有2种骑兵，一种被称为火甲军，因身上材质特殊的铠甲成名。他们的坐骑是独角灵兽，优质战马和晋国一种叫怪兽杂交培育的品种。此兽耐力可怕，鳞片防御力惊人，头上的独角配合冲锋时无往不胜。即使是蛮族最强的重骑兵，遇见他们也不敢说必胜。而火甲军足足有4万。另一种是普通骑兵，4万异兽组成的重骑兵，难怪可以横扫妖蛮。许七安心里暗暗惊讶。裴满西楼继续道：而他们的轻骑兵同样不容小觑，奔掠如火。在重骑兵冲锋过后，轻骑兵负责收割散乱的敌军，两者配合，所向披靡。而且北方大多都是平原地势，不像中原，山川河流密布，找好地势就能有效遏制晋国骑兵。请问许银罗，我北方神族该如何应对？我他妈怎么知道？要是我的话，直接 A 上去了，管他那么多呢。许七安脑海里忽然闪过许二郎的稿子，顿时笑了起来，道：如果是大凤的军队在北方面对这样的铁骑，只需要用火炮和车弩轮番轰炸便成。裴满西楼摇头道：因此晋国有轻骑兵，奔行速度极快，只要分散阵营，抗住前2轮轰炸，就能摧毁大凤的火炮军团。许七安道：2个方法，在火炮兵100步之外架设铁刺鹿寨或挖掘陷马坑，只需要用拳头大主管刺入地面，挖出相应大小的深坑，就能有效遏制骑兵的冲锋。轻骑兵不比重骑兵，无法视若无物，冲锋速度一旦遭遇阻碍，又得多挨几轮火炮、车弩。兵无定势，没有地形优势，就要学会自己创造优势。陷马坑、设鹿寨，我也有类似的计策。而现在，如何在平原里制造地利的方法又多了2个。裴满西楼眼睛一亮，默默记下来，而后笑容深深。许公子有所不知，晋国同样有火炮和车弩。据我所知，这些都是你们大凤的前兵部尚书输送给巫神教的。仅仅只是马坑和鹿寨，怕是难以对付晋国骑兵。尼玛，怎么不早说？不只是来请教的，你还是来砸场子的吧？许七安忍不住看了他一眼。这个裴满西楼不单是来请教的，还是来试探他深浅的，因为在文会上被自己一击致命，心里不服气。还好我昨晚看了二郎的一些策略。许七安呵呵笑道：妖蛮2族的骑兵不正要派上用场了吗？他灵活地转换思路，把妖蛮军队拉入阵营，填补己方战力弱点。在许二郎的构思里，本就把妖蛮的军队也计算在其中。裴满西楼仿佛在抬杠，这样的话顶多是势均力敌。不是势均力敌。许七安摇头，若是大凤和妖蛮联手，胜算绝对是碾压晋国军队的，即使他们也掌握着一定数量的火炮，兵种越多，可操作的空间就越多。我给你举一个小小的例子，听说蛮族金木部的每一位勇士都养着一只异兽羽猪，是12部里唯一的飞兽军。另外，金木部的勇士善射。裴满西楼有些失望，金木部的飞兽军虽然善射，但箭矢难以突破火甲军的铠甲。一部分高手或许可以做到，但在大型战场上杯水车薪。许七安笑了，裴满兄头脑还是不够灵活啊，为什么一定要指望箭矢造成伤害呢？既然贯穿伤害对火甲军无法构成威胁，我们何不换一种方式？比如在箭矢上绑上火油，重骑兵甲胄难脱，一旦沾上火油，烈火熊熊，只需片刻就能烧红甲胄，扑又扑不灭，脱又脱不下来。届时他们引以为傲的重甲就成了最致命的破绽。这一招同样出自二郎的想法。裴满西楼微微动容，再难保持平静，低声自语：是啊，既然箭矢难伤，那为什么不尝试火攻呢？重骑兵的铁甲难以独自脱下，一旦沾上火油，他们就算不死也会烧成重伤。金木部的飞兽军居高临下射箭，火甲军躲也躲不开，可行，完全可行。他越想越激动，越想越兴奋，就像被绝世高手开窍了一般。许公子不愧是兵法大家，擅长利用兵种工具，与我的兵道不谋而合。这一番话可谓一语惊醒梦中人啊！可惜神族之中精通兵法之人太少，若早点有人能和我探讨，也许早就想出这一招。我神族又何必如此狼狈？即便是不通兵法的黄仙儿，也想明白了这一招的妙处。他看向许七安的目光多了一抹欣赏，不再是纯粹的烈焰。对这个男人，他心里升起了些许纯粹的欣赏，雌性对雄性的欣赏。试探。裴满西楼喝了一口茶，借此压住内心的激动，同时他有了更贪婪的想法。趁着双方谈性正浓，而许七安也没有藏私的想法，
为什么不趁此机会多从这位一代兵法大家口中套取更多战术？比如他理想中的可以一击必胜的战术。裴满西楼现在已经完全相信那本《孙子兵法》就出自许七安之手，货真价实。于是他的沉吟片刻，说道：“此计虽妙，但这次巫神教来势汹汹，并非只有晋国铁骑而已。否则，以主9大妖的实力，即使受了伤，也不至于让那夏侯玉书如此猖狂。晋国军团中有一位3品巫师、4品巫师，数量不少。他们能操纵士兵，能大范围激发人兽的气血，使其短暂的战力飙升。这次是晋国铁骑如此凶狂的原因。许公子见多识广，应该知道，战场是巫师的主场，一位3品巫师在战场中的作用，要胜过一位3品不灭之躯。在下斗胆，想问一问，有没有直击要害、一锤定音的战术？不灭之躯是3品武夫的名称，过分了呀！你还想要一锤定音的战术？你这是小母牛跳伞，牛逼上天了呀！许七安心里吐槽，扫了裴满西楼和黄仙儿一眼，发现他们脸色严肃，目光专注，似乎真的以为他能说出什么了不得的大战术似的。二郎的稿子里可没有这种战术，他心里嘀咕着，想着随便聊几句，然后委婉的叹息一声，说自己无能为力。台词都想好了，就说战场瞬息万变，岂有纸上谈兵就能解决的事儿？晋国兵力如何？共有多少骑兵？多少火炮？多少步兵？许七安问道。裴满西楼沉吟一下，道：山海关战役时，火甲军的数量达到5万，但都在那一战中折损殆尽。这20年的休养生息，我估计火甲军不可能超过5万，因为不管是骑兵的素养、战术的培育，都是千里挑一，极难培养。至于轻骑兵，数量反倒不多，晋国为了养火甲军耗尽财力，再难养更多轻骑兵了。事实上，轻骑兵的存在是为了一定程度的弥补火甲军的短板。如今8万轻骑兵皆在北方作战，晋国的所有财力都用来养战马了呀。许七安端着茶喝了一口，道：我知道了。他正要说出准备好的台词，打发走这个蛮子，忽然一愣，刚才的对话幻灯片一般的闪过。晋国最多4万重骑兵，轻骑兵倾巢而出，在北方与妖蛮作战。36计里，一个计策突然跃上心头。他放下茶杯，面带沉稳微笑地扫过两人。为什么不尝试偷袭晋国国都呢？哐当，手边的茶杯不小心碰在地上，裴满西呼吸猛地急促起来，以至于胸膛剧烈起伏。许七安的一席话宛如醍醐灌顶，打开了裴满西楼的思路。东北3个国家，其中晋国的国都在最北方，与原本的北方妖族岭的接壤。如今晋国铁骑几乎倾巢而出，内部防守必定虚弱，这确实提供了偷袭的条件。但如果要绕道袭击晋国国都，还得满足一个条件，那就是拥有攻城利器。裴满西楼之前没有想到这个战术，是因为妖蛮两族不擅长攻城战。但现在不同了，有大凤军队的加入，有了火炮、车弩以及攻城车，要攻破一个守军虚弱的晋国国都并不困难。裴满西楼看着许七安，颇为兴奋地说道：此计可行，但必须抓住时机。晋国也知道自己国都守备空虚，那他们必然会有防备。康国和严国的军队尚未出动，如果我没猜错，他们正是晋国赶倾巢而出的保护伞。啊，这个计划不行吗？许七安一愣，接着便听裴满西楼继续说道：但如果大凤军队兵分2路，一路与我神族会师，一路从大凤东北方向突进，与康国、严国的军队交战，这样的话，两国自顾不暇，必定缩减安排在晋国的兵力。同样的道理，巫神教总部的径山城里面的那些高品巫师，是对付敢侵扰国土的大凤军队，还是眼巴巴的守着晋国国都？答案不言而喻。严康两国的军队无暇他顾，高品巫师参与其中，一定要是这样的背景下，我们才能袭击晋国国都。因为不管是康、严两国，还是巫神教高品巫师，都难以在短时间内奔袭数千里，赶去解救晋国。那么国都沦陷在即，晋国骑兵是继续在北境肆虐，还是赶回来救援？裴满西楼越说越兴奋，脑海中甚至为后续晋国骑兵回援制定了一系列战略。裴满西楼郑重起身，拱手道：许公子，你是真正的兵法大家，目光如炬，受教了。原来我的突发奇想竟然如此厉害，莫非我真的是兵法奇才？许七安听得一愣一愣。裴满西楼又道：黄昏后我会在城里的天香居设宴，单独款待许公子，希望许公子光临。许七安点头，好。他跟着站起身，送2位妖蛮离开。黄仙儿不知有意还是无意，腰肢扭得格外风情万种，徒儿摇出动人心魄的弧度，是个容貌身段一流的大美人。勾栏之主许七安默默评价。御书房内，袁景帝坐在铺设黄绸的大案后，手边摆着一摞厚厚的奏折，他只摊开其中一份，来自魏渊。魏渊是本次出征的主帅，这是早就定好的事情。倒不是说大凤没有擅长领兵打仗的人，而是既然有一代军神在，
何必还要费那些麻烦呢？魏渊在折子里给出了自己的思路，他想调集12万军队，其中2万军队北上，与楚州各大卫所的5万兵力会合。这7万人马负责援助北方妖蛮，对付晋国的无双铁骑。另外10万兵马则由他亲自带领，从东北3州出发，突入康国和延国腹地，直捣黄龙进山城。当然10万兵马肯定要从各州调配，京城3大营里最多调出1万精锐，再多就不可能了，因为要守护京城。元景帝沉默地看着这份奏折，半晌没动弹分毫，杯中茶水凉了换热，热了又凉，反复3次后，他提笔批红。谈判结束后，朝廷这个庞大机构迅速行动起来，兵部和魏渊负责调兵遣将，户部负责征调钱粮。现在的朝堂诸公当年都参与过山海关战役，对战事并不陌生。其实从北方战事情报传回京城时，这些大人物便做到心里有数，并默默预热。元景帝展开第2份奏折，来自兵部的，上面是出征将领的名单、职位，大致扫了一眼后，他便嗤笑道：竟是一群打算趁机攫取军功的高于子弟。是啊，跟着魏渊出征，军功可不就相当于白捡。他面无表情的提笔，正要批红，忽然顿住，道：许七安那个堂弟是张慎的弟子，主修兵法，可对老太监诚惶诚恐。老奴记不得了。元景的笑了起来，但朕记得这便没有问题了。云麓书院的人才，又是修的兵法，朕是惜才之人，给他一个随军出征的机会。哼，他若是不愿意，朕就摘了他庶吉士的头衔，把他丢到犄角旮旯里去。当即添上许新年3个字。司天监。监正依旧坐在酒案后，捻着酒杯，半醉半醒地看着人世间。涉级而上的脚步声传来，一袭青衣独自登上八卦台，广袖随着步伐轻晃。来了呀！监正苍老的声音笑道：出征前想过来看看你这糟老头子。魏渊走过来，停在与监正并肩的位置，俯瞰着繁花似锦的京城，感慨道：看了500年，不觉得无趣？无趣。监正点头说道：500年里能入眼的人屈指可数，你魏渊算一个。被逼无奈进宫不算什么，3品武夫能断肢重生，让你恢复成一个男人，轻而易举。魏渊啊，你知道人这一生最难跨越的是什么吗？是你自己。你这一生都在为情所困，可怜可悲可叹。你自废修为，在我看来恰是一次破而后立。你即便不拜我为师，但只要不放弃那颗武道之心，我就可以助你成为一品武夫，古往今来也没几个了。但你却守着宫里那个女人，蹉跎了自己的天赋，蹉跎了光阴，失去了问鼎之高的可能。魏渊站在高处，迎着风笑了。知道当初为何不愿拜你为师？因为你我不是一路人。这世间有人追求长生，有人追求荣华富贵，有人追求武道登顶，而我所追求的是那个年少时树影下拈花微笑的姑娘。监正不再说话，抬起头仰望蔚蓝天空。凡人哪怕是修士也无法看到的天穹高处，某个星辰绽放出了夺目的光华。真漂亮啊！当时之中，魏渊的本命星堪称最耀眼的星辰之一，他本该更耀眼才是，可惜为情所困，令人惋惜。某处山峰，穿着白衣的男人站在绝巅，仰望天穹，喃喃自语。白衣术士身边站着一位紫衣男人，气态华贵，留着长须，自带一股久居高位的威严。如果能将魏渊收入麾下，何愁大业不成？紫衣男人叹息道：元景身为帝王，却想着长生，如此忤逆天道，大奉不灭才怪。白衣术士笑道：不要小看元景。顿了顿，他负手而立道：放眼大奉乃至九州，能率兵打到巫神教总坛的，只有魏渊一人，非他莫属，非他莫属啊！萨伦阿古那老家伙活得太长了，魏渊这次要是能把他给宰了，那才是大快人心。紫衣中年人看了白衣术士一眼，缓缓道：谦儿死了，死在许七安手里，这是你一手安排的吧？白衣术士依旧望着天穹，闻言轻笑一声：你说姬谦啊，本事没学多少，纨绔子弟的习性倒是养了大半。这种人能当皇帝，配当你的传人？我觉得死了才好，留着碍眼。你将来的继承人必须是众望所归，必须是一呼百应，必须是名垂青史，这不是一个姬谦能胜任的。紫衣中年人没有回应，但也没反驳。南疆天谷部，南疆的云朵是彩色的，其中交织着毒气、瘴气。南疆的丛林是美丽的，但美丽中暗藏着重重杀机。无尽岁月前，古神在极渊里沉睡，自那以后，南疆就成了毒虫猛兽的乐园。天性坚韧的人类屈服环境，适应环境，掌控环境，一代代的传承之后，古族便诞生了。南疆人族部落众多，古族是最特殊的一族，他们生活在极渊附近，与蛊虫为伍，利用蛊神的力量，开创了一条特殊的修行体系。
古尸。这一天，极园里又传来了可怕的嘶吼声，无意识的嘶吼声，吼声宛如来自地狱，伴随着轻微的地表震动。以极园为中央，方圆数百里，所有蛊虫暴躁不安，像是遭遇了天敌。茂密的丛林间，枝叶里，弱小的蛊虫簌簌落下，纷纷暴毙。蛊族的蛊虫也陷入狂暴，反过来攻击主人。好在蛊族已经有过一次教训，应对虽然仓促，但好在有惊无险。立蛊部的龙图敲晕了发狂的蛊虫，带着族人平息的混乱。他望着北方，想起了自己的爱女。不知道丽娜在大凤过了如何，她那么的冰雪聪明，想必在大凤也能混得如鱼得水吧。隔着数十里外的天蛊婆婆也在望着北方。如圣的力量在消退，巫神若是脱困，下一个就是蛊神。哎，武道何时能出一位超越品级的存在？天蛊婆婆忧心忡忡地想。你可一定要保管好七绝蛊啊，丽娜。黄昏后，许七安如约来到天香居，裴满西楼带着黄仙儿站在酒楼门口恭候多时。三人谈笑着入内，进入包间，推杯换盏。黄仙儿特意穿回了北方风格的服饰，裸露出浑圆紧致的小腿，纤细却有力的腰肢，以及饱满挺拔的胸脯。她在桌边端坐时，小腰挺得笔直，两个腰窝若隐若现，勾引着许七安。黄仙儿觉得自己虽然美若天仙，但面对的是许银罗这种不为女色所动的好男人，那么继续伪装成大凤淑女，就真的别想把许七安勾搭上床了。于是干脆利索的转换风格，变回真面目，试图用北方美人的异域风情打动许七安。男女之间的事嘛，不是你主动就是我主动，既然许七安不主动，他肯定不能再装淑女。但让他泄气的是，这个许七安似乎对美色有着超强的免疫力，换成其他男人，早在他的魅惑下魂不守舍，偏就他不为所动，丝毫没有热血上头的迹象。黄仙儿给裴满西楼打了个眼色，裴满西楼当即道：时间不早了，而今已是宵禁，便歇在酒楼吧。我已经为公子开了上好厢房。黄仙儿立即道：我带许公子去。三人当即离开包厢，黄仙儿领着许七安走向客房方向，推门而入装修奢华的房间里。小厅内还有一桌酒席，穿过小厅才是卧室。黄仙儿回身关门，笑盈盈道：许公子，方才喝得不尽兴，你陪人家再小酌几杯可好？他偷偷打量许七安，见他微微皱眉，但没第一时间反对，当下心里一喜，不拒绝，说明是有机会的，就看自己能不能把握住。于是搂着他的胳膊来到桌边，继续饮酒。许公子，奴家对你仰慕已久，能与你同桌而饮，是奴家8辈子修来的福气。黄仙儿举着酒杯，酒后的眼波盈盈妩媚。许七安矜持的点头，正要端起酒杯回应，却见黄仙儿小手一抖，不小心把酒水洒在了胸脯上。美人肌肤滑如凝脂，酒水映着烛光，连带着肌肤也亮晶晶的闪烁。而有了酒水的浸润，风光立刻不一样了。许七安不动声色地挪开眼睛，非礼勿视。好一个正人君子！黄仙儿咬了咬唇，做渲然欲泣状。哎呀，怎么办呐？人家的衣衫都湿了。许公子，你给奴家擦一擦。别这样。许七安皱眉，你给奴家擦一擦吗？黄仙儿抬着脸，含羞带怯地望来。他喝过酒之后，脸颊带着粉嫩的红晕，嘴唇色泽鲜亮，那双狐媚眼勾的人心里痒痒。好啊！突然，许七安话锋一转，抬手就 A 了上去。黄仙儿一愣，脸色出现些许僵硬，着实没料到他态度转变得如此突兀，猛猛地开口：许公子，别说话，张嘴。次日清晨，黄仙儿眼袋浮肿，扶着墙，步伐略有些蹒跚地离开房间。他走得小心翼翼，时而轻蹙一下眉头，恰好碰见了从走廊另一头出来的裴满西楼。满头银发的裴满西楼反复审视他狼狈模样，迟疑道：不是说好求饶叫姑奶奶的吗？就这。黄仙儿银牙紧咬，老娘被人套路了。许七安骑上心爱的小母马，在晨光中哒哒哒地往许府去。他神清气爽地由衷感慨道：妖女的滋味真不错。回了许府，他整个上午都在练习天地一刀斩，糅合几大绝招的刀艺。用过午膳后，躺在屋脊上晒着太阳，浅层次睡眠。他昨晚为了降服妖女，使出大威天龙咒，将那狐妖狠狠镇在如意金箍棒之下，镇压足足一夜。妖女哭天抢地，哀声求饶，最后是大凤的许银罗胜了。但仅此一战，许银罗也是元气大伤，所以需要小睡片刻，养精蓄锐。世间女妖千千万，除魔卫道乃正义之士的职责。钟离抱着膝盖坐在他身边，钟师姐身段柔软，徒儿丰腴多肉，但一直裹着的麻布袍子埋没了她的天赋。偶尔这种凸显身段的坐姿时，才会展露出她成熟女性的魅力，尽管只是惊鸿一现。你的意似乎陷入瓶颈了。钟离轻声道：师姐就是师姐，虽然表面装成小可怜，以此来博取我的同情和怜爱，但其实是很可靠的前辈，目光如炬，一针见血。许七安闭眼假寐，感慨道：哪有，不是你说的这样。钟离闷闷道：
许七安大吃一惊，翻身坐起，目光灼灼的逼问：“说，你的第一个男人是谁？”钟离怔怔地看着他。啊，他委屈地解释：“我没有试图博取你的同情和怜爱。”许七安放心了，继续躺下。哦，你说的是这个呀？只要你还是个目光如炬、一针见血的师姐，那我们还是好朋友。钟离歪着头，困惑地想了片刻，依旧没能跟上他的思维，便重归正题，道：“我虽然是术士，但知道一些武夫的事，武夫修的事艺，这是一个明心见性的过程，并不是说常年使刀的人在就一定能领悟刀艺，使剑就能领悟剑意，并非如此。你想领悟出意，首先要明白自己为什么使刀，你对刀有多热爱，你是否愿意今生以刀为伴？”许七安摇摇头：“那我不愿意的，我希望今生与漂亮女子为伴，如果可以，数量上希望不要卡死。”钟离不搭理他，继续道：“而你的意是多种绝学融合，这是最难修行的意。他以天地一刀斩为根基，但天地一刀斩不是他的精神，你需要一个提纲挈领的精神。提纲挈领的精神，勾栏精神或者白嫖之魂。”许七安问：“这个该怎么做？”钟离就摇头：“不知道，我又不是武夫。”“你不是武夫，你还逼这么多。”许七安生气了，抬手拍了一下他的柔软弹性的翘臀。这一巴掌明明没用力气，钟离却像是被人狠狠推了一下，臀儿打滑，从屋脊滑了下去，在瓦片上咕噜噜滚了几圈，重重摔在地上。“师姐，师姐，我不是故意的。”许七安大惊失色。钟离哼哼唧唧地爬起来，忍不住裹紧了麻布长袍。这个冰冷的世界里，只有袍子能带来一丝丝的温暖。用过午膳后，正在院子里和许灵英玩五子棋的许七安忽然产生熟悉的心悸感。他不顾及身边愚蠢的幼妹，没什么心理障碍地取出地书碎片，查看传书。4. 我这边出现了些许状况，大概不能配合诸位继续查恒远和袁景帝的案子了。许七安心里一动，传书道：“你要离京。”这是很简单的推理，不管是找恒远还是扎袁景帝，都不是迫在眉睫的紧急之事，有大把的时间可以先做别的。楚元稹这么说，就只有一个可能，他近期要离京，且短期内不会回京。4. 是的，打更人衙门的江律中今早来找我，说魏渊希望我能随军出征。如果地书碎片能显示标点符号的话，许七安现在会打出一连串的问号，然后发送。楚元稹根本没有带兵打仗的经验，魏公是哪根筋搭错了吗？2. 魏渊真是军神，让你随军出征，还不如让我去呢。我至少在云州带过兵，剿过匪。原来不止我有这样的想法呀，许七安颇为欣慰。4. 哼，我当年好歹是状元，尽管不是主修兵法，但兵书看过不少，也研究过许多大型战役的，比如山海关战役。我要不要随军出征，只取决于我想不想去，而不是实力行不行。就算我完全不懂兵法，我至少能匹敌4品高手。我早已退出朝堂，浪迹江湖，而今是一介白身，根本没兴趣重新当官。他却邀我随军出征，你们说魏渊可不可笑？魏公这想法确实让人难以捉摸。许七安传书问道：“那你答应了吗？”4. 答应了。1、2、3、5。楚元稹强行解释道：“我当然不是为了重新当官，我只是觉得仗剑走江湖，铲奸除恶，除的只是小恶，势单力孤，能铲多少恶人呢？其实归根结底还是为了大奉百姓。如果能在战场上出一份力，打败巫神教，这才是大功德。我感觉你在内涵我。”李妙真心里嘀咕，所以你刚才说那么多，就是为了给自己挽一下尊。许七安默默吐槽。楚元稹见众人许久没有回复，传书道：“你们觉得呢？”许七安想了想，敷衍道：“挺好的。2，挺好的。1，挺好的。5，挺好的。你们3比我更敷衍。”许七安翻了个白眼。楚元稹默潜了下去，不再冒泡了。这时，沉寂许久的金莲道长久违的冒头传书：“我最近需要闭关消化莲子，会有一段时间无法收到你们的传书。为了不耽误你们之间的交流，贫道决定对你们开放一部分权限。从今以后，你们只要将元神探入地书碎片，就能自行选择想要私密传书的对象，不用再呼唤我了。”说完，金莲道长也潜了下去，不再说话。道长，你终于对工具人这个角色感到厌弃了吗？许七安念头一震，精神力沉进入的书碎片中。他再一次进入朦朦胧胧的镜中世界，有8道色泽不同的光芒在他身前一字排开，8道光芒分别是赤、黑、青、白、黄以及4种浑浊的看不清具体色彩的光芒。不需要刻意辨认，身为地书碎片的持有者，他立刻就分辨出右边第1道是1号。1号神神秘秘的，我不妨试探他一下，
弄清楚他的身份，许七安收束元神，看向1号地书碎片代表的光芒。啪！突然，1号碎片凝聚出一道强大的精神力，打散了他的那一缕元神。许七安感觉大脑被针扎了一下，问题不大，就是有点疼。这就是地书版的。对方不想和你说话，并给了你元神一巴掌。不搭理就不搭理嘛，打我做什么？许七安骂骂咧咧地扩散元神，精神力宛如触手，探入地书碎片，重新进入朦朦胧胧的镜中世界。这一次，他尝试向8号传书伸出触手，8号没有拒绝。3，听说你必死关，阁下是男是女？高姓大名？在夏云路书院学子，大奉翰林院庶吉士许新年。8号不搭理他，看来这位8号并没有破关啊。许七安识趣地放弃搭话，又把触手伸向7号。听说阁下被人追杀，不知是死是活。7号也不搭理他，希望好人一生平安。许七安接着给李妙真传书。妙真，能收到我的传书吗？2。李妙真早在触手降临的时候就选择了接受。3，咱们测试一下功能如何？2，怎么测试？3，楚元稹是个伪君子，呸，休与他为伍。丽娜，我这里有好吃的东西。半晌无动静。3，看来金莲道长没有骗人，以后私聊就方便了。李妙真。2，对了，我刚才忽然想起一件事。许七安没有说话，等了几秒，李妙真的第2条传书过来。我想起来了，论地脉方向的知识，除了司天剑，最精通的应该是地宗。天地人3宗各有所长，人宗除了剑术，最强的是炼丹术。地宗修功德以及风水方面、阵法等方面颇为精通，地脉是风水之一。而我天宗更擅长呼风唤雨等法术，所以你对地脉的了解才那么浅薄，甚至一窍不通。许七安缓缓点头，倒也不奇怪，毕竟大家选修的课程不一样嘛。2，当然，地宗对于阵法、风水方面的知识，对比起术士就显得浅薄了。我刚才进入了地书碎片后，突然想起这件事了。地宗对风水和阵法的剑术都来源于他们对地脉的了解，而地宗对地脉的了解则来源于地书。在上古时代，地书象征着山川，天宗的暗读库里有一本《九州神灵录》，上面记载上古时代的九州遍布着山神、河神等神灵，他们凝练九州山川地脉的力量，将之化为山神印、水神印。某一年，道尊斩灭九州神灵，将九州所有的山神印和水神印熔炼成了一件至宝，这件至宝就叫做地书。地书还有这么大的来历。我当初在打更人衙门查相关资料时，只说地书是道尊的法宝，来历不可考证。九州神灵是神魔陨落后，人皇崛起时的年代里涌现的高手。许七安浮想联翩。3，但为什么地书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储物法宝，以及一个大凤版的 QQ 聊天群？2，因为地书碎了吗？另外，什么是00聊天群？是 QQ， 不是00。许七安耐心地给他解释两者间的区别，然后有些茫然地想，为什么我和李妙真就住在一个屋檐下，却还要抱着碎片聊天？3，我来你房间说话吧。2，不要，你不觉得这样很有趣吗？只要拿着地书碎片，我们就随时随地的单独交流。李妙真迷恋上这种线上私聊的新奇感，大家一起传书时，他并没有这种感觉，那就像是一群人在通过法宝在商议。可一旦能够随时随地的私聊时，这种新奇感就凸显出来了。这好强的既视感，让我想起了当年做过的蠢事。学校翻墙出去聊 QQ， 拒绝学妹的约会邀请，理由是要给 QQ 宠物过生日。许七安默默无脸。这时，丽娜的传书也过来了。5，许七安，今天去酒楼吃猴脑子好不好？3，猴那么可爱，为什么要吃他脑子？你明明就在我左边5丈之外，可以直接喊。5，因为这样很有趣，我能单独和你交流。这时，楚元稹向他发起私聊。4，辞旧啊，能把那本兵书给我看看吗？所谓临阵磨枪，不快也光。另外，我发现随时随地单独传书挺有意思的，也不用顾虑被别人看见。3，你怎么知道没被别人看见？你测试过了。4，因为我一直在和妙真还有丽娜私下传书。3，丽娜，你是不是一直在和妙真、楚元稹私下传书？5，咦，你怎么知道？你们够了。许七安嘴角抽搐。就在这时，急促的脚步声奔进来，是穿着青袍官服的许辞旧。许辞旧转头四过了一阵，似在寻找什么，看见许七安身影后，他松了口气。大哥，有急事。许七安立刻迎了上去，能让许二郎在午休时间亲自骑马回来的，上一回还是为了王思慕。大哥，元景帝要让我随军出征。许辞旧脸色严肃。许七安如遭雷击，
他亲生经历过一场大规模战争。楚州查案时，主九率领着妖族部众，吉利之谷率领青盐部铁骑，双方协力攻打楚州城。那场攻城战持续时间不长，但足够凶险和激烈。床弩和火炮之下，不管人族还是蛮族，不比草芥坚韧多少。这狗皇帝想让许二郎出征，这不是要他送死吗？装病！许七安是叹道：“陛下批红了，就算有一口气，抬也抬去，所以我才来找大哥你商量。”许慈就闷声道：“就是说无法拒绝。”许七安眉头紧皱，没好气道：“商量什么？商量怎么违抗圣旨？”许慈就噎了一下，沉默半晌，道：“我是说商量怎么打仗，我其实也想去。”啪！许七安一巴掌把小老弟拍翻在地。打仗？打你还差不多。许二郎狼狈的起身，心里吐槽大哥是粗鄙武夫，表面上乖顺，不敢顶嘴，害怕又被拍一巴掌。许七安看了他半晌，叹口气：“你自己去和婶婶说吧。”许二郎嘴角抽了一下，缓缓点：“好。”额请。内厅里传来婶婶嗷嗷嗷的叫声，美妇人奔出厅来，左顾右盼，接着目光锁定许七安。宁燕！婶婶大呼一声，一副要哭出来的表情，使劲的招着小手二郎要上战场。你快来想想法子。现在家里就一个许七安能扛大梁的，婶婶遇到解决不了的问题，第一时间就找侄儿。许七安无奈的迎上去，不等走近，婶婶主动靠拢过来，抓着他的手臂，急切道：“二郎怎么能上战场呢？他连一只鸡都没杀过的呀！他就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皇帝让他上战场，这不是要他命吗？”说着嘤嘤嘤的哭起来。许灵月此时也在厅内，站在一边，清丽脱俗的容颜，做出柳眉轻蹙的姿态，为二郎的安危担忧。“娘，我是七品忍者，是七品，爹也才七品而已。”许慈就不服气：“有什么用？你爹早跟我说过了，七品的书生一样，手无缚鸡之力，九品的武者都打不过。”婶婶气道。许二郎顿时语塞。许七安拍了拍婶婶的手背，以示安慰，而后说道：“倒也不是没办法解决，大不了辞官呗。”辞官？婶婶抹着泪。战争在婶婶这样的妇道人家看来是天塌一般的大灾难，作为一个母亲，她宁愿儿子放弃前程，也不要上战场。不可能！许新年强硬的打断，身为书院的读书人，怎么可能因为害怕上战场而退缩呢？婶婶坐在椅子上垂泪道：“你是我肚子里出来的，你几斤几两我还不知道。你如果有你大哥一半的本事，我也懒得管你。可你就是个没用的书生，做做文章你在行，拿刀子和人家拼命，你哪来的这本事？二房就你一个子嗣，你要是出了意外，我也不活了。”许灵月愁眉苦脸的安慰母亲：“娘，我修的是兵法，战场本就是我的主场，是我修行的地方，而今好不容易有这个机会。”他语气转柔的辩解道：“你是不是蠢？”婶婶尖叫道：“那狗皇帝是要你死啊！他和宁燕有仇，他巴不得我们全家都死，你还傻乎乎的自己送上去。”他流着泪，激动之下少见的有些面目狰狞。看到这一幕的许七安忽然愣住了。婶婶其实心里很清楚许府的处境，知道侄儿得罪了皇帝，全家都被盯上，处在朝不保夕的危机里。可他从来没有表露过这方面的担忧，更不曾埋怨过多管闲事的侄儿，不是因为笨，而是把这个一手带大的侄儿当作家人，当作儿子。有些人嘴上不把你当一回事，其实心里是爱着你的。许七安默默地退出了内厅，让下人牵来小母马，朝打更人衙门疾驰而去。浩气楼7层茶室里，许七安皱着眉头说道：“魏公，袁景帝那狗贼果然没放弃迫害我，他见我声望如日中天，又有院长罩手，您还有监正撑腰，暂时不愿动我，便把主意打到辞旧身上了。”许七安为什么没有离开京城，反而敢私底下查袁景帝，就是因为背后有这3位大佬撑腰，再加上自己还算低调，没有在袁景帝面前作死，但他知道袁景帝迟早会与他算账。这位皇帝擅长权谋，他有充足的耐心等待。比如这一次，许七安自己不怕袁景帝，但对于二叔和二郎，他心里颇为担忧。袁景帝想嫁祸他们，实在太简单。魏渊笑道：“你有什么想法？”许七安是叹道：“魏公能不能挡回去？”魏渊摇头：“陛下钦点的，不好拒绝。”许七安重重叹口气：“我原本想随二郎一起入伍，暗中保护他，但觉得如果我也离开京城了，家人才真正危险，于是只好来求魏公了。魏公是这次出征的主帅，您帮我照拂一下二郎吧。监正和赵守会保他，但2位大佬会给他当保镖，保护他的家人吗？”许七安可没这个信心，唯独在魏渊这里，他有信心。监正和赵守把他当棋子，所以只认他，不认他家人。魏渊把他当心腹，当重要的人，所以魏渊会顾及他的家属。魏渊喝着茶，笑道：“我会把许新年安排到北方去，
将绿中和杨艳与你关系最好。另外，楚元稹也会去北方。许七安猛地惊喜起来，原来您都已经安排妥当了。您让楚元稹入伍，就是为了保护二郎？爸爸，魏渊嗤笑道，那只是顺带而已。楚元稹才情无双，当一个江湖散人太可惜了。他依旧是心怀天下的读书人，只是不满陛下修道，才辞官归义。只要还有心，就不会拒绝我。这么好的人才，不用白不用。楚元稹也是老工具人了。许七安心说。魏渊旋即问道，你还有什么想和我说的吗？他似是有些期待。许七安嘿嘿两下，起身恭敬行礼，祝魏公凯旋。魏渊不置可否地笑了笑，似是有些失望。许七安，但他告辞离开时，身后突然传来魏渊的声音，九州天下比你想的更加复杂。去吧，走好你的路。许七安等了片刻，没等到魏渊的解释，回眸看了他一眼。好。离开浩气楼，许七安掏出地书碎片，向楚元稹发出私聊请求。3. 楚兄，刚刚兵部传来消息，我与你一样也得随军出征。4. 魏渊也找你了，那你堂哥是不是也要去？楚元稹很震惊，同时担忧恒远。如果没了许七安在京城坐镇，光靠1、2、5、3个人，真能顺利解救出恒远吗？3. 我与你不同，是元景帝钦点。许七安没咒骂元景帝的恶毒，因为楚元稹肯定能懂，他那么聪明的一个人。4. 无妨，我会照拂你的，等的就是你这句话。许七安当即传书，我会把地书碎片暂时交给大哥。就这样吧，我还有事处理。不给楚元稹问话的机会，迅速结束私聊。做人还是要诚实啊，少在网上吹牛皮，一不小心就被架着下不来台。许七安由衷感慨。另一边，许府，许平志收到府上传来的消息后，立刻赶回了家，现在黑着脸坐在椅上，一言不发。老爷，你快说说这个镊子，赶紧让他辞官。婶婶哭闹道，陛下用的是阳谋啊。许平志叹息道，要么从翰林院滚出去，要么去打仗，前者前程尽毁，后者九死一生。许平志是经历过山海关战役的，知道自己当初能活着回来，纯粹是靠运气。北方战事肯定不如山海关战役那般凶险激烈，可许二郎也不是武夫，在战场上缺乏保命手段。许新年坐在一旁，沉默的不说话，他已经挨过大哥的打，没必要再挨父亲的打。一家人愁云惨淡，婶婶抽抽噎噎不断。许灵月软语安慰，我看大哥刚才出去了，肯定是想到法子了。娘，你先别急，等大哥回来再说。许灵月柔声道，也只能等大郎的消息了。婶婶擦拭着泪痕，频频看向厅外，患得患失道，可大郎能有什么办法？他已经不当官了，还得罪了皇帝。许平志脸色阴沉，不说话。这时他们听见外头传来许灵英清脆稚嫩的声音，大姑。一家人豁然转头看向厅外，果然看见许七安大步返回，一脚踢飞迎上来的妹妹。许灵英顺势飞进一旁丽娜的怀里，她开心地娇笑起来，表示腾云驾驭的感觉很有意思。许七安用的是巧劲，过去兄妹俩一直都这么玩。大郎，大哥。厅内的一家4口同时起身看向许七安。婶婶急切道，大郎，你有没有想到办法让二郎不去打仗？许七安微微摇头，陛下钦点，如何拒绝？见婶婶美艳的脸庞难掩失望，见许二叔脸色瞬间暗淡，他不疾不徐道，不过魏公答应我会照拂二郎，而且仁宗的记名弟子楚元稹也会随军出征，他与二郎关系极佳，答应我会好好保护二郎的。老爷。婶婶朝丈夫投去问询的目光。许二叔露出笑容，有魏公照拂，二郎安全无虞，而且楚元稹堪比4品高手，能御剑飞行，即使遇到危险也能很好的保护二郎。婶婶一听连丈夫都这么说了，她顿时安心不少，抽噎一下道，多亏了大郎。每逢战事，除了调兵遣将、征调粮草等必要事务外，相应的仪式也不可缺。朝廷会让司天监择出吉日，而后祭天、祭地、祭祖，此为3祭。3祭规格严谨，分别在不同的吉日，由皇帝带着文武百官举行。要随军出征低士族将领，也会在这一天进行祭祖。子孙上战场，祭祖是必不可少的。许家的祖坟在京城外一处风水宝地，是请了司天监的术士帮忙看的风水。当然了，京城大户人家基本都会请术士看风水，人人的祖坟都是风水宝地。许新年和许七安兄弟俩现在是许族的金凤凰核心人物。翰林院许二郎要出征这么大的事，几乎全族的人都来了，其中有2位白发苍苍的族老，一位族老身子骨还算硬朗，瘦瘦高高，就是白发有些稀疏；另一位头脑已经不太清醒，目光有些呆滞，却白发苍苍，甚是茂密。主持完祭祖仪式后，白发苍苍的族老感慨道，当年其实没人相信司天监术士的话，
京城就那么大，哪来那么多风水宝地？不过是讨个吉利罢了。现在看来，这确实是一块风水宝地，不然也不会接连出2位人中龙凤。周围族人们笑了起来。这时，年老昏聩的那位族老颤巍巍地在人群里搜索，嘴里喃喃道：“大郎在哪里？大郎在哪里？我们许家的文曲星在哪里？”许平志拉着许二郎靠过去，笑道：“老叔，咱们许家的文曲星是二郎，武曲星才是大郎。”族老浑浊的眼睛盯着二郎，看了半晌，不停摇头：“不是你，你不是大郎。他当然不是大郎，都说了他是二郎，是我们许家的文曲星。”边上族人大声解释。族老不理，自顾自地在人群里搜索：“大郎，大郎在哪里？”许七安只好走过去，笑道：“阿公，我是大郎。”族老眯着眼，仔细地审视着他，也露出了笑容：“是大郎，是大郎，是我们许家的文曲星。”这位族老的儿子在旁尴尬地解释：“以前总是和爹说大郎的事迹，他听得多了，就只记得大郎了。”皇宫御花园，魏渊坐在凉亭里，指尖捻着黑子，陪元景帝下棋。杀了老皇帝几盘后，魏渊淡淡道：“听说皇后近来身体有恙。”元景帝看他一眼，面无表情地说道：“入秋了，许是着凉了吧？”朕忙于政务，一时冷落了皇后，卫青替朕去探望一下皇后。魏渊起身，作揖退下。凤栖宫的路，他走过无数次，这一次却走得格外慢。明明路的终点有他最在意的人，可他却害怕走得太快，害怕一不留神就把这条路给走完了。凤栖宫里，风华绝代的皇后站在殿内，一手拢袖子，一手焚香。“你怎么来了？”他见魏渊进入殿内，颇为惊喜地说道：“马上要出征了，过来看看你。”魏渊笑容温和。皇后引着他入座，吩咐宫女奉上茶水和糕点。两人坐在屋内，时间静悄悄地过去。他们之间的话不多，却有一种难以形容的和谐。一盏茶喝完，魏渊感慨道：“宫里一直备着你做的糕点。”皇后抿嘴轻笑：“不知道你什么时候会来，但知道你最喜欢吃我做的糕点，所以每天午后我都会亲自下厨做一些。”魏渊点点头：“有心了。”皇后看了眼盘子，糕点只吃了2块，她轻声道：“以前阿明总是和你抢我做的糕点，你也从不肯让他。在上官家，你比他这个嫡子更像嫡子，因为你是我父亲最看重的学生，也是他救命恩人的儿子。”不说了。魏渊平静地打断，低声道：“我与上官家的恩怨，在上官明死后便两清了。过来就是想和你说一声。”他望着皇后绝美的脸庞，惊艳如当年，道：“我守了你半生，现在我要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了。”魏渊说完，起身作揖，朝殿外走去。“你守了我半生，却从不知我想要什么。”身后传来皇后的喊声。魏渊脚步略有停顿，毅然离开。宫墙里不知刮起了从哪儿来的风，吹起了青袍，吹动了他斑白的鬓角。凤栖宫外是一条长长的路，两边竖着高大的红墙。他沉默地前行着，终于走完了这条路，也走完了自己的半生。今年海角天涯，萧萧两鬓生华。一袭红裙似火的林安带着2名贴身宫女以及韶阴宫的侍卫，向着文渊阁走去。咦，魏渊怎么进宫来了？林安远远地看到一袭青衣从后宫方向出来，好奇地嘀咕一声。他一直不喜欢魏渊，因为大青衣是4皇子的铁杆拥戴者，而4皇子是太子最大的威胁。直到认识许七安，他才对魏渊生出那么一丁点的好感，纯粹是爱屋及乌。目送魏渊的身影离开，林安也没耽误自己的事，继续往文渊阁行去。文渊阁总共7座阁楼，是皇室的藏书阁，其中藏书丰富，海纳百川，包罗万象。林安准确地进入第3座阁楼，唤来负责管理文渊阁的吏员，道：“本宫要看京城龙脉相关的书，你去找来。”身为公主，她不需要自己在书海里找书，自有地头蛇管理员帮忙。得到记载龙脉的书后，林安又转到去了第6座阁楼，同样唤来管理员，吩咐道：“本宫要查阅初代平远伯的资料。”管理员很快找来了初代平远伯的相应卷宗。这次林安没有借走书籍，展开看了一眼。初代平远伯是170年前的人物，原先为北方将领，因屡立战功后被封爵。平远伯府邸是御赐的，林安心里嘀咕。深夜，内城临近皇城的某片区域，平远伯府静悄悄的，府门贴着封条。自从平远伯被横会灭门后，这座府邸就被朝廷收了回去。其实当时平远伯有2位庶子在外头风流快活，不在府上，因此逃过一劫。只是庶子无权继承爵位，自然也就没权利继承这座御赐的府邸。一道黑影从容地避开屋顶瞭望的打更人，避开巡守的御刀卫，趁着打更人结束瞭望，迅速翻墙潜入平远伯府邸。黑影穿着便于行动的紧身夜行衣，勾勒出前凸后翘的丰满曲线。男人不可能有这么浮夸的胸大肌，也不会有这般纤细的腰肢，所以是女飞贼无误。平远伯府一片死寂，
黑影顾盼片刻，贴着墙疾行。过程中，他从怀里摸出一张手绘的龙脉走势图，以及一块司天间的八卦风水盘。美眸微眯，目光如刀，接着昏暗的月光，他一边观察龙脉走势图，一边审视手里的风水盘，一点点的对照分析。最后，他来到了目的地后院花园。平远伯府的后院花园格局独特，竖着一片规模不小的假山，因为无人搭理的缘故，杂草丛生，瞧着荒凉得很。黑影轻轻腾跃，踩在一块假山上，他俯瞰了近一刻钟，无声无息地飘落在地，在锁定的几块假山附近摸索了一阵，到最后一个目标时，终于有了收获。这座1丈高的假山是中空的，轻轻敲击，发出空洞的回音。他围绕着假山走动，寻找蛛丝马迹，突然伸手在某处一按，只听咔嚓的声音里，假山的侧面自动划开，露出一个黑黝黝的斜着向下的洞口。穿夜行衣的女贼警惕的顾盼一阵，头一低，腰一弯，钻进了漆黑的地洞。呼！黑暗中，他轻呼一口气，火星窜起，一簇火苗静谧燃烧，火折子散发出橘色的光晕，驱散周围的黑暗。他举着火折子打量几眼洞壁，人工开凿的痕迹非常明显。黑衣女子空闲的手探向腰间，那里别着一把短刃，短刃缓缓出鞘，没发出任何声音。火色的光晕照亮刀刃，呈现一片漆黑，吞噬着光。这把武器叫墨牙，以玄铁和墨灵兽的尖牙为主材料，炼制长达1个月，是司天剑宋卿最得意的作品之一。此外，伟大的阵法师杨千焕亲自为墨牙刻录阵法，让它成为绝世神兵之下最顶级的法器之一。墨牙有3重阵法，第1重加持刀刃，让它更加锋利，削铁如泥；第2重加持刀身，增强它的韧性，纵使4品武夫也不能轻易损坏；第3重是短距离瞬移，来无影去无踪，极适合近身袭杀。黑衣女子一手举着火折子，一手反握墨牙，缓步前行着。一路上，她并没有遭遇埋伏，地洞的甬道不长，不多时便走到尽头，尽头是一座石室。这座石室内的陈设非常简单，中央一座类似磨盘的石盘，直径2丈左右，石盘刻录着扭曲的符文，密密麻麻。石壁上镶嵌着一盏盏油碗，除此之外，再无他物。黑衣女子很谨慎地审视了片刻，而后绕着墙壁行走，检查每一盏油碗，碗里落着灰尘，灯芯干涸，许久没有人为它们添油了。每一只油碗都可以轻易拿起，不存在机关。敲击墙壁传来厚重的回音，这证明墙壁里没有暗盒，没有机关。检查一圈后，黑衣女子靠近石盘，她无比谨慎地敲敲打打，高度警惕。1刻钟后，火折子燃烧殆尽，她附而吹亮另一只火折子。平远伯府是御赐的府邸，皇室修建府邸规格森严，必然是挑选风水最好的地方。在京城，有什么位置比坐落龙脉的地段更好？于是这就提供了土遁传送的可能。李妙真说过，土遁之法修行困难，不存在平远伯和怀王密探都掌控这种秘法的可能，所以这座石盘就是土遁术传送阵法，它需要特殊的手法才能启动。启动之后会传送到相应的地方，那个地方会是哪里呢？皇宫某处。恒远当初一怒之下闯入府邸，平远伯肯定有想过逃入这个地道，通过传送逃离，但他没有成功，或许刚打开密道就被恒远打死。但恒远对其他事情一概不知，不可能单凭一个密道联想出太多东西，并且贵族府上修建密道是很正常的事，但在他的眼里这是巨大的破绽，所以恒远一定要死。目前为止，我的推测都被验证了，没有任何纰漏。不知道许七安那家伙是没有想到，还是暂时的无视。总感觉他知道的更多，比如陛下为什么要定期收集一批人口，他用那些无辜的人做什么？黑衣女子陷入沉思，许久后，她叹息一声，收敛思绪，仔细盯着石盘，默记了10分钟，把所有细节准确无误地烙印在脑海里。然后她握着火折子，脚步飞快地离开了密室。6月18，立秋。3季之后，终于迎来了大军出征之日。这天清晨，魏渊率领一众将领，骑着马，从皇城的主干道出发，向着京城外的大军军营行去。招摇过市是必不可少的流程，历来金榜题名和出征都是国家大事，必须要招摇过市，广而告之。浩浩荡荡数百人的队伍里，魏渊在最前头，他仍旧一身青衣，两鬓斑白，儒雅俊朗，一如当年。主干道两边站满了百姓，经过这么久的宣传预热，百姓早已接受了打仗这件事，默默围观着队伍出行。人群里，一位头发花白的老人定定地凝视着那袭青衣，忽然老泪纵横，大哭起来。爹，你哭什么？老汉身边年轻的男人茫然问道。魏公终于又领兵了。老人紧紧抓住儿子的手，悲喜交织。爹当年参军时就是跟着魏公去的山海关，也是跟着他一起回来的。一晃21年过去了，魏公还是如当年一样，只是鬓角花白了。当时
我记得是陛下站在城头，亲自擂鼓为魏公送行。陛下擂鼓，年轻的儿子瞪大眼睛，一脸不信。许多年纪大的人看到青衣如是领队的一幕，纷纷想起当年的山海关战役，想起了大凤还有一位军神，想起了这位当年压得镇北王无法出头的青衣如是。尤其是曾经参军过的老人，再次见到魏青衣领兵的一幕，或潸然泪下，或激动万分，或悲喜交织。魏公，是魏公啊！20年了，整整20年，终于又看到魏公领兵了。这么多年，我都快忘记当初魏公率领千军万马西征的风光。魏公啊，为何山海关战役后，你便隐在朝堂？你可知当年的兄弟们有多痛心？年轻人很难理解老一辈人的情怀，难以理解那袭青衣昔年有多光芒万丈。街边负责维护治安的许平志腰挎长刀，愣愣凝视，恍然如梦。百户大人，您当年也打过山海关战役吧？魏公真的有那么神？一位年轻的御刀卫低声问道。对于我们那一代的人来说，魏公在，军心就在。他是那种让人心甘情愿为之赴死的人物。许平志叹了口气，你们这一代的年轻人很难理解当年的我们，不过你们迟早会体验到的。等打完巫神教。我听说当年山海关战役时，陛下亲自在城头擂鼓。又一位御刀卫问道。山海关战役关乎国家存亡，自然是不同的，这一次看不到了。许平志惋惜道。魏渊身后，姜律忠等追随过魏青衣出征的老人听见了街边百姓的讨论，不由想起当年山海关战役时，大凤举国之兵力投入战争，那袭龙袍亲自站在城头擂鼓送行，何其风光。如果陛下能在擂鼓相送，那该多好。当年的那一批老人心里由衷的想。只是陛下不是当年的那位明君，当时的元景帝英明神武，勤于政务，一扫先第17的陈疴。现在的陛下沉迷修道，惰政多年，早已物是人非。城头上以王贞文为首的文官，以几位公爵为首的武将，以及以太子为首的宗室们，在城头一字排开，默默注视着下方宽场主干道尽头缓缓而来的队伍。想当年魏渊出征，陛下亲自登上城头，擂鼓相送，才使得京城上下万众一心。王贞文感慨道。经历过山海关战役的老臣们微微恍惚。我说为何城头无人敲鼓？原来是无人再有资格。兵部尚书恍然道。20年前他还不是京官，在外地任职。闻言，太子、四皇子等人眼神微热，如果能效仿父皇当年擂鼓送行，那将大出风头。不过大部分宗室只是随便想想，不敢真的这么做。现场能做这件事的只有2个人，一位是东宫太子，一位是皇后所出的嫡子四皇子。太子身边穿着火红宫装的临安抿了抿嘴，想象着那幅画面，一时间有些吃了。父皇当年一定英姿无双，好想再看父皇擂鼓送行的场面。怀庆一时露出了些许期待。什么是万众瞩目，光芒万丈？金榜题名的状元骑马游街算一个，诗会上做出传世名作也算，此时的魏渊算一个，当年父皇穿龙袍登城头为万军擂鼓也算一个。太子和四皇子有些异动，既然父皇不来，那本宫就亲自擂鼓，大军出征，岂能无人击鼓？太子兴冲冲道。他知道这么做会有一定的僭越，但这种事毕竟不是礼制上的禁忌，即使父皇知道了，顶多也是不悦，而他能博取巨大的声望。权衡之后，太子便有些跃跃欲试。四皇子皱了皱眉，正要反驳，便听怀庆传音道：四哥，你的资格不够。四皇子恼怒传音：那谁还有资格？说起来，四皇子在一众皇子里算是相当出类拔萃的，他是7品武者。怀庆摇摇头，没有回答。太子殿下。王贞文拦了一下，挡住太子走向大谷的路，温言道：于身份而言，您这样做不妥当，会惹陛下不快；于名望而言，你缺了点资格；于魏渊而言，您还是缺了些资格。太子皱了皱眉。那以首辅大人来看，谁有资格？王贞文目光掠过他的肩膀，看向台阶处，笑了起来。有资格的人来了。众人豁然回头，只见一个年轻人腰挎长刀而言，他步子走得很慢，两边的侍卫如临大敌，浑身颤抖，努力的想拔刀，但怎么都拔不出来。怀庆和临安的美眸里不约而同的闪过亮光。许契安。勋柜里有人咬牙切齿的开口。许契安不理，仅朝王贞文点了点头，便径直走向大谷。四皇子目光微动，保持沉默。太子目光锐利的盯着他，横在身前拦住去路。太子哥哥，你快让路。临安哥跛肘往外拐的推搡他一下。于身份而言，他怎么做都不用顾忌父皇；于声望而言，京城百姓对他欢呼歌颂；于魏渊而言，他太有资格了。太子轻哼一声，走向一旁。许契安抽出鼓槌，用力击鼓。咚！
咚咚，咚咚咚，城头传来鼓声，先是沉闷的一记声响，紧接着是两声，而后鼓声密集如雨，一声声的回荡在天际。包括魏渊在内，所有人或抬头，或侧目看向城墙。城墙之上，有人擂鼓，看，是许银罗。人群里传来惊喜的喊声，是许银罗在敲鼓，许银罗在为大军擂鼓送行呢。百姓们的情绪一下子高涨，大声呼喊，热情四射。林安时而看看低下的百姓，时而看看许七安的背影，他笑得灿烂又纯真。怀庆嘴角微翘，江律中等人眯着眼，望着城墙上年轻挺拔的身影，听着百姓们激昂的欢呼，莫名的有些恍惚。当年那袭龙袍在城头擂鼓，城中百姓欢呼如沸。20年转瞬即过，擂鼓的人换了，百姓欢呼依旧。他们沉默片刻，突然露出了发自内心的笑容。魏渊抬起头，凝视着城头的年轻人，蕴含沧桑的眼神里闪过一丝欣慰。20年前有魏渊，20年后有许七安，很好，这时候再来一首诗就更好了。于是魏渊高声笑道：许七安可有送行诗？魏渊的话让所有人的目光不约而同地聚焦在许七安身上。城头的临安、怀庆、文武官员，城下的出征队伍，街边的百姓。许七安停下鼓声，默然片刻，没有回头，朗声笑道：魏公，天下谁人不识君后，送行诗再无出其右。顿了顿，他纵声道：不如卑职作一首词吧。两人当着数千人的面大声交谈。魏渊略有沉吟，笑容不减。可一簇簇目光霎时间又落在了许七安身上，底下的学子和城头的文官精神猛地一振。此情此景怎么能没有诗词助兴？有大凤诗魁在场，士林又要多一首传世名作。想到这里，读书人们就有点上头了，对许七安的词无比期待。许七安没有停止擂鼓，反而愈发的激烈，鼓声咚咚回荡。他心里确实有一首词想送给魏渊。楚州回来后，他曾与魏渊有过一场交心，得知了魏渊对镇北王的谋划，有意重掌兵权。也是那一次，许七安才意识到，这位在朝堂之上与多党抗衡的大青衣，其实一直想重新掌兵，施展抱负，却求而不得。魏渊当年打完山海关战役后，便被夺了兵权，被死死按在朝堂20年。魏公，20年了，你可曾梦回沙场，指点江山？他深吸一口气，伴随着鼓声，气韵丹田，朗声道：醉里挑灯看见，梦回吹角连营。800里分麾下炙，50弦翻塞外声，沙场秋点兵。魏渊愣住了，愕然地看着城墙上的年轻人。好词！众文官眼睛猛地亮起，这一句说的是醉梦里挑灯看见，仿佛回到了当年的军旅生涯。结合当下情景，他们仿佛回到了20年前，那个秋后点兵的沙场，那袭青衣率军出征。这是写给魏渊的词啊！咚咚咚，咚咚咚，许七安剧烈擂鼓，纵声道：马作的如飞快，弓如霹雳弦惊，了却君王天下事，赢得生前身后名。你为朝廷殚精竭虑，你为皇室守住江山，你换来的是什么呢？朝廷掩盖了你的功绩，夸大宣传镇北王，把属于你的光环一点点的转嫁给那个为了一己之私做出屠城暴行的禽兽。文官何世林口诛笔伐，将你打上阉党首领标签，仿佛忘记了山海关战役是谁打赢的，是谁换来了大凤20年的太平之事。你换来的是什么呢？他停了下来，鼓声顿消。许七安声音很响亮，语气却夹杂着深深的惆怅，一字一句道：可怜白发生。城头上气氛陡然一滞，王真文等文官愣愣地看着许七安，咀嚼着最后这段，一股难言的悲凉在心头滋生。最能打动文人的永远是诗和词。其实在场文官们心里都清楚魏渊是什么样的人，哪怕斗红了眼，心里是认同魏渊的品性的，只是立场不同罢了。可怜白发生，可怜白发生，这一刻即使是和魏渊争斗了半辈子的文官们也不禁凶声欲雷。表表咬着唇，眉梢轻蹙，起先不觉得什么，直到他念到最后一段，那股悲凉之感顿如海潮汹涌。怀庆定定地看着他，眼睛里竟有了一层水雾。他娘的，这什么破词，听得老子鼻子发酸。江律中搓了把脸，嘀咕道：出征的队伍里参加过山海关战役的前辈们，这一刻眼睛都湿润了。哈哈哈！魏渊却笑了，笑得酣畅淋漓，笑得眼角沁出泪花。许七安，你可知我为何不收你为义子？因为在我心里，你是知己。青云山，云路书院，赵守站在山巅，如山和花白的头发随风飘扬，他的目光仿佛穿透了距离，看见了出征的队伍。书院因大凤崛起，儒家却因大凤衰弱。他目光平静，语气沉稳，眼中更是无喜无悲。他鼓荡浩然正气，朗声道：魏渊、凯旋。
话音落下，儒家言出法随的力量遁入虚空，消失不见。下一秒，法术的反噬效果降临，缭绕在赵守身上的浩然正气轰然溃散，他的眉心裂开一道缝隙，并迅速延伸扩展，宛如破碎的蛋壳。亚圣殿内，一道青光射来，直直地照在赵守身上，皲裂的身躯缓缓愈合。大话不能轻易说啊，尤其是涉及一位超越品级的存在。魏渊啊魏渊，我只能帮你到此。2000多年前有儒圣，而今人族只有你能扛起这个大旗了。赵守说完，朝着亚圣殿作揖，多谢亚圣相救。自从城市圣人的石碑裂开后，亚圣殿的力量就已经复苏了。军营里总共陈兵7万，除了1万禁军外，其他6万是京城地界以及各州抽调过来的兵力，剩下的兵力在东北3州、襄州、豫州、荆州。京城这边的7万军队要兵分4路前往东北3州，而其中2万走水路前往北境楚州。徐二郎就在这2万兵马中。行军这种事，人越多其实越麻烦，所以大规模出征时通常是分兵处理，然后在某处集结会师。7万人出征是什么概念？漫漫人潮，看不到头也看不到尾。大军沿着官道出发，魏渊最后一次回望京城，没来由的想起那小子的词儿：了却君王天下事，赢得生前身后名，可怜白发生。魏渊笑了笑，低声自语：无需为我鸣不平，精忠报国，我重的是社稷，重的是百姓，你该懂我的。大军缓缓前行，7万人静默无声，只有车轮铃铃、战马嘶鸣以及甲胄碰撞。在这些声音交织的氛围里，将士们突然听到了天边传来的歌声：狼烟起，江山北望，龙起卷马长嘶，剑气如霜，心似黄河水茫茫，20年纵横间谁能相抗？有人茫然地转头四顾，有人沉浸在歌声里。恨欲狂掌刀所向，多少手足忠魂埋骨他乡，何惜百死报家国，忍叹息更无语血泪满眶。马蹄南去，人北望，人北望，草青黄尘飞扬，我愿守土复开疆，堂堂中原要让四方来贺。远处的山坡上，一齐伫立，神经病似的高歌不止。20年纵横间谁能相抗？一定要凯旋啊！魏公，司天监八卦台，白衣如雪的监正这一次没有坐在岸边，而是站在边缘，面无表情地遥望着京城外出征队伍。大幕拉开了，监正低声道：大幕拉开了。身后传来低沉的嗓音，徐徐道：若是如此的话，怎么能少得了我这位主角呢？对吧，老师？监正不搭理他，叹口气：放眼大凤，有能力率兵打到进山城的只有魏渊，非他莫属。杨千唤张了张嘴，无力反驳。监正收回目光，说道：你的心没静，如何晋升？杨千唤沉默片刻，道：老师，我已经好多天没有离开司天监，外界的人恐怕都已经不知我的威名，不知司天监有一位杨千唤，我心里不甘啊。你哪来的威名？监正差点就要捏眉心，沉声道：许七安没有出征。杨千唤一愣：与我何干？监正自顾自地说道：但他在城头击鼓作词，万众瞩目。城头击鼓作词，万众瞩目。杨千唤羡慕的浑身发抖。过了半晌，他咬牙切齿道：老师，我要晋升3品。监正露出笑容。这时楚采薇跑了上来，嚷嚷道：老师老师，宋清师兄带着其他师兄们闹事了。宋师兄说创作是需要热情的，他们拒绝单调无味的重复的工作，他们拒绝炼制制式法器。监正终于捏了捏眉心，语气平静，告诉他们杨千唤因为忤逆为师，被关入地下3层，受雷击火烧之罚。楚采薇点点头：好的，这样宋师兄们就会乖乖工作了。老师真聪明，能想出这么妙的计策。这与聪明无关吧？杨千唤心里吐槽。监正叹口气，又捏了捏眉心。楚采薇并没有意识到杨师兄对他智商方面的吐槽，也没在意监正老师捏眉心的动作。小碎步跑到监正身边，先看一眼桌案，见只有酒没有菜，失望地收回目光，神神秘秘道：老师，请教您一个问题。监正突然有些欣慰：我在一本孤本里发现一些奇妙的皱纹，您能不能替我看看？楚采薇边说着，边从怀里掏出一张折叠整齐的纸。二郎走的第3天，想他。许七安在日记里如是写道：前2天在忙于府中事务，沉浸于修行，直到今天抽出时间查看先帝起居录，看不懂，于是开始想念二郎了。许二郎走之前把先帝起居录尽数默写下来，当然用的还是草书，篇幅太长，用草书更节省时间。他随军出征在即，根本没时间好好写字。可是这玩意有固定的写法，非读书人很难看懂。而家里读过书的二郎之外就只有林月，但林月读书点到极致，没有学习过草书，因此看不懂。先帝起居录这么重要的东西也不能随便给人看，
必须要找新的过的。许七安脑子里转了一圈，发现自己认识的读书人竟寥寥无几。天地会内部只有一个楚元稹，但随军出征了，家里就一个二郎是读书人，也不可能指望二叔和婶婶替他翻译。打更人衙门，春哥、霆锋、广孝三个人可以信任，但他们的文化水平和我不相伯仲。云路书院的读书人倒是可以，但来回2个时辰的路程，委实是过于漫长的。让李妙真带我上天，直接飞过去。怀庆太聪明，直接掏出一个先帝起居录让他翻译，他肯定要问东问西。对了，林安可以啊。这姑娘虽然笨笨的，但你不能小觑她的文化水平，好歹是皇家公主，书法这样的基本功是没问题的。许七安想了想，最后选择了林安。他当即带上厚厚的一叠纸张，揣入兜里，骑上小母马，哒哒哒的去了打更人衙门。二郎出征后，他就不能易容成许二郎的模样，使用数级士官牌自由出入皇城了，但是没关系，他人脉还是很广的。打更人的银罗是可以自由出入皇城的，巡守皇城一直是银罗的职责之一。许七安借来了春哥的腰牌，穿上自己当初那套差服，并易容成李玉春的模样，并骑上春哥的坐骑，顺利进入皇城。临安府，许七安模仿着春哥的神态，来到府门前，对侍卫说道：“本官李玉春，许七安的前任上级，同时也是至交好友，有事求见临安公主。”他之所以这么说，是为了能顺利见到临安，不然公主殿下不是区区银罗相见就能见。不管是许七安3个字，还是银罗本身，都足够让守门的侍卫给几分薄面，没有问询，只留了一句稍等，便匆匆入府禀告。果然，听见是许七安的至交好友，临安立刻召见了他，选择在会客厅。有着妩媚多情的桃花眸子，充满内媚，让人不自觉想起夜店小女王的表表。坐在大案后，摆出与气质不符的金贵，语气平淡道：“李银罗找本宫何事？”“临安，是我，这里不方便说话，换一个更僻静之处。”许七安传音道。表表故作金贵的表情立刻瓦解，眉眼不可控制地洋溢出笑意，又迅速忍住，看向宫女们，吩咐道：“我与李银罗有要事商量，你们都不许打扰。”没有宫女和太监的书房里，临安惊喜又小声地说道：“呀，你怎么来了？本宫还在想，许慈就出征后，你便不能化成他的模样来找本宫玩了。只是来找你玩的话，倒是容易得很。怀清殿下会帮我。”许七安走向书桌边，道：“这次来找殿下是有要紧的事。殿下看得懂草书吗？我这里有份草书，想请殿下念给我听。”表表一听，高兴坏了，小鸡啄米似的点头：“会啊，会啊。”终于有机会在狗奴才面前展露他惊人的才学了。果然，就算是个学渣，那也是相对而言，身为公主，肚子里怎么可能没有点墨水呢？许七安站在桌边，欣喜地去掏怀里的纸张。突然，他表情一僵，瞳孔倏然凝固。书桌上放着一本书《龙脉堪舆图》。龙脉堪舆图，临安书房怎么会有这种书？不，临安怎么会看这种书？许七安瞳孔宛如凝固。龙脉堪舆图，尤其龙脉2个字让他极其敏感。身为警校毕业，有过多年刑侦经验的老手，仅是这本书就让他瞬间联想到了很多。首先浮现的第一层念头，地书聊天群的1号在朝廷里身居高位，他前段时间才宣布接手恒远的案子，而恒远的案子与龙脉有关。这个身居高位不一定是官职，公主也是身居高位。几秒后浮现的第2层念头是，不，临安没这脑子。在地书聊天群里，1号虽然喜欢窥屏，沉默寡言，但偶然参与话题时表现得极为睿智，不输楚元稹。临安身为鱼塘3傻之一，怎么可能有这样的智慧呢？而且如果他真的是1号，以我对他的宠爱和不防备的心理，他多半是能判断出我是3号的。这样的话，怎么可能把龙脉堪舆图光明正大的摆在书桌上？又过几秒，第3层念头浮现，他在通过这样的方式暗示自己的身份。各种各样的念头在他脑海里炸开，许七安如遭雷击，心情复杂，一方面是在不停的推理猜测，另一方面是无法接受临安是1号。许七安头脑风暴的时候，临安踩着欢快的步调，小小的蹦跳到书桌边，2只小手在桌面啪嗒啪嗒，以示他的迫不及待，笑嘻嘻的催促道：“草书呢？快拿出来给本宫看看，本宫教你识草书。”许七安直勾勾的看着他，几秒后脸色如常地笑道：“稍等，卑职先去一趟茅厕。”不等临安回应，他自顾自地离开书房，往外走了一段路，寻了一位宫女，问道：“府上茅厕在哪？”他其实是知道的，临安府除了临安的闺房没去过，以及宫女和太监的房间，其余地方他都参观过。但许七安知道，不代表李玉春知道。宫女带着他去了茅厕，指向某处小院：“李大人，那边就是茅厕。”公主府的茅厕比普通人家的院子还大。许七安一脸惊叹地感慨道：“这个李银罗如此粗鄙。”小宫女强撑着微笑，心里嘀咕：“
进了茅厕，许七安取出儒家魔法书，撕下一页望气术，抖手点燃，2道青光从他眼中迸射而出，继而消散。等青光完全内敛后，他出了茅厕，返回林安的书房。许七安脸色平静地扫了一眼，发现书桌上的那本《龙脉堪舆图》被收起来了。他随口问道：“咦，殿下，刚才那本书呢？”林安也随口回应：“我收起来了。”许七安顺势把话题接下去，露出另眼相看的目光：“殿下怎么对这种风水学的书感兴趣起来了？”林安挺了挺纤细柔美的腰肢，小脸淡一板道：“画本只是我闲暇时才看的，我最喜欢钻研一些冷门的知识，比如，风水学。”他在说谎。许七安敏锐地分辨出林安的谎言，但他依旧为难，因为无法分辨出他说的谎是我爱学习，还是我看风水是有别的目的。要不就算了吧，先把这件事压下来，等后续的观察来确定他的身份。有了一个怀疑的对象之后，展开调查就容易多了。这个念头在下一秒破碎。在他的生命里，林安的重要性是排在前列的。最重要的是，这个丫头是他为数不多的可以毫无保留信任的人。他可能有些蠢，有些天真，也没有足够的权力能帮他做太多的事，但正因为有这样的人存在，许七安才在这个陌生的世界里有了归宿，心灵才有了港湾。林安和家人一样，对他其实起到的是一种心灵上的救赎，所以他不打算暗中调查林安，而是选择和他开门见山。许七安盯着对方黑润明亮的桃花眼，不经意般的说道：“我近来听说一件宝贝，叫做地书，是地宗的法宝，殿下有听说过吗？”林安歪了歪头，困惑的摇头：“没听说过。”许七安重复追问，似乎这很重要。“没有。”林安开口。他一开口，望气术同步的给出反应，没有说谎，没说谎。他不是一号，他还是那个蠢蠢的林安，真好啊！许七安如释重负，莫名的有种身心轻松的愉悦感。旋即，他泛起新的疑惑：林安不是一号，而根据自己对他的了解，显然不是爱读书的人，那他为何会在这个节骨眼选择一本让他万分敏感的《龙脉堪舆图》？你怎么看起这种破书了？许七安问。我不是说了吗？我平时一直有看书做学问的。表表小手拍一下桌面，眉梢微蹙，似乎对许七安的怀疑很不满。他说谎了。许七安忍不住想捂脸。春心萌动的女子总是会在自己喜欢的男人面前展露出完美的一面，哪怕是谎言。考虑到林安的面子，许七安按捺住好奇心，他还有别的方法验证，不急于一时，于是把一叠纸张放在桌上，道：“殿下，你念我听，不是要教你识草书吗？”林安眨巴眸子：“慢慢来，循序渐进嘛。”他随口敷衍：“哦。”林安捧着不厚但也不薄的纸，定睛一看，立刻惊叫起来：“这是先帝的起居录！你抄录先帝的起居录作甚？”“我不但抄录了你爷爷的起居录，我还在查你爹呢。”许七安神秘兮兮道：“我在查怀王的一些秘密，他虽然死了，但还有秘密。具体是什么，我现在还不太清楚，所以无法详细和你解释。殿下，这是我们之间的秘密，千万不要透露出去。”他的这番解释是有深意的。林安这样性子的姑娘，你若不告诉她，她会不开心，适当的透露部分，并强调是两人之间的秘密，她就会很开心。但也不能透露太多，虽然作为皇家公主，她还算有点小城府，但在宫里那些老油条面前，终究太嫩，所以不能说是在察言警惕。林安的蠢不是智商低，而是太天真太单纯，各方面都被保护得很好，以至于只培养出些许的小城府，属于正常人范畴。果然，林安脸上绽放笑靥，故作矜持道：“好吧，本宫就勉强替你保守秘密。”接下来的一个时辰里，林安诵读着先帝起居录的内容，许七安坐在一旁细心听着，期间给他倒了2次水，每次都换来表表甜蜜的笑容。许七安如愿以偿地听到了仁宗到手、地宗到手和先帝的论道过程。先帝再次问了地宗到手、帝皇修道的可能性，地宗到手给出的回答与仁宗到手一样：长生可以，长存不行。这里的长生指的是延年益寿，后面的长存才是长生不死。经过漫长的谈论养生之道后，先帝问地宗到手文：道尊一气化三清，是三者一人，还是三者三人？地宗到手的回答是：既可三者一人，也可三者三人，亦或者一人三者。这是不是太拗口了？许七安皱了皱眉，抬手打断林安：你容我沉吟沉吟。三者一人是指分化出来的三人其实是同一个人，三者三人则是说他们也可以是3个独立的个体。一人三者又是什么意思？这和三者一人是不同意思，相反意思。你可以继续了。他说。林安点头，继续念诵。让许七安失望的是，后续并没有关于一人三者的记录，也不知是地宗到手没有解释，还是起居郎懒得记录了。因为起居录不可能把皇帝说过的每一句话都真实记录下来，
真要这样，那每一位起居郎都有件萧炎。他心里吐槽：呀，原来先帝说怀王是镇国之柱，是因为这件事。表表忽然惊喜地说道。他正好念到一段往事：青年时代的元景帝和少年时代的怀王去猎场打猎，遇到了一只凶狂的熊皮，当时身边的侍卫都受了重伤，危急关头，怀王手撕了熊皮。先帝听闻后，称赞怀王是未来的镇国之柱。身为武者，撕一只熊皮算什么？许七安不屑地想。表表继续道：不过父皇他们可真大胆，南院深处通常是不能进去的，只有举行秋猎时才能进入南院深处，因为那时候有大内高手保护，不怕猛兽。先帝最后1/3的人生里没有发生什么大事，作为一个佛系的帝王，政务方面不勤奋也不算懒惰，生活方面倒是经常搞选秀扩充后宫。当然这不是问题，毕竟在这个时代，每个男人都内心想法和老纪是一样的。不过人到了晚年，这个毛病依旧没改，所以先帝起居录的后半段经常出现一种叫做龙阳丸的丹药。这里的龙阳不是常规意义上的龙阳，龙代表真龙天子，阳代表阳刚阳气，结合起来其实和6味的黄丸是一个意思。表表念到这些内容的时候，脸色难免尴尬，毕竟通过先帝起居录看到了爷爷的生活隐私。当然皇帝是没有隐私的，皇帝自己也不会在意这些隐私。这父子俩真是绝了呀，许七安心里嘀咕。一个成日里想着美女，一个放着后宫里高质量的叔父视而不见。先帝起居录念完了，这段线索终于调查结束，许七安有些许遗憾，并没有得到太至关重要的内容。许七安收好先帝起居录，突然露出笃定的笑容，道：殿下，龙脉堪舆图涉及风水，这方面的学问着实有些难，必须得找人讨论才行。一人是研究不出什么东西来的。殿下平日里与谁讨论呢？他料定表表是个学渣，所以这番话故意说得很笃定，打算咋呼一下。表表为了面子假装自己很懂，那肯定会顺着他的话回答。类似的经历就如同读书时，女生们喜欢聊男明星，许七安不关注娱乐圈，又很想插入女同学们里，于是假装自己很懂，但其实只会附和女生们的话，说几句对对对，我的看法和你一样。对啊对啊，是要和人探讨的。表表眼睛往上看了看，道：我一般都是和怀庆探讨的。怀庆，许七安身子一晃，差点没能站稳。他深吸一口气，压下所有情绪，看着林安说道：这本书哪来的？文渊阁借来的。许七安低声道：是怀庆让你借的吧？表表多情的眸子里闪过一丝慌乱，嗫嚅片刻，选择坦白，弱弱道：你猜得真准。许七安一屁股坐在椅子上，神情发木。离开临安府，许七安满脑子都是问号和感叹号。1号是怀庆，1号竟然是怀庆。根据这个判断，他在心里回顾起过往的细节。1号很神秘，在朝廷中位高权重，附和这个神秘的人不多，但也不会少。临安都能符合，怀庆就更加没问题。而且怀庆的聪慧和城府确实和1号契合。过去的种种大案子里，1号表现出的信息就是位高权重，拥有极大的权限。我记得500年前的太子溺死桑伯就是1号透露的，但诸公同样能查到相应的线索，并不能因此确定1号就是怀庆。1号平时展露出的态度很维护朝廷，对于2号李妙贞看不太顺眼，因为侠以武犯禁，这同样符合诸公不能做出判断。但是先假定1号就是怀庆，那么他提出负责调查恒远下落的举动就合理了。诸公虽然能进宫面圣，但通常只能在固定的场所，无法在皇宫乃至后宫自由行走。而如果是怀庆的话，皇宫几乎是畅通无阻。他让表表去文渊阁借月龙脉堪舆图是出于谨慎，同样也是因为表表这种学渣借什么书都不会引人怀疑。但就算是这样，你拿我心爱的小母马，不，心爱的临安当工具人，我还是会生气的。许七安想起了更多的细节，比如以前有一次他和丽娜在群里吹牛皮，说要把大凤的漂亮公主绑去给丽娜哥哥当媳妇，当时1号表现出的态度就是极度不悦。另外1号如果是怀庆的话，那他绝对是早就知道我身份了，他那么聪明骗不过的。许七安骑在马背上，表情再次发木，隐隐透着活下去也没意思了这样的态度。返回徐府，婶婶带着2个闺女还有丽娜和李妙贞出门听取去了。婶婶真是个没心没肺的娘们，也就2郎出征头几天担忧了一下，现在又开开心心，自以为是个小仙女了。许七安吐槽她，差点也想扭头去勾栏听取，但她今天着实没心情了，正打算洗个澡，然后易容李府去临幸一下养在外头的魏王人。这时一阵熟悉的心悸涌来，他下意识地摸出地书碎片，查看传书。恒远的下落有线索了，但我一个人无法继续追查下去，需要你们的帮助。看到1号传书，许七安莫名的有些心虚和羞耻，以至于没有第一时间回应。2
你有恒远的线索了，这么快，不愧是飞燕女侠，急公好义。许七安默默夸赞，同时许七安精神一振，不愧是怀庆，不愧是大凤第一女学霸，这效率简直高得吓人。恒远在杀死平远博的过程中，无意中看见了一些不该看的东西，这是3号的推测。那么，到底看到了什么？无从猜测，我因此困惑不解，甚至辗转反侧，难以入眠。这份死磕考题的精神是学霸的标配啊，不愧是怀庆。我当年要是有这份心气，清华北大已经向我招手。不能这么说，应该是我从来都没给那些名牌大学机会，他们再好，我也是他们得不到的学生。许七安握着地书碎片，无声的咕哝。1号继续传书道，以咱们那位陛下多疑的性格，肯定会把恒远灭口，而金莲道长说暂时不会死，那么他肯定被囚禁在陛下随时能看见的地方。可是怀王密探带着恒远入内城后便再没有出现，人到底哪里去了？怀庆足够谨慎，一口一个陛下，那明明是你父皇。许七安现在对怀庆充满了吐槽欲望，甚至盘算着怎么引诱他射死。后来4号关于土遁的猜测让我从之前的牛角尖里钻了出来。京城地下有龙脉，龙脉四通八达，如果施展土遁之法，确实可以在龙脉的基础上进行传送。于是我调查了平远博府，发现那座府邸是御赐的，皇室赐予功臣的府邸是有规格要求的，比如风水位置极佳的地方才有资格修建这样的府邸，而京城里风水最好的地方无疑是坐落在龙脉之上。潜入平远博府后，我在后花园的假山群里找到了密道。1号把事情的详细经过告知天地会众人。原来平远博府真的有地洞，通过固定的土遁阵法可以直达皇宫。天地会众人虽有惊讶，但毕竟符合原本的推理，所以很快恢复冷静，并为案件的进度感到欣喜。1号虽然不显山不露水，但能力和智慧值得信赖，查案方面仅次于许七安。李妙珍鼓了鼓腮，有些郁闷。一定是许七安藏私了，不愿意把他的本事交给自己，所以才让他的侦查推理水平进步不大。遥远的北方，乘坐战船的楚元稹发来传书，这个石盘该如何开启？是特定物品，还是某段口诀？需要特定的物品才能激发刻在石盘内的土遁术。另外，土遁术本身修行困难，而能将土遁术刻成阵法的，放眼九州，屈指可数。不可能是司天监吧？许七安问出问题时，脑海里闪过的是神秘术士团伙，不是司天监的话，能布置下这个阵法的存在，只有和朝廷联系紧密的神秘术士团伙。但如果是这样的话，神秘术士团伙极有可能和元景帝有交集，这就令人难以置信了。皇帝和反贼有密切交集，荒诞程度就好比2个情敌突然好上了，并抛弃女神去滚床单。咦，许七安你现在是地书的主人了。天地会内部一静，许七安有种收藏的小黄书被人拿到公众场合公开处刑的感觉，头皮微微发麻。此事稍后再说，先谈正事。1号，我想知道你是怎么判断出阵法需要特定物品而非口诀的。1号不搭理他。按照我多年老刑警的推测，他8成是求助楚采薇了。怀庆和采薇是大凤好闺蜜。话说回来，我一直不明白傻乎乎的胖头鱼是怎么和聪明的海豚成为闺蜜的。1号避开了3号的回答，继续传输。我已经充分掌控了开启石盘的办法，地书碎片可以完成这个任务。看到这个传输，其余4人里除非了楚元稹和丽娜，李妙珍、许七安是立刻秒懂了。地书的形成与山川神印息息相关，地书能开启土遁术阵法倒也不奇怪。2人奇怪的是，1号怎么知道的如此清楚。地书能作为开启石盘的阵法，这怎么可能？尽管只是文字，但也能感受到屏幕那头老楚惊讶无比的表情。而熟悉他的许七安甚至能想象他又展开了一场惊天动地的脑补。聪明人的通病，想太多。许七安简单的解释了一下地书的来历。原来是这样啊，我还以为……刚才那一瞬间，他的确联想到了很多东西，现在看来是他想太多了。见没有人在说话，1号重新掌控话题，传输道：我需要的帮助是由一位实力足够又信得过的高手持地书碎片开启石盘，这会非常危险，因为你不知道阵法的另一头是什么，也许再也回不来了。地书聊天群再次沉默下来。信得过的人最好是天地会内部成员，至于修为强大有足够自保能力的，大概只有许七安了。他的防御已经堪称不死之躯以下最强的那一档。3品武夫，又叫不死之躯。许七安叹了口气，传书道：我去吧，哪怕找一个4品武夫都未必比他更合适。况且打更人衙门里信得过的4品都随魏源出征了，但恒远还是要救的。这个光头是朋友，是伙伴，更重要的是恒远是个大好人。2，小心。4，
如果察觉到危险，立刻返回，多保重吧。他身在千里之外，无能为力，只能说些干巴巴的祝福。1号没有说话，但许七安精神有所触动，收到了1号私聊的邀请。开启实盘的方法很简单，将地书置于阵法之上，灌输契机便可行动。之前你最好找司天监索要一件屏蔽气息的法术，再用儒家言出法随的能力遮掩自身存在，这样或许能无声无息瞒过对方的感知。他说完便没了声息。就在许七安要收好地书时，他突然传书：人各有命。这话是什么意思？暗示我不要为了救恒远将自己置于死地。许七安默默叹息。1号是怀庆的话，在他眼里，一个没怎么打过交道的网友，又怎么可能和他相提并论？运河之上，10几艘战船排成一队，井然有序的航行。某一艘战船上，楚元稹收好的书碎片敲开了许二郎的房门。辞旧，你把那东西交给了许宁燕，我就充当消息前客吧。有些事必须让你知道。楚元稹边说着边进屋子，沉声道：我明白你不想公开聊那件事，船上隔墙有耳，我们……他摊开纸张，提笔在纸上疾书，然后给许二郎看了一眼。火苗窜起，将纸张烧成灰烬，缓缓飘落。船上耳聪目明的高手太多，楚元稹没再多聊，果断离开。目送楚元稹走出房门，许二郎满脑子都是问号。他在说什么？他想说什么？我是失忆了吗？不由得脑海里闪过临行前大哥私底下与他交代的话：不管楚元稹问你什么奇怪的问题，说什么奇怪的事，你都不要搭理，保持冷漠。二郎啊，大哥不求你说大哥的貂蝉在腰上了，只求你帮忙保住大哥的一世英名。这就是大哥说的奇怪的事和奇怪的问题。许二郎若有所思，他没有来多想，坐在桌边研读兵书。走运河的话，从京城到楚州1旬时间都不用，而现在已经过去3天，即将迎来第4天。短暂的征途已经过半，他即将迎来人生中第1段沙场生涯。魏王人的小院里，许七安坐在藤椅上晒太阳，王妃坐在一旁的小马扎上嗑着瓜子，两人有一搭没一搭的闲聊。其实大多都是王妃喋喋不休的说话，讲述着今天认识了王大妈，昨天认识了李大婶，当然少不了关系最好的张婶，总是一些家长里短的小事，琐碎但听着就让人轻松。昨天货郎送来的菜不新鲜了，我打算换了它。王妃语气平静地说，其实是因为那货郎看他的眼神里多了一丝爱慕，尽管掩藏得很好，但木难知是什么人，他可是大凤最美的一枝花，类似的眼神见过千千万。以前他缠着纱巾也不能阻止男人对他产生好感，只要接触的时间一长，他们便如同猪油蒙了心似的喜欢他。那货郎每天来送菜，尽管说话不多，接触不多，但依旧被他无与伦比的魅力影响。趁早换了才是正理，不然自己一个寡居的妇道人家遇到心怀不轨的家伙，太危险了。哎，谁叫我这么美了？长得漂亮也是一种罪啊！王妃一脸孤芳自赏的姿态，你是女主人，你想换就换。许七安点头，王妃顿时开心起来，她总是给他最大的自由和权限，从不过问他的决定。唯一不好的地方就是吃他做的饭菜时一脸不高兴的样子。今天咱们出去吃吧。许七安提议。不，我就要在家吃。王妃耍小性子。我想吃大餐，粗茶淡饭才是过日子。你那是粗茶淡饭吗？你那是轻度黑暗料理啊！许七安疯狂吐槽。距离上次天地会内部会议已经过去2天，距离大军出征已经过去6天。许七安在筹划着拯救恒远，为此他给自己准备了4张底牌。底牌1，如圣刻刀。昨日前往云路书院向赵守借如圣刻刀，被告知刻刀不在书院。压箱底的底牌没了，但是不慌。底牌2，监正。他扭头又去了司天监，让采薇转告监正，自己要去做一件大事，这便够了。底牌3，小姨的福建。一位2品的建议，纵使3品武夫也得受伤，危急关头保命足够。而且在京城这种地方，只需要闹出大动静，就会招来无数目光，其中自然包括监正和骆玉衡。底牌4，神书和尚。臭和尚自从楚州回来后便一直沉睡，喊也喊不醒。这张底牌能不能用上暂且不知，但终归是一张底牌。等魏源出征回来，我就要离开京城了，带着家人一起走。许七安看着他提醒道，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一而再的要在他面前提及这件事。王妃面无表情的嗯一声，祝你好运。深夜，穿着夜行衣的许七安无声无息地穿梭在内城的街道，他没有可以掩藏自己的行动，但周遭的御刀卫以及屋顶瞭望的打更人默契地无视了他。利用儒家法师遮掩身形的许七安没用多久便抵达了平远伯府，按照1号给的信息，准确地找到了后花园里隐藏着地洞的假山。暗洞机关待洞口显露后，他钻入其中，
举着火折子在地洞里快速前行。洞内并没有陷阱，1号已经探索过了。很快，许七安来到了甬道尽头的石室，看见了直径2丈的石盘。这么大的石盘，一次能传送数十人。平远伯就是利用这个东西，把非法拐骗来的人口传送到皇宫内部。许七安站在石盘边，沉吟几秒，取出地书碎片，置于其上，而后灌入气机。地书碎片亮起微弱的、有些浑浊的微光，这些浑浊微光宛如流淌的水，流进一个又一个皱纹，把它们全部点亮。石盘上的阵法被启动了。许七安急忙踏上石盘，下一刻，他的身影消失在石室里，眼前景物一花，随后许七安出现在了一片静谧的黑暗中，没有一丝光源，没有任何危机预感。他手里紧紧握着骆玉衡的剑符，心底略松一口气。他现在处于隐身状态，因此没敢把火折子点亮。人类的眼球结构决定了纯粹无光的环境里是无法视物的，修为再高也不行。他又不敢释放精神力探索周边，只能一步一步缓步地往前，过程中挥舞双臂试探前方空间。好在如果前方是悬崖或者墙壁的话，武者对危险的直觉会给出回馈，算是另一种形式的探测器。就这样缓慢地走了1刻钟，许七安耳廓一动，捕捉到了奇怪的声音，呼呼。前方的黑暗里传来了诡异的声响，像是有什么东西在呼吸。肺活量的有多大？许七安头皮发麻的于心底吐槽了一声。越往前走，呼吸声越清晰，许七安感觉自己额头似乎沁出冷汗了。皇宫底下隐藏着什么东西？许七安握着剑符的手不由得紧了紧，一旦捕捉到危险的预感，他就直接激发符剑，不抱任何侥幸心理。黑暗深处的动静给他无比危险的感觉，越是靠近，身躯越忍不住的颤抖。顶着恐怖的压力，他又往前走了近100步，无声无息的前行。前方终于出现了一抹微弱的金光，这股金光透着庄严阳刚气息，与金刚不败神功有些相似，却又有所不同。佛门金光是恒远吗？恒远真的被带到这里来了？那抹金光是什么？恒远的依仗是他的秘密。许七安浮想联翩，他刚想往前行去，脑海里突然呈现出一幅画面。他往前走了2步，然后无声无息的死去，没有征兆的死去，身体形容枯槁，宛如干尸。武者的危机预警。许七安沉默的后退，然后转身，稍稍加快速度，撤离了这个危险的地方。平远伯府的地下石室里，石盘上的皱纹再次散发出浑浊的微光，一道人影凭空出现。许七安俯身捡起的书碎片，收回怀里，没有急着离开，而是点燃了几盏灯油的灯，然后靠着石盘坐下，无声吐出一口浊气。查了狗皇帝这么久，终于有进展了。许七安嘿了一声，脸上难掩笑意。黑暗深处传来的动静仿佛呼吸声的响动，是什么东西？龙脉制造的响动。那地方不出意外，应该是龙脉的核心。恒远被镇在龙脉里，那抹金光在与龙脉抗衡。还有，会让我无声无息死去的力量是什么？阵法吗？许七安抓出地书碎片，传书道：我已经通过石盘传送，初步探索了阵法的另一边，有了一些收获。1. 是皇宫吗？阵法连通的地方是皇宫吗？你有没有遇到危险？2. 有什么发现？你没受伤吧？4. 效率很快吗？救出恒远大师了吗？除了在呼呼大睡的丽娜以及闭关的金莲道长，其他成员纷纷回应许七安的传输，看起来是刻意没睡，等待他的消息。3. 放心，我没事，但也没有救出恒远。没有救出恒远，所以才说是初步探索嘛。天地会众人略感失望，但又立刻打起精神，等待许七安说明情况。3. 我不能判断阵法的那一头一定是皇宫，因为那里也是地洞，并且一片漆黑。但根据土遁术的规则，基本是皇宫无误了。许七安把自己在地洞里的经历告诉了天地会众人，包括仿佛呼吸声的可怕动静，疑似恒远的金光，以及自己无声无息死去的预警。4. 所以你无法判断那个古怪的声音的源头究竟是龙脉造成的，还是其他东西。而我们之中又没人精通风水。咦，不对，你家那个倒霉但是五品术士，他最懂。3. 我还没回徐府，身处地底实事呢。闻言，李妙真传书道：我去问问他。钟离是在徐府的，而且就住在许七安房间里。许七安大惊失色，传书道：别，千万别去我房间，别去打扰他。他反应好大，是在心虚什么吗？害怕我进他房间看到不该看的东西，比如被窝里躺着一个刚刚行过鱼水之欢的司天监师姐。李妙真想入非非。3. 他现在状态很稳定，没人打扰的话，暂时是不会发生意外的。你一定进入房间，他便与外界产生了交互，到时会有各种危机降临。说着，许七安嘀咕了一声：太平道我都收进的书里了，免得他又突然看钟离不顺眼。4.
就像我们当初去寻找丽娜时的情况。楚元稹想起当时去雍州找丽娜，遇见降落时钟离失踪了，找了很久才找到。那会儿他蜷缩在坑洞里一动不动，理由是如果他躲在某处暂时安全，那只要他不动，这种安全就会延长较长一段时间，而如果他离开坑洞，就会有种种危机降临。想起当日钟离差点被太平刀砍死，被许灵英用糕点噎死，被自己震散魂魄的遭遇，李妙珍相信了许七安的说辞。另外，钟离说过龙脉是一国气运的凝聚，就算是监正也不能轻易操控。我不觉得钟离对龙脉会有什么深刻的了解，与其说这个，不如想想接下来如何应对。地洞那边有布置禁止，连我都必死无疑。地叔聊天群沉默片刻，1号传书道：为什么非要你去呢？为什么非要我们去呢？许七安心里一动，你是说把这件事转告给监正？也可以是国师。妙啊，京城战力天花板是监正，其次是道门2品渡劫期的骆玉衡。如果他们插手，那么这件事根本不需要他们自己动脑子。许七安心里一喜，他最开始没想到这个办法，主要是职业惯性束缚了他。不管是前世当警察，还是今生当打更人，都是身先士卒处理问题的角色，所以遇到类似情况，他下意识地想着先自己扛。如果弟弟只是龙脉以及恒远，那么监正和国师去了又能如何呢？不过试一试也无妨。正事聊完，李妙珍传书询问：楚元稹，你们大概还有2天到北境，对吧？大军已经抵达楚州。这么快？战船的速度当然要比普通官船更快，兵贵神速嘛。我会保护好许辞旧的，放心吧。多谢。本想说可以适当的让二郎历练一下，又忍住了。战场瞬息万变，意外太多，不是你觉得能历练就真的能历练，说不准直接就死了。这种话只适用于许二郎身边有一位3品高手护持，万无一失的情况下。第二天，许七安骑着小母马哒哒哒的来到观星楼，把他拴在汉白玉栏杆上，独自进了楼。楚采薇不在司天监，杨千唤消失很久了，许七安只能去找大凤的理科狂人，司天监的爆肝码农，沉迷炼金术的宋清。宋清是个专一的人，这一点从万年不变的黑眼圈这个细节就能看出来。许公子怎么来了？终于有时间过来指导师兄弟们的炼金术了吗？宋清大喜过望，笑容满面的展开双臂。拥抱过后，许七安审视着宋清道：师兄近来似乎不太高兴，炼金狂人的郁闷是写在脸上的。宋清闻言萧索的叹息一声，这不是打仗了吗？朝廷要司天监炼制法器，增强军备，这种重复又单调的工作，简直是对我这种天才的侮辱。不只是你这种天才，是个人就讨厌流水线工作。许七安沉吟一下道：军需方面，按理说朝廷的军备库存量不会少才是。宋清声音低沉：大凤20年来没有大型战役，军备欠缺保养和维护。另外，司天监出品的东西价值不低，对于某些人来说是最好的牟利手段，比如当初的兵部尚书，比如咱们那位一计一大单的陛下。贪污方面，大凤确实是快烂到骨子里了，就算王首府也被裹挟着收受贿赂，就连魏公对下属和官员的贪污，大多时候采取睁只眼闭只眼的态度。许七安摇摇头，在滚滚大事面前，纵使是经才绝艳的魏渊，老谋深算的王首府，也不可能一人独挡洪流。所以魏渊当初才向他强调和光同尘4个字。不说这些了，今日我是来拜访监正的，有重要事向他老人家汇报。许七安说。宋清不悦的冷哼一声，监正老失误我不想见到他。理科狗就是屌啊，许七安心里赞叹。但在许七安的请求下，宋清勉为其难的答应，上了八卦台去见监正，额请灰溜溜的回来，拂袖道：好巧，老师也不想见我，并不想见你，让我滚回来了。监正不见我，许七安默默叹息一声道：那就不打扰了。别走啊，好不容易来一趟，我有好多想法与你说呢。宋清强行拉着许七安去了他的炼丹房，入座后道：你稍等，我给你看几样东西。宋清端来一个盘子，盘子上放着奇形怪状的水果，拳头大小的西瓜，西瓜大小的桃子，长出羽毛的杏子，以及一串晶莹剔透的葡萄，葡萄内部有一只眼睛。我精研了你传授于我的嫁接术，今年开春后便在积极试验，虽说有了重大突破，但成果有些问题。宋清指着西瓜说道：我把桃子和西瓜嫁接了，结果有时候会长出桃子大小的西瓜，有时候则长出西瓜大小的桃子，吃是能吃，就是味道不怎么对劲，产量也低。许公子要不尝尝？不，许七安连忙摆手，目光有些发直。杏子的话，我把杏树和鸟嫁接了，鸟的杯上长出了小小的杏树，能结果但不能吃。我的初衷时让杏子拥有肉味，
至于葡萄，我暂时没明白它里面怎么会长出眼睛，可能是因为葡萄藤是从死去马匹的眼睛里生长的缘故。我始终觉得监正的一群奇葩弟子里，宋清是最疯狂最危险的。许七安虚伪的夸赞。不错。对了，我的人体炼成进行的怎么样？说到这个话题，宋清开心死了，道：我已经知道了你的诉求，为了回报许公子对我们的恩情，师兄弟们打算按照王妃的模样为你炼出一位大凤第一美人。遗憾的是，我们并没有见过王妃的模样。后来福香姑娘病故，师兄弟们又决定炼一位福香姑娘出来，但很遗憾，我们依旧没有见过福香姑娘。是啊，你们这群里公狗又怎么会在乎女人这种低俗生物呢？都是浮云。许七安满脑子都是槽点。宋清继续道：我们最熟悉的当然是采薇师妹，但师兄弟们商议后一致认为，许公子你这样的色胚不配拥有采薇师妹。许七安怔怔地看着他。哦，我说话比较直，并没有其他意思。宋清连忙解释。没有其他意思，就是单纯的辱骂我。许七安心说。不过我们练了许多男人。你想说什么？许七安看了他一眼，淡淡道：宋师兄，我还有事，先走了。不理会宋清的挽留，他快速离开。出了司天监的观星楼，许七安一边骑着小母马，一边郁闷地思考着监正的态度。这个节骨眼上吃闭门羹，监正摆明是不想管，或者老银币还有其他目的，所以不打算出手。至于是什么目的，连魏渊都没看透这位术士巅峰的存在，许七安也就不自寻烦恼了。好在他还有一个骆玉衡的美腿抱一抱。回到徐府，支开了今天平安无事，所以有些开心的钟离。不要上屋顶啊！许七安告诫了一声，而后摸出符剑，探入元神，传音道：国师国师，我是许七安。几息之后，一道常人不可见的金光降临，穿透屋脊，金光中高挑绝色的女子国师翩然而立，头戴莲花冠，身披羽衣袍，清冷的脸庞犹如高贵圣洁的仙子，再看又仿佛是娇媚诱人的熟女，等待着雨露恩泽。黄仙之后，便没再近女色的许七安目光往旁边一瞥，定了定神，才面色如常地转回视线，道：国师，我有事与你商议。商议这个词有些不识抬举了，但骆玉衡没有在意，轻手微点，等他往下说。我查远景地已经有了些线索。许七安娓娓道来，把龙脉、平远伯府底下的传送阵法，还有自己昨晚的遭遇，详尽地描述了一遍。骆玉衡何其聪明，明白了他的意思，谈口亲戚。你想我插手此事，甚至希望我帮你救人。许七安引着大美人入座，厚着脸皮笑道：望国师出手相助。骆玉衡轻轻撇一下嘴，明丽的眸子看着他，闪过戏谑。帮你出手救人，与远景决裂。许七安想了想，远景他必然是有问题的，国师出手，这是伸张正义。骆玉衡冷哼一声，美眸里带着不悦，淡淡道：你既无法确定龙脉里有什么，如此唐突的要我帮忙，说白了便是从没把我放在心上。龙脉中有问题倒也罢了，若只是囚禁着一个和尚，你让我如何自处？我后续还能不能当这个国师，还能不能借气运压制业火，是死是活你都不在意。他完美无瑕的俏脸闪过一抹失望。许七安没有再说话，想了许久，叹息道：确实是我莽撞了，我只以为国师是人宗到手，是无敌的强者，是大凤第一奇女子，对你有些盲目崇拜。骆玉衡一愣，诧异地看向他，原来在他心里竟如此的推崇自己，仰慕自己。许七安继续道：以至于我忘记了国师也是有难处的，这并非我的本意。骆玉衡眉眼稍转柔和，轻声道：若想让我出手，倒也不难，你得拿出切实证据，而不是一个猜测，一个似是而非的线索。说完，房间内陷入沉默。骆玉衡坐了片刻，见他迟迟不说话，精致的眉头皱了一下。还有事吗？咦，国师好像不太想走，但又没有理由多留。许七安敏锐地察觉到了这股异样的气氛，换成以前，他就算察觉出这股异常，多半也不会放在心上。但现在不同，他清楚地知道自己已经进了骆玉衡的鱼塘。这个风华绝代、成熟妩媚、清冷如花的超级大美人，有很认真地考虑和他双修。那么在骆玉衡这边，其实是渴望与他多一些接触、交流，以便更好地考察他。但他身为国师，堂堂人宗到手，又拉不下脸对一个年轻的小男人展露出超过界限的热情，因此有些进退两难的尴尬。这时候就需要男人主动一点了，也不知道我想的对不对，试一试也无妨。想到这里，许七安措辞片刻，道：地脉无法深入，我的线索又断了，不知国师有没有更好的建议？说话间，他露出一脸期待、一脸崇拜的姿态。这既是在给两个人找话题，共同工作，也是在加重骆玉衡的参与感，潜移默化的让查案变成两个人的事，而不是他许七安单独在做。不知是不是错觉，骆玉衡的眉眼微松，带着浅浅笑意的接过话题。
你不是说平远伯府地底有土遁术传送阵吗？许七安点头，很专注地看着他。他这副崇拜专注的目光，似乎让骆玉衡颇为愉悦，嘴角笑意略有加深，语气平静。能修成土遁术的人本就很少，以龙脉为根基修建传送阵法的则少之又少，其中既涉及风水又涉及阵法，除高品术士之外，唯有执掌法宝地书的地宗才能做到。这不就是一个线索吗？边塞1万人马在略显荒凉的平原中跋涉，不管是骑兵还是步兵，都保持着高度的沉默。漫长队伍里，许二郎嘴里嚼着蜜饯，调转马头，轻轻一夹马腹，小小的脱离队伍，遥望后方运送火炮和床弩的民兵、步兵，心里想的是，如果这时候有敌方骑兵突袭，根本来不及拆卸火炮和床弩，所以斥候的重要性便凸显出来了。不过，火炮和床弩固然是战场大杀器，却也严重拖延了军队的奔行速度，只能说有的必有失，行军打仗要根据双方优势、地形等利弊考虑，没有定式。纸上谈兵和真正的行军打仗是两回事。自打来了楚州，他就一直在做总结、思考，大脑一刻不曾停息。还好带了充足的蜜饯，让我高强度思考之余，精神不至于疲倦。按照大哥的说法，糖分是大脑唯一可以攫取的能量。昨日大军便抵达了楚州，休整一夜后，立刻出发，与杨燕的军队会师。杨燕早已提前参与战争，与晋国的铁骑大大小小打了好几场仗，长达3个时辰的行军，终于在黄昏前抵达了楚州大军的扎营地点。1万大军抵达后，熟练的安营扎寨，姜律中带着一干将领以及许兴年和楚元缜进了楚州都指挥使杨燕的军帐。杨燕与楚州的高级将领早已等待多时，众人各自入座。杨燕环顾姜律中等人，在许兴年和楚元缜身上略作停顿，语气冷硬地说道：北方战事并不乐观，我们缺少火炮和床弩，缺少军需，所以一直以牵制和骚扰为主，无法对晋国军队造成重创。姜律中微微颔首，楚州这边的军需有限，大部分火炮、车弩都要留在境内守城，不可能尽数调出，否则晋国骑兵来一个釜底抽薪，攻打楚州，那大奉军队的底盘就彻底散了。姜律中看了眼身边的副将，后者心领神会，汇报了本次携带的粮草、军需总数以及骑兵、步兵、炮兵比例。杨燕听完满意点头，同时也看向了身边的副将。副将起身沉声道：我给大家讲解一下如今北方的战局。目前主战场在北方深处，妖蛮联军和晋国骑兵打得如火如荼。妖蛮的单体战力要强过晋国，兵种也更丰富，但他们依旧被晋国打得节节败退。这几天我们分析了原因，归类为3点：一、妖蛮的军事素养不如晋国，妖蛮有神魔血脉，一旦热血上头就会失去理智，在小规模战斗中这是优势，但涉及到数万人乃至10几万人的大规模战役中，这便是致命缺陷。2、巫神教。战场是巫师的主场，诸位都是经验丰富的将领，不需要我多加赘述。最主要的是，晋国军队中有一位3品巫师，正因为他的存在，才让伤势未愈的煮酒束手束脚。3、夏侯玉书是顶级的帅才，战役指挥水平已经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面对这样的人物，除非以绝对的力量碾压，很难用所谓的妙计击破他。顿了顿，继续道：现在与我们在楚州边境作战的军队是晋国的左军，领兵之人叫拓跋忌，4品武夫，麾下3000火甲军、5000轻骑以及1万步兵、炮兵。拓跋忌打算将我们按死在楚州边境，准备按死在楚州边境，那也就是说，此刻双方距离的并不远。许二郎心里判断，果然便听姜律中沉吟道：所以我们如果要北上驰援妖蛮，就必须先打赢拓跋忌。杨燕缓缓点头，打败拓跋忌的军队，我们才能没后顾之忧。问题是，论骑兵，我们远不是晋国骑兵的对手；论火炮，他们也配备了不少火炮和车弩。除了数量上，我们有压倒性的优势，其余方面并没有。一位将领笑道：所以你们来得正好，现在我们有了充足的兵力和军备，兵贵神速，可以直接开战，打拓跋忌一个措手不及。楚州这边的武将们也露出笑容，他们等待援兵已经很久了。姜律中缓缓点头：知道他们的位置吗？杨燕嗯一声：只知道具体方位，有斥候盯着，1个时辰回来复命一次，目前为止没有发生异常。姜律中环顾众人道：此战必须速战速决，否则以巫师的能力打持久战的话，尸兵会越来越多，我们在战场上未必能及时烧毁尸体。巫师有操纵尸体的能力，所以最好的办法是当场焚烧战死的尸体，这样才能有效遏制尸兵的数量。众人就着这个话题展开讨论。司天监的术士会为我们给出方位，到时候先来几轮轰击，然后弓箭手和火铳兵推进。但如果对方撤退，
除了骑兵，其他兵力追不上。骑兵追的话，便是羊入虎口。要不趁着兵力多，形成合围之势。不行，合围就是在分散兵力，反而失去了我们的优势。对方朝任意一个方向突围都可以，甚至能展开反击。还得防备巫师的算卦术，如果有高品术士为我们遮掩天机就好了。卦师只能预测自身吉凶，若是此战中他们没有生命危险，是算不出来的。哼，如果对方有3品灵会师，那当我没说。激烈的争斗中，许二郎看了一眼楚元稹，这位曾经的状元闭目养神，没有插入讨论的意思。许二郎也只能保持沉默。1刻钟后，武将们依旧在讨论，但已经度过了分歧阶段，开始制定细节和策略。许二郎又看了一眼楚元稹，他还是没说话，但许二郎忍不住了，咳嗽一声，抬了抬手臂，朗声道：“诸位，不妨听我一言。”讨论声停了下来，众武将纷纷皱眉，目光锐利地盯着军帐里唯一的书生。许新年本来没资格坐在这里，不管是他定州按察司佥事的身份，还是他的资历，但江律中和许七安是一起去过教坊司，一起云州查过案的交情，对嫖友和战友的小老弟自然是格外关注。杨艳更不用说，他扫了一眼满脸不悦的武将们，不动声色的点头。许佥事但说无妨。得到楚州都指挥使的默许，许新年松了口气，反问在场将领：“我们的目标是什么？”一位武将皱眉，沉声回复：“自然是杀退拓跋记的大军，入北方驰援妖蛮。”许二郎颔首：“所以我们真正的目的是驰援妖蛮，而不是与拓跋记死战，这有什么区别？”有武将嗤笑的发问。许二郎看了一眼杨艳，见他凝神聆听，没有打断的迹象，便说道：“当然有，行军打仗，攻城为下，攻心为上，以最小的代价取得胜利，才是我们要做的。若是只知道蛮干，以士卒生命填出一个胜利，是粗。可嗨嗨！”楚元稹突然咳嗽，打断了许新年的发言。攻城为下，攻心为上，是许七安所著兵书中的观念，你们可能没有看过，此书名为《孙子兵法》，许宁彦近来所著。对了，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位是许七安的堂弟，金科2甲进士。许佥事你继续。楚元稹微笑道：“许银罗尽会兵法，攻城为下，攻心为上，妙啊！”原来这位白面书生是许银罗的堂弟。众武将念头涌动，知道许新年是许银罗的堂弟后，纷纷收起了不悦的情绪，调整了态度。方才嗤笑发问的武夫露出友善的笑容，道：“许佥事，您继续说，我们听着。”态度截然不同。许七安为楚州城38万百姓伸冤，为楚州布政使郑兴怀雪冤的事迹早已传遍楚州。在场的军官里，部分是楚州本地人，这群人对许七安敬若神明，感恩戴德。当然，不是本地人低士族，军官对许银罗同样怀着敬意。说起他时，谁不吹嘘几句，竖起大拇指？这位没有规矩的白面书生，既然是许银罗的堂弟，那他就不是没规矩，而是和堂哥一样，都是敢于直言且才华横溢的人杰。才华横溢还有待确认，但不妨碍众武将对他另眼相看。许四舅脸皮还是薄了些啊，有一个声望恐怖的堂哥都不知道利用，早点搬出来，谁不卖你面子？非要我来帮你？楚元稹摇摇头，我又不需要大哥的庇佑。许新年傲娇的嘀咕一下，深吸一口气，继续道：“摆脱拓跋记才是我们的目标。晋国留下这支军队在楚州边境，就是为了牵制我们，消磨我们的兵力，为他们杀妖蛮创造时间，减轻压力。倘若我们真的死斗，哪怕赢了，也只是局部胜利，对大局并没有益处。”江律中皱了皱眉，这个道理我们知道，你的想法是？武将们纷纷看着他，这些道理他们懂，但不杀敌，如何北上驰援？许新年环顾众人，道：“我方的优势是人多，我认为抓住这一点的优势，并不是以多打少，而是合理的利用数量调配军队。”他停顿了一下，道：“为什么不派大军绕道呢？”闻言，众将领无比失望，只有杨艳和江律中凝眉沉思。怎么绕？不解决拓跋记，贸然绕道，然后等着被人家包饺子？许佥事，你的办法，还是可以的，只是不适用于这个时候。武将们委婉地说，这个许佥事和他大哥比起来，差得太多了。许新年双手往桌面一撑，淡淡道：“且听我说完。方才我听你们说过，拓跋记军队的数量，统合起来大概18000人，对否？”杨艳的副将点头，不包括后勤和民兵的话，确实如此。许新年问道：“18000人，攻城如何？”一位武将笑道：“痴心妄想！别说楚州城，纵使是一座小城，仅凭18000人也不可能攻破。再说边境防线数百个据点，随时可以驰援。”杨艳的副将补充道：“我们已经坚壁清野。”许新年笑了：“既然如此，我们再从楚州抽调1万兵力，不是难事吧？”杨艳的副将沉吟道：“
你们带来的2万人马，有1万留在楚州城，把那批人马调过来，倒是没问题，也不会影响守城。许新年笑容加深。那我再冒昧的问一句，面对拓跋忌，不求杀敌，只求缠斗自保，多少兵力足够？这回是杨艳回答：2万兵力绰绰有余，此地离楚州不远，调配的好，楚州守兵可以驰援，那么1万5就够了。许新年颔首，保守估计还是留2万，而此时军营有4万多士卒，抽出2万与楚州城的1万军队会合，这3万人马绕道深入北境，合妖蛮会师。至于拓跋忌这边留下2万人马缠斗，迷惑对方，这样就不用担心他们会包饺子。军帐里静了一下，众将领不再说话，各自衡量此计的可行性。我们还有术士，望气数能助我们所敌，纵使他们反应过来北上驰援，咱们也能拖住对方。敌动咱们就动，敌不动咱们就跟他们拖。如此一来，既能驰援妖蛮，又能拖住拓跋忌这18000人马。虽然不是很爽，但这个计策确实可行。在常武将经验丰富，许新年这个计策行不行，稍一权衡，心里就能有个大概。军帐里，高级将领们看许新年的目光多了几分认同，至少对他的脑子有了认同，认为他是一个可以参与议事的人物了。杨艳吐气微笑，不错，此计可行，细节方面得再商议。军帐里，高级将领们看许新年的目光多了几分认同，至少对他的脑子有了认同，认为他是一个可以参与议事的人物了。许新年吐出一口气，他并没有因此骄傲。军帐议事想出一个好点子，不代表就真的是天才。在场这些将领肯定也有灵光一现、出谋划策的时候。行军打仗也不是光靠一个计策就够的，里头的学问太深厚了，深厚到军营的茅厕安排在什么方位都有独特的讲究。辞旧确实有兵法天赋，缺的是指挥作战的能力。目前当个军师倒是不错。楚元稹暗点头，国师明察秋毫。许七安先吹捧了一句，接着分析道：地宗道手与元景帝确实有勾结，只是这能说明什么呢？早在楚州时，我便已经知道此事。再说，地宗道手现在六亲不认，满脑子都是干坏事和干女人，他这条线根本没有查的必要吧？倾城倾国的美人国师轻飘飘地看了他一眼，查案不是你在行的事吗？若是我知道，还需要你去查？好有道理，我竟无言以对。接下来，骆玉衡询问了几句他修为的事，并指点了他新建的修行。得知许七安卡在意这一关后，骆玉衡沉吟许久，道：招数是招数，意是意，没有意。你现在要做的是领悟意，而不是融合招数，本末倒置了。可我没有意啊！如果白嫖属于意，我现在已经4品巅峰了。小姨，许七安耸拉着脑袋，欲速则不达，旁人要花费数年、10数年才能领悟，你不过修行了1个多月。骆玉衡告诫道：不用着急。顿了顿，他又补充道：但我希望你在2年之内修成意。为什么要2年之内？有什么讲究吗？许七安点头，我会沉下心的。骆玉衡颔首，没再多说，化作金光遁去。但他没有返回灵宝关，当空一个折转，降落在离许府不远的一座小院。不大的院子里开满了各色鲜花，空气都是甜腻的。一个姿色平庸的妇人惬意地躺在竹椅上，吃着早熟的橘子，一边酸得龇牙咧嘴，一边又耐不住馋，死忍着。你怎么又来我这里了？万一被人发现怎么办？木南之没好气地说道。除了监正，没人能看到我。骆玉衡淡淡道：如果你觉得监正会觊觎你美色，那我就不来了。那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木南之2声。骆玉衡不搭理他，径直走到水缸边，看了一眼长势喜人的酒色莲藕，满意点头。最近日子过得不错。他挪开目光，审视着王妃，感觉腰粗了。王妃掐了掐自己的小腰，抱怨道：都怪许七安那个狗贼，总是带我出去吃大餐。骆玉衡笑了笑，以前他还是怀王正妃的时候，山珍海味应有尽有，他却总是不爱吃，而今成了市井里一个平庸的小妇人，吃着粗茶淡饭，胃口却比以前好了。困在王府20年，他终于自由了，眉眼间飞扬的神采都不同了。此时的他，若是展露出真面目的话，一定是世间最动人的女子。骆玉衡漫不经心道：许七安要离开京城，你会随他去吗？王妃连忙摇头否认：当然不去啊，我凭什么跟他走？我又不是他小妾，我只是借他一些银子，暂居他的外宅。骆玉衡对这个回答很满意，淡淡道：记住你的话，你要是出尔反尔，我就把你卖到窑子里。木南之狐疑道：与你何干？骆玉衡不搭理。王妃丢过去一只橘子，给你尝尝，我今早上集市买的，可贵了。骆玉衡挥了挥手，把橘子打回去，看也不看。我不吃。王妃就说：啧，真羡慕你这种不上茅厕的女人。骆玉衡眉头微皱：你现在说话的样子，就像一个粗鄙的市井妇人。
王妃嘿嘿嘿的笑。另一边，许七安思忖着如何在地宗道手这里寻求突破口。地宗道手肯定是不能去查的。首先我不知道的宗在哪，知道也不能去。金莲道长会举报我送人头的。但现在龙脉那边不能再去了，因为太危险，也没收获。起居录已经看完，没有重大线索，我该怎么查？不对，我要查的到底是什么？许七安复盘了一下自己的线索和思路。起先，他查远景帝是因为对方支持镇北王屠城，付出与回报不成正比，这里头很有问题。查了这么久，远景帝确实有大问题，但具体是什么问题，许七安没有一个明确的答案和方向。我要做的是揭开远景帝的神秘面纱，魂丹、拐卖人口、龙脉，这些都是线索，但缺乏一条线将它们串联。魂丹里有地宗道手的影子，龙脉同样有地宗道手的影子。骆玉衡的思路是对的，地宗道手也许就是这条串联一切的线。但我该怎么寻找切入点？我也陷入思维误区了。要找切入点，不是非得从地宗道手本人入手，还可以从他做过的事入手。去一趟打更人衙门。他当即出了府，骑上小母马直奔打更人衙门。到了打更人衙门口，马缰一丢，袍子一抖，进衙门就像回家一样。守门的侍卫也不拦着，还给他提将看马。进衙门后找了一圈，没找到宋霆锋和朱广孝两个色胚，也许是趁着巡街勾栏听曲去了。好在李玉春是个敬业的好银罗，看见许七安来访，李玉春很高兴，一边高兴地拉着他入内，一边往后头猛看。放心，那个邋遢姑娘没有跟来。许七安对这位上级太了解了。不，别说出来。李玉春用力摆手。时至今日，我想起他，依旧会浑身冒鸡皮疙瘩。看来钟离给春哥留下了极重的心理阴影啊！都有两室一厅那么大了，许七安没有废话，提出自己拜访的目的。头儿，我想看一看当初平远博人贩子的供状。好办，我让人给你取来。李玉春没有多问，招手唤来丽媛，吩咐他去案牍库取。这类案子的卷宗甚至都不需要打更人亲自前去，派个丽媛就够了。两人坐下来喝茶闲聊。李玉春道：对了，广孝年底要成亲了，日子已经定下来，这是好事。许七安露出由衷的笑容，心说朱广孝终于可以摆脱宋霆锋这个损友，从挂满白霜的林荫小道这条不归路离开。去年云州查案的途中，朱广孝便说过，等云州案结束便回京城与青梅竹马成亲。又要交份子钱了呀。许七安笑容底下藏着来自前世的本能的吐槽。说起来，上辈子最亏的事情就是没有结婚。大学同学、高中同学、幼时伙伴纷纷结婚，份子钱给了又给，现在没机会要回来了，想想就心如刀绞。不多时，丽媛捧着人牙子组织的卷宗返回，厚厚的一大叠。当初平远伯死后，人牙子组织的大部分头目喽啰都被抓获，只有极少一部分在逃。入狱的那些人早已被拖到菜市口问斩，只留下审讯时的供状。许七安直接略过小喽啰的供状，重点阅读组织内部小头目们的供状。组织名义上的首领是一位叫做黑蝎的男人。黑蝎身份神秘，当初打更人衙门还没来得及锁定此人，恒远就杀死了平远伯，打乱了打更人的计划。至于这些小头目们，他们甚至都不知道自己在为平远伯服务，只负责诱骗、掳走落单的孩子和女人，乃至成年男性。男性卖去当奴隶、当苦工，女性则卖进窑子，或留下来供组织内兄弟们玩弄。对于平远伯案中向皇宫输送人口的事，更加毫不知情。以平远伯的身份，肯定不会亲自出面接洽人牙子组织。这个黑蝎是个重要人物，打更人还没来得及锁定他，恒远就杀到平远伯府了。许七安吸了口气，福香故事里的蟒蛇会不会是这个黑蝎？他知道打更人在查自己，于是偷偷汇报了远景帝。得到远景帝授意后，便将信息透露给恒远，借恒远的手杀人灭口。这个猜测在脑海里闪过，也仅仅只是闪过。黑蝎的下场，要么逃出京城远走高飞，要么已经被灭口。这个人没有查的必要。许七安继续阅读供状，看着看着，一个不起眼的小细节吸引了他的注意。有一份供状出自一位叫刀爷的小头目，刀爷交代的供状里提到自己入行时是跟了一个叫陆爷的前辈。这个陆爷呢，自称人牙子组织的元老，刀爷年轻时就是跟着他混的。陆爷年纪大了，慢慢的退下来，便扶持这位心腹上位。这条信息最大的问题是，刀爷20出头入行，而今40有3。在刀爷之前还有一个陆爷，这意味着人牙子组织存在时间至少30年。人牙子组织至少存在了30年，这是保守估计。远景帝修道不过21年。许七安深吸一口气，这个陆爷的家人还在吗？他把那份供状递给李玉春看。李玉春摇头，这案子不是我处理的，不太清楚，我帮你去问问。他拿着供状起身离开，大概1刻钟后，李玉春返回说，道陆爷早就病死了，按照大奉律法，掠卖人口是情节轻重，判处凌迟、斩首，
流放、杖责，父死子偿，罪降2等。陆爷的罪行得判凌迟，因为病死的缘故，他儿子偿还，罪降2等，当时就已经流放边陲了。陆爷的结发妻子倒还活着。许七安一口喝干茶水，起身道：“带我去找他。”陆爷早年间虽敛财无数，但深知自己职业凶险，早早的留了后手，在内城购置了一套宅院，留下不少财产。他儿子流放后，陆爷的发妻带着家眷住进了内院，本来依旧可以过上锦衣玉食的生活，奈何打更人都是一些滚刀肉，隔三差五的敲诈人贩子的家人，把他们赚的黑钱统统榨干。于是陆爷的家眷又搬回了外城，如今在北城一个小院里的生活，一个孙子，一个儿媳，一个祖母。李玉春的带着许七安敲开了小院的门，开门的是个姿色不错、神情软弱的妇人，她正在浆洗衣衫，穿着粗布裙，分外朴素。院子里一个孩子在骑竹马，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妇人撒料养鸡。看到李玉春的打更人差服，老妇人和小妇人脸色大变，后者唯唯诺诺，浑身发抖，前者则泼辣得很，簸箕一丢，又哭又叫：“官兵欺负人了，官兵又来欺负人了！你们逼死我算了，我就算死也要让乡亲们看看你们这群王八蛋的嘴脸。”老妇人年轻时想来也是彪悍的，倒也不奇怪，毕竟是人牙子头目的发妻。李玉春上前踢了几脚，喝骂道：“闭嘴！再吵吵嚷嚷，就把你孙子抓去卖了！”似乎触及到了老妇人的逆鳞，她果然安静了，怨毒地瞪着李玉春和许七安。许七安把院门关上，绕过一坨坨鸡屎，迈步到老妇人面前，沉声道：“问你几个问题，老实回答。”等老妇人点头，他问道：“陆爷是人牙子组织的元老？”老妇人眼神闪烁，道：“什么元老不元老的？我一个妇道人家，我什么都不知道。”“哦，什么都不知道。”许七安恍然点头，拉扯着小妇人往屋子里去，狞笑道：“小娘们长得挺标致，老子进屋爽一次。”尴尬的是，小妇人涨红了脸，偷偷打量许七安，竟然没叫。许七安恼羞成怒道：“再卖到窑子去！”小妇人这才尖叫起来：“娘，快救我！把这小兔崽子也卖了！”他又补充道。老妇人急忙抱住小孙子，大声道：“别，我什么都说，什么都说。”老妇人告诉许七安，陆爷原本是个游手好闲的混子，整日无所事事，好勇斗狠，结交了一群市井之徒。直到有一天，有人托他弄几个人，再后来从委托变成了收编，人牙子组织就诞生了。陆爷带着兄弟们进了该组织，就此发迹。这些是什么时候的事？许七安询问。老妇人回忆了一下，皱着眉头道：“没记错的话，是贞德26年。”贫苦生活迎来转折之年，对他意义极大，印象还算深刻。贞德26年，怎么有些耳熟啊？许七安心里嘀咕了片刻，身躯陡然一震，表情登时凝固在脸上。先帝起居录记载，贞德26年，先帝邀请地宗道守进宫论道。先帝起居录记载，贞德26年，怀王与元景在南院深处狩猎，遭遇熊皮袭击，随身侍卫死伤殆尽。贞德26年，有人托陆爷秘密劫掠人口，而这些人口被秘密送进皇宫。由此可以推测，平远伯府的土遁术阵法建于贞德26年，全都在同一年。过了很久很久，许七安用尽全身力气般喃喃自语：“地宗道守。”元景帝的一切异常都与贞德26年的某件事有关，都与地宗道守有关。我猜的没错，地宗道守是串联所有线索的那根线，他与当年的事脱不了干系。这样的话，下一步去查什么，去哪里查，已经很清晰了。下一个追查的目标是皇家猎场南院。少年时的怀王和青年时的元景帝在南院遭遇了猛兽的袭击，侍卫死伤殆尽，最终怀王生撕熊皮解决危机。这一段描述漏洞太大了，两位皇子的侍卫其中肯定有高手，而且数量不少，什么熊皮能把大内高手杀光？黑熊精吗？我当时就觉得不太合理，只是没有前后对照的线索，单看这段信息说明不了太多的问题。毕竟起居录是可以被修改的，不排除起居郎或先帝在为怀王造势吹嘘，篡位历史，强行抬高形象这种事，皇室做的太多了。许七安内心念头闪烁，表面却渐渐收敛了震惊，变得正常。他看向李玉春：“头儿，走吧，我已经得到想要的答案。”李玉春颔首。老妇人看着两人跨出院门，看着身影消失在门口，紧紧抱着孙子，嘟囔道：“这群官府走狗什么时候良心发现了？”他旋即看向儿媳，见他兀自盯着院门，怒火直冲头顶，尖声怒骂道：“小蹄子，看到俊俏男人腿都合不拢了，老娘只要还活着，你就别想改嫁，别想偷汉子，守活寡守到我死再说。”告别李玉春后，许七安骑上心爱的小母马，飞快地返回徐府。他奔回房间，在书架上找到二郎留下的先帝起居录，纸页哗啦啦的翻动，停在贞德26年。
草书内容他看不懂，但是日期他还是能勉强看懂的。我没记错，确实是贞德26年，这一年帝宗到手入宫，这一年平远伯正式向皇宫输送人口，这一年怀王和元景在南苑遭遇熊皮。另外，先帝起居录终止于贞德30年，也就是说4年后先帝去世了。我没看过史书，问一问学霸们。许七安在书桌后坐下，取出递书碎片，他刚要传书，手直猛的一顿，改为私聊，精神力勾连1号递书碎片。1号不搭理他，并给了他一巴掌。许七安锲而不舍地发起私聊，1号见状便没有再拒绝，接受了他的传书。什么事？3. 先帝是什么时候宾天的？1. 贞德30年。你问这个作甚？3. 当然是查案相关，我还有些事要问。南苑的具体情况告诉我，越详细越好，特别是贞德26年时的情况。另外，先帝在世时身体状况如何？有没有隐疾？因何病故？1. 南苑是皇家猎场，在南城京郊，方圆260里。南苑有4座行宫，以东南西北4座门命名。南苑为禁苑，院内几乎不住人，不耕种，只有海户负责管理。海户？嘿，专业养鱼吗？那我这个海王也是海户。许七安嘿了一声，传书道。3. 海户是什么？1. 宫里容不下的近身之人。许七安夹了夹腿。1. 至于贞德26年的情况，我就不清楚了，至少现在不能回答你。停顿几秒，1号传书。先帝宾天前1年，身体已经很糟糕，坚持1年后病故。隐疾方面，我需要查卷宗才能回答你。3. 这件事就交给你了，希望你能尽早给我答案。我这边查到了一些线索，还不能完全确定，得等你的反馈。以怀庆旺盛的好奇心，他肯定会竭尽全力的完全任务，然后从自己这里获取案件进度。这就是怀庆的好处，要是换成表，小话本一看，什么都忘了。东北3国，晋国在最北方，紧邻着北方妖族的地盘；燕国在中央位置，直面了大奉的3州之地；康国则南边，是一个临海的国家。3国各有各的特色，晋国铁骑骁勇无双，山海关战役后，北方蛮族从九州第一铁骑的宝座跌落，晋国顺势问鼎之高。燕国境内遍布险峰峻岭，大部分的重要城池都建在易守难攻之地，靠着地利防守，稳如泰山。此外，燕国居民以狩猎为生，善射。除了占据地利外，燕国还有一个王牌军队，便是飞兽军。九州地理志，东京。东铜山多苍玉，有木烟，其状如羊而赤里，其汁如血，其名曰起。窃狗以此为食。窃狗是一种异兽，展翼3米，狗头鼠尾，日飞500里。东铜山就在燕国中部，与金木部的羽猪一样，燕国拥有制空军队。缺点是窃狗军的数量比火甲军还要稀少，一般作为杀手锏使用。燕国边境，定关城。作为边境的大城，定关城有充足的兵力、物资以及军备，防守大奉军队的进攻绰绰有余。而如果巫神教要阻止军队进攻中原，定关城可以做到迅速出击，因为它本身就处在随时可以作战的状态。2天前，定关城进入了最高警戒状态，禁止2国商人出入，禁止平民出入，城中军队彻夜不息的巡逻，城外斥候不断传回密信。大奉军队来了。东北边境安稳了这么多年，战火终于要重启。秃卧黑穿着鲜亮的甲胄，腰挎弯刀，在副将等下属的簇拥下，登上了定关城的城头。遥远极远处的平原，他是定关城统兵，军方最高领导人。朝阳初升，入秋了，苍青翠绿的山头多了一抹许暗淡的枯黄。都说魏渊是大奉军神，本将一直想知道，那魏渊能不能吃下我燕国固若金汤的定关城？秃卧黑淡淡道，他是燕国军队里的青壮派，当年山海关战役时还只是底层军官，负责留守国土。对于魏渊，闻名已久，战场上运筹帷幄，能胜过魏渊的应该是没有了。纵使是夏侯玉书，在我看来也差了魏渊许多。满脸络腮胡的副将感慨一声，继而冷笑。但两军厮杀与城池攻守可不是一回事，将军，若是能让魏渊折戟在定关城，您将成为九州炙手可热的人物。自古战争难，攻城最难，往往需要投入10倍甚至10几倍的兵力。若是遇到一些占据地利的城池，再厉害的将领也会头疼，望而却步。硬要啃，甚至会扭转一场战争的结局。历史上类似的例子很多。秃卧黑笑了起来，缓缓道：“不可大意。”他心头一片火热，两军厮杀，他没信心打赢魏渊，守城的话恰是他的强项，否则也不会得严军以重，成为边关统兵。定关城左临滔滔大河，右依陡峭山峰，固若金汤。为了增强地利，秃卧黑派人进山凿石，耗时2年，除了行军的主干道，城墙两侧乱石嶙峋。
工程车梯子休想靠近，费力清理的话就是活靶子。嗷！陈雄的咆哮声从远处天空传来，城头的将领士卒们立刻听出这是窃狗的叫声。循声望去，一道黑影从遥远处飞来，渐渐变得清晰，是一名窃狗伺候。狗头鼠尾的飞兽降落在宽敞的马道上，收拢双翼，猩红的胸襟凝固，望着前方，宛如人族士兵站岗。窃狗身上缠着坚固的皮革套，连接着背上的斥候，斥候解开大腿和腰部的安全带，从鸟背月下匆匆跑到秃卧黑面前，抱拳道：“大将军，大奉军队离定关城只有20里。”城头众人脸色顿时一肃。秃卧黑沉吟片刻，道：“传我手书。吾乃定关城守将秃卧黑，久闻汝大名，然于吾眼中不过是个欺世盗名的阉人。”幕僚迅速摊开纸张笔墨，奋笔疾书。秃卧黑的手书没有其他内容，通篇都是在辱骂魏渊，骂他打赢山海关战役是运气，骂他欺世盗名，骂他是个绝户的阉人，甚至把他祖宗也骂进去了。怎么难听怎么骂，怎么恶毒怎么写。最后他提出要和魏渊一较高下，要让大奉军神折戟沉沙，翻译成白话就是有种你上来啊。幕僚写完吹干墨迹，笑道：“大将军此计是为了激怒魏渊。”秃卧黑颔首：“只是目的之一。”幕僚虚心问道：“还有其他目的？”秃卧黑倨傲冷笑：“老子就是想辱骂这阉人。”城头一片哄笑，严肃的气氛淡去不少。秃卧黑又道：“以魏渊的水准，怕是没那么容易激怒，所以每过1刻钟我们就骂一次，大家一起骂，人多话多嘛。”副将哈哈笑道：“能羞辱大奉军神，快事一桩。”城头笑声更大了。京城东宫，临安正和他的太子哥哥下五子棋，太子有些不耐烦，但又忍着性子陪他。对于一个爱撒娇又漂亮的胞妹，几乎没有哥哥会不宠爱。不玩了不玩了。临安负气地丢掉棋子，鼓着腮抱怨：“心不在焉的，太子哥哥根本不想陪我。是话本不香了，还是毽子不好玩了，又或者是怀庆最近不够讨厌。”太子心里嘀咕，无奈道：“临安，本宫事务繁忙，哪有时间陪你玩这种无聊的小把戏？”临安小眉头皱起，让下人陪着玩有什么意思？我想和太子哥哥玩吗？宫女太监陪着玩，又怎么可能比得了亲人的陪伴？临安小时候就是太子的跟屁虫，穿着小裙子，矮矮的一小只，太子跑到哪里，他就跟到哪里。再长大一些，就被陈妃怂恿着找怀庆的麻烦。这时，宦官小布来到门口，细声道：“太子殿下，怀庆公主来了。”兄妹俩对视一眼，太子嘀咕道：“他来东宫作甚？”当即让太子引着怀庆进来。额请穿着素色宫装，五官绝美，清丽如画的怀庆跨入门槛，朝太子行了一礼，然后看了一眼临安。怀庆找本宫何事？太子不冷不热的语气问道。怀庆浅笑一声：“听说太子这里有颜画圣的秋猎图，秋猎在即，本宫突发雅兴，想带回去临摹。”太子犹豫一下道：“本宫稍后派人给你送去。”虽然大家的母亲在后宫撕逼撕得热火朝天，但塑料兄妹情还是要维护一下的。要秋猎了呀！表表眼睛一亮，喜滋滋道：“太子哥哥，我们去南苑狩猎吧。”太子闻言，眉头紧皱，摇头道：“好端端的去南苑做什么？路途遥远。”表表不停地扭着腰子，撒娇道：“一点都不远，一点都不远，骑马去就好了。太子哥哥，带我去吗？”太子最受不了他这一套，但也最吃他这一套，就像袁景帝那样，无奈道：“好好，今日我先安排一下，明日一早便去。”他手头还有事，趁机把临安和怀庆打发走。秋猎是盛事，自打袁景帝沉迷修道，便极少举行秋猎。往年皇子皇女们会自行去南苑狩猎，只需要报备一下。对于临安来说，狩猎是最开心的事，这和他能不能开工没关系。便好比许戚安上辈子有些女孩子沉迷打游戏，这和他们是菜鸡也没关系。临安回府后，一位小宫女立刻上前汇报道：“殿下，方才怀庆公主来找过您。”怀庆找我？那她刚才在东宫为何半句话不与我说？临安眨了眨眸子，做出茫然的小表情。哎呀，不管了，先看话本，明儿去南苑狩猎。深夜，睡梦中的许戚安感觉大脑被人敲了一下，这属于元神方面的反馈，并不是真的被人敲了脑瓜。房间里能敲他脑瓜的只有一人一刀，钟离一般是轻轻的腿，细声细气的喊他。太平刀的话就是当当当的用刀头戳他，不会这么温柔。元神层面的反馈，有人找我私聊了。许戚安半眯着眼，伸手抽出地书碎片，接着他知道是谁找他私聊了。1号怀庆。接受怀庆的私聊请求后，他传书道：“为何3更半夜的传书？难道阁下没有性生活的吗？”在大奉朝廷，男女之间的事大有讲究，细节不去形容，
单是称呼上就得因人因事而异。比如正常的男女关系叫共赴巫山，不正常的男女关系叫勾栏听曲，男人和男人之间的某种关系叫断袖之癖，脑的关系叫一龙二凤，鸟的关系叫双管齐下。更高级一些的，许七安和福香肉身的关系叫下划线，许七安和黄仙儿的关系叫下划线。性生活是许七安下意识的吐槽，属于超脱时代的词汇，即使是学富五车、才华横溢的怀庆，也无法准确地领会这个词的意思，只能预估出它不是什么好话。吐槽过后，许七安就有些尴尬了，忍不住怀念上辈子的撤回功能。好在怀庆因为不明其意，没有深究。传书道，南苑贞德26年的卷宗，我看已经看过了，一共发生过2件事。第一件事，贞德26年秋，南苑的兽类突然大面积绝迹，不知去向，只有深处还有兽类活动的痕迹。第二件事，怀王和陛下在皇子时期去南苑狩猎，遭遇熊皮袭击，随行侍卫死伤殆尽，怀王一怒之下生撕熊皮，被先帝誉为大奉未来镇国之主。他传书几段话，停了几秒，再次传书。我怀疑怀王和陛下当年正是因为外围找不到猎物，才深入南苑。另外，先帝的身体状况一直不错，但因为常年沉迷女色，因此晚年病来如山倒，司天监的术士只能为他续命1年，1年后宾天。许七安传书问道，南苑外围的兽类大面积绝迹是什么意思？野兽逃出去了。1号传书道，可能性不大，兽类的领地意识很强，没遭受暴力驱赶的情况下，不太可能离开地盘，而且这不是特例，是大面积绝迹。说完，他便沉默下来，既没断开连接，也没继续传书，显然是在等待许七安的看法。许七安斟酌片刻，传书道，这件事我会继续查下去，能私底下见一面吗？我详细与你说说。1号，不行。说完，他断开了连接。哼，他还不知道我知道了他的身份。许七安撇撇嘴，收好的书碎片，他躺在床上，双手枕于脑后，惯例的复盘分析。先帝常年沉迷女色，身体处于亚健康状态，根据气运加深者不得长生定律，先帝确实应该死了。元景帝和怀王当年在南苑深处遇到的绝对不是熊皮，侍卫死伤殆尽便是证据，如果不是熊皮，又会是什么东西呢？另外，当时的怀王还是少年，再怎么厉害，也不可能比大内高手还强。而随行的大内高手死光了，他和元景帝却没死，这显然不合理。比较正确的猜测是，当年的危机中，他和元景帝因为某些原因避开了死劫，这个原因只能是被手下留情了。如果艰难逃生的话，元景帝和怀王事后应该禀告宫中，让先帝派遣高手回来处理。但这件事的正史记载是，怀王手撕熊皮，被先帝誉为未来镇国之主，这说明元景帝和怀王被动或主动地隐瞒了真相。同样的夜晚，北境月牙湾，篝火熊熊燃烧，低矮的桌案摆在烤牛羊以及马奶酒，蛮族的汉子、女人们围绕着篝火起舞，歌声粗犷，气氛火热。入秋后，北方的气温就开始陡降，粗粝的风刮在脸上，许新年娇嫩的脸蛋有些不适。在裴满西楼的推荐下，他把羊油涂抹在脸上，用来抵御北方干燥的气候。许新年的计策是有效的，3万大奉军对北上突袭，打了晋国一个措手不及。就在前日一战中，与蛮族配合下，歼灭火甲军3000人，轻骑1400人，步兵5000人。对于北方妖蛮来说，这是抗争的2个月来最大的一次胜利。理所应当的，大奉的军队受到了妖蛮热烈的欢迎和优待。但许二郎知道，凡事都有两面性。为了这场突袭，为了提高行军速度，3万军队只带了4天的口粮。如果后方补给线断掉，3万军队很可能面临弹尽粮绝的处境。而且，由于战场是不停转移的，后勤部队很难运着粮食追上自己人，更多的可能是遭遇晋国军队。虽然妖蛮两族声称可以借粮，可战争一旦打起来，阵营冲散了，谁还顾得了谁？到时候只能返回边境，伺机再来，这会错过很多战机。许二郎不太习惯喝马奶酒，小口小口地抿着，看着妖蛮的男男女女们起舞。在妖蛮两族，女人出现在军营里不是什么奇怪的事。首先，这些女人的存在可以很好地解决男人的生理需求。其次，妖蛮两族的女人同样拥有不弱的战斗力。裴满西楼看了眼正襟危坐的许二郎，笑着招呼一位娇媚的妖女过来，吩咐道：“好好伺候我们的朋友。”接着对许二郎说道：“军营里苦闷无聊，士卒们白天要上战场厮杀，夜里就得好好发泄。辞舅兄，他今晚属于你了，千万不要怜惜。”娇媚的妖女媚眼如丝地依偎过来，用自己柔软的身体蹭着许二郎的胳膊。许二郎皱了皱眉，连连推搡，表示自己不是这样的人。两军对垒，正是关键时刻，怎么能沉迷女色？我可不会碰妖族的女人，谁知道她是个什么东西？
身子倒是挺柔软的。不能这么想，我是读书人，至少你要沐浴。酒足饭饱，许二郎坚守住了大奉读书人的本心，没有给妖女机会返回军帐。他仅是脱去最厚重的外层铠甲，脱掉靴子，倒头就睡。楚元稹无声无息地出现在军帐内，坐在椅子上，抱着剑，闭眼假寐。与巫神教打过仗的，基本都会养成一个习惯，夜里休息时，两人一组，一人睡，一人盯着。一旦发现睡觉的人无声无息地死去，就立刻鸣金示警。这一切的原因是巫师四品叫梦巫，最擅长梦中杀人。不过梦巫要施展这一手段，距离和人数方面都有限制，往往刚得手几次，杀十几数十人就会被发现。山海关战役时，魏渊曾经研究出一套针对梦巫的方法，派几名四品高手和术士伪装成斥后，在军营之外巡逻。一旦发现军营鸣金，术士便先搜捕，锁定梦巫位置，四品高手围堵。梦巫想以此术杀人，距离军营就不会太远。而以四品的奔行速度，辅以术士的锁敌能力，大多时候都能一击必胜。以小部分士卒的生命换四品梦巫，大赚特赚。迷迷糊糊中，许二郎又回到了京城，与家人坐在餐桌上吃饭。这时，父亲许平志突然捂着喉咙，脸色难看的死去，嘴角沁出黑色血液。接着是母亲、妹妹林月，还有大哥。许二郎大惊失色，看向幼妹林英，林英圆润的脸上露出阴险的笑容：“你中毒死了，和他们一样。”林英手里是一包砒霜。林英，你……许二郎难以置信：“哼，你们都不给我好吃的，你们都要死。”林英说着符合他人设的话。没想到我会死在林英手里。许二郎刚想开口，腹部忽然绞痛，嘴角沁出黑血，生命快速流失。当时时，一道紫光在许二郎眼前亮起，在许林英眼里亮起，他闷哼一声，身形快速消散。军帐里，许二郎猛地睁开眼，翻身坐起，大口喘息。是梦巫。他嘶哑的开口，一边按住了自己胸口。这里有一块紫阳居士当初赠送给他的玉佩，大如浩然正气蕴养多年的贴身玉佩。就在这时，大炮的轰鸣声传来，在军营外炸开，在军营里炸开，火光冲天而去，照亮黑夜。而后地面开始震动，仿佛有无数铁骑逼近，汹涌杀来。他们遭遇了晋国的报复性袭击。深夜，东北边境定关城，弦月挂在天空，魏渊披着深蓝色的大氅，站在定关城的城头，俯瞰着硝烟弥漫的城池。火炮撕裂了房屋和街道，哭声和喊叫声此起彼伏。夜幕笼罩下，定关城正接受着血与火的洗礼。大奉的骑兵、步兵冲入城中各个街道，与负隅顽抗的燕国守兵短兵相接，厮杀声到处都是。魏渊收回目光，看了严手里拎着的头颅，双目圆瞪，惊恐畏惧的表情永远凝聚在脸上。定关城统兵突卧黑，他失望地摇摇头，随手把头颅丢下城头，淡淡道：“差了些。”而后魏渊目光徐徐扫过马道，铺满了士卒尸体，鲜血粘稠，染红了残破不堪的城头。他的身后，十几名高级将领静默而立，一言不发。一部分老部下脸色如常，区区一座城都攻不下，也就不用打仗了。另一部分没跟过魏渊的将领，这次是真正体会到了用兵如神4个字。魏渊捻了捻指尖的血，声音温和地说道：“传我命令，屠城。”秋后的凉风吹来，月光清冷皎洁，深青色的大氅飘荡。魏渊的瞳孔里映着一簇又一簇跳跃的战火。翌日，许七安打着哈欠起床，蹲在屋檐下洗脸刷牙。等他完成了洗漱，钟离才抱着自己的木盆出门，也展开洗漱工作。本来钟离是会和许七安一起蹲在屋檐下洗漱的，但因为有一次很不凑巧的被许林月看见了。许林月一看就很愧疚，钟师姐是司天监的客人，让客人蹲在屋檐下洗漱是许府的失礼。当天就命令下人准备了新的房间，打扫得干干净净，漂漂亮亮。然后亲自来请钟离入住，并与他进行了一番交心。交心过程掏心掏肺，交心措辞温柔礼貌，交心内容我大哥还没成亲，你特么离他远点。钟离那天就很委屈地住进去了，但许七安回来后又把他领了回来。但钟离也是个聪慧的姑娘，虽然采薇师妹和他号称司天监的没头脑和不高兴，但没头脑是除采薇，钟离还是很聪明的。聪慧的钟师姐能察觉出许家大姑娘对自己的敌意，于是默默和许大郎保持距离。当然屋子里坐马杀鸡或者并肩坐着说话，许家大姑娘是看不到的。用过早膳后，许七安又把钟离赶出了房间，道：“你在外头乖乖蹲着，不要乱走，不要随便和人说话，不要受到伤害。”钟离嗯一声，用力点头，表示自己经验丰富，会照顾好自己。等钟离离开后，许七安取出符剑，元神激活：“小国师，我是许七安。”等了好久，国师都没来。就在许七安以为联络无果时，
黄黄金光穿透屋脊，穿着雨衣，身段丰腴的绝色美人出现在屋内，金光缓缓消散。我大概是大凤唯一一个能骆玉衡召之即来挥之即去的男人。你说你不想睡我，打死我也不信。许七安虚荣心略有满足，但也有鱼塘太小，容纳不下这条大鱼的感慨。骆玉衡只是考察我，不是非与我双修不可。他还考察过远景帝呢。咦，这熟悉的既视感是怎么回事？我也是人家鱼塘里的鱼。还有，他今天穿的袍子与往日不同，更鲜艳了，也更美了。束腰之后，胸脯的规模就出来了，小腰也很纤细，是特意打扮过。许七安浮想联翩之际，骆玉衡审视着他，俏脸如照寒霜，冷冰冰到小国师。许七安张了张嘴，一时间竟不知该如何解释。屋子里安静了几秒，骆玉衡主动接过话题：何事？嗨。许七安清了清嗓子道：关于地宗到手的线索，我有了新的进展。他把贞德26年的相关事件说给了骆玉衡听。小姨听完，深深皱眉，亮晶晶的美眸望着他。只是这样，你不必召唤我。许七安叹了口气：国师，我请您过来是为了另一件事。骆玉衡看着他。许七安沉默了好一会儿，足足有一盏茶的功夫，他长长吐息，声音低沉：金莲道长入魔多少年了？骆玉衡一怔，清冷的脸庞少见的露出惊讶的表情。你知道金莲是地宗道手？我又不是傻子。许七安苦笑一声。建州回来后，我便确认金莲的身份了。而在这之前，我已经有所怀疑。钟离和他说过，金莲道长的魂魄是残缺的，与福香一样。魂魄残缺的后果无外乎两种：二傻子和植物人。金莲道长是道门地宗出身，元神又是道门擅长领域，所以魂魄残缺并不能说明什么，也可能是意外中失去了另一半的元神。但随着和李妙真的相处，他对道门手段有了深刻认识。李妙真曾帮助他拼凑元神，帮助钟离拼凑元神。金莲道长的修为比李妙真只强不弱，他怎么没给自己拼凑元神？那无法拼凑的另一半元神去了哪里？这是疑点之一。其余细节还有很多，比如地书碎片，比如9色莲藕，一个没到3品的地宗道士能从2品道手中夺走9色莲藕。当然，这些是疑点，但不足以证明金莲就是地宗道手。直到他去了建州，见识到金莲道长与地宗道手元神交融的一幕。尽管美夫人白莲说金莲道长使的是地宗秘法，但许七安却在那一刻把所有疑点都贯穿起来了。别说是我，地书聊天群里除了丽娜，参与过建州守护莲子争斗的成员，恐怕都有了或深或浅的怀疑。许七安看向五官精致明艳、美眸清冷如镜的骆玉衡：国师，您知道金莲道长何时入魔的吗？骆玉衡沉思了数秒，道：6年前，金莲冲关失败，堕入魔道，他的魂魄一分为二，善念持着地书碎片，护着部分弟子逃离，恶念影响了绝大部分门中弟子，分裂成了现在的天地会和地宗。当时金莲的善念曾经秘密潜入京城，来灵宝关向我求助。那时我晋升2品不久，根基未稳。再者，地宗修的是功德，一旦入魔，则是世间至恶之徒。人宗修行之法，红尘业火灼身，本就走在悬崖边缘，若再被地宗污染，就只有生死道消的下场。6年前，金莲道长曾经来过京城，所以怀庆是那时候被道长赠予的书碎片，成为天地会的一员。这个可能性极大。许七安由此产生联想，心里一动，那金莲道长是否有求助天宗？骆玉衡嗤笑一声：这不是必然的吗？如此推测，李妙真也是在当时接手了地书碎片，不过他大概率不知道金莲道长就是地宗道手，而他的师尊也没告诉他。天宗会同意吗？天宗修的是太上忘情，李妙真这种弟子属于异类。他淡淡道。许七安明白了，天宗道手没有答应出手，骆玉衡是忌惮的宗的堕落属性，天宗道手则是单纯的我慕的感情，我不来管。如果是6年前入魔的，那和我的猜测就出现分歧了。骆玉衡看了他一眼，道：推测失误了。许七安点点头，又摇摇头，道：国师，金莲道长在入魔之前有什么异常吗？地宗的入魔是骤然入魔，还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骆玉衡斟酌一下，道：据我所知，金莲当年闭关视为渡劫，一闭关就是近30年。至于入魔，我虽不修地宗功德，但千里之堤溃于蚁穴，万事万物都离不开此理，入魔不是骤然间的。砰砰砰！许七安听见自己心脏狂跳了几下，吞了口唾沫，道：我大概明白怎么回事了，国师，您听听我的说法。他停顿了一下，娓娓道来：我怀疑南院时，怀王和远景真正遭遇的并不是熊皮，而是地宗道手。他当时已经有入魔征兆了，或许是难掩杀戮之心，或是为了祭炼邪物等，所以选择了南院杀戮普通兽类。
因为京城有监正，有无数的高手，他不可能在京城大肆杀戮。这也就能解释为什么贞德26年秋，南苑外围的狩猎近乎绝迹。当时的怀王和远景深入南苑狩猎，无意中撞见了入魔的金莲道长，随行侍卫都死了。哼，熊皮怎么能杀死那么多高手呢？但如果是金莲道长的话，便是去再多的侍卫，也只有死路一条。您刚才说过，地宗道守闭关禁30年，冲关失败，堕入魔道。而30年前，差不多正好是他从京城返回，时间上是吻合的。也就是说，他在京城时就已经有入魔的征兆了。骆玉衡越听，脸色越凝重，颔首道：“那金莲为何没有杀死远景和怀王？”许七安想了想，摇着头：“他必然有目的，但现有的线索里并没有指向这个目的，所以我无从推测。我的想法是，他俩被金莲道长污染了。在楚州时，他曾和地宗道手的分身交手，最大的感受就是对方那污染一切的恶意，似乎能让世间万物一起堕落，连镇国剑也被污染，失去灵性近1刻钟。那么污染远景和怀王也就合理了，解释得通。这些并不是空想脑补，而是许七安基于现有的线索做出的合理推测，甚至也可以解释怀王的冷酷自私，解释远景帝近乎不合理的对长生的追求。他们外表看似正常，其实早就半疯了，就像地宗的道士一样。骆玉衡听到这里提出疑问：人贩子组织是怎么回事？龙脉底下的异常又是怎么回事？这许七安表情微僵，对此他还没有一个合理的推测。斟酌一下，他说道：地宗道手污染远景和怀王，恐怕还有别的目的，其中内情缺乏线索，我无从猜测。但骆玉衡却露出了恍然之色，道：我知道怎么回事了。许七安竖耳聆听，地宗道手精通一气化三清之术，金莲和现在的地宗道手是善恶两面，如果他曾经一气化三清，那最后一尊在哪里？骆玉衡问道。仿佛有闪电劈入脑海，许七安脱口而出：在地底龙脉。你和我想的一样。骆玉衡满意点头道：远景修道20年，举国资源倾斜，至今没有练出金丹，实在有些让人困惑。当然修道不是看资源，天赋也很重要。以前我只觉得他天赋糟糕，但经历这么多事后，如果他背后有金莲的另一尊分身，是不是就合理多了？那些大丹多半也进了金莲的嘴，他污染怀王和远景，很可能是为了修行，为他冲击一品做铺垫，等待将来三者合一，一举突破，成为陆地神仙。当然这一切的前提是龙脉底下隐藏着一尊分身。关于这一点，你上次给出的信息太少，证明不了什么。过段时间我分出一道化身，与你去龙脉中探索，做个验证。哼，如果龙脉底下真的有一尊的宗道手的分身，如果远景真的被地宗道手污染，那我便不存在与远景决裂的顾虑了。而且你也不用直面对宗道手，因为只要把事情捅出来，监正不可能再视而不见了。钟离说过，龙脉是监正也无法轻易摆弄的东西，藏在龙脉里确实能瞒过监正的眼睛。许七安眼睛一亮，同时又想起一件事，低声道：国师，如果远景被地宗道手污染控制，那他一直缠着你双修，是不是也有了合理的解释？地宗的妖道满脑子都是干坏事干女人，建州时他便有了深刻体会。倒不是因为地宗妖道是 LSP， 而是男人的本质就是 LSP， 万恶淫为首。至于远景是地宗道手分身这个可能，许七安没做考虑，因为这不可能。远景是一国之君，身负气运，可以影响污染，但绝对不可能取而代之。再者，气运加深对于高位者而言未必是好事。建州武林盟那位老祖宗就不愿意气运加深，因为他真的还想再活500年。骆玉衡似乎对双修2字极为敏感，尤其从许七安嘴里吐出来，冷冰冰地盯了他几秒，而后的说道：半个月后我们深入地底龙脉一探究竟。为什么是半个月？许七安皱眉，半个月太长了。骆玉衡略有犹豫，选择了坦然道：这期间我会遭遇一次业火灼身，半个月内要经历一次业火灼身，请务必让我来替您浇灭业火。许七安心里口嗨，表面依旧是正人君子，颔首道好，等您恢复后我再联络您。骆玉衡轻轻点头，化作金光消散。10几秒后，房门轻轻推开，钟离的脑袋从门缝里探进来，默默打量。已经走了，许七安说道。话音方落，太平刀突然飞起，啪嗒一下撞在房门上，试图把它关上。哦，钟离喉咙里发出干呕的声音，体验到了一次上吊般的窒息。他缓缓的无力的滑道：不是说好自己经验丰富，能保护好自己的吗？一个经验丰富的预言师就不该摆出刚才的姿势。许七安生气的招来太平刀，质问他为什么要欺负钟离。太平刀嗡嗡震颤，传来我觉得很好玩这样的意念。探索龙脉在半个月后，到时候一切真相就大白了，我也可以和怀庆他们坦白了。许七安心里想着，看向钟离道：
我要去一趟司天监找采薇妹妹。他打算让楚采薇去找怀庆，约怀庆来徐府密谈，而不是通过递书碎片。因为事情到了这一步，他不太确定金莲道长是狼是明。昨夜约怀庆见面，就是因为这个顾虑，但怀庆拒绝见网友。当然，他只是托楚采薇去请怀庆，其他的不会多说。西域的天空蔚蓝澄澈，缺少云朵，大地以荒芜的平原为主，缺乏绿色植被，苍翠山峰，给人一种天地高阔的寂寥感。阿兰陀山是佛门的圣地，是西域诸多佛国的核心，是万千佛门信徒眼里的圣地。佛陀就是在此山了悟佛法，证得佛陀果位，开创佛门。阿兰陀佛寺千万，簇拥着山顶的大明王宫，时而会有梵唱从山中传来，威严浩瀚。身为九州第一大势力，阿兰陀山在各大体系的修行者眼里是禁地中的禁地，而在佛门信徒眼里，阿兰陀山是朝圣之地。平原上时而能看见披着简单长袍，肩上搭着汗巾，皮肤黝黑的西域人，9步一叩首，向着心目中的圣地而去。面目模糊，存在感也模糊的白衣术士，伫立在一棵树荫下，遥望着不远处的阿兰陀山。你来阿兰陀作甚？轻柔悦耳的声音传来，是女子最动人的声线。白衣术士身前出现一位白衣菩萨，他裙摆层叠，拖曳在地，没有如佛门僧人那样剃尽烦恼丝，青丝随意披散，在风中浮动。他有着典型的西域人种特色，五官立体，眼睛是罕见的琉璃色。白衣，潇洒不羁，倾国倾城。赤脚，一双玉足，不惹纤毫尘埃。白衣术士遥望着阿兰陀，对近在咫尺的女子菩萨视若无睹，感慨道：京城斗法之后，西域气运变松动了，不是好事啊。女子菩萨琉璃眸子不掺杂情感，冷漠疏离，声音轻柔悦耳。渡厄从京城带回了大乘佛法，于阿兰陀论道半载，选择信仰大乘佛法的教徒越来越多，他将度己佛法贬为小乘佛法，佛门分裂在即。白衣术士笑道：那京城里的小贼不当人子啊。般若菩萨语气依旧软如悦耳道：渡厄欲迎回此子，奉为佛子。广贤欣然，伽罗树不悦。白衣术士问道：佛陀是何想法？女子菩萨审视他一眼，语气转冷淡：佛陀沉眠已有500年。白衣术士点了点头，切入正题：我此番前来是想向佛门借一神器。女子菩萨琉璃色的眸子不喜不悲地望着他：先别急着拒绝，听听我的条件。白衣术士笑道：我用一个消息与你们交换。女子菩萨默然。白衣术士嘴角笑容扩大，缓缓道：我知道桑坡底下的封印物在哪里。午膳后，怀庆乘坐普通的马车缓缓停靠在徐府门外，车夫从马车底抽出木凳迎接公主殿下。踩着凳子下车后，怀庆眉头猛地一皱，察觉到了来自隐秘处的窥探。父皇一直派人暗中监控着徐府，怀庆不动声色地进了徐府。没有惊动徐府的女眷，在门房老张的带领下，他进了内院。许七安就坐在内院的石桌上，笑眯眯地朝他颔首。怀庆颔首回应，随着他进了房间。秋檀般的明眸扫了一眼，发现李妙珍也在他房间里。我让钟离布置了一个隔绝声音的小阵法，毕竟我们接下来要谈的事不能让外人听见。许七安在书桌后坐下，笑道：对吧，殿下，或者说1号。怀庆素来清冷的脸庞陡然间僵硬，瞳孔呈现轻微的收缩。这一刻，怀庆感觉脑海轰的一震，有一种自己隐藏最深的秘密被人无情戳破的慌张感，从而泛起轻微的手足无措。他知道我是1号，早知道我的身份了。他这几天不停的私底下找我传书，几次三番想要约我见面，而我严厉拒绝。他当时是怎么想的？一定心里暗笑，不，甚至是直接笑出声。他不但知道我的身份，还当着李妙珍的面公布。皇长女清丽脱俗的俏脸都僵住了，微微睁大眸子，以她的心机城府，这是极为差劲的表现。李妙珍双眼立刻瞪起，小嘴张得能塞进鸡蛋。她委实没想到会听到如此劲爆的消息。1号是怀庆，是皇室的公主，是元景帝的皇长女。震惊过后，李妙珍想起了自己在天地会内部的口头禅：我要赐死元景帝。元景帝死了吗？元景帝啥时候死呀？天宗圣女头皮一点点发麻，脖颈凸起一层层鸡皮疙瘩，产生了想冲出房间跳进井里的冲动。尴尬让他险些无地自容。怀庆眸子闪烁一下，恢复了清冷镇定，淡淡道：什么时候知道的？云麓书院学子许公子。怀庆真是老阴阳人了。许七安表情也微一僵，咳嗽一声，不动声色道：也就近期的事，比如殿下聪明绝顶，指使林安去文渊阁借书说话的时候，许七安看了一眼身侧的李妙珍，心说真好啊，大家一起社死。怀庆点点头，脸色平静。许公子果然聪慧，不愧是饱读圣贤书的读书人，不比你那个云州时一人独挡8000叛军的大哥差。许七安缓缓点头：过奖过奖，殿下才是天地会最聪明的人，
以借秋猎图为由，勾起临安狩猎的兴趣，把自己隐藏得极好。怀庆面无表情道：“许公子这么厉害，其他人知道吗？”别说了。李妙真默默捂脸。许七安和怀庆同时沉默，板着脸不说话。只要我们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许七安看了眼面色如常、波澜不惊的皇长女，心里嘀咕了几句：要不是刚才看你人都呆了，我还真以为你没有羞耻心，问心无愧呢。李妙真清了清嗓子，看了看他们，提议道：今天的事只限于我们三人知道，如何？我没意见。许七安沉稳的点头。妙真好助攻。怀庆颔首，轻飘飘看他一眼，道：还有谁知道你的身份？许七安回答：没有了，就你们两个。自动忽略丽娜。又沉默片刻，怀庆把话题带回正途，道：案子已经查明白了。许七安嗯了一声，在此之前，你们俩回答我一个问题，殿下，你是不是6年前得到的地书碎片？怀庆怔了怔，没有反驳。许七安又问：妙真，你是金莲道长去天宗时给你的地书碎片吧？李妙真难掩惊讶：你怎么知道？我的推测没有错，对上了。许七安吐出一口气，道：我确实查清楚案子了。首先要告诉你们一件事，金莲道长就是地宗道首。怀庆和李妙真表情瞬间凝固。怀庆脸色透着郑重，严肃无比，一字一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地宗道首入魔了，但并没有完全堕入，善念分裂而出，成为了金莲道长。妙真，你应该还记得，守护莲子时，金莲道长一人缠住了黑莲，并与他的那一缕魔念纠缠。许七安看向天宗圣女。李妙真蹙眉：我当时确实有过困惑，纵使是一缕魔念，那也是2品渡劫期的魔念，金莲道长连3品都不是，如何抗衡？只是你懒得去动脑筋。许七安心里吐槽，如果怀庆当时在场，估计就会思忖出更多的东西，可惜怀庆是个弱鸡，没有修为。许七安没有停顿，把自己和骆玉衡的推测原原本本的复述给两人听。这段复述里，骆玉衡深藏功与名，没有出现。他不好把自己和国师私底下的交情说出来，除非国师允许。过程中，怀庆脸色变幻极大，错愕、愤怒、阴沉，到最后面沉似水，一言不发，仿佛失去了语言功能。李妙真的表情凝固成瞪眼张嘴，宛如固化的人偶手办。地宗道首当年看似正常，实则有了入魔的征兆。怀王和远景在南苑遇见他，于是被污染了，变成了看似正常，实则心理扭曲的疯子。所以怀王为了一己之私，屠城炼丹。所以远景帝明知道气运加深不得长生，偏偏就是不信邪。正常人不会这么干，但如果是心态扭曲的半疯之人呢？原来这一切的罪魁祸首是金莲道长啊！李妙真以一种叹息般的语气喃喃道：所以你那天约我私下见面，而不是用地书传信，是害怕被金莲道长看见，你不信任金莲道长？怀庆低声道：是，我不能确定金莲道长知不知道这些事，我有些不相信他了。许七安叹口气。怀庆点头，换谁都会这样，原以为是值得信任的前辈，结果发现是一切的罪魁祸首。龙脉地底的异常会是金莲道长的另一具化身吗？李妙真问道。可恶，我竟然完全没有推理出案子的真相，落后许七安这么多，都是因为他不和我分享线索，天宗圣女给自己挽尊。不知道半个月后我会再次探索龙脉，这次会有结果。许七安没有解释为什么这次会有结果，李妙真和怀庆便没有多问。所以魂丹其实是地底龙脉里的那尊需要，父皇这些年炼的丹药也是如此。怀庆沉吟道：应该是的。许七安说。犹豫了一下，他问道：父皇还能清除污染吗？许七安说道：首先我们要明白污染的本质是什么，如果一个人的本性转变了，那就很难恢复。如果他是被控制了，那金莲道长或许有办法。前者是自己变坏了，整个人的本性已经坏掉，很难再恢复。后者则只需要解除控制就能恢复。李妙真闻言插嘴道：不，即使本性坏了，如果佛门高僧能够帮忙，便能让远景明心见性，恢复本真。怀庆眼眸微亮。对了，这些是要告诉丽娜吗？飞燕女侠问道。告诉她干什么？许七安反问。怀庆没说话，但看李妙真的目光也在表达同一个意思。打架的时候喊上他就好了，动脑子是不必，不要为难人家。许七安说道。有道理。李妙真缓缓点头。约定好半个月后等待情况，许七安把怀庆送出府。临走前，怀庆压低声音说道：半个月后，如果一切真相揭开，你就不用离开京城了。诸公和监正一定会想尽办法解决父皇半疯的问题。舍不得我吗？许七安笑了笑，没有应答。顿了顿，怀庆又道：这段期间，
我会重新复盘所有线索，有问题我会通知你。说完，他登上马车，驶离街道。残破的城头，瓮城内，大凤的高级将领们齐聚一堂，激烈争吵。魏渊充耳不闻，站在看舆图前，沉吟不语。距离击破定关城已经过去1旬，在魏渊的带领下，大军攻城拔寨，像一把尖刀刺入燕国腹地。现在已经攻下整整7座城池，挺进数百里。如今身处的城池叫虚城，是燕国都城最后一道关隘，只差一步就能打到燕国的国都。1旬，魏渊只用1旬时间就把这个号称险关无数的国家打得丢盔弃甲。对于燕国国都，打还是不打，军队的将领里出现了严重的分歧。因为大凤军队陷入了极度窘迫的地步，缺粮。为什么粮草还没有来？按照之前的部署，3天前第一批粮草就该到了。不能再打了，战线拖得太长，我们的补给线已经断了。没有粮草，没有火炮，没有弩箭，怎么打？一位青年将领站起身，脸色严峻，道：从定关城到虚城，我们折损了过半的士卒，而燕国都城两面环山，单凭我们现在的兵力根本啃不下。不出意外的话，燕国国都必定有一位3品巫师坐镇。这位青年将领叫赵英，出身禁军，4品高手，是大凤青壮派中的佼佼者。他主张撤退，是保守派的领袖。激进派则以南宫倩柔为首，主张一鼓作气攻下燕国。往东北再进60里就是燕国国都。攻下虚城后，我们的粮草和炮弹有了补充，完全能再撑一场战役。南宫倩柔淡淡道：我们能打到这里，靠的就是兵贵神速4个字，一旦撤退就等于给了燕国喘息的机会。但若是攻下燕都，军备和粮草就能得以补充。能获得如此大的胜利，全赖义父近乎孤注一掷的速战速决，打垮了燕军的气势。而今凤军气势如虹，正该一鼓作气。一旦退去，这股无敌之势消退，面对燕国国都这样险峻雄城，面对康国的援兵，想打赢就难了。赵英恶狠狠地盯着南宫倩柔，沉声道：兵贵神速不适用于燕都，燕都两面环山，易守难攻，山中驻扎着飞兽军，远非其他城池可比。另外，我们连突了7座城，这一路来，百姓也好，江湖人士也罢，还有溃败的燕国士兵，都在往燕都逃。城破，所有人就要死，这是他们的共识。如今燕都必定众志成城，死守城池，我们的兵力啃不下。而一旦我们攻城中损失惨重，就是对方反扑的时候，恐有全军覆没的危机。不如暂且先退，休养生息，补充了粮草和军备，重新再来。燕都易守难攻，在座的大部分将领都没有信心，所以在场的保守派比主战派更多。之所以还在争执，无非是对魏渊还抱有期望。休整一夜，明日出发，君临城下。魏渊指了指地图上燕国的国都。争执声平息，60里外，燕国的国都建在一座巨大的山谷间，连绵300丈的巍峨城墙将2座山峰连接。山峰陡峭险峻，城墙巍峨高大，辅以火炮、床弩、滚石等守城军备，堪称固若金汤。任何一位军事家见到这座雄城，都会叹为观止。纵观历史，燕国建都以来1400多年，这座城市只破过一次，那是大周最鼎盛时期，大周皇室的一位亲王河道武夫2品率军攻入燕都。燕国史料记载，那一战非常惨烈，巫神教死了1名女师2品，1名灵慧3品，最后是巫神亲自出手灭杀了那名巅峰的2品亲王。这不是燕都的防御不行，而是对方的战力已经站在9州之巅。国都宫殿，燕国的国君努尔赫加尽管已经头发花白，身材依旧魁梧，这位国君天赋极强，年少时走武夫路线，4品巅峰后再无寸进，而后转修巫师体系，4品后再次进入瓶颈。双体系是极少见的，并非不同体系会产生排斥，而是因为修行困难，专注于一条体系才能走得更高更远。年过5旬的努尔赫加已经无缘3品，不管是武夫体系还是巫师体系，他倒也不觉得可惜。3品高手罕见如凤毛麟角，修不成是常态，而他这样的双体系单体战斗力比任何体系的4品都要强。努尔赫加坐在王位上，听着臣子们激烈的讨论。燕国高层没有因为魏渊的强势而沮丧愤怒，早就做好吃大败仗的心理准备。魏渊已经攻下虚城，明日就会兵临城下，他怎么做到在短短1旬内连破7城的？国都能守住吗？大殿内气氛有些凝重，燕国的大臣们脸色严峻，如临大敌。这一刻，部分老臣们仿佛又回到了山海关战役，回想起了被魏渊支配的恐惧和耻辱。根据窃狗斥后传回来的消息，奉军的兵力最多只剩5万，魏渊再怎么用兵如神，想凭5万军队破国都，千难万难。如今城内上下万众一心，守军、军备、
粮草充足，大不了和魏延拼了。努尔赫家忍不住看向了身侧，裹着布袍，戴着兜帽，手握镶嵌宝石金杖的老者，躬声道：“伊尔布国师，您有什么看法？”东北三国每一国都有一位三品灵会充当国师，平日里不会参与政务，但地位比一国之君要高，因为他们代表了总坛，代表了巫神教。在楚州侥幸捡回一命的伊尔布手握金杖，沉声道：“康国5万大军已经进入燕国境内，最多5天便能与我等形成合围之势。”努尔赫家臣迎着点头。燕都屹立1000多年，经历过不少战火，只破过一次，魏渊想破城，短期内做不到。但对于现在的奉军而言，时间至关重要。他们粮草不足了。殿内群臣缓缓点头，甚至只需要康国军队切断他们的粮草补给路线，我们守住城，不出3日就能让魏渊退兵。这一战，看魏渊他怎么打。伊尔布目光穿过殿门，望向外面的蔚蓝天空。连屠7城，削我巫神教气运，剑指巫神。魏渊，你以为自己智计无双，以为去年的一切部署滴水不漏，殊不知我们等的就是你。10万不到的兵力就想打到总坛，痴人说梦残破的城头。魏渊披着深青色大氅，鸟瞰下方，大凤氏族推着平板车，把一具具尸体丢入深坑，丢入火把，浓烟升起，夹杂着血肉燃烧的臭味。付之一炬的既有燕国士族和百姓，也有大凤自己的士族。短短1旬时间，大凤军队折损将领士族超过4万，士兵们沉默地行动着。连日来的战争，血与火的洗礼，让士族们变得沉默，骁勇之气隐藏在这股沉默之中。南宫倩柔来到魏渊身后，低声道：“义父，此役后青史之上，您难逃骂名。”连屠7城，血染数百里，在南宫倩柔看来，坑杀降卒无可厚非。大凤军是深入敌腹的孤军，不杀降卒，反受其累。既要顾虑降卒造反，又多了一张张吃饭的嘴，消耗粮草。但杀戮百姓乃兵家大忌，何况连屠7城，即使凯旋回朝，也会被那些卫道士口诛笔伐。出兵以来，大凤那边的粮草就没来过，这一路烧杀劫掠，以战养战，搜刮的全是燕国的粮草和军备，这不是一个好的现象。那些新生代的将领只道是义父独特的带兵模式，接连尝到甜头后兴奋不已，但现在也渐渐意识到不对劲了，所以新生代将领选择撤回。新生代将领尚且如此，何况是南宫倩柔这些跟随魏渊10几20年的老人。不会有粮草了。魏渊笑容一如既往的温和，语气平淡如初：“我们带来多少粮草，就只有多少粮草，大凤不会再给哪怕1粒粮。谁敢断粮？”南宫倩柔杀气四溢：“整个大凤还能有谁？”魏渊笑着反问。南宫倩柔瞳孔剧烈收缩：“我知道你是想一鼓作气拿下燕都，而后鸠占鹊巢，利用这个险关对付康国援兵，与金乡豫3州的援兵合为康国援兵。可惜啊，盐都是块难啃的骨头，我们啃不动了。我把3州所有兵力调到别处了。”魏渊表情不变，望着熊熊燃烧舔舐尸堆的火焰，淡淡道：“明日大军推进50里，与盐都对峙3日。3日之后，你带着1万重骑离开，其他人不用管，他们得留在这里。”说着，他从怀里取出2个锦囊，一紫一红。3天后打开紫色锦囊，他会告诉你去哪。到达目的地后，打开红色锦囊，他会告诉你以后怎么做。落日的余晖中，许新年指挥着士卒焚烧尸体，解剖战马。他们刚打赢一场小规模战役，全歼敌军800，自损1000，已经是很喜人的胜利了。自那晚遭遇袭击，已经过去数天，那场大规模袭击冲散了妖蛮、大凤3方联军，晋国大军当机立断，分兵追杀。这几天里，许新年更深刻地领悟到战争的残酷，也见识到火甲军的骁勇，更见识到巫师临阵唤醒尸体，化作尸兵的诡异可怕。有重骑兵和能操纵尸体的巫师存在，大凤军完全是在用命去填出的胜利。联军被冲散时，许新年和楚元稹身边只带着600大凤士卒。这么多天过去，一路收并残军，人数扩充到了1700人，现在又只剩700人了。焚烧完尸体，许新年安排斥候巡逻，旋即让士卒架起锅煮马肉。士兵熟练地切割马肉，然后几人合力挥舞刚杀完人的佩刀，将马肉剁得稀烂，这才入锅熬煮。这是许新年想出的法子，马肉粗糙坚硬，口感极差，且不易消化，偶尔吃一顿可以，但连着几天吃马肉，士卒肠胃受不了，屎都拉不出来。因此许新年提议把马肉剁烂，再入锅煮烂，以此来增加口感，促进消化。若是没有楚兄，我们还得再死几百人才能吃下这一波敌军。许新年走到楚元稹身边，摘下水囊递过去。楚元稹咕噜噜喝了半袋，有些落寞地笑道：“
年少时读过几本兵书，自以为是带兵打仗的奇才，如今上了战场才知道自己不是那块料。倒是你成长迅速，眼下这群士兵哪个不服你？许新年笑了笑，人各有所长，我若是没这天赋，老师也不会要求我主修兵法。我倒是明白了，战场之上用计谋的时候终究少数，大部分时候还得靠兵力硬拼。武夫和军备力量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可惜只带出来3门火炮6架车弩。要换成上战场前的许二郎，现在应该是昂着下巴，一脸骄傲，但虚伪的说些谦虚的话。楚元稹又感慨了一声。正说着话，一名斥候疾驰而来，高声道：许千事，发现一支残军，30人，没有吹号角，说明是大奉军队，自己人。许新年和楚元稹起身，前者沉吟道：让他们过来吧。说罢，转头朝楚元稹苦笑：还好还好，人不算多，口粮能保住。俄顷，斥候领着一支30人的残兵赶来，这支残兵还携带了1门火炮，10几枚炮弹。他们脸上布满了疲惫，风尘仆仆，身上甲胄破损，遍布刀痕，每个人身上都有伤口，看起来他们似乎刚经历过战斗不久。看着冒热气的铁锅，嗅着肉羹的香味，200步兵咽了口唾沫。许新年迎了上去，道：谁职务最高，上前说话。一个络腮胡汉子上前，年近40的模样，抱拳道：卑职雍州西县百户所总旗赵潘毅。许新年颔首道：本官定州按察司佥事翰林院庶吉士许新年。赵潘毅听完，脸色一变，恶狠狠地瞪着许新年，冷哼一声，转身就走。许新年愣了一下，脸上闪过茫然之色，皱眉道：赵总旗留步，本官与你认识？不认识。赵潘毅闷声道：不认识，我还以为自己在不知道的时候抢你媳妇了。许新年心里腹诽，眉头皱得更紧。既然不认识，赵总旗这是何故？说话还真文绉绉的，不愧是读书人。许平志那狗娘养的杂碎，竟生了个读书种子。早听说许银罗的堂弟也在军中，没想到今儿碰上了。赵潘毅冷笑一声，道：我是不认识你，但我认识你老子。山海关战役时，我们还是兄弟。你这是当兄弟的态度？许二郎震惊了。赵总旗与我爹有旧怨？没有旧怨，只是看不惯他这个忘恩负义之徒。赵潘毅呸了一声，道：山海关战役时，我和许平志是同一个队的，当时还有一个人叫周彪，我们3人关系极好，是能把后背交给彼此的兄弟。山海关战役的尾声里，我们被派去阻截巫神教的士兵，激斗中周彪替你父亲挡了一刀，死在了战场上。许平志当时发过誓，要把周彪的老母接到京城去奉养，要把他的1双儿女养育成人。他娘的，老子后来才知道，这忘恩负义的东西根本没去周彪老家接人。老子是狗东西，儿子又是什么好人不成？都是坏种。我赵潘毅就算饿死，死战场上也不会吃你一口饭，喝你一口汤。呸！许新年虽然经常在心里鄙夷粗鄙的父亲和大哥，但父亲就是父亲，自己鄙夷无妨，岂容外人污蔑？所以听到赵潘毅的控诉，许新年先是在心里迅速默算自己和妹妹的年纪，确认自己是亲生的，这才勃然大怒，拂袖冷笑道：赵潘毅，你口口声声说我爹忘恩负义，有什么证据？山海关战役发生在21年前，自己的年龄20岁，林月18岁，时间对不上，所以他和林月不是周家的遗孤。赵潘毅嗤之以鼻，人都死了21年了，有个屁的证据？但许平志忘恩负义就是忘恩负义，老子犯得着污蔑他？许二郎并不信，大手一挥：来啊，给我绑了此寮！煮肉的士卒一直在关注这边的动静，闻言纷纷抽出佩刀，蜂拥而来，将赵潘毅等30名士卒团团包围。赵潘毅手底下的士卒抽出刀，脸带厉色的与同袍对峙，尽管带着伤，尽管寡不敌众，但一点都不怕。身在战场就如身陷地狱，出征以来与晋国骑兵轮番交战，力气早就养出来了，没人怕死。赵潘毅压了压手，示意下属不要冲动，呸地吐出一口痰，不屑道：老子不和同袍拼命，不像某人有其父必有其子，都是忘恩负义的狗东西。许二郎脸色阴沉，喝道：绑了！士卒们一拥而上，用刀柄敲翻赵潘毅等人，五花大绑丢在一旁，然后继续回去煮马肉。赵潘毅依旧在那里骂骂咧咧，把许家祖宗18代都骂进去了，连带女眷。许新年便命令手下士兵把赵潘毅的嘴给塞上，让他只能呜呜，不能再口吐芬芳。家事。楚元稹见他眉头紧锁，笑着试探道。许新年摇了摇头，目光看向不远处的地面，迟疑着说道：我不相信我爹会是这样的人，但这个赵潘毅的话让我想起了一些事，所以先把他留下来。少年时代大哥和娘关系不睦，让爹很头疼，于是爹就常常说自己和大伯抵背而战，大伯替他挡刀，死在战场上。
许二郎从小听到大的，现在这个莫名其妙出现的周标就显得很不合理，很诡异。他看向楚元稹道：你似乎有办法联系我大哥。许二郎还挺谨慎的，这里又没外人，直接说的书不就好了吗？楚元稹伸手摸出地书碎片，问道：你要联系宁烨吗？说吧，什么事？许新年惊奇地看了一眼的书碎片，说道：你把这里的事告诉他，让他找我爹求证。话音方落，他就看见楚元稹以手代笔，在那块玉石小径的镜面写字。夕阳完全被地平线吞噬，天色清明。许七安吃完晚餐，趁着天色清明还没彻底被夜幕笼罩，在院子里惬意的消食，陪小豆丁踢毽子。小豆丁还不能很好的控制自己的力量，总是把毽子踢飞到外院，或者把地面踢出一个坑。气力增长得太快了吧？他修炼力骨部的断体法才几个月，到底是他气运加深，还是我气运加深？许七安看的都快呆住了。丽娜，林英是怎么回事？进步未免太夸张了吧？他扭头看向坐在一旁剥橘子吃的丽娜。丽娜闻言皱了皱鼻子。我说过，林英是骨壮如牛犊，气血充沛，是修行力骨的好苗子。你不信我的判断？这好苗子也太好了吧，我都快酸了。许七安把毽子握在手里，看着许林英脚下的浅坑，无奈道：他现在还无法掌控自己的力气，一不小心就会使劲过头，修行方面缓一缓吧。小豆丁是个活泼好动的孩子，又比较黏婶婶，年初去学堂念书，逢着回家就背着小书包狂奔进厅，朝着他娘圆滚翘的蜜桃臀发起莽牛冲撞。现在一直在家，便没有那么黏婶婶了，保不齐哪天又出门一趟。而以他现在的力量，许家说不定要多3个没妈的孩子了。哦，丽娜点头，她想起来了，林英并不是力骨部的孩子，力骨部的孩子可以肆无忌惮地使用暴力，不怕伤害到家人。而如果打坏了家里的器具物品，还得小心父母对你肆无忌惮地使用暴力。但林英不行，许家都是些普通人。许七安满意了，南疆小黑皮固然是个憨憨的姑娘，但憨憨的好处就是不娇蛮，听话懂事。同样的问题换成李妙珍，她会说：放心，从今以后训练强度加倍，保证在最短时间让她掌控自己力量。换成林安，那就不学了，咱们一起玩吧。换成采薇，修行多无聊啊，我们来吃东西吧。换成怀庆，你在叫我做事。这时熟悉的心悸感传来，许七安当即抛下小豆丁和丽娜，疾步进了房间，从枕头底下摸出地书碎片，是楚元稹对他发起了私聊的请求。3. 楚兄，北上战事如何？4. 战事艰难，但还算好，各有胜负。我找你是替二郎向你询问一件事。10几秒后，第2段传输过来。4. 我们遇到了一个叫赵潘毅的雍州西县总旗，自称与许家二叔在山海关战役时是好兄弟。他见到许二郎就破口大骂，骂许二叔是忘恩负义之人，原因是当初赵潘毅、许二叔和一个叫周彪的3人是一个队的好兄弟，在战场中抵备而战。后来周彪为许二叔挡了一刀，死于战场。许二叔发过是要善待对方家人，但许二叔食言了20年里从未探望过周彪的家人，此就不信有这回事，所以让我传书给你，托你去问询许二叔。许七安几乎是用颤抖的手写出了回复。等我。收好的书碎片，他没有立刻去找二叔，而是给自己倒了一杯水，慢慢的喝。水喝完了，手也不颤抖了。吱，打开房门，许七安面无表情地走向东厢房，敲响了透出烛光的房门。许二叔穿着长服走过来开门，笑呵呵道：宁燕，有事吗？许七安张开嘴又闭上，措辞了几秒，轻声问道：二叔，你认识赵潘毅吗？许二叔明显吃了一惊，虎目微睁，错愕道：你怎么认识我当年在山海关战役结交的兄弟？我告诉你，那可是我的过命交情的兄弟。许七安点点头。后来怎么不联系了？许二叔摇头失笑：你不懂，军武生涯天各一方，各有职责，时间久了就淡了。许七安依旧点头，又问：那你想必也认识周彪了？许二叔审视着侄儿，浓眉紧皱：你今天怎么了？为何知道赵潘毅和周彪？许七安轻轻摇头：二叔，你先回答我，周彪是不是战死了？是啊，可惜了一个兄弟。怎么死的？当年我们被派去阻截巫神教士兵，周彪就是死于那一场战斗。许二叔满脸唏嘘：不是替你挡刀？瞎说什么呢？替我挡刀的是你爹。一阵萧瑟的秋风吹来，檐廊下灯笼微微摇曳，烛光晃动，照得许七安的面容阴晴不定。我知道了，谢谢二叔。过了好久，许七安涩声说道，然后在许二叔困惑的眼神里慢慢的转身离开了。许二叔目送侄儿的背影离开，返回屋中，穿着白色小衣的婶婶坐在床榻，曲着2条长腿，看着一本民间传说连环画。连环画是专门针对一些志同和婶婶这样不识字的人开发的读物。
美艳丰腴的婶婶头也不抬，专心地看着连环画，道：“宁燕找你什么事？我听说你在说什么兄弟？”许二叔皱着眉头，困惑道：“奇怪，他问了2个当初山海关战役时与我出生入死的2个兄弟，可一个已经战死，一个远在雍州，他不应该认识才对。还问我周彪是不是替我挡刀了，我在战场上有这么弱吗？这个给我挡刀，那个给我挡刀。”婶婶抬起头来，黑润灵动的眸子审视着他，蹙眉道：“等等，谁来着？周彪，你不认识？那是我从军时的兄弟。”婶婶摇摇头：“不，我记得他。你写家书回来的时候，似乎有提过这个人，说多亏了他你才能活下来什么的。我记得那封家书还是宁燕的母亲念给我听的，可惜20年前的家书早就没了。”许二叔脸色骤然僵住，难以置信地看着妻子，像是在看疯子。3，告诉二郎，确实有这个人，是二叔辜负了人家。发完传书，许七安把地书碎片轻轻扣在桌面，轻声道：“你先出去一下，我想一个人静一静。”不远处，小榻上的钟离小心翼翼地看他一眼，拖着绣花鞋，蹑手蹑脚地离开。房间的门合上，许七安枯坐在桌边，很久很久，没有动弹一下，宛如雕塑。遥远的北境，楚元稹看完传书，默然片刻，转头望向身边的许新年。看到对方的神情，许新年心里陡然一沉，果然便听楚元稹说道：“宁燕说赵潘义说的是真的。”许新年脸色难看到了极点，他沉默了好一会儿，抽出刀走向赵潘义。赵潘义双眼猛地瞪圆，死死盯着许新年，嘴里发出呜呜的声音。他的下属们如临大敌，纷纷怒骂。吃着肉羹的士卒也闻声看了过来。许新年手腕反转，一刀切断绳索，随手把刀掷在一旁，深深作揖：“是我父亲不当人子，父债子偿，你想怎样，我都有你。”赵潘义缓缓站起身，既不屑又疑惑，想不明白这小子为何态度大转变。他嗤笑道：“许平之对不起的人不是我，你与我惺惺作态什么？”赵潘义一口痰吐在许新年脚边，俯身捡起佩刀，给下属们解绑，准备带人离开。“等等！”许新年喊住，说道：“兄弟们都受了伤，饥肠辘辘，留下来包扎一下，喝一碗肉羹汤再走吧。”见赵潘义不领情，他立刻说：“你与我爹的事是私事，与兄弟们无关，你不能为了自己的私仇，罔顾我大奉将士的死活。”许新年成功说动了赵潘义，他不情不愿，勉为其难地留下来，并围坐在篝火边，和同袍们分享酥烂浓香的肉羹，脸上露出了满足的笑容。许新年返回楚元稹身边，盯着他手里的玉石小镜，啧啧称奇：“你就是用这个联络我大哥的？”楚元稹嘿了一声，洒脱的笑容：“当然，地书能在千里万里之外传书。”他笑容忽然僵住，一寸寸的扭动脖子，呆呆地看着许新年。“怎么了？”许新年茫然道：“你不认识地书碎片？”楚元稹张着嘴，一字一句地吐出：“什么是地书碎片？”许新年依旧茫然。噔噔噔，楚元稹惊得连退数步，声音带着些许尖锐：“你不是3号？3号是什么？”啪嗒，楚元稹手里的地书碎片脱手滑落，掉在地上。夜深了，许七安从书桌边起身，打开门，左右环顾，看见钟离抱着膝盖靠在窗户底下，沉沉睡去。他叹息一声，俯身，手臂穿过腿弯，把他抱了起来，手臂传来的触感圆润丰腴。回到房间，把钟离放在小榻上，盖上薄毯。入秋了，如果不给他盖毯子，以他的霉运光环，明早一定感冒。呼，吹灭蜡烛，许七安也缩进了被窝里，倒头就睡。困意袭来时，最后一个念头是：我好像忽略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深夜，北京的夜晚，荒凉中透着刺骨的寒冷。侧卧在篝火边打盹的许新年定期醒来，双手按在2名士卒的肩膀，低声念诵：“热血沸腾。”2名士卒舒服的呻吟一声，不再像之前那样蜷缩着取暖，睡梦中露出了微微的满足。妖蛮和大凤联军被晋国重骑兵冲散，很多东西都没来得及携带，比如口粮，比如生活用品。没有了帐篷，没有了床铺被褥，在入秋的北境，露宿是很艰苦的一件事。士卒们甚至会造成风寒、染病去世。缺乏物资的情况下，染病就等于死亡。所以许二郎会在深夜里定期苏醒，为士卒们施加驱寒暖体的法术。他已经是7品的忍者，这个境界的儒生除了体魄比常人强健，再就是掌握了言出法随的雏形。语言就是力量，许二郎可以在一定程度的范围里给目标施加任何状态，或虚弱，或勇气，或减轻伤痛。所谓的一定程度，就是要保持合理性。具体举例的话，许二郎现在的水平只能让士兵激发潜能驱寒，而如果是赵守院长在此，他高歌一曲：大漠美景3月天嘞，周边的气候就会从秋季变成春季，并保持相当长的一段时间。
逐一为士卒们施加驱寒法术后，许二郎神色难掩疲惫，从怀里摸出一块肉干，用力的撕咬。这时候他才发现楚元稹并没有睡，这位状元狼狈靠着马车而坐，脚掌陷入地面，抠出了深深的坑，脸色也不对劲。一个大男人竟有如此复杂的表情。许二郎爬起来走过去，在楚元稹身边坐下，道：怎么了？从刚才传书后，你的脸色就很不对劲。我只是觉得人和人之间的信任突然就没了。楚元稹一脸自闭的表情，看着许辞旧，欲言又止一番后，低声道：二郎啊，我以前跟你说过很多奇怪的话，做过奇怪的事，希望你不要介意。现在回想那些，我就浑身冒鸡皮疙瘩，只觉得一世英名毁于一旦。许二郎想了想，道：你指的是站在街边莫名其妙的冲我笑？楚元稹如遭雷击，别说，真相很明显，3号就是许七安，他一直在假冒自己的堂弟许新年。3号说自己不希望身份暴露，所以见面时最好不要提的书。3号说，我即将随军出征，地书碎片暂时交给大哥保管。这些都是故弄玄虚骗人的，是为了掩盖许宁燕就是3号这个事实。但是许二郎配合的也太好了。楚元稹不甘心地问道：你说你不知道的书碎片，可你总觉得你对我特别包容，不管我说什么奇怪的话，做什么奇怪的事，你都毫无反应。很多在他当时觉得心照不宣的对话，现在想来完全是在唱独角戏，因为二郎并不知道地书，没有那个默契。许新年坦然道：大哥交代过，不管你说什么奇怪的话，做什么奇怪的事，我都不要奇怪，或给你微笑，或点头，或不予理会。楚元稹脚掌又一次深深抠入地面，但很快头脑灵活的楚元稹便想到许宁燕一直假冒他的堂弟，为了符合人设，经常在地书碎片里吹嘘大哥，说了很多让人仅是想一想就头皮发麻的话。如果许宁燕知道我知道了他的身份，尴尬的人应该是他才对，绝对不能放过他。楚元稹顿时露出笑容，这就很念头通达。京城徐府，许七安感觉脑袋被人拍了一下，瞬间惊醒过来，因为有过几次类似的体验，所以没有怀疑太平刀和钟离敲他脑瓜。真是的，大半夜的私聊，那个王八蛋不会又是没夜生活的怀庆吧？他熟练地从枕头底下抽出地书碎片，然后起身走到桌边，点亮蜡烛。火色的光辉里，他坐了下来，查看传书。许七安，你就是3号对吧？你一直在骗我们。许七安整个人都呆住了。楚元稹什么时候知道我的身份？我什么时候暴露的？他终于通过许二郎露出的破绽，看穿了我的身份。这一刻，羞耻感宛如海啸，将他整个人吞没。楚元稹传书后就没有再说话，许七安则陷入巨大的羞耻感里，一时间失去回复的勇气。过了许久，许白嫖才收敛情绪，传书回复：不错，你是天地会内部除金莲道长外第一个看穿我身份的。不管现实里有多羞耻多尴尬，网络上我依旧是睿智的，是重拳出击的。关键是只有这样云淡风轻的姿态才能化解尴尬。瞒得还不错，其实我早就起疑了，只是近期才完全确定。3不愧是状元郎啊。这两人，一个恨不得御剑回京，一剑砍了姓许的，一个羞耻的想捂脸，觉得活下去没意思了，但都刻意的装出淡然姿态。近期发现的。2个时辰前，我问完你二叔战友的事，二郎便向我坦白了。二郎怎么搞的？一点都不靠谱。什么我二叔战友的事？许七安皱了皱眉，传书道：我二叔战友。许宁燕这个家伙原来也不是真的毫不在意吗？装模作样，楚元稹便把周彪和赵攀义的事重新说了一遍。哐当，凳子轻翻的声音惊醒了钟离，他揉了揉眼睛，抬头看去，看见许七安疯了般的扑向书桌，研磨、提笔、奋笔疾书。大概1刻钟后，他看见许七安吹干墨迹，把纸张折叠，郑重地夹在书籍里，吐着气，喃喃道：原来屏蔽天机的原理是这样的。原理是怎么样的？钟离竖起耳朵，小声追问。别问，问就是秘密。许七安白了他一眼，你一个专业生，好意思问我这个外星人？钟离羞愧地低下头，蜷缩在毯子里，获取世界上仅存不多的温暖。许七安吐出一口气，平复情绪，传书道：楚兄，这件事可否为我保密？楚元稹传书回复：你的身份不是秘密，没有隐瞒的必要。许七安仿佛看到了遥远的北境，楚元稹面带戏谑和冷笑的表情。那好吧，如果要公布的话，我希望自己来坦白。我做的确实不妥当，害得楚兄一直把辞旧当3号，并对深信不疑，说了很多错话，做了很多错事。其实我并不在乎你身份曝光与否。可恶的许七安，等我回京，一剑斩了你的金身。顿了顿，楚元稹又传书说：许二郎知道地书的事了，也知道我和恒远当初被你欺骗，
对他造成极大困扰的事。许七安传书试探，所以我感觉很丢人，抬不起头来了，需要一个平衡我和二郎之间关系的把柄。楚元稹传书，我有些愧疚。3. 明白了，有空与二郎聊一聊诗，他的成名作事。天不生我许新年，大风万古如长夜。4. 安抚了状元郎，许七安回到床铺，把地书碎片塞进枕头里，然后像条蛆一样扭来扭去，发泄着翻江倒海的羞耻心。我这辈子都没这么尴尬过，太丢人了，我许七安的形象和面子全没了。现在出了恒远，所有人都知道我的事了。咦，等等，所有人都知道，但所有人都不说，我不就相当于没射死吗？就算大家都知道了，但每个人都在替他保守秘密，甚至掩饰，试图让其他人相信许辞旧就是3号。这样的话，我就等于没射死。反过来，即使将来有一天大火摊牌，因为早就是众所周知的事，我想射死也没对象了。反倒是他们这些竭力为我掩饰、误导他人的家伙，才是真的射死许七安眼睛一亮。安心了，早点睡，明天就是和小姨探索龙脉的日期了。次日，洗漱完毕，许七安吃完早膳，坐在屋中等待。没多久，金光穿透屋脊，却不破坏。黄黄光辉中，骆玉衡高挑玲珑的身影浮现。他穿的还是上次见过的道袍，收束腰肢，凸显胸脯规模。这无疑增强了她的女性魅力，增强了她作为一个女人的存在感，降低了凛然不可侵犯的仙子气场。国师，许七安笑容热忱地打招呼。骆玉衡微微颔首，清清冷冷地嗯一声，道：“我带你过去。”尽管对骆玉衡拥有充足的信心，但保守起见，他谨慎地问道：“会不会让对方发现？”“不会。”骆玉衡语气平静，精致如雕刻的脸蛋不见表情，道：“我会掩盖住气息。”除了武夫，各大体系都花里胡哨的。羡慕。许七安露出笑容。事不宜迟，尽早行动。骆玉衡点头，大袖一挥，金光卷住许七安，带着他消失在房间里。眼睛一睁一闭，许七安就看见了平远伯府后花园的假山群，耳边传来骆玉衡充满质感的女性声线：“是这里吗？”他应了一声，走到某一座假山前，熟忍地按动机关。假山表面敞开一道门，露出一个黑黝黝的洞口。“国师，这就是地洞。”许七安说道。骆玉衡矜持点头，跟着他进了洞。很快，两人来到石室，见到那座大石盘，上面刻满扭曲的古怪的皱纹。骆玉衡站在石盘边，凝神细看，道：“土遁术造诣极高，的确像是金莲师兄的手笔。”“金莲师兄？”许七安表达了自己的疑惑。根据先帝起居录的反馈，金莲道长和仁宗上一任道手是同辈。建州时 ，LSP 黑莲的分身曾口出狂言，喊骆玉衡乖侄女，要和他双修。高挑美貌的国师随口解释道：“三宗道手是平等的，从地位来说，三宗道手是平等的，所以金莲道长是他师兄；但从年纪来说，金莲和他父亲是同辈，所以也可以是师叔。”许七安恍然地想着，手中没停，掏出的书碎片放置在石盘上。怀庆府书房，发髻高挽，垂下丝丝缕缕，显得有些慵懒的怀庆坐在书房的软椅上，身前一张大周时期流传下来的紫溪龙潭案，案上铺开一张纸，沾了墨汁的紫毫静静地搁在白玉笔搁上。他垂眸望着纸面发呆，长达1刻钟的沉默后，怀庆终于提笔写下贞德26年污染地宗道手入魔、楚州屠城、魂丹等。假设地宗道手是一切的罪魁祸首，许七安的推测是合理的，站得住脚的。目前发现的很多线索都能逐一对应上，虽然同样有一些不合理之处，但这是因为还没有彻底查清楚，因此会有细节对不上，比如地宗道手污染父皇和怀王的目的。父皇要杀恒远，是因为恒远看到了平远伯府的密道，也就是说，父皇是知道地宗道手存在的。从楚州屠城案至今，父皇一直在为地宗道手做嫁衣，为的是什么呢？这是怀庆觉得最不合理之处。从他的角度出发，如果没有利益的话，任何盟友关系都是不稳固的，除非父皇被地宗道手完全控制了，朝堂上的利益纠葛门门道道，金莲道长吃得透。暴露父皇、怀王和地宗道手勾结的事件是楚州屠城案，这说明楚州屠城案对他们来说很重要，而这个案子的本质是血丹和魂丹。魂丹很重要。时间静静流逝，不知道过了多久，怀庆晶莹可爱的耳朵微微一动，捕捉到了远处的脚步声朝着书房而来。他忙把纸张揉成一团，捏在手中，拢在袖里。静等10几秒，脚步声停在门口，传来宫女细声细气的说话：“殿下，采薇姑娘来了。”怀庆冷淡回复：“让她进来。”宫女退下后，楚采薇迈着欢快的步调进来，两只小手各握一只橘子，娇声道：“怀庆呀，我想吃桂花鱼。”桂花鱼是怀庆府上大厨的绝活，独一无二，外头吃不到。怀庆笑了笑：“好，
我让人通知伙房。楚采薇很开心地从鹿皮腰包里摸出大包糕点，与怀庆分享美食。他们吃着糕点，喝着茶，随口闲聊片刻。怀庆语气如常地问道：“采薇，你知道魂丹吗？”“咦，近来怎么都问起魂丹这东西？”楚采薇诧异地看着闺蜜。前阵子许七安也来关心楼查魂丹，还问我怎么可能知道嘛，就带他去藏书阁了。魂丹有什么用？怀庆虚心求教。楚采薇顿时露出算你走运的脸色，哼哼道：“我本来是不知道的，但上次跟着许七安看过书，就知道了。”顿了顿，他说道：“魂丹是好东西，用途广泛，增强元神，充当炼丹材料，炼制法宝，修补不健全的魂魄，培育气灵。修补不健全的魂魄。”怀庆呼吸骤然急促，失手打翻了茶盏。灌入气机后，地书碎片亮起浑浊的微光，微光如水流动，点燃一个又一个皱纹。许七安和骆玉衡默契地跃上石盘，下一刻，浑浊的微光无声无息膨胀，吞噬了两人，带着他们消失在石室。再次身处纯粹无光的环境里，许七安浑身悄然紧绷，如临大敌，不由得想起了上次自己无声无息死去的一幕，想起了那恐怖的配莫能御的压力。这时他感觉手臂被浮尘轻轻打了一下，耳边响起骆玉衡的传音：“跟在我身后。”浮尘又打了他一下，似乎是示意他可以跟上了。太黑了，完全看不清啊！我要是伸手往前摸索，能不能摸到小姨的翘臀？会被当场杀死的吧？他一边想着，一边缓步行走。甬道寂静且漫长，走了长达1刻钟，许七安心里一紧，准备迎接那恐怖的呼吸声，还有泰山般沉重的威压。然而前方什么都没有，风平浪静。他不动声色，随着骆玉衡继续行走。过了几分钟，前方出现了一抹微弱但纯净的金光。我上次就是在这里死亡的，许七安心里嘀咕一声，停在原地没动。相信以骆玉衡的手段和修为，不需要他多此一举的提醒，真要有什么危险，小姨完全能应付。况且这只是小姨的一道分身，咦，他分身要是搞不定，那我这个真身岂不是要完？想着想着，许七安猛地一愣。浮想联翩之际，他忽然看见骆玉衡身上绽放出金光，明亮却不耀眼，照亮周遭黑暗。小姨扭头，精致绝美的五官宛如金灿灿的雕像，淡淡开口：“这里没有异常，只有一个和尚。”没有异常？许七安再次一愣。恐怖的威压呢？可怕的呼吸声呢？怀着疑惑，他和骆玉衡向着那抹散发佛门气息的金光靠过去。走得近了，他们看见前方有一间宽敞的密室，密室的中央摆着一张石床，一尊青铜丹炉，石床的侧边是一个断层的深渊。石床上盘坐着一个魁梧高大的和尚，头顶悬浮着一颗金灿灿的拳头大小的珠子。他闭着眼，早已没了生命迹象。恒远大师，许七安心口猛地一痛，产生撕裂般的痛楚。一瞬间，脑海里浮现恒远过往的种种画面，浮现他问自己要银子时的窘迫，浮现他照料养生堂鳏寡独孤时的认真。骆玉衡盯着拳头大的珠子看了片刻，道：“舍利子，2品罗汉凝聚的果味。”顿了一下，看向许七安：“他只是假死。”只是假死。许七安翻涌不息的悲伤忽然卡住，如释重负地吐出一口气，转而问道：“舍利子是罗汉果味，但恒远他不可能是2品高手啊，除非恒远是隐藏的佛门2品大佬，但这显然不可能。”骆玉衡沉吟道：“500年前，佛门曾经在中原大兴，想来是那个时期的高僧留下。至于他为何会有舍利子，要么他是罗汉转世，要么是身负机缘得到了舍利子。”许七安皱了皱眉：“我听说罗汉是不死的。”说完心里腹诽，人家佛门的修行体系可比你道门稳定多了，你们道门3宗完全是走了歪门邪道。骆玉衡斜了他一眼，淡淡道：“佛门的禅师体系中，4品苦行僧是奠基之境，苦行僧要许宏愿，宏愿越大，果位越高。根据果位不同，便有了罗汉和菩萨的分别。果位一旦凝聚，便不能再改变。换而言之，罗汉永远是罗汉，无缘1品菩萨。于是就有了转世重修之法。罗汉若想成就1品，就必须转世重修，放弃今生的一切。每一尊罗汉转世，佛门都会倾尽全力寻找，然后将他前世的舍利子植入他体内，为其护道。500年前，儒家推行灭佛，逼佛门退回西域，这舍利子很可能是当年留下来的。因此，这个和尚也许是机缘巧合得到了舍利子，并非一定是罗汉转世，这就是恒远的秘密，这就是金莲道长把地书碎片交给他的原因。不管恒远是罗汉转世，还是机缘巧合得到舍利子，他将来的成就绝对不低。舍利子有灵，护住了恒远大师，让他免于危机。许七安恍然大悟，同时他想到了渡厄罗汉当初称他佛子，渡厄是不是怀疑他是某位罗汉转世？他思绪飞扬间，骆玉衡伸出指头，轻轻点在舍利子上。他用的是唤醒元神的道门秘法，不具备攻击性。
舍利子轻轻荡漾起柔和的光晕。几秒后，许七安听见了恒远胸腔里那颗死寂的心脏再次跳动，开始供血。又过10几秒，大和尚眼皮颤抖着睁开。许公子，国师。茫然顾盼后，恒远看见了许七安以及散发明亮金光的骆玉衡。大师，你命可真大。许七安笑了起来。恒远刚想说话，猛地一惊，给人的感觉就像炸毛的猫道长。他豁然看向青铜丹炉方向，那里空无一人。竖起的猫毛缓缓收敛，恒远轻轻吐出一口气，眉眼间轻松了许多。恒远的反应让许七安有些悚然，他措辞片刻，将自己如何发现密道，如何求救国师简单的说了一遍，然后问道：你在这里遭遇了什么？直到此刻，听完许七安的描述，验证了细节，恒远才相信眼前两人是真的，当即吞回舍利子，双手合十，娓娓道来。当日我被怀王密探带走后，他们通过平远伯府的传送法阵把我送来了这里。这里。说到此，他露出极其惊恐的表情。这里住着一个邪物。邪物？许七安脸色微变，脊背肌肉一根根拧起，汗毛一根根倒竖。他想吃了我，但因为舍利子的缘故没有成功。可舍利子也奈何不了他，甚至迟早有一天会被他炼化。为了与他对抗，我陷入了死寂，全力催动舍利子。恒远一脸苦大仇深。他长什么模样？许七安连忙问。他给我的感觉与地宗的妖道很像，眼神充满恶意，仿佛看一眼就会随着他一起堕落。残暴、贪婪、色欲，各种邪念滋生，这也是我选择进入涅槃状态的原因。如果不这样，我无法在和他的对抗中保持本性。恒远心有余悸地说道。果然是地宗道手的另一具分身。许七安下意识地看向骆玉衡，见他也在看自己，双方都露出恍然之色。那他人呢？许七安目光扫视着石室，发现一个不寻常的地方，密室是封闭的，没有通往地面的通道。他立刻看向了石床右侧的深渊，怀疑那家伙在深渊底下。恒远皱着眉头。不久前，我感觉外面的压力忽然没了。他也把目光投向了深渊。骆玉衡轻身飞起，投入深渊中。大概有个5分钟，骆玉衡驾驭着金光上来。许七安第一次从他眼里，从他表情里看到极致的愤怒国师。他试探地喊道：下面安全。骆玉衡没什么表情地说道：深渊底下到底有什么东西，让他脸色如此难看？许七安怀着疑惑征询他的意见。我想下去看看。骆玉衡精致如刻的嘴角挑起冷笑。随你。许七安纵身跃下深渊，做自由落地运动。10几秒后，轰的一声巨响，他把自己砸在了深渊底部。武夫真是粗鄙啊，一点都不潇洒。他心里腹诽，紧接着便听见身后传来轰的巨响，恒远也把自己砸下来了。武僧同样粗鄙。许七安心里补充一句。不知道自己被许大人嘲讽的恒远张嘴吐出舍利子，柔和庄严的金光战破黑暗，让两人看清了地底的景象。许七安脸色陡然间凝固，视线所及，遍地尸骨、头骨、肋骨、腿骨、手骨，他们堆成了4个字：尸骨如山。难以估算这里死了多少人，长年累月中堆积出累累白骨。这些就是近40年来平远伯从京城以及京城周边拐来的百姓，有男有女，甚至有孩子。他们被送进皇宫地底龙脉之上，在这里被屠杀，被某种原因夺去生命。40年，这里死了多少人啊？许七安脸颊肌肉一点点抽搐，牙缝里蹦出2个字：畜生。他仿佛又回到了楚州，又回到了郑兴怀记忆里那草芥般倒下的百姓。阿弥陀佛。恒远双手合十，垂头吟诵佛号，魁梧的身躯站立不止。以慈悲为怀的他，心底翻涌着滔天的怒意，金刚伏魔的怒意。站立不是因为恐惧，而是愤怒。很久之后，许七安把激荡的情绪平复，望向了一处没有被尸骨掩盖的地方。那是一块巨大的石盘，雕刻扭曲古怪的符文。这座传送阵法就是唯一通往外界的路。地宗道手通过它离开了。为什么离开？为什么选择在这个时候离开？是我上一次的探索惊动了对方。国师。他抬头喊道。头顶金光降落，骆玉衡悬在半空，低头俯瞰着他们，俯瞰深渊，俯瞰白骨如山。骆玉衡淡淡道：你上次进来可能惊动了他，让他选择离开，把地书丢过去，我传送到那一端查看情况。你们现在回去，到平远伯府等我。阵法的那一头可能是陷阱。他索性是一具分身，没了便没了，不介意充当炮灰，只要及时切断本体与分身的联系，就能规避地宗道手的污染。许七安取出地书碎片，操纵契机，把它送到石盘上，而后隔空灌入契机。浑浊微光亮起，点亮符文，开启了传送阵。骆玉衡化作一道金光，投向传送阵，触及到微光后，身体骤然消失，被传送到了阵法连接的另一端。许七安召回地书碎片，与恒远迅速撤离了密室，
在甬道中狂奔，然后传送回平远伯府。两人离开石室，走出假山，趁着有时间，许七安向恒远讲述了元景帝和地宗道手的关系，讲述了那一桩隐秘的大案，也告诉他金莲道长就是地宗道手的善念。恒远半晌无话，长叹道：“原来如此，贫僧到日就觉得奇怪，金莲道长竟能纠缠一位二品高手的魔念。许大人怎么会有地书碎片？”许七安脸色如常：“二郎去北境打仗了，3号地书碎片暂时交给我保管。”恒远大师，你是我最后的倔强了。对许大人无比信任的恒远点点头，没有丝毫怀疑。在后花园等待许久，直到一抹常人不可见的金光飞来，降临在假山上。骆玉衡站在假山上，轻轻摇头。那边是内城一座无人的宅院。无人宅院，另一头不是皇宫，而是一座无人宅院。许七安陷入了沉默。地宗道手已经走了，这走得太果断了吧？他去了哪里？仅仅是被我惊动，就吓得逃走了，还是去了皇宫？监正呢？监正知不知道他走了？监正会做事他进皇宫？骆玉衡见他久久不语，问道：“线索又断了？”许七安摇摇头，又点点头。地宗道手的分身想必是撤离了，也许我第一次探索时便已经惊动他，但我想不明白的是，他走得太仓促，藏身地点没有很好的处理。恒远皱眉道：“也许对地宗道手来说，目的已经达到，京城怎样已经与他无关。”许七安看向他：“你怎么知道他目的达到了？不过，如果地宗道手对元景帝的处境毫不在意的话，那他确实可以走得很潇洒。”许七安搓了搓脸，吐出一口浊气：“不管了，我直接找监正吧。”地宗道手离开，这案子再没有线索了。虽然没有地宗道手的亲口承认，他的推测终究只是推测，但这些不重要。地底下的累累白骨才是重要铁证。魏公不在，这事儿只能找监正处理。就怕监正和上次一样，不见他。现在想想，监正是知道这些事的，不然哪知要巧，我上次要去探索龙脉，他就正好不想见我。但我不明白他为何冷眼旁观。他低声说。骆玉衡蹙眉道：“确实不合常理。”许七安刚想说话，便觉后脑勺被人拍了一巴掌。他一边揉了揉脑袋，一边摸出了书碎片。1号地书碎片朝3号发起私聊，真想一巴掌对回去。单女神后脑勺是什么感觉？他腹诽着选择接受。1，我在徐府，速回。3，什么事？对了，我把恒远救出来了。怀庆半天没反应，过了好久，才带着疑惑的传书道：“平安无事。”他指的是平安无事的就把人救出来了。3，确实没什么危险，详情面谈。对了，你找我什么事？1，你这案子有问题，回府再谈。不是，我们先回去吧，等有新的进展，我再通知您，请您。许七安还没说完，就看建国诗画坐金光遁走，他表情顿时凝固。请您送我们回去，再也没能吐出来，好歹送我们回去啊，我小母马没带呢。他心里吐槽，旋即看向身边的恒远，幸亏没带小母马。两人翻出伯爵府的高墙，四下无人，迅速离开，进入大街，汇入人流。行至街口，永安街的牌坊下，日晷显示的时间是辰时4刻，早上8点。京城每一条主干道的街口都立着巨大的牌坊，牌坊边则立着日晷，专门给百姓看时间的。半小时左右才能回家，希望怀庆不要等急了。许七安心里嘀咕，在京城，不管白天黑夜，飞檐走壁都是不被允许的。许七安也不想太惹人注目，他现在的声望还是低调点好，不然会引来路人的狂热追捧，造成混乱。好在他不穿银罗的差服，老百姓们不会注意到他。大部分时候，其实人只能记住一些明显的特征，比如许七安前世硬盘里的文化瑰宝们，穿了衣服他就认不出来。再说，京城人口200多万，不可能每个人都那么幸运，有幸一睹许银罗的英姿。很多人压根没见过许银罗真人。走着走着，许七安突然僵住，然后脸色如常地看向恒远，道：“大师，你被困地底月余，还是回养生堂看看老人孩子吧。”恒远点点头：“他们进来可好？”许七安坦然道：“我虽没去看过，但一直有派人送银子和居家用品。”恒远双手合十，躬身行礼：“许大人是贫僧见过的最有善心之人，贫僧为结交许大人而欣喜。”许七安还了一礼，也很欣喜，能被一位身怀罗汉果位的大师崇拜，将来受益匪浅。精彩绝艳的楚元稹，侠肝义胆的天宗圣女，天赋超绝、力大无穷的丽娜，身怀罗汉果位的恒远，以及才智无双的皇长女怀庆。最多10年，天地会成员或许会成为9州巅峰的势力。7号8号暂时没有出现，希望不要让人失望。人流熙熙攘攘，目送恒远离开，许七安松了口气。恒远要是跟着他回徐府，怀庆是1号的身份就藏不住，那以怀庆的性格，大家就一起死吧。徐府，
怀庆坐在厅内，等得有些不耐。身为主母的婶婶迫于皇长女强大的气场和身份，陪了一会儿就借口身子不适回房去了。许灵月则是被李妙珍挡回去。虽然许家大小姐比她娘更有担当，可接下来要谈的事涉及到机密，不好让她旁听。李妙珍对于怀庆自称案件有重大疑点的事保持怀疑态度，她自认为推理能力仅在许七安之下，是天地会第二号查案担当。终于他们看见许七安进了院子，穿过青石板铺设的走道迈入厅内。身为主人的许七安看了眼两位的两张椅子，分别坐着怀庆和李妙珍，只好坐在下方的客位，看向皇长女你发现了什么。怀庆有几秒的措辞，嗓音清亮：你怎么确认地宗到手是一气化三清？这还需要确认吗？许七安愣了一下，竟不知道该如何回答。怀庆又看向李妙珍，询问道：道门的法术能否让人做到分裂元神，但不一定是化作三个人？这种问题李妙珍不需要思考，说道：一气化三清是元神领域最巅峰的法术，它能让一个人分裂成三个人，且都拥有独立意识，即使单独的人也可以三者合一。若只是元神分裂，修出阴神的人都可以做到，但分裂的元神是残缺的、不完整的，与一气化三清不能比。怀庆对这个回答很满意，转而看向许七安，秋水明眸灼灼逼人。你说过金莲道长是残魂，这符合元神分裂的情况。地宗道手也许只是分出了善念和恶念，所谓的一气化三清仅是你的推测，并没有证据。许七安皱了皱眉，保持着语气沉稳，分析道：或许地宗道手分化出的三人已经割裂。这是必然的，不然金莲道长早被黑莲找到。李妙珍说道：一气化三清也可以是独立的，不存在联系的三个人，并不是非要割裂才行。许七安顿时语塞，他想起先帝起居录里地宗道手对一气化三清的注解，一人三者说的就是这个情况，可以是完全独立的三个人。怀庆继续说：还有一点，你说过楚州屠城案中怀王得血丹，父皇的魂丹，但魂丹的效果根本不足以让父皇冒天下之大不韪。是，我正是因为这个才开始调查远景。许七安颔首：我问过采薇，了解了魂丹的功效，发现修补残魂是它最强功效，其余作用都无法与之相比。可是如果地宗道手真的一气化三清，那元神绝对不可能残缺。我说的再明白一些，一位道门二品的高手，难道驾驭不住一气化三清之术？许七安一愣，迅速审视了一遍自己的推理，结合怀庆的话，我陷入思维误区了。在怀疑地宗道手另一具分身可能藏在龙脉中后，我就把魂丹的线索对接起来，自然而然地认为地宗道手炼制魂丹是为了补全不完整的魂魄。但我忽略了二品道士的位格，地宗道手一气化三清，怎么可能会分魂残缺？但金莲道长确实是残魂。纷乱的念头如走马灯般闪过，许七安吞了口唾沫，吐息道：这确实是一个不合理之处，但与我怀疑地宗道手一样，你的怀疑同样只是怀疑，没有切实证据。怀庆颔首，秋波流转，看了一眼这位被誉为传奇人物的银罗，道：还有一个疑点，我认为的疑点，诱拐人口是从真的26年开始的，这是你查出来的？许七安沉吟一下，即使当时在位的是先帝，但远景作为太子，他一样有能力在皇宫里暗中开辟密室。怀庆缓缓摇头，我想说的是，当时的平远伯还很年轻，非常年轻，他正处于蓬勃向上的阶段，他暗中组建人牙子组织，为父皇做着见不得光的勾当，这里面肯定会有利益交易。可后来父皇登基称帝，平远伯依旧是平远伯，不管是爵位还是官位都没有更进一步。而这不是平远伯没有野心，他为了获取更大的权力，联合两党暗害平阳郡主，就是最好的证据。你觉得这合理吗？换成你是平远伯，你甘心吗？你为太子做着见不得光的勾当，而太子登基后，你依旧原地踏步20多年。厅内陷入了死寂，气氛悄然变得沉重。虽然李妙珍听得一知半解，没有完全意会，但他也能意识到案子似乎出现了反转。怀庆说的很有道理，而许七安也没反对。怀庆主动打破沉寂，问道：你在地底龙脉处有什么发现？许七安便把救出恒远的经过说了出来。所以龙脉之上确实藏着一个可怕的存在，但又不是地宗道手。李妙珍看一眼怀庆，又看一眼许七安，那会是谁呢？怀庆摇头，不，现在还不能确定那人不是地宗道手，哪怕魂丹不是给了地宗道手，哪怕平远伯这里存在疑点，我们仍然无法肯定龙脉里的那位存在不是地宗道手。许七安想了想，捏着眉心道：想要确认倒也简单，恒远见过那家伙，而我和妙珍见过黑莲，把画像画出来给恒远辨认辨知。李妙珍和怀庆眼睛一亮，许七安和李妙珍同时说道：我不会丹青。对此怀庆当仁不让，
三人离开内厅，进了房间。许七安殷勤地倒水研墨，铺开纸张，压上白玉镇纸。怀庆一手拢袖，一手提笔，悬于纸上，抬头扫了一眼李妙珍和许七安。她长什么样？她是一半人一半鱼的美人鱼，不是左右，也不是上下，有头有丁丁。许七安描述道，脸型偏瘦，鼻子很高。在他的描述，李妙珍的补充下，怀庆连画4、5张画像，最后画出一个与地宗道手有7、8分相似的老者。可以了。许七安抓起纸张，抖手，用契机蒸干墨迹，一边把画像卷好，一边低声说，再画一张。那个人你应该不陌生。怀庆沉默了一下，铺开纸张，画了第2张画像。望着许七安匆匆离开的身影，李妙珍蹙眉问道，你画的第2个人是谁？怀庆不答，脸色阴沉且凝重。东城养生堂。恒远探望过每一位老人和孩子，包括那个披着狗皮的可怜孩子。他回到自己的房间，开始收拾东西。不多，2件僧袍，几本佛经罢了。出家人孑然一身，行李不过3两样。他不能继续留在这里，元景帝迟早会再来的，躲得过初一，躲不过15。离开这里，和老人孩子们切断联系，才能更好保护他们。老吏员站在房门口，颤巍巍的，满脸悲伤。我暂时不会离开京城，打算去徐府住一阵子，既是有一个较为安全庇护所，同时也能增强徐府的防卫力量。楚州屠城案后，他的处境就变得异常糟糕了。这期间，我会定期回来看看。恒远折叠着僧衣，语气温和。银子方面不用担心，许大人是心善之人，会承担养生堂的开支。事实上，他也是这么做的。老吏员不停地点头，伤感道：大师，你要保证啊，不必回来了。我们都不希望你再出事。恒远收拾完行李，掠过老吏员，走出房间。院子里，8个白发苍苍的老人，或被孩子搀扶，或拄着拐杖，齐聚在一起。12个孩子也到齐了，除了后院那个已经无法走路的孩子。孩子们养着还算干净的脸蛋，一双双纯真明亮的眼睛，无声地望着恒远。我们来送送大师。一位老人开口说道。走吧，别再回来了，你帮了我们太多，不能再连累你了。孩子们含泪不说话。恒远沉默地合十，行了一礼。再抬头时，恰好看见许七安从养生堂大门进来，步履匆匆。许大人。恒远迎了上去，又惊喜又诧异。恒远大师，你见过地底那位存在，对吧？见恒远点头，许七安展开黑莲的画像，目光灼灼地盯着对方。是他吗？恒远凝神辨认片刻，摇头道：不是他，不是他。对了，恒远也见过黑莲的，他也参与过建州的莲子争斗。如果是黑莲，当时在地底时，他就应该指出来。我又忽略了这个细节。也有可能是那具分身的容貌与黑莲道长不同，毕竟金莲和黑莲长得就不一样。许七安抖手将黑莲的画像燃掉，他展开怀庆画的第2张画像，语气古怪地问道：是他吗？恒远脸色顿时凝重，沉声道：你怎么有他画像？就是此人。这许七安瞳孔一下变大，莫名有了种汗毛耸立，脊背发凉的感觉。先帝。怀庆画的是先帝，地底龙脉里的那位存在是先帝。此刻许七安的真实感受是既荒诞又合理，既震惊又不震惊。怀庆指出2个疑点后，他对先帝就有怀疑了，这才让怀庆画第2张图像。而怀庆果真画了先帝的画像，意味着怀庆也怀疑先帝。原来当年地宗道手污染的不是怀王和元景，而是先帝。对，先帝多次提及一气化三清，提及长生，他才是对长生有执念的人。许七安缓缓走到石桌边，坐下，一个又一个细节在脑海里翻涌不息。一气化三清，3者1人，3者3人，1人3者。1人可以是3者，先帝可以是先帝，也可以是怀王，更可以是元景。原来他们父子3人是同一个人，所以多疑的元景对怀王推心置腹，赐他镇国剑，赐他大奉第一美人，展现出不符合帝王心术的信任。我想起来了，王妃有一次曾经说过，元景初见他时对他的美色展露出极度的痴迷，难怪他会愿意把王妃送给怀王。如果怀王也是他自己呢？这样一来，当年南苑的事件，怀王和元景就算没死，也出了问题，或被控制，或被地宗道手污染。在之后，他们被先帝同化夺舍，成为了一个人，这就是1人3者的秘密。这就是当初地宗道手告诉先帝的秘密。在那次论道之后，他们或许就开始谋划。龙脉底下躺着的就是先帝本体，监正什么都知道，但他什么都不管，因为闹腾的人不是地宗道手，是大奉的皇帝。不，监正可能有他的谋划，但我猜不到。平远伯一直做着拐骗人口的事，却不敢邀功，这是因为他在为先帝做事。他以为自己在帮先帝做事，而不是远景。先帝为什么需要那些百姓？楚州屠城案已经给我答案，血丹和魂丹。先帝不是正统的道士，无法完美掌控一气化三清，他为此留下隐患，比如元神残缺，因此需要魂丹来修补。
许七安头皮一阵阵发麻。许七安带着恒远回到许府，吩咐下人清扫客房，带大师去住下。恒远能借宿许府，对许七安、对许府家眷而言，无疑是巨大的保障。有天宗圣女，有南疆小黑皮，再有一位深藏舍利子的和尚。许府的守卫力量其实已经高得吓人，远比大部分王公贵族的府邸还要强。恒远双手合十道：打搅了。说完便随着下人去了外院。他虽然是和尚，但毕竟是男人，不方便住在内院，内院里女眷太多。在下人的带领下，恒远进了一间处在边缘僻静的房间。他丝毫不觉得这是怠慢，反而欣慰许七安的贴心。恒远需要一个足够安静的房间，以供他晨课晚课诵读经书。简单的清扫完房间，恒远双手合十谢过下人。待下人离开，他正要关上房门打坐，忽然看见门口探出一颗小脑袋，乌溜溜的眼睛憨憨地看着他，带着几分好奇。恒远露出了笑容，温和道：小施主。他识得这丫头是许七安的幼妹，恒远也是来过许府好几次的。你也要住到我家来吗？许灵英问道。打搅了。恒远歉意的表情。许灵英跨过门槛，从兜里摸出一块将碎未碎的糕点，仰着脸，双手奉上：给你吃。真是个懂事善良的孩子。恒远露出感动的笑容，顺手接过糕点，塞进嘴里，感觉味道有点怪怪的。许灵英开心的跑了出去，没多久，他手里拽着一朵蔫了吧唧的兰花跑进来，根部带着泥土。恒远有些困惑的看着女娃子，心说送完糕点还要送花吗？许大人的幼妹实在太热情太懂事了。许灵英皱着小眉头，苦恼道：我刚才在外面玩耍，把娘心爱的花给打翻了，我又要挨打了。伯伯，你就说是你打翻的好不好？你是客人，我娘不会打你的。恒远无奈道：出家人不打诳语。许灵英不明觉厉的仰着脸：什么意思啊？恒远温和解释：就是不能说谎。许灵英渲然欲泣道：那你把糕点还给我，我藏在鞋子里3天都不舍得吃的。恒远呆若木鸡。回到书房，怀庆和李妙珍果然还在等待。两位颜态各异的出挑美人安静地坐着，气氛说不上凝重，但也不轻松。看见许七安跨过门槛，怀庆的反应比李妙珍还要大，迅速起身，裙裾飘荡的疾步迎来，在许七安面前猛地顿住，秋水般的眸子紧紧盯着他，几次欲言又止，竭力地控制着声线的平稳。是谁？不是他。许七安摇摇头，停顿几秒，声音低沉地补充：是他。两个回答，两个他，分别对应着两张画像。怀庆脸色倏然凝固，清丽的脸庞难以遏制的苍白，血色一点点褪去。他似乎无法接受这个事实，巨大的眩晕袭来，身子一晃就要栽倒。许七安揽臂拥住他的腰肢，叹息道：殿下节哀。本宫没事，本宫没事。怀庆推搡了几下，软绵绵地靠在他肩膀，香肩簌簌颤抖。许七安想抱紧怀里的美人，但考虑到她不是临安，便只是轻拥着她，把坚实的胸膛和宽阔的肩膀借给皇长女殿下。不明真相的吃瓜群众李妙珍惊呆了，心说：你们想做什么？想在我面前做什么？这个过程没有持续多久，怀庆小小的哭过一场后，迅速压下内心的情绪，离开许七安的怀抱，轻声道：本宫失态了。李妙珍见缝插针般的发问：到底怎么回事？许七安看一眼怀庆，见他没反对，便给天宗圣女解释：龙脉底下那位不是地宗道手，是先帝。先帝。李妙珍的脸瞬间呆滞，她缓缓张大嘴巴，瞪大了美眸，脑海里反复回荡着许七安的话。过了很久，她听见自己喃喃地问道：怎么可能？真正对长生有执念的是先帝，我也很难相信，但事实也许就是如此。许七安又叹了口气，先帝的身体状况其实并不好，他虽然是假死，可司天监术师的诊断结果是不会错的，那就是先帝沉迷女色，掏空了身体。这一点史书上记载的也很明确，真得好女色短短几个字说明一切。自己的身体自己最清楚，所以先帝对修道对长生才会产生渴望，但又因为气运加深者不得长生的规则，只能把这份渴望压在心底。直到地宗道手来到京城，这之后肯定发生了某些外人不得而知的隐秘，从而改变了先帝的认识，让他看到了长生的可能。李妙珍用了很久才消化这个消息，连连反驳：不可能，先帝又不是道门弟子，先帝甚至不是武夫，而你在地底龙脉里见到的那个存在，强大到让你站立怀庆眼圈微红，深吸一口气。两者之间并无因果关系，先帝是普通人，但不代表他天赋不行。皇室成员中，但凡有资格角逐地位的皇子，都会早早的纳妃，为皇室开枝散叶。因为有没有子嗣是竞争太子之位的重要标准之一。甚至如果皇子痴迷武道，会引起皇帝和诸公反感。沉迷武道，哪来的精力处理政务？他沉迷修道20年，朝野非议纷纷，就是最好的例子。这句话的意思是，
如果想当皇帝，就得放弃修行，毕竟人是有极限的。先帝选择了地位，但不代表他天赋不行。这20年里，他就像一条蛀虫，趴在大凤的国运上敲骨吸髓，榨取民脂民膏。哪怕是一头猪，这么多的资源喂下去，也喂成天蓬元帅了。更何况，依照目前的情况看，先帝的天赋并不弱。李妙真一时无言以对，他不知道想到了什么，悚然一惊，失声道：“镇北王的尸体在哪里？”许七安和怀庆相视一眼，不明白他为何如此激动。怎么了？镇北王的尸体4分5裂，死得不能再死。楚州案中根本没人在意一个亲王的尸体怎么处理。天宗圣女缓缓站了起来，以极为惊恐的目光扫过两人，道：“一气化三清，一者3人，3人1者，只要没有彻底杀死3尊分身，那他们是不会死的。死的只是多年积累下来的气血，死的只是1/3的元神。”许七安和怀庆脸色大变。桑坡重建后的永镇山河庙，穿着黑色为底、绣金色丝线锦袍的远景负手而立，站在开国皇帝的雕塑前，眯着眼与之对视。他已经50多了，但红润的脸色、乌黑的头发以及笔挺的身姿，看起来不过最多40岁。高祖，你建立大凤王朝，凝聚中原气运，晋级一品。巅峰之时，即使是巫神教也只能捏着鼻子认栽。武宗，你推翻腐朽的嫡脉，得儒家认可，登基称帝，晋级一品。而后儒家大兴，便是佛门也只能退回西域。大凤建国600年，除了你们2人，再无一品武夫。可你们生前不管怎么强大，威压四海，100年之后终究一捧黄土。元景帝目光平静，语气笃定。而我将成为大凤第一个长生不朽的皇帝。快了，很快了。京城地界，伏龙山脉。从高空俯瞰，伏龙山脉宛如一条伏地沉睡的巨龙。此山中泯玉秀，凝聚地脉之势，是京城地界最上乘的风水宝地。大概300年前，那一代的皇帝在这里建陵。此后300年里，先后有6位皇帝葬在伏龙山脉，因此此地皇陵又被称为凤六陵。先帝也被葬在此地。一行4人秘密潜入皇陵，以司天剑和儒家法术避开了粗鄙武夫们的防线，穿过皇陵外围的建筑，进入山中，停在先帝陵墓外。他们这番前来是做最后的验证。身为一国之君，假死没那么简单，满朝文武、御医、司天监都会做一番确认。既然当初先帝被送进棺材里，那他至少在当时确实是死了。到底怎么回事，还得下墓一探究竟。陵墓外，许七安撕下一页儒家法术，对着3位美人儿说道：“抱住我。”钟离乖顺地从后面抱住他，怀庆和李妙真斜他一眼，把手按在他肩膀。还是钟师姐最乖嘛。怀庆和妙真个性太强，许七安心里嘀咕，嘴上没有停顿，以契机燃烧纸张，吟诵道：“我们不在陵墓外，而是在陵墓大门内。”纸张燃烧殆尽，微弱的青光卷住4人，消失不见。钟离祭出一件夜明珠制成的法器，让其散发出明净澄澈的辉光，照亮漆黑的陵墓内部。李妙真回头看了一眼，发现己方4人只是穿进了陵墓大门，并没有深入陵墓，忍不住皱眉道：“为什么不直接说在主墓内？用儒家的法术只进一扇门，是否太浪费了些？”虽然他们不可能光明正大的打开大门，更不可能耗费时间挖掘盗洞，但许七安完全可以直接传送到主墓。许七安幽怨道：“你一点都不疼我。”李妙真，他很快反应过来，儒家法术是要承受反噬的，仅仅穿过一道门，法术反噬效果会很轻。若是直接传送到主墓，中间穿过各种各样的机关，途中的难度会通过反噬的方式还给施术者。钟离带头冲锋说道：“先帝请灵一共有12种大机关，72种小机关，以及9座阵法，大家跟在我身后，不要乱走。”他如数家珍的介绍。皇陵是策划者和督造方是司天监，钟离是监正的弟子，有资格查看先帝请灵的监造图纸。跟着他我们会更危险吧？李妙真小声质疑。许七安摆摆手：“没事，跟着他走就行，不会有意外。”他把监正赠的玉佩收进的书碎片了。现在的许七安位面之子 buff 全开，足以抵消预言师带来的厄运。一路有惊无险，在钟离的带领下，顺利避开机关，破解阵法，4人终于抵达了主墓。主墓的大门是2扇高大的石门，紧紧闭合着。许七安停下脚步，嘴角微微抽搐几下。怎么了？李妙真回头看他。没什么，就是好像得了古墓应激障碍症。许七安以吐槽的方式来缓解内心的情绪。先帝的本体总不可能返回古墓来吧？希望我没有开棺闭起师的霉运光环。他深吸一口气，双掌按住石门，肌肉鼓起，用力推开石门。武者危机本能没有预警。许七安松了口气，当先进入主墓内。钟离手掌心托着夜明珠，明净澄澈的光芒照亮主墓，照亮立柱、泥俑、器皿等陪葬物品。许七安将目光望向主墓中央，漆黑的玉石为基，
摆着檀木制作白玉包边的巨大棺椁，双掌放在棺椁上，等待片刻，确定强大的直觉没有预警，许七安松了口气，缓缓推开棺椁。棺椁内是一具正常大小的檀木棺材，打开棺盖，随着钟离的靠近，棺材里的景象映入许七安眼帘。铺设黄绸的棺内躺着一具枯骨。李妙真走到棺材边，审视着枯骨，脑海里浮现出发前搜集的先帝资料，道：身高相近。又看了盐池骨，道：男人。这棺材内有尸骨，说明当初先帝是真的进了棺材，而不是假死。李妙真蹙眉，眼前的这一幕和他们预料的不太一样。在他们的推测中，先帝先假死入葬，而后悄悄接棺而起。把夜明珠给我。怀庆伸手从钟离掌心接过照明法器，他毫不避讳棺材里剧毒气味，微微俯身，仔细审视着先帝的尸骨，许久后露出恍然之色。他不是先帝。许七安摸了摸下巴，你的依据是什么？根据收集的资料显示，先帝是个四肢健全的人，骨骼方面没有缺陷。这具尸骨同样是健全的。在这个缺乏先进器材，无法检测 DNA 的世界，仅看一眼就能辨别身份，在许七安看来几乎不可能。怀庆拖着夜明珠，神色复杂，解释道：他的手脚骨骼比较长，要比常人长一些，他是宦官，宦官年少时便被净身，等到成年后，身体会与正常男子不同，更加高大，但手脚比例会出现微畸形，比正常男子要长。许七安定睛一看，发现这具尸骨的臂骨确实偏长。这是什么原理？不愧是大凤第一女学霸，我虽然也有不少尸检知识，但我那个时代已经没有太监了。许七安低声，所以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可怀疑的了。一国之君有气运加身，不可能被外人夺舍，除非夺舍之人同样是皇帝。换而言之，龙脉底下那位存在便不可能是披着先帝外衣的地宗道手。眼下又已证明先帝尸骨是假的，那么先帝是幕后黑手已经是板上钉钉。怀庆没有回答，有些落寞地说道：走吧。许七安叹息一声，远景早就不是远景了，可能当年南苑秋猎时就已经出了意外，也可能是20年前突然修道时就已经换人了。具体的操作方法他们还不知道，但结论是摆在眼前的。岩兜外，地面炸开一个个炮坑，冒着青烟，士卒的尸体横沉一地，鲜血渗入漆黑的泥土。南宫倩柔俯身抓起一把滚烫的泥土，深红色的血液从指尖溢出。他身上的甲胄不再鲜亮，他的脸蛋不再白皙娇俏，刀伤剑痕遍布全身。脑海里闪过魏渊离开前的话：如果你不想在3天之内撤退，那么最后的期限是6天，第6天无论如何都要离开。今日已经是第6天。轰轰轰，火炮和弩箭在双方的阵营中不断炸开，炮弹爆炸产生的冲击波碎铁片对普通士卒而言是致命的比拼大型杀伤武器。大凤军队几乎以碾压的姿态血洗着康国的军队，这是大凤称雄9州的依仗之一。纵使巫神教这些年暗中侵占了数量庞大的火炮和床弩，但缺乏术士的维护，法器的性能、炮弹的威力都大打折扣。更何况法器在不停的更新换代，旧武器与新武器的性能相比起来有巨大的差异。南宫倩柔率领着重骑兵脱离了大本营，避开火炮和车弩的射击范围，从康国军队右侧展开冲锋。康国军队很快意识到这支重骑兵的靠近，火炮和床弩保持不变，与大凤军队火力交锋，弓箭手和火铳手纷纷射击，攻击这支人数破万的重骑兵。几轮发射后，弓箭手和火铳手果断后撤。这时康国军队里一群手持陌刀的骑兵冲了出来，3000人。陌刀兴起于大周初期，重大80余斤，金铁铸就，飞头等剑族不得手持。当年没有术士的大周靠着2万陌刀军纵横无敌，每一位陌刀手都是炼金境巅峰，挥舞陌刀轻而易举，陌刀之下人马俱碎，专克重骑兵。大周是真正的以武立国，武道最辉煌的朝代。大周中后期国力衰弱，陌刀军的威名江河日下。到了大凤，因为士卒的武道素养有限，因此陌刀军便退出历史舞台。但陌刀军在东北却一直保存下来，流传至今。盖因巫神教的巫师可以激发士兵的潜能，增强气血，达到短期内战力飙升的效果。陌刀军的门槛因此降低不少。3000陌刀军朝着大凤1万重骑发起冲锋，丝毫不惧，反而热血激昂。一刀之下，人马俱碎，专破重骑。南宫倩柔娇艳的脸庞浮现出一抹狰狞。9州只知骑兵以蛮族为尊，山海关战役后再以晋国为尊，大凤骑兵不值一提。真的是这样？大凤骑兵之所以稀少，只因缺少优良战马以及适合养马的牧场。数量稀少不代表弱。这20年间，魏渊总结了山海关战役中10余次小败战的原因，只因骑兵劣势严重。大凤没有骁勇百战的陌刀军，
士族的战力修为无法与大周辉煌时期相提并论，如何在原有的基础上增强重骑兵的威力？魏渊的决策是装备。大凤没有巫师能激发士族潜能提升战力，也没有大周那样的剑族，但是大凤有司天剑，有术士。很少有人知道魏渊20年间频繁出入观星楼的原因，但这一战之后，魏渊20年来倾尽心力财力打造的1万套重骑兵铠甲，将在这场战役中画上浓墨重彩的一笔。大凤早已弃用的陌刀军不过是历史尘埃掩盖下的老物件，1万重骑悍然杀穿陌刀军，人仰马翻。南宫倩柔一马当先，褐色的瞳孔被血红代替，一根根青筋在脸庞暴突，她变得不像是人，更像是失去理智的野兽。不管是康国大军还是另一头的大凤军队，目睹这一幕，众多将领眉头直跳。之前的攻城拔寨中，重骑兵其实始终没有用武之地，因此就连自己人都不清楚这批重骑兵的真实战力，除了魏渊和南宫倩柔。这时康国军队中响起宏大的飘渺的吟唱声，层层叠叠，叫人听不清具体内容。整个战场灵性滋生，刚刚死去鲜血未凉的陌刀军又爬了起来，他们有的失去头颅，有的失去手臂，有的胸膛被捅穿，但他们真切地爬了起来，重新加入战场。对于巫师来说，只要尸体没有4分5裂，没有被焚烧成灰烬，那就是取之不尽的冰原。嗷呜！连绵不绝的咆哮声从遥远高处传来，一只只巨大的飞兽振翅滑翔，掠过大凤军队上空，投下石块、火油等物品。盐都的城门打开，燕国的军队蜂拥杀出，试图与康国军队两面夹击。举盾，军方新秀人物12000名禁军首领陈英有条不紊地下达命令：168队火炮调转，24队弩手调转，冲锋营随我冲锋。他一边高喊，一边通过挥舞小旗将命令传达出去。步兵们举盾抵挡空中的攻击，部分火炮和车弩调转方向，朝杀出城的燕国军队开火。在火炮轰鸣中，陈英率领5000轻骑1万步兵气势汹汹地奔出，迎向燕国军队。战争从白天打到黑夜，燕国军队丢下8000多尸体，撤回了城池。康国军队同样损失惨重，撤军30里。大凤军队陷入了极其窘迫的困境，造成这种困境的原因有3点：一、战事方面的失利，燕都易守难攻，比已经征服的7座城市更加难啃，加之燕都高手如云，兵力雄厚，有一位3品巫师坐镇，想短期内打下来难如登天。加上康国军队得而驰援，再想攻城已经是不可能的事。2. 补给线被切断，没有了补给线，大凤军队就相当于没有地基的阁楼，坍塌只是时间问题。这把插入燕国腹部的尖刀已经被磨平了锋芒。篝火熊熊，军帐内，以陈英为首的青壮派以及南宫倩柔为首的魏渊派齐聚一堂。陈英站在沙盘前指点江山。康国和燕国的策略一目了然，把我们堵在燕都之下，直到弹尽粮绝或四散溃逃，然后他们分而食之。我们粮草快没了，到后天就得杀马食肉。一位将领咧嘴道：我去负责劫掠粮草，燕都附近的村庄不少，总归能搜刮些吃的，不能杀马，绝对不能。陈英嘿了一声：赵将军，那就交给你了。魏公给我们的任务是坚持10天，眼下6天已过，再撑4天，4天后我们撤退。顿了顿，他扫过众将领，见他们兴致不高，沉吟一下，坦然道：说实话，这场战打得莫名其妙，粮草断得更莫名其妙，我到现在还不明白魏公的用意，但军令如山，即便魏公让我去闯刀山火海，我也不会眨一下眼睛。我们现在还剩3万兄弟，4天后我不知道他们中有多少能活下来，更不知自己能不能活下来。但巫神教这些年他娘的欺人太甚，勾结朝廷命官，侵吞我大凤的军备，在云州扶持山匪，民不聊生。现在更是试图占领北方，包围我大凤东北2境边线。这一战就算全军覆没，也要耗光燕国和康国的兵力。诸位，你们怕死吗？怕个鸟，赶上战场就没怕死的。一个将领骂咧咧道：不就4天吗？4天后老子照样活蹦乱跳。魏公让我们拖，别说4天，40天我也完成任务。众人看向南宫倩柔，这位男生女相的金罗淡淡道：我今晚会带1万重骑离开。陈英目光灼灼地盯着他。魏公的任务。南宫倩柔嗯了一声。陈英看着他许久许久，这位俊朗的年轻人露出笑容。好，你安心地做自己的事，这边交给我们。南宫倩柔没有搭理，转身离去。当他即将走出军帐时，突然停了下来。南宫倩柔缓缓扫过众人的脸，看得仔细，他深吸一口气，抱拳道：诸位，保重，保重。众将士沉声道。南宫倩柔摘下头盔，轻轻放在地上，
弯着腰，有个几秒的停顿，而后大步离去。盐都大殿内烛光高照，努尔赫加高居王座，旁听着臣子们的议事。相比起大奉军队的窘迫，这边的气氛明显轻松许多，甚至洋溢着喜气。守城6天，大奉军队只在头1天攻城，丢下数千条尸体后，灰溜溜的败走，再没有发动第2次攻城。反观己方，因为康国援兵的到来，实现了2面夹击，并切断大奉的补给线，断了他们的粮草。只要再拖几天，大奉只能撤军，而他们目前所剩的兵力已经无法再攻城，也就是说，国都已经稳如泰山，不怕奉军示弱。一旦他们撤军，盐、康2国甚至可以追击，胜利的一方将属于巫神教。这样一来，所谓的大奉军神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可怕。局势的好转给了燕国众人强烈的自信心，魏渊山海关战役时积压的威名瞬间减轻了许多。哼，看来大奉这位军神并不擅长攻城嘛，也可能是20年的朝堂之争消磨了他的锐气。也是，20年不领兵，早已物是人非了。经此一战，我们燕国将踩着魏渊之名威震9州，只带了10万人马就想打到总坛，痴心妄想。魏渊率军北伐，在燕国遭遇顽强抵抗，最终折戟沉沙，带着残部逃回大奉国境，史书上必将记下这一笔。努尔赫加转头看向手握黄金手杖、裹着袍子的国师伊尔布，笑道：伊尔布国师，等打退魏渊，我们便可以分兵备上，助康国平定北境战事。经此一役，大奉很难再派出援兵背上3万里之地，将入我巫神教版图。伊尔布淡淡道：北境战事不急，总坛的命令是将大奉军队消灭在国境内，尤其魏渊不能让他返回大奉。努尔赫加一愣，暗暗皱眉，他没明白总坛这个命令的意义何在。战争不是械斗，目光永远是放在长远和大局上的，而不是某个或某几个人物。打退奉军，夺得北方疆土，远比杀一个魏渊重要。伊尔布继续道：不过能把魏渊阻截在燕国境内，委实是意外之喜。你的任务圆满完成，我会替你向总坛请功。努尔赫加露出笑容：多谢国师。突然，伊尔布侧了侧头，摆出聆听姿态，耳边的一语飘渺虚幻，层层叠叠，仿佛无数人的声音合在一起，仿佛来自另一个世界。伊尔布的脸色从淡然到严峻，从严峻到铁青，转变之快，让努尔赫加一阵茫然。巫神在召唤我，魏渊。伊尔布化作乌光冲出大殿，瞬间消失在夜色中。魏渊。努尔赫加眉头紧锁，面露茫然。殿内大臣、武将面面相觑，一时间摸不着头脑。魏渊做了什么，竟让伊尔布国师如此震怒？距离燕都万里之外，康国的国都中同样有一道乌光破空，迅速朝着东北方向掠去。黎明来临之际，南宫倩柔率领1万众骑兵，终于抵达了魏渊指定的地点。这是一片山谷，3面环山，溪流潺潺。南宫倩柔让骑兵们原地休整，这一路行军，他严格遵守魏渊定制的规矩，10里一歇，刷马口鼻；30里一饮4，篝火熊熊，熬煮着锅里的蔬菜汤。粮食是沿途村庄里劫掠来的，蔬菜则是自己带来的。说起这个，南宫倩柔就想到那个和他争宠的贱人。大军出征前，许七安给魏渊献了一计，把蔬菜晒干、烘烤，彻底压榨出水分，然后用羊肠密封。每一位士卒随身携带1公斤脱水蔬菜，不算重，但用水泡开后量却很足，撒上一把粗盐，滋味让人感动。南宫倩柔喝着蔬菜汤，用手抓着饭粒，一边进食，一边思考着义父让他脱离大军的目的。魏渊给的方向是南边，与大军行进路线背道而驰。南宫倩柔隐约间意识到，义父20年来费尽心力设计打造这1万套重骑铠甲，或许另有他用，所以他必须脱离大军。义父的想法是尽量不让这支重骑兵出现重大损失，但意义在哪里呢？南宫倩柔刚这么想，忽然听见身后传来声音：你！他猛地转头，看见一个相貌平平的白衣术士，不知何时站在了自己身后。这位白衣术士有着典型中原人的柔和五官，既不棱角分明，也不眼睛深邃，嘴唇偏厚，给人一种朴实的印象。南宫倩柔条件反射般的跃起，如羚羊腾跃，迅速拉开距离，顺势抽出佩刀，喝道：你是何人？众骑兵们纷纷抛下碗，抽刀上马，动作迅捷，展现出极高的军人素养。白衣术士不紧不慢道：闷！南宫倩柔再次喝道：你是谁？这个白衣术士无声无息地出现在他身后，修为绝对在杨千嬅之上。白衣术士道：来晚。隔了一阵，他终于说完了整句话：了，你们来晚了。南宫倩柔总算听明白对方的话，愕然道：你在等我？是义父让你来的。白衣术士点点头。南宫倩柔松了口气，连忙问道：阁下是谁？
义父让我们来找你，有何安排？白衣术士平静地看着他，以波澜不惊的语气说道：我是监正。南宫倩柔脸色狂变。监正？他是监正？不，他怎么可能是监正？我又不是没见过监正。等等，未必是监正的本体，也可能是分身。对，这样就可以解释为何他出现在我身后，我却毫无察觉。义父让我们来见监正，到底是在想做什么？南宫倩柔深吸一口气，躬身行礼，表达对监正的尊敬，然后就听白衣术士说道：得二弟子。得二弟子。南宫倩柔先是一愣，猛地反应过来，你是监正的二弟子？白衣术士面带微笑，沉稳点头。南宫倩柔面皮不停地抽搐，她强压住恼怒，问道：义父到底有何安排？白衣术士沉声道：我……然后陷入了沉默。有了刚才的经历，南宫倩柔不着急，耐着性子等待，顺便回忆了一下这位术士的身份。监正的二弟子常年在外，南宫倩柔只听说过他，但从未见过。没想到今日有缘一见，这位二弟子，只能说不愧是监正弟子。10分钟后，白衣术士终于憋出了后半句话：不知道，我不知道。南宫倩柔脸色已经有些狰狞了。白衣术士毫无自觉地朝南宫倩柔笑了一下，抬手轻轻一抹，抹去了南宫倩柔的存在，抹去了1万众骑兵的存在。黎明破晓，金红色的晨曦洒在海面上，荡漾起层层叠叠的散碎金光。镜山顶高耸的哨台，穿着洋裘戴着防寒帽的哨兵打着哈欠，摘下腰间的水囊，灌了一口羊奶酒。入秋后，镜山的气候急转而下，咸湿的海风吹在脸上，像极细的刀子，一点点的刮擦皮肤，使它变得干燥，变得粗粝。哨兵看了一眼极远处高高的祭坛，隐约看见2个模糊的雕像，他们屹立的时间超过1000年。对于寿命不过1甲子的凡人而言，这2尊雕像仿佛是亘古长存的，是不变的。喂喂，该醒了，马上到换挡时间了。喝马奶酒的哨兵提醒了身边的同伴，同伴揉了揉眼睛，盯着黑眼圈醒来，打着哈欠，慵懒地说：福泽尔，听说北方形势一片大好，真想上战场捞军功啊，既能升官又能劫掠钱财，这样我就有钱娶媳妇了。福泽尔又喝了一口羊奶酒，耸耸肩：愚蠢，如果能上战场，为什么还要花钱娶媳妇呢？直接抢10个8个蛮族女人回来，不是更享受吗？同伴嗤笑道：蛮族女人比虎狼还凶猛，就你胯下那几两肉够他们吃，你也就在母羊身上耍耍威风。你这个混蛋，母羊做错了什么？你要这么对待他们？福泽尔骂道。突然望向海面的福泽尔愣住了，他揉了揉眼睛，似乎怀疑自己看错了。闪烁着粼粼波光的海面上，海平线尽头出现了一艘巨大的战船，紧接着2艘、3艘、5艘，整整20艘战船成艇自行，乘风踏浪，飞速驶来。战船上旗帜招展，当先那艘战船的船头，一道青衣身影负手而立，衣袂翻飞，目光平静地望向镜山。号角声从哨台响起，传遍整座镜山，也传遍依山而建的镜山城，这座高品巫师扎堆的雄城。苍凉的号角声传遍山野，惊醒了这座沉睡的雄城。作为巫神教的总坛，镜山城人口接近50万，城中遍布着走巫师体系的修士，守军只有2万5千人。对于一座50万人口的雄城来说，兵力委实薄弱了些，但这并不是巫神教兵力不够，而是不需要。这里是巫神教的总坛，有巫神雕塑，有1品大巫师，有数量众多的走巫师体系的高手，更有规模庞大的武夫。毫不夸张地说，镜山城的守备力量以及总体实力不比大凤京城差。驻扎在城中营房的2万守军蜂拥而出，6000骑兵，1万4的步兵，上至将领，下至士卒，都有些茫然。什么人胆大包天，敢进攻镜山城？纵观史书，自从上古时代巫神教在东北诞生传教，镜山城就没有出现过战事。2万兵力沿着开辟出的大道，绕过镜山的山峰，于尘埃弥漫中抵达了海边。一道道乌光从城中飞起，像是密集的流星，掠过镜山的山峰，降落在海岸。众巫师以城主那蓝眼为首，凝眸远眺，看见极远处的海面上20艘巨大的战船破浪而来。纳兰眼身高8尺，浓密的络腮糊遮住半张脸，褐色的头发天然卷，乌武双修。这位城主是4品巅峰的巫师，也是4品巅峰的武者，只差半步就能跨过仙凡的门槛，成为寿元漫长的3品高手。纳兰眼还有一层身份，巫神教有3位灵慧巫师，3品，1位大巫师1品，3位灵慧分别是靖康炎3国的国师，平日里不在总坛，而大巫师沉迷牧羊，过着闲云野鹤的生活。镜山城的城主原本是一位2品羽师，但在山海关战役中，那位2品羽师被魏渊诱敌深入，联合佛门罗汉击杀。纳兰眼正是那位2品羽师的儿子。朝阳升起，
海面金光荡漾。那蓝眼眯了眯眼，深深地望着船头的那袭青衣，忽然露出了冷笑。除了巫师、守军以外，还有一些修为参差不齐，但绝对不缺高手的人群。稍后片刻，抵达了海岸，但没有靠近，远远的观望。这些武夫是径山城里的散人，用大凤的话说，就是江湖人士。那是大凤的战船，船头的是魏渊吧？那袭青衣符合魏渊的传说，真不愧是军神啊！听说他率领的大凤军队在延国境遭遇顽强抵抗，我当时还感慨魏渊不过如此，谁想他直接从海面突破。但这同样是找死，不是吗？嘿，魏渊的这一招棋走得妙，但我巫神教没有任何破绽，即使他是军神，也只能硬坑这20艘战船，可惜了。江湖散人们神色颇为轻松的谈论，甚至带着笑意，他们的轻松是有道理的。巫神教总坛，径山城，毗邻汪洋，外围有严、晋、康3国拱卫，千年以降，不管是中原、北方，亦或者如今九州第一大势力佛门，可有一次杀到巫神教总坛来的？一次都没有。为什么？别人难道不会造船渡海？因为2个字：雨师。径山的悬崖上，披着麻色长袍，怀里抱着羊羔的大巫师萨伦阿古，俯瞰着扬帆而来的战船。麻色长袍鼓舞，一股股玻璃色的能量在他身周鼓荡，朝着周围环境延伸。渐渐的，他仿佛与天地融为一体。萨伦阿古轻轻吹出一口气，这口气宛如滚雪球一般，越滚越大，越滚越大，化作了可怕的风暴。突然间，平静的海面刮起狂风，蔚蓝的天空阴云密布，电闪雷鸣，暴雨倾盆，海浪层层叠叠翻涌，越推越高，眨眼功夫就让原本平静的近海笼罩在暴风雨之下。20艘战船体型庞大，但在自然之力面前显得脆弱且渺小，如同扁舟，随着波涛起伏，有时甚至整艘船都被抛起，又重重砸落，溅起惊涛。甲板上火炮和床弩轻翻，有的抛飞了出去，重重砸入汪洋。船员和水手们紧紧抱住身边能抱住的一切，以此避免坠入汪洋或者撞死在桅杆、火炮等坚硬物上的命运。船舱里的士兵更惨，时而往左翻滚，时而往右，时而被高高抛起，重重砸下。因为人员密集，这样的大规模混乱中陆续死了上百名士卒，而这一切对于他们即将遭遇的命运根本不值一提。他们的命运是随时被狂涛吞没。2品巫师被称为雨师，上古时期气候变幻无常，在旱灾时，东北的人类部落会向巫神教献上祭品，祈求他们帮忙。巫师们收了祭品，便布置仪式，向上天祈雨。主持仪式的巫师通常是2品，或者说只有2品巫师才有资格主持仪式，因此2品巫师就有了雨师的称号。其实祈雨只是2品巫师具现化的手段之一。巫师体系的2品真正的核心能力是通过自身与天地交感，借来一部分天地之力。所以有2品以上的巫师坐镇总坛，任何妄图渡海的敌人都是自寻死路。众巫师和守军们颇为轻松地看着这一幕，看着大凤战舰如同雨中飘萍，岌岌可危。而那些武夫散人则肆无忌惮地嘲笑：这是来打仗的吗？不，这是来送死的。魏渊也不过如此嘛，都说他如何厉害，今日见了，就这。嘿，敢渡海杀到总坛，也算不错了。战船上全是军备、床弩、火炮，制造精良的甲胄和战刀。等大凤舰队覆灭后，我们下海打捞，赚一笔。这时，狂涛汹涌的海面冲涌起一道遮天蔽日的海潮，玉成雪岭般的潮水连天涌地，声音宛如雷霆万钧，层层叠叠地朝着大凤舰队推来。蓄势许久，终于发起杀招了。世上没有任何一支舰队能在长城般海啸中保存自身，哪怕战船上铭刻着阵法，区区阵法又怎么能与自然伟力抗衡？嗷吼！天地间回荡起高亢的咆哮声，此起彼伏。众人视线里，那道本该摧骨拉朽的海潮像是凝固了，有个几秒的停顿，然后它瓦解了，轰隆一下坍塌，仿佛失去了支撑自身的力量。尽管比城墙还要高大，还要绵长的海啸没有拍击下来，但它溃散形成的力量依旧让20艘战船险些倾覆。海岸边，巫神教所属势力的高手、军队、巫师们脸色微变的循声望去，他们看见白沫翻涌的海面上，时不时凸起一条条粗壮的布满鳞片的身躯。北方妖族蛟部，神魔后裔蛟龙。蛟龙上岸为走蛟，入水又称为蛟。驼们是天生的水中霸者，能操纵水令，既可兴风作浪，又可平息风暴。放眼望去，一条条乘风破浪的蛟龙，那一声声高亢回荡的吼叫，足足有上百条蛟龙。蛟部几乎倾巢而出，波涛汹涌的海面一下子变得温顺许多，但又没有彻底风平浪静。噼里啪啦的暴雨变成了常规的小雨，两股操纵水灵的力量决斗，达成一种微妙的平衡。蛟龙是北方妖族，难怪那个魏渊敢渡海，竟然
原来依仗着蛟龙相助。纳兰颜脸色微沉，淡淡道：“不意外，若是没把握，他不会来的。让军队撤退，等奉军一上岸，立刻阻击。”这条命令刚下达，便听海面传来一声闷响，几秒后，离众人不远的沙滩炸出深坑，弹片和冲击波席卷四周，越来越多的炮弹砸来，攻击着岸边的守军和巫师们。退，立刻撤退！一位将领大声咆哮，挥舞旗帜，命令士兵撤退。他刚喊完，一颗炮弹恰好落在他身边，轰的一声，火光膨胀，这位将领被生生炸飞出去。他还没死，但铜皮铁骨当场破功，受了重伤。这就是纳兰衍让军队撤离的原因。大凤战船配备着火炮和床弩，威力大，射程远，数量多，守海岸的下场就是被人家活活轰死。原以为大巫师的法术能让战舰群全军覆没，蛟龙部的参战让巫神教丧失了这个优势，眼下比较好的应对之策是撤军，然后利用守住通常进山城的山道和山林。而这个任务只能用守军的生命来填，战场是巫师的主场。遗憾的是，这里不是战场，而是巫师的大本营。最可怕的尸兵战术直接就没了。关键是，即使随着战争的激烈，能拉拢起数量庞大的士兵，这些士兵恐怕也都是进山城的人。此为下策。至于上策，在纳兰衍看来，其实也简单，只要大巫师出手，将那席青衣当场格杀，大凤军队群龙无首，战力直接减弱一半。魏渊是个直废了修为的凡夫俗子。轰轰轰，一枚枚炮弹砸在海岸上，一根根弩箭潜入地面，在巫神教军队中造成巨大的杀伤，场面陷入混乱。大凤战舰势如破竹，临近海岸。船头，那席青衣傲然而立，目光却不是海岸上的众人，而是近山之巅那道麻色长袍的身影。一人在峭壁之上，阳光明媚，风和日丽；一人在汪洋之中，阴云密布，波涛汹涌。世界仿佛被分割成泾渭分明的两半，两双温和的目光隔空对视。就在此时，西南方向一道乌光遁来，在巫神教众人上空停下，大袖一挥，把数十枚炮弹打飞出去。伊尔布长老，众巫师松了口气，他们的咒杀术、控尸术等手段无法隔空对大凤军队使用，而不擅长防御的巫师甚至无法挡住炮火的攻击。五品筑基和四品梦巫倒是能召唤来五副阴魂，让自己化成攻杀无双的武者，但这并没有意义，因为大凤战船上必然有数量更多的高品武夫，人家才是真正的武夫，不是巫师不够强。相反，巫师手段诡谲，是战场上的无敌者，但眼下的情况让巫师仿佛瞬间失去了绝大部分的特长。当年山海关战役时，很多场战役都输得莫名其妙，许多人至今还没明白自己为什么输。但现在一位三品巫师的出现，足以弥补所有短板，三品和四品存在无法跨越的鸿沟。伊尔布凝立虚空，望着旗舰上的大青衣，他皱了皱眉，摸出3枚铜钱，给自己补了一卦，卦象显示急。他当即放下心，高声吩咐道：撤退，分散守住官道、山林，每100人一队，每一队配1位巫师。下达命令后，伊尔布收好铜钱，双手以极快速度捏出一套手诀，于虚空中照来一道不够真实的虚影，凝固在他头顶。伊尔布周身血气大涨，肌肉撑裂袍子，化作数丈高的巨人。这道巨人驾驭着乌光，射向旗舰，射向魏渊。甲板上，士卒们纷纷调转炮口、床弩，试图阻止伊尔布。火炮和弩箭在他身上撞得粉身碎骨，在一位3品武夫面前，炮弹和弩箭无法伤其分毫。这一刻，巫神教一方的期待和欣喜，与大凤军方的担忧和愤怒形成鲜明对比。3品武夫的气势如海潮，如风暴，吹得青袍猎猎鼓舞，所有的压力仿佛都汇聚在了魏渊一个人身上。这位鬓角花白、双眸蕴含沧桑的男人，终于轻轻抬起了手，掐住了巨人的脖子，五指骤然发力，砰的一声，巨人伊尔布头顶那道不够真实的虚影直接炸散。勇气可嘉，魏渊温和地笑道。咔嚓，伊尔布的脖子传来骨头被捏碎的声音，也就是这一刹那，伊尔布掰断了自己的手指，让混合着鲜血的断指化作猩红扭曲的符咒。一枚枚猩红扭曲的符咒将魏渊覆盖，从他体表渗透进去。这不是物理攻击，武夫的铜皮铁骨防不住，这是巫师的咒杀术。咒杀术有2种形式，第一种是获得目标的鲜血、毛发乃至贴身衣服、物品，以此为媒介发动咒杀。到了3品境界，能够不需要任何媒介的隔空咒杀，但效果大打折扣。另一种形式是以自身血肉为代价，对目标发起咒杀。这种形式的前提条件是敌人对你造成了伤害。血色符咒腐蚀着魏渊的元神，消磨着他的气血，让他出现短暂的凝滞，但在下一秒，所有的负面状态便被武夫强大的气机摧毁。可这1秒间，对于伊尔布来说足矣。他捏碎了一件罗盘法器，身形骤然消失，于数百丈外的空中浮现，
召唤出一道鸟类虚影，利爪箍住他的双肩，迅速逃向径山方向。受伤不轻的伊尔布选择召唤鸟类妖兽的魂魄，带自己逃离。一阵阵血光在伊尔布身上腾起，修复对低品修士来说堪称致命的伤势。9品血灵的激发气血能力，在高品时会有质的飞跃，不比五夫的断肢重生差多少，区别在于前者耗费的灵力更高，而五夫断肢重生不需要付出太大代价，因为这是不死之躯五夫的天赋。3品高手不是那么好杀的，不管哪个体系，3品都已超脱凡人。海岸边以及战船上见到这一幕的巫神教和大凤军队瞠目结舌。张开泰等金罗泪流满面，除了极少数的心腹，绝大部分人并不知道魏渊当年是何等强大。几场伏杀妖蛮、古族以及巫神教巅峰高手的秘密战斗，皆是他带着谋划率领佛门高手做的。在正面交锋的战场上，他运筹帷幄，几乎不出手。山海关战役结束后，魏渊不知为何自废了修为，宛如自断爪牙的猛虎，甘心屈居朝堂，以凡人的身份立足朝廷。无人记得这位巅峰武夫的风光。21年后，他终于再次展露出无敌的锋芒。不明真相的士族们只觉得过往的认识被颠覆，先是难以置信，紧接着便被如同脚下海潮般的狂喜填充了胸膛。这就是大凤军神，这才是我们大凤的军神。既然打到了巫神教总坛，便不可能是雷声大雨点小的儿戏。相比大凤氏族的欢呼鼓舞、热血沸腾，巫神教阵营里巫师也好，江湖散人也罢，一个个头皮发麻。不单是长老伊尔布、灵慧巫师被一招打退，更是因为他们预感到这一战远比他们想象的要糟糕和可怕。巫神教总坛的整体实力绝对不会比大凤京城差。魏渊虽说在山海关战役中积累赫赫威名，但没人相信他真的能对径山城造成威胁，顶多是咬块肉下来，疼，但不至于无法承受。大凤军队来势汹汹，巅峰高手一个没有，如何威胁巫神教总坛？而现在，这位大凤的军神，同时还是一位品级高到不可思议的强者。虚幻的大鸟抓着伊尔布横掠汪洋，掠过山林，降落在崖壁上，落在大巫师萨伦阿古身边。也是这个时候，康国的国师乌达宝塔终于赶来，驾驭着乌光，目标明确地掠向山巅。除了身在北境与煮酒激斗角力的晋国国师无法返回，巫神教的巅峰巫师齐聚，这让已经撤出火炮轰炸范围的巫师守军们如释重负，也让东北的江湖人士心里安稳了不少。旗舰上，魏渊吩咐道：“杀进径山城，屠城。”还是屠城？战争是动摇气运，屠戮是削弱气运。屠城，屠城，屠城！大凤将士们的咆哮声回荡在海面上，气势如虹。巫神教成立以来，径山城千年已降，从未有大军杀到这里，更别说是屠城。他们要开历史之先河。杨中原大凤国威，战船缓缓靠岸，厚重的踏板砸在沙滩上，步兵手持佩刀、军弩或火铳，率先从甲板上冲下来，警戒四周。而后是骑兵牵着马，飞奔着下船，最后才是炮兵推动着火炮、床弩，沿着踏板登陆。咻咻咻！大凤军队刚登陆，埋伏在山林间的弓箭手立刻攻击。叮叮声里，大部分箭矢被金铁锻造的盾牌挡住，少部分由高手射出的箭矢穿透盾牌，带走一个又一个士卒的性命。金罗章开泰拇指一弹，佩剑铿锵出鞘，挥舞出一道黄黄剑光，将暴雨般的箭矢斩断。他旋即消失在原地，紧接着沙滩附近的林子里传来惨叫声。这位曾经打得楚元稹毫无脾气的4品高手，宛如狼入羊群，大开杀戒。大凤军方的高手纷纷杀入密林，为军队的登陆争取时间。战火从海岸开始，一直烧上径山，向着不远处的总坛径山城蔓延。萨伦阿古望着前方那袭浮空而立的青衣，边抚摸着怀里的羊羔，边笑道：“20年前我曾断言，20年后大凤将出一名骁勇不可一世的武夫。原以为你英雄气短，没想到一直韬光养晦，让我看看你是2品还是1品。伊尔布、乌达宝塔，你们俩试试他。”巫神教的2位3品巫师没有畏惧和犹豫，各自召唤出一道阴魂。伊尔布还是之前那尊武夫阴魂，他攫取阴魂的力量，化身成巨人。乌达宝塔头顶则是一位神色凶恶的僧人，肌肉虬结的魁梧大光头。佛门金刚每一位巫师都会尽可能的斩杀各大体系的高手，以此建立因果，从而召唤对方阴魂。这能丰富他们的对敌手段，面对不同的敌人，召唤不同体系的阴魂克制对方。但如果对面是个武夫的话，巫师们会果断的毫不犹豫地召唤武夫阴魂，只有武夫能打败武夫，也只有武夫能挨武夫的打。乌达宝塔召唤的是一名3品金刚，本质上也是武夫，肉身防御有过之无不及。完成召唤后，2名国师抬起手，掌心对准魏渊，死！隔空咒杀术。魏渊身形出现短暂的凝滞，
似乎体内受到了某种力量的侵蚀。两名高品巫师趁此机会左右夹击，此刻的他们相当于两名不死之躯的武夫。砰砰，两声洪钟大吕般的巨响里，伊尔布和乌达宝塔倒飞出去，头顶的虚影溃散。魏渊没有尝试追杀，在一品大巫师面前，他不认为自己能迅速格杀两名三品武夫的每一个境界都是一步步走出来的，你们借的只是力量和防御，徒有其表罢了。在品级更高的武夫面前不堪一击。魏渊摇摇头。萨伦阿古挥了挥手，把两名巫师送到远处，望着魏渊，不乏欣赏地说道：触摸到河道门槛了，只是这气血弱了些，三品巅峰的气血，河道的境界。没猜错的话，你应该把原先的气血化作血丹保存起来了。这20年来，你境界提升了，肉身和气机还停留在3品，再给你2-3年时间的磨合，便能顺理成章地踏入2品。你是怎么瞒过远景的？魏渊心平气和地回答：前10年安分守己，后10年有些无聊，打算重修武道，于是找了监正替我屏蔽天机。不过后来还是被远景察觉到了。破而后立，不错。萨伦阿古点点头。监正想必很愤怒吧？如果你当初不自废修为，今日不会死在这里。魏渊望向山谷方向，望向那座高耸的祭台，语气平静地宣布：我要去封印巫神了。他一步跨出便是100丈，第2步跨出就能抵达山谷中的祭台。魏渊跨出第2步，又回到了萨伦阿古面前，时光仿佛被重置。大巫师微笑道：我已与这片天地同化，你走上一辈子也走不到祭台。这位大巫师抬起手，轻轻一压，刹那间整个世界的力量都仿佛施加在魏渊身上，压得他全身骨头噼啪作响，压得他体表神光出现阻滞。大巫师将天地力量化为己用，掌控自然之力，犹如世间主宰，不可匹敌。这就是1品。魏渊顶着可怕的压迫力，一瞬间打出数十拳，尽数落空。可萨伦阿古根本没躲，是魏渊自己的拳头避开了对方。有点意思。魏渊嘴角微翘，不再出拳，双掌合并往前一刺，而后用力一撕，像是撕开了一层无形的幕布，天地重归天地。萨伦阿古眉头微皱，忘了告诉你，我4品时领悟的意叫破阵。魏渊笑容温和，合道之后，世上再无能困我之法。还不等魏渊收获破解大巫师法师的果实，一道不够真实的虚影降临，凝于阿伦阿古头顶，然后这位1品大巫师一拳把魏渊打飞了出去。轰！魏渊砸入汪洋，掀起100丈高的巨浪，蔚为壮观。萨伦阿古站在山巅，俯瞰着破海而出的魏渊，负手而立，不愠不火的道：1000多年前，大周一位亲王，2品武夫，如你一般纵横数百里，打到燕国国都。当时巫神已经被如圣封印，无法出手，真正磨灭他的人是我。你魏渊又能比当初的大周亲王更强不成？巫师召唤阴魂的手段是5品筑基时的核心能力，但5品的筑基只能召唤先祖的阴魂。到了高品，这个能力会发生蜕变，除了先祖之外，还可以召唤与自己有因果纠缠之人的阴魂，包括但不限于朋友、仇敌、斩杀过的手下败将。理论上来说，萨伦阿古甚至能召唤出代监正的阴魂，因为那是他的弟子，但从未成功过。当代监正抹去了这个可能性。魏渊纵身飞起，直入云霄，猛地一个折转，又从高空扑击而下。萨伦阿古的右手探出麻色长袍，当空一拳相迎。嗡！远处交战的双方士兵看见了堪称奇观的一幕，径山之巅骤然绽放出一道仿佛横扫天地的巨大涟漪。这道涟漪扫过山体，让树林化作齑粉；扫过汪洋，让狂涛掀起数百米高。萨伦阿古脚下的崖壁咔嚓声不断，均裂出一道道裂缝。几秒后，整座崖壁坍塌了，落石滚滚，砸入大海。脚下之地迅速坍塌，萨伦阿古纹丝不动，左手缓缓握拳。随着这一拳打出，魏渊只觉得整片天地都在与他为敌，那恢宏无双、沛莫能御的天地之力融入一拳中。当！拳头砸在魏渊胸口，体表的神华如同破碎的琉璃，散成细碎的光线。魏渊被这一拳打得胸骨尽碎，不可避免地吐出鲜血。萨伦阿古招手射来一股鲜血，涂抹在掌心，对准魏渊发动咒杀术。死！旁边伊尔布和乌达宝塔做出同样的动作，射来一小股魏渊的鲜血，发动咒杀术。死！一名大巫师，2名灵会师同时对魏渊发动咒杀术。砰砰砰！魏渊身体里不断传来崩坏的声音，一股股血雾从毛孔里喷涌而出。这一刻，他似乎承受着难以想象的痛苦，以至于这位当年叱咤沙场面对千军万马面不改色的大奉军神，发出了痛苦的非人的嘶吼。萨伦阿古出现在魏渊头顶，缓缓握住拳头，那位大周亲王的阴魂与他同步握拳。
指尖发出沉闷的爆响，仿佛抓爆了空气。萨伦阿古右臂后拉，略微蓄力后，一拳打向魏渊脑袋。危急关头，武者对危险的本能让魏渊获得了一丝清醒，他做了一个相当关键的保命动作后仰，拳头打穿了他的胸膛，从他后背刺出，连带着血肉和小半截脊椎骨。这近2000年来，你是我见过最有天赋的之一，当年的高祖，后来的武宗都不如你，杀你委实可惜了。萨伦阿古手臂粗壮了几圈，肌肉膨胀，正要震裂魏渊的身躯，下一秒，他的气机忽然如潮水般外泄，大周亲王的虚影闪烁几次，溃散不见。萨伦阿古，这位巫神教的大巫师，9州屈指可数的一品高手，难以置信地低头看着自己的胸口插着一把古朴的刻刀。疼吧？魏渊笑容和煦，刻刀刺入心脏，萨伦阿古难以遏制地发出嘶吼声，像是在承受着地狱业火的煎熬，声音凄厉苍凉。以大巫师的滴水不漏，作战前想必有为自己卜过一卦吧？是否上大吉？若非有监正帮我屏蔽刻刀，遮掩天机，想暗算大巫师几乎不可能办到。术士脱胎于巫师，也只有术士能对付巫师的卦术，没有监正的帮忙，想打你们太难。魏渊刻刀一点点挺进萨伦阿古的心脏，让他体内灵力疯狂倾泻，让他身体机能在刻刀的侵蚀下飞速湮灭。仅仅2-3秒，萨伦阿古就苍老了20岁，形如枯槁，随时都会寿终正寝。局势突兀逆转，2名3品灵会师神色狂变，默契地做出相同的应对方式，双掌分别对准萨伦阿古和魏渊，左掌红芒阵阵，激发萨伦阿古的生机，抗衡如圣刻刀的侵蚀。右掌隔空对魏渊发动咒杀术。哼！魏渊探出左掌，箍住大巫师的脖颈，右手则拔出刻刀，从侧面捅向萨伦阿古的脑袋。先用刻刀的力量消磨身体的机能，使其无法反抗，再用刻刀摧毁对方的元神，彻底让这位一品大巫师魂飞魄散。当世时，剑光一闪，噗！鲜血飞溅，魏渊错愕地看着自己的手臂斩断，鲜血喷涌如泉。斩断的手臂连带着如圣刻刀一起被一只手握住，这是一只金光与乌光交缠的手臂，从萨伦阿古眉心探出手的手臂。魏渊皱了皱眉，毫不犹豫地后撤，远远拉开距离，凝立虚空，审视着萨伦阿古。咔嚓咔嚓，血肉交织蠕动，骨骼再生，一条全新的手臂凝聚。呼！魏渊吐出一口气，护体神光重新覆盖身躯，凝成铜皮铁骨。方才手臂被斩，并非他防御不强，先前势敌已弱，被3位高品巫师以鲜血为媒介施展咒杀术，魏渊当场重伤。武夫引以为傲的体魄破功，随后抓住战机，出其不意，以如圣刻刀袭击大巫师萨伦阿古。这一系列操作既要示弱，又要抓住转瞬即逝的时机，容不得魏渊恢复铜皮铁骨。只是没料到对方亦有后招。萨伦阿古体内缓缓钻出一个身穿龙袍的男子，五官端正，眉毛略浓，一双眼睛充斥着深深的恶意。细看之下，这位龙袍男子身体无瑕如玉，金辉与乌光在他体表交缠，既神圣又邪恶。阳神，先帝真德，知道你魏渊善谋，敢打到径山城，多半是有依仗的。你陪我玩了这么久，我也陪你玩了这么久，咱们啊，不就是想看看对方有什么底牌吗？萨伦阿古笑眯眯道。如圣刻刀，想不到也能使用如圣刻刀，啧，你魏渊竟还是个心系苍生之人。他体表血芒闪烁，胸口血肉蠕动，转瞬间恢复如初，皮肤皱纹褪去。但是这位一品大巫师的气息终究是衰弱了许多，正如魏渊的气血此刻已跌下3品巅峰。咔嚓咔嚓，骨骼碎裂，血肉坍塌收缩，龙袍男子将魏渊的手臂炼化成纯粹的气血，张嘴射入体内。滋味还不错，想必你的气血更不错。龙袍男子一边笑着，一边把如圣刻刀握在掌心，充满污秽的堕落的浓稠液体涌出，一点点侵蚀如圣刻刀，磨灭它的灵性。正如当初地宗到手短暂的污染镇国剑的灵性。魏渊深深地看着他，似有悲伤，似有失望，长长叹息一声。原来是你，真的是你。真德地嘿了一声，嘴角勾起残忍阴狠的笑意，看了眼被黑色浓稠液体一点点覆盖的如圣刻刀，道：我需要点时间来封印它，你也需要点时间来恢复。看在过去君臣20多年情谊的份上，你有什么想问的尽管问。萨伦阿古没有反对，他的伤势比魏渊只重不轻。平远伯操纵的人牙子组织是在为你效力吧？魏渊说道。真德地点头，讥笑道：你自诩为国为民，但如果不是你对平远伯步步紧逼，我就不会设法除掉他，楚州屠城案也许就不会发生，然后容忍你继续蚕食无辜百姓的性命。魏渊大大方方地取出一枚瓷瓶，啵一声弹开木塞，把补气的丹药全数灌下。几秒后，他脸色恢复红润，叹息着说道：
你是什么时候变成这样的？龙袍男子笑容狰狞，说道：贞德26年，地宗道手污染了我。顿了顿，他眺望着远处的弥漫的战火，缓缓道：我的身体一直不好，那些能生死人肉白骨的灵丹妙药于我而言没有太大作用。一国之君，气运加深，能活多久其实早有定数。以前我并不觉得长生有什么好，生老病死，天地规律。但随着年纪增长，我开始畏惧死亡，渴望长生。但儒圣都无法对抗天地规则，何况是我直到贞德26年，地宗道手污染了我。他告诉我，人间君王无法长生，纵使超品也改变不了这个结局，但他可以让我活得更久，远比正常君王要久。那时候我的身体越来越不行了，我没能经受住他的蛊惑，便同意了。魏渊眯了眯眼道：所以贞德26年，你把怀王给吃了？贞德帝脸庞泛起极端的邪恶，摇着头：不是童话，我炼化了他的魂魄，接收了他的记忆。他既是我，我既是他，这才是一气化三清的奥秘之一。只是夺舍的话，肉身和元神是不契合的，后患无穷，相当于断绝了修行之路。我怎么会做这种自断后路的事？遗憾的是，我并非正统的道门中人，纵使有地宗道守住我，强行炼化怀王元神后，我的本体主魂依旧出现了残缺。没有地宗道守这位二品的帮助，他不可能施展一气化三清之术。魏渊思索了一下，那远景呢？远景也是那时候被你吞噬了。贞德帝摇着头，黑然道：他们兄弟俩本该在那时一起与我同化，但我说过了，炼化怀王魂魄后，我的主魂没能修复那部分剥离出去的魂魄，出现了残缺。这样的情况下，我又如何再吞噬远景？只好改变计划，让地宗道手以道门迷魂大法抹去了远景的这段记忆，接着在他识海里埋下了魔念的种子。而我作为一切准备后，假死退位，藏入开辟出的地底龙脉中，那里是唯一能避开监正注视的地方。我静静蛰伏着，在等待机会，等待炼化远景的机会。出乎我预料的是，远景以我为鉴，不再放权首辅，一边励精图治，一边权衡各党。大奉国力蒸蒸日上，气运加深之下，我根本没有机会吞噬他，直到你的出现。魏渊一愣：你忘了？贞德帝盯着魏渊，嘴角的弧度一点点夸大，一点点夸大。元景6年，北方的独孤将军逝世，你亲自带兵出征，打退蛮族大军，从此一鸣惊人。你不妨再想想，你是为什么才出征的？魏渊瞳孔一下子放大，如遭雷击。哈哈哈！贞德帝狂笑起来。堂堂大凤皇后，母仪天下的皇后，竟然与宫中宦官对食，而那个宦官还是他入宫前的青梅竹马。哪个男人能承受这样的打击？何况是远景这种刚愎自用的皇帝？他笑得猖狂，笑得肆意，笑得前俯后仰。从那时起，远景识海里的魔念终于复苏，慢慢的侵蚀着他，污染着他。远景当时之所以不杀你和皇后，是受了魔念的影响，变得阴冷狡诈，了解你与皇后到往事后，改变心态，想借皇后来控制你。而后便是山海关战役，那场战争动摇了大凤国运。山海关战役的尾声，我趁机炼化远景，取而代之。取代远景后，我痛定思痛，不再碰女色，潜心修道。一边炼丹伏饵，一边让平远伯继续劫掠人口40余年，终于修出阳神，踏入2品渡劫期。魏渊，你说我要不要感谢你？真正的远景早在20年前便不在了。对了，我可以额外告诉你一个秘密，当年偷偷向远景告密，泄露你和皇后关系的人是太子的生母陈贵妃。贞德帝又抛出一个重磅炸药。陈贵妃。魏渊沉默了许久，地宗道手这般煞费苦心的帮你，目的是什么？贞德帝冷笑道：当时地宗道手已经有入魔的征兆，但善念强于恶念，死死压住。恶念为了不让自己被炼化消灭，他想出了一个办法。当日论道时，恶念察觉到了我对长生的渴望，暗中悄悄污染了我，放大我对长生的欲求。而后趁着有一天获得短暂主导身体的机会，他蛊惑我，与我密谋了这一切。事后地宗道手便回宗门闭关，善恶两念纠缠整整40年。40年后，地宗道手入魔，元神分裂，善念苟延残喘的逃脱。你品一品。魏渊又取出一枚瓷瓶，服下丹药，沉吟一下，道：蛊惑君王长生，吞噬亲子。40年来，民不聊生，国力江河日下，必将恶果缠身。所以40年后，地宗道手彻底入魔。但我还有一件事不明白，你纵使一气化三清，拥有如今的修为，活得更长更久，但你依旧是人间帝王，如何长生？贞德帝充满恶意的眼神瞄了一下如圣刻刀，悠悠道：后来一个人教会了我如何以帝王身份长生久世，他的话真正让我醍醐灌顶。这20多年来，我的一切谋划都因那人所起，包括今日以巫神而饵
引你上钩，是我计划中最至关重要的一步。刻刀彻底被污染，灵性全失。虽然只能污染他半刻钟，但也足够了。真德帝随手把他丢入悬崖，转而看向魏渊，狞笑道：你准备如何越过我们？封印巫神。在场一位大巫师，2位灵会师，一位渡劫期的强者。魏渊只有一个人，一个勉强算2品的武夫。真德帝抬起手，像是从空中捏出了什么，掐在指尖，屈指一弹，一道剑气呼啸而出，一化二，二化三，三化万千。密集的剑气宛如海底鱼群，如同滔滔洪流，劈头盖脑地射向魏渊。每一道剑气都能轻易杀死4品。此外，剑气中夹杂着针对元神的攻击，人宗的气剑和心剑合一。魏渊双臂交叉于胸前，顶着密集的剑雨前进，叮叮叮，身上炸起瑰丽万千的刺目光芒。某一刻，剑气撕裂了魏渊，让他如梦幻泡影般消散。真德帝驾驭金光暴退，魏渊身形复而出现，扑了个空。除佛门武僧外，没有任何一个体系的高品敢让武夫近身。2人在山间追逐，气机爆炸，层层叠叠，山体坍塌，巨石不断滚落。某一刻，一大片密林突兀的滑倒，断口整齐。气机爆炸声有时又会从海面传来，掀起狂涛和海啸，但旁人不管怎么努力，都无法看清2位巅峰高手的身影。在这场战斗中，伊尔布和乌达宝塔这样的3品高手只能沦为辅助，偶尔抓住机会对魏渊施展咒杀术干扰，或者利用灵会师的核心能力赋予真德帝剑气灵性，让他们不会落空，以此来缓慢消磨魏渊的气血。除了魔，各大体系几乎没有办法速杀一名3品以上的武夫。萨伦阿古没有参与战斗，叹口气，能破阵的武夫真是让人头疼啊。他身影再次模糊，仿佛与真实世界隔了一层看不清的幕布。萨伦阿古高声道：真德，我把此方天地之力借你，可有信心斩杀魏渊？真德帝于高空停顿身形，狂笑道：那就多谢大巫师助我杀这乱臣贼子。萨伦阿古抬脚一跺：大地赋予我灵。岩石风化，泥土化作黄沙，一股古土灵精灵之力以萨伦阿古为媒介，遁入虚空，浇灌在真德帝身上。草木赋予我灵，花草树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枯萎。青翠欲滴的木灵之力浇灌在真德帝身上。海洋赋予我灵，波光粼粼的海面，漆黑的水灵之力浇灌在真德帝身上。烽火赋予我灵，一股股天地之力被抽取，真德帝的气息节节暴涨。这一刻，他仿佛化为此间的主宰，冷眼俯瞰着乱臣贼子。真德帝缓缓抽出剑，他从虚空中抽出了一把交织着金木水火土5色的剑，五行之力，万物之基。伊尔布、乌达宝塔、萨伦阿古同时探出手，以灵会师的核心能力赋予此剑灵性。做完这一切，萨伦阿古这位巫神教的大巫师当世1品，气息迅速颓败下去。堂堂1品已经接近力竭，此后100年，禁山周遭化为废土。剑势再次暴涨，这一剑隐隐超出了品级，以至于真德帝握剑的手微微发抖，似是无法掌控它。这一剑凝聚了2位3品、1位1品、1位2品强者之力。在这个超品不出的年代，他将所向披靡。极远处的战场上，大奉军也好，东北军也罢，每一位士兵都感受到了煌煌天威，心底产生巨大的恐惧，有抱头鼠窜，有屎尿齐流，有当场心悸而亡。张开泰等高手头皮瞬间发麻，他们强忍着恐惧，望向了威严的来源，望向了那把仿佛能斩灭天地的5色剑光。而在剑光之下，是青衣褴褛的魏渊。魏公，众金罗眼眶瞬间红了，脸色煞白。这一剑让他们根本生不起抵抗的念头，生不起逃跑的念头。战役打到现在，出乎这些军方高层的预料，一层套一层，一幕接一幕，让他们既惊恐又茫然。那蓝眼为首的巫师们昂着头望着空中的那道剑气，心惊神摇。杀了他，杀了魏渊。那蓝眼双眼通红，杀父之仇今日可报。杀了魏渊。有巫师高呼道：杀了魏渊，杀了魏渊。呐喊声此起彼伏，越来越多。那些尚有余力的，或已闭上眼睛不敢看的，纷纷回应，所有声音汇合在一起。杀了魏渊。魏渊站在海面上，昂头望着那道不可一世的剑光，望着不可一世的真德帝。他脑海里不由得回荡起初征前那小子骑马站在山坡上高歌送行的画面，耳畔仿佛又响起了他的歌声。狼烟起江山北望，龙起卷马长嘶，剑气如霜。心似黄河水茫茫，20年纵横间谁能相抗？20年纵横间谁能相抗？魏渊笑道：那我可就要来一次人间无敌了。他从褴褛的青衣里摸出一个如冠，缓缓戴上。云麓书院至宝之2，亚圣如冠。来。他轻轻招手，如圣刻刀复苏，冲散污秽，化作一道流光，
把自己送入魏渊手中。他望向高空，喊道：“来！”蔚蓝天空中，一道青光落下，照在魏渊身上。这道青光来自院长赵守，来自一位三品大儒差点殒命的祝福。儒冠和刻刀绽放出刺目的青光，最后袖中划出一页纸张，纸张上记录着一个很寻常的法术，巫师们司空见惯的法术，注记核心能力，召唤阴魂。看到这里，萨伦、阿古等三位巫师眉心剧跳，涌起不祥预感。赤！纸张燃烧中，魏渊意气风发，纵声道：“请如圣。”刹那间，清气满乾坤，蔚蓝的天空中，云层突兀崩散，消弭一空，只剩一片青天。那股冲天而降的力量，那尊上未出现的存在，似乎眼里揉不得一点沙子。天地间，一双眸子睁开，充满着洞察一切的智慧，以及无可动摇的淡然。山海间，一道高达100丈的虚影浮现，穿如袍，戴如冠，面目模糊，长须飘飘。不知是不是错觉，天空中的骄阳似乎都暗淡了几分。这尊虚影头顶青天，脚踏汪洋。这尊虚影一出，径山百里之内清气缭绕，虚空中传来朗朗读书声。儒家书院日积月累1000年的清气，与之相比，犹如萤火之光。儒圣，儒家体系开创者，超越品级的伟人。自儒圣逝世1200多年，第一次有人召唤出儒圣的阴魂。这一刻，巫神的雕塑剧烈颤动，整座祭坛，整座山谷都在晃动，犹如地震。这一刻，径山城方圆100里内，所有生灵匍匐在地，战战兢兢。伊尔布和乌达宝塔浑身战栗，脊椎弯曲，倔强的不肯匍匐。这是三品巫师最后的体面。大巫师萨伦阿古仰望着顶天立地的巨大虚影，嘴唇轻轻颤抖。他喃喃道：“儒圣。”人族文明诞生以来，理智的变迁，制度的变化，堪称繁杂混乱。但如果把历史这条长河延长，从宏观角度去看，其实人族文明的变迁可以简单的分类为2个阶段：儒家前和儒家后。儒家诞生之前，制度多变不稳，处在一个相对混乱的阶段；儒家诞生之后，人族文明才有了基石，有了万变不离其宗的根本神魔时代总结后的10数万年里，若论气运加深，上古人皇也好，后世千万的帝王也罢，都不及儒圣万一。作为人族文明的奠基人，儒圣更像是应运而生。魏渊双眼被一片青光取代，凸显出神灵般的冷漠，他的肉身裂开细密的裂缝，儒冠和刻刀泛起青光，一遍遍修复着他的身体，一遍遍重新裂开，周而复始的循环。此时此刻，他肩负的不仅仅是超越品级的力量，更是人族诞生以来头等磅礴气运。儒圣逝去后，从未有人能召唤出他的阴魂，不是没有道理的。魏渊抬起头，盯着空中的真德帝，淡淡道：“不妨出剑。”真德帝冷漠地看着他，一剑斩下，剑光煌煌，时间和空间在此刻仿佛凝固，世上从未有过如此煊赫的剑气，因为历史上没有超越品级的剑客。啊！惨叫声在战场中响起，几个壮着胆子一睹此景的高手，身体出现了让人毛骨悚然的异变，有的体内忽然激射出剑气，而后4分5裂；有的身躯染上铁灰色，变成一尊雕塑；有的突兀着火，迅速化作灰烬，在地面留下2个漆黑出油的脚印；有的化作黄沙溃散，有的血肉木质化，皮肤出现木材纹理，毛孔里长出绿叶。张开泰等高手猛地闭上眼睛，低着头，不敢去看这道剑光，恐惧在他们心中爆炸。涉及到9州世界最巅峰级的战斗，真的能轻易将一方地域化作废土。煌煌剑光转瞬已至眼前，魏渊抬起脚往前一跺，声势如洪钟大吕。儒圣之前，谁敢放肆？那道100丈虚影同步太脚往前轻轻一踏，这一脚踏下，汪洋中骤然掀起数百丈高的海啸，径山彻底坍塌，山崩海啸。儒圣一脚之威，将山川夷为平地，将大地化作泽国。五色剑光轰然崩溃，化作纯粹的五行之力，将天空渲染的缤纷瑰丽。萨伦阿古、真德帝、伊尔布、乌达宝塔4名超级高手，胸口被一股几乎横扫此方天地的清气撞中，宛如风中残叶，身躯迅速破败。4名顶尖强者凝力高手，修复伤势，气息已跌落谷底，志气更是一蹶不振。4人合力的一剑，已经达到超越品级的强度，岂料在儒圣一脚之下，灰飞烟灭。溃散的五行剑气直接改变了此方天地的元素规律，海中长出参天大树，岩石中流淌出潺潺溪水，火焰在海面燃烧。不是这一剑的威力不够，是儒圣太强。真德帝气息不稳，缠绕于体表的乌光化作黑色火焰，反噬自身。他修的是人宗之道，同样会被业火灼身。过去几十年里，依仗国君的身份和地位，牢牢压制业火，方才被清气撞中，气息衰弱，业火立刻反噬。他深吸一口气，吞吐天地灵气，
道门号称万劫不磨的阳神之躯散发金光，将业火扑灭。魏渊脸色苍白了几分，不再理会4名手下败将，转身朝着山谷中那座祭坛走去。如圣的力量无时无刻不在摧残着他的身体，尽管有刻刀，有如冠，有赵手的祝福，但对于魏渊而来，依旧是难以承受之重。召唤超越品级的存在是需要代价的，没有玄而又玄的法术反噬，有的仅仅是承载过重这个简单的道理。随着魏渊的转身，如圣的虚影同步转向山谷，脉动身躯，无人敢挡如圣的路，一瓶也不行。萨伦阿古望着那袭青衣，并没有因为大势已去而愤怒，依旧平静温和，缓缓道：魏渊，你天赋卓绝，即使巫神解开封印，你也能独善其身，何必？当年如圣封印巫神有着巨大的隐秘，纵观九州，知晓其中隐秘者，两手之数，亡国灭种，如何独善其身？魏渊置若罔闻，坚定而缓慢地朝着山谷前进。他还有一个敌人。魏渊于虚空中前行，临近山谷时被一道屏障挡住。这道屏障无形有质，看不见，但摸得着，他把魏渊挡在了山谷之外。山谷内是另一片天地，他拒绝魏渊进入。能挡住超品的只有超品，巫神已经能影响现实，渗透出力量，能挡住气运的只有气运。魏渊握着刻刀，轻轻点在无形的屏障上，气波嗡的一阵，把刻刀弹开。萨伦阿古遥望着这一幕，道：巫神已能渗透封印，影响现实，他并不是任人宰割的雕塑。可惜你们的反应太快，如果能拖2年3年，巫神便能调动更多的气运。魏渊转动脖子，看向远处的萨伦阿古：你在暗示我竭力破坏屏障，消耗如圣这一道为数不多的力量，让我没有余地封印巫神。萨伦阿古坦然道：你还有选择吗？魏渊嘴角翘起：谁说没有？镜山城内，白衣术士的身影显现，他无声无息地穿过紧闭的城门，抵达了这座巫神教总坛。出来吧！白衣术士磕磕绊绊地说完，抬脚轻轻一跺，阵法以他为核心，迅速扩散，笼罩周边街道，房舍。传送阵文。一名名铁骑突兀出现，手持钢刀，身披甲胄，为首者是一个比女子还要美艳的年轻人。城内的人们惊愕地望着这群天降异客，通过甲胄、长相等细节辨识出是大凤的骑兵，顿时脸色大变，想不明白为什么大凤的军队突然杀到城里来了。燕国与大凤边境3州接壤，仗着显官重重易守难攻，有恃无恐，常与晋康2国联军屡犯边境，烧杀劫掠。就算是市井之徒都能掐着腰嘲笑一声：中原如娘们，随意可欺。只有我们打大凤，没有大凤打我们的道理。这个现象直到山海关战役结束依旧没有改变。南宫倩柔高举佩刀，气质阴冷，喝道：大凤建国以来600年间，巫神教杀大凤百姓，抢我大凤女人，血债累累，新竹难书，东北3州百姓苦巫神教已久。大凤的将士们随我屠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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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陈雄的咆哮声汇聚一处，声浪震天，1万众骑兵冲入街道，大肆杀戮，把城池化作人间炼狱。今日屠城，血债血偿。魏渊见到镜山城中如火如荼的杀戮，林会师伊尔布怒不可遏：只有超品能封印超品，你一个凡人之躯夹杂其中，真不怕死吗？局势进展到这一步，这位3品大高手从内心深处泛起无力感。你魏渊既非儒家弟子，又非那些凡人蝼蚁，2品武夫足以独善其身，逍遥自在，何苦自寻死路？说打你巫神教就打你巫神教。魏渊的目光从镜山城收回，转向大巫师萨伦阿古，笑道：当年的老族们喊我一声大凤军神，也不好让他们失望。在注定不会有粮草的情况下，凿穿显官重重的燕国，兵临国都，吸引燕国与康国的大部分兵力，而后暗度陈仓，渡汪洋到镜山城，召来蛟部蛟龙，抵消雨师的惊涛骇浪，以刻刀重创1品大巫师，逼真德帝现身，请来如圣阴魂，重创巫神教阵营所有顶级高手，派遣南宫倩柔与孙玄机会合，关键时刻杀入镜山城，动摇巫神气运。从出征那一刻起，一直到现在，如何行军，如何分兵，走哪条路线，需要谁的帮助，敌人有几个，是谁，每一步他都算到了。监正曾说，当世之中，能与我在棋盘博弈厮杀不分胜负之人太少太少，魏渊算一个。镜山城里每死一个人，巫神能借用的气运就减弱1分。魏渊抬起刻刀，朝着已然薄如蛋壳的屏障轻轻一划，破开了巫神的屏障。伊尔布和乌达宝塔看着魏渊进入山谷，满脸不甘。萨伦阿古和先帝真德望着这一幕，前者目光平静，后者眼神冷漠。祭台高数10丈，仅比山峰稍矮。
魏渊抬头看了一眼高耸的祭台，石阶层层叠叠，共99级，尽头是巫神教信仰的神，巫师体系的开创者，神魔时代后为数不多的超品之一，称一句如神似魔不过分。魏渊收回目光，抬脚踏上第1级台阶，刹那间天发杀机，地发杀机，这片空间在排斥他，在针对他，降临下可怕的压力。魏渊顿了顿，迈上第2层台阶，如圣虚影降下清光，抵消天地压力。魏渊昂首朝如圣虚影作揖，不用。他召唤如圣不是为了杀敌，是为封印巫神。萨伦阿古怂恿他以如圣之力破屏障，就是为了层层削弱如圣的力量。等到了祭台上，如圣还有多少余力？他魏渊不是工具，不只是承载如圣阴魂的工具，相反，他魏渊才是今世封印巫神之人，如圣是他的工具。第2级、第3级、第4级，20级后，魏渊每走一步，身体便出现一道裂痕。高频武夫的不死之躯修复着可怕的伤口，勉强维持平衡。50级后，魏渊宛如被拼凑起来的瓷人，浑身已是裂缝遍布，包括儒雅俊朗的脸庞，他终于停了下来，不知是力竭，还是被压得再也无法前进。不超脱品级，终究是凡人，与蝼蚁又有何异？缥缈的叹息声传来，仿佛来自远古洪荒。伴随着这个声音，沛莫能御的力量汹涌而来，天地共同发力，要绞杀魏渊。摆在魏渊面前的是2条路，第一条路是使用如圣的力量登顶，至于登顶之后，这道来之不易的阴魂还有没有余力封印巫神，只有天知道。第2条路是转身离开，带着大凤军队撤退。神灵，好威风啊！魏渊喃喃道，一段尘封的往事突破了记忆的封锁。40年前，真德帝还在位的时候，东北3州发生过一场惨烈战事，巫神降下神谕，灭大凤，夺气运。当时东北3国调集20万兵力，攻陷襄京豫3州，3日一屠，老弱妇孺一个不留，一个个大凤百姓像低贱的草芥被屠戮，百里无人烟，枯骨埋山野。比妖蛮更凶残，更暴力。时至今日，那场战役依旧是当年经历过兵乱的老人心中的阴影。也是那一此后10年里，朝廷在3州陈兵10万，百姓宁可做流民，也不敢回故土，是真的被巫神教打怕了。事后朝廷再造皇册，发现襄州、荆州、豫州万里河山10室9空，死于那场战乱的百姓100万计。魏渊祖籍豫州，魏家只活下来一个少年，前尘往事浮上心头，而今他已不再是当年的青山少年。魏渊狂笑道：“40年回首，国恨家仇至今朝。现在我想知道，神能不能困我这个蝼蚁？”一袭青衣射击而上，天地牢笼形同摆设。99级，一气登顶。站在巫神雕塑前的已是一个残破的人形。魏渊不屑地嗤笑道：“看来神也不过如此。”而来4800岁，中原人族只有2个人登上过巫神教总坛：1200年前的儒圣，1200年后的魏渊，仅此2人。大巫师萨伦阿古叹了口气：“魏渊，巫神复苏，大势所趋。中原如今人才凋敝，儒家衰弱，难成气候，气运流失，坚正不复巅峰。你又何必螳臂当车？”说完，他指尖轻轻划过手腕，任由鲜血流淌，手捏法印，声如洪钟，传遍天地。为巫神献上祭礼。身侧，伊尔布和乌达宝塔脸色严肃，各自割破手腕，捏起同样的手诀。3位高品巫师手腕鲜血流淌，鲜血如线，但没有滴落，而是化作绯色的光辉，丝丝缕缕地飘向遥远处的祭台，飘向巫神的雕塑。血祭大法，巫神教的血祭大法。听到大巫师的声音，看到这一幕的巫师们明白了，巫神教已经在堪称生死存亡的关键时刻。数百名巫师纷纷脱离战场，没有丝毫犹豫地割破自己的手腕，手捏法诀，向巫神献祭自己。纳兰岩只觉得体温渐渐冰凉，生机伴随着鲜血一起流逝，化作绯红光辉，飘向山谷，汇入那尊被巫师们顶礼膜拜千年的雕塑。你中原大凤将士能悍不畏死，难道我巫神教就贪生怕死？巫神教统治东北4000多年，何曾被人打得如此狼狈？今日即使生死道消，也要让你魏渊，让大凤功败垂成。弥留之际，纳兰眼豁然转头看向那袭青衣，想起了山海关战役中陨落的父亲，想不到父子2人竟死于同一人之手。纳兰岩缓缓闭上眼睛，悄然而逝。一位位巫师倒下，变成枯槁的干尸，他们死得无声无息，却没有怨言，没有遗憾。他们的意志融入了巫神雕塑，这是巫神教最后的抵抗，这是巫师们向魏渊、向儒圣发出的诅咒。咔嚓，祭台上，巫神雕塑出现皲裂，蹦出细碎的石屑，一股股黑烟透出雕塑眉心，遮天蔽日，挡住烈阳，挡住蓝天，把白昼化作黑夜。额顷，
这道黑雾笼罩进山城方圆百里，翻滚不息，宛如暴风雨下狂涛。匹夫一怒血溅3尺，天子一怒伏尸100万。神灵一怒又当如何？士卒们的拼杀再次停了下来。进山城周遭，为数不多的存活着抬起头，面露惊恐地看着头顶的黑雾。黑雾骤然坍塌下来，势如天倾，与祭坛上空凝聚成一道高大100丈的黑影，面目模糊。敢于直视黑影的人当场暴毙。100丈黑影与100丈虚影对峙，宛如2尊开天辟地的巨人。如圣。黑影中传来飘渺宏大的声音，似愤怒，似仇恨，似叹息。伴随着这个声音，天空一声焦雷，风云变色，可怕的暴风雨降临了。你会后悔的。飘渺宏大的声音再次传来。魏渊知道这句话是对他说的，他沉默不语，转头看了一眼远处战场拼杀中的大凤氏族。这些死于巫神教国土的将士，以及那些死于山海关战役的老族，他们为之抛头颅洒热血的东西，为之马革裹尸的东西，归根结底不过4个字：为国为民。我魏渊带着他们来送死，为的不也是这4个字？黑影居高临下，冷漠俯瞰，宛如神灵在俯瞰苍生，俯瞰蝼蚁。黑影抬起手，指头轻轻按下。神灵一怒固然可怕，但凡人又有什么资格体会到神灵的怒火呢？于神灵而言，不过是一根指头就能按死的存在，与蝼蚁有何区别？骨头碎裂声响起，神灵的攻击还没到来，威势已让魏渊浑身骨骼尽碎。他的脊椎猛地弯了下去，像是肩上扛了一座大山，在南抬起头了。此时的魏渊如同即将分崩离析的瓷器，本就遍布裂纹。这一幕与当初佛门斗法时金身法相逼迫许七安下跪何其相似。这一刻，他仿佛听到了许七安的咆哮，听见了京城数万百姓的咆哮。魏渊眼里忽然迸射出亮光，清亮澄澈。我这一生不敬神，不礼佛，不信君王，只为苍生神灵不仁，便是我之仇寇。魏渊一点点挺直身板，他浑身骨骼尽碎，包括脊梁，此时能挺直腰杆，大概是有什么信念在支撑着他吧。如今的九州，很少有人知道儒圣为何封印巫神，很少有人知道高祖皇帝当年为何出尔反尔，很少有人知道巫神上古时期曾经侵蚀中原，断人族气运。他魏渊不想文明的脊梁坍塌，不想中原人族世世代代低头为奴，凝聚了神灵一怒的指头从天而降。他颤巍巍地抬起手，手掌握着刻刀，嫣红的鲜血如水般流淌。一只手从背后伸了过来，与他一起握住刻刀。不知何时，100丈高的巨大虚影已经消失，他出现在了魏渊身后，仿佛是这位1000年后人杰最坚实的靠山。魏渊的手不再颤抖。1000年之前有儒圣，1000年之后有魏渊。这位读书人意气风发，冲冠一怒，朝着巫神厉声咆哮：你巫神要侵蚀我大凤气运，要断我中原人族气数，问过我魏渊了吗？魏渊握住儒圣刻刀，轻轻往前递出，刻刀绽放出刺目的光华。距离儒圣最后一次出刀已经过去1200多年，这一刀横跨1000年时光，世上再无如此惊艳的刀光，也再无如此张扬的义气。超越品级的力量在祭坛上空炸开，天塌了。巫神凝聚出的黑影一寸寸崩溃，溃散成席卷天地的可怕波动。这股力量卷过山丘，荡平山丘，掠过汪洋，掀起海啸，卷过城池，城池化作废墟。南宫倩柔义气当先，率领众骑兵撤退，双目通红，面目扭曲。义父，你一定活下来。张开泰等金罗，高平武夫也在逃，在与死亡竞赛。所有人都在逃，慌不择路的逃。很久很久以后，这股余波才散去，所过之处夷为平地。巫神教总坛进山城从此成为历史。只有被儒圣封印和巫神力量保护的祭台，在这场毁天灭地的波动中保存了下来。魏渊傲立祭台，穿着蓝缕的青衣。为什么？虚空中传来飘渺的声音，但已不再宏大。身后的儒圣虚影一步跨进巫神雕塑，皲裂的缝隙自行修复。巫神再次被封印。为什么？魏渊疲惫地转身望向中原，他发迹于元景6年，击退蛮族骑兵，一跃成为大凤新贵，而后在山海关战役中运筹帷幄，打赢这场改变九州格局的浩大战役。随后自废修为，入庙堂与朝堂多党抗衡，以宦官之身压服诸公，荣耀、功绩、权力握于手中，辉煌无比。纵观他的一生，有很多让政敌研究了半辈子依旧无法理解的地方。无子嗣，无家人，孑然一身。宦官们视为精神支柱的金银财帛，他也视如粪土。宦海沉浮数10年，真就无欲无求。魏渊的目光仿佛穿透了千山万水，看见了青云山顶那座亚圣殿，看见了立在殿中的石碑，看见了那歪歪扭扭的4句话为什么。魏渊轻声道：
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他闭上眼睛，再也没有睁开。元景37年秋，魏渊率10万大军攻陷巫神教总坛，封印巫神，径山城化为废墟，数十万生灵灰飞烟灭。这是历史上中原人族的铁骑首次踏破巫神教总坛。青史留名，白云悠悠，暖阳高照，波光粼粼的海面已然恢复平静，椴木和桅杆随着波浪缓缓漂浮。萨伦阿古站在高空，俯瞰着生活了漫长岁月的土地，他已经被夷为平地，山峰倾塌了，城郭夷平了。这样的场景，他只见过当年儒圣封印巫神。那一次，方圆千里化作废土，此后的300年里，生灵绝迹。到2位超品的力量消散，径山城才重建，有了如今的规模。现在，他又一次重蹈覆辙，历史再现。但这次动手的终究不是儒圣本体，巫神也不是全盛状态，存活下来的人不多，但也不少。零星的分散在远方，或观望，或打作疗伤，或包扎伤口，没人敢回来一探究竟。大凤的军队撤退了。萨伦阿古目光投向祭台，他身影突兀消失，下一刻出现在祭台上，出现在那袭青衣前。真德帝、伊尔布和乌达宝塔随之降落在大巫师身边。此时站在他们面前的是一具破碎的人形，他的身躯呈现可怕的皲裂，没有一处完好。他曾经握着刻刀的右臂，血肉消弭，露出带着血丝的骨骼。青衣褴褛，衣如人，人如衣。从此以后，大凤再无军神。如冠和刻刀在不久前自动离去，返回中原。萨伦阿古低声道：“中原千年已降，属风流人物，你魏渊算一个。”该死，该死，该死！伊尔布面色扭曲，气急败坏道：“他凭什么能召来儒圣？他一个武夫，凭什么能召来儒圣？巫神积蓄力量整整1000多年，好不容易才初步挣脱封印，全被此贼毁于一旦。我要率兵血洗大凤，屠戮3万里，一路屠到京城去。你现在的样子，像极了粗鄙的武夫。”真德帝嘲讽道。每一位入魔的道士都精通挑衅天赋。真德帝负手而立，不朽金身灿灿，金光与乌光交织，淡淡道：“巫神被封印，魏渊也死了，情况虽然糟糕，但这场战我们还没输。接下来是你们兑现承诺的时候了。”萨伦阿古笑道：“那就提前恭喜陛下长生久世，俯瞰中原。”真德帝缓缓点头。萨伦阿古继而说道：“乌达宝塔将魏渊战死的消息传遍东北，让延康2国征调人手，重修径山城，让晋国撤兵，集合尚存的巫师，给存活的百姓将士疗伤。”他下达一系列善后指令。这场战役必将传遍九州，大凤会怎么样，他懒得管，但境内3国必将掀起狂涛般的言论，这将是巫神教史册中最耻辱的一日。远离径山的某个荒野，南宫倩柔的嘶吼声传遍天际，声音悲痛绝望，夹杂着刻骨的仇恨。巫神，巫神，巫神！他跪趴在地，双拳用力捶打地面，发泄了足足1刻钟。白衣术士走到他面前，递来一个锦囊，泪流满面的南宫倩柔昂起头，愣愣地看着他。二师兄孙玄机说道：“喂！”只说了一个字，南宫倩柔便疯了般抢过锦囊，拆开，里面一张纸条。南宫倩柔展开纸条，看完，泪水再次夺眶而出。许久后，他收敛了所有情绪，望向径山方向，喃喃道：“义父，你没走完的棋，我会替你走下去。此后余生里，某一天，我会再回来这里，让铁蹄踏遍巫神教每一寸国土，让火炮的车轮碾过巫神教的脊梁，让这6万里山河化为焦土。”孙玄机抬起手，轻轻一抹，抹去了这支重骑兵的存在，让世上再无人能记住他们。云路书院后山竹林竹楼中，赵守坐在厅内一动不动，宛如雕塑。他已经保持这个姿势长达月余，身前的桌案积了一层薄薄的灰。突然，赵守动了动，扭头看向窗外。敞开的窗户外，蔚蓝如洗，群山连绵，2道青光飞过千山万水，宛如划破天空的流星，轻飘飘地把自己落在赵守身前的岸上。院长赵守如释重负，缓缓起身，掸了掸身上的灰尘，作揖不起。也不知是拜2件圣物，还是拜那袭青衣。皇宫，帷幔低垂，盘腿坐在蒲团上的袁景帝缓缓睁开了眼睛。他默然片刻，露出了似激动、似快意、似猖狂的笑容。袁景帝踱步登上阁楼，眺望层层叠叠的红墙和连绵起伏的金瓦。他张开双臂，迎接着风，徐徐道：“朕的时代来临了。”观星楼八卦台，监正看了皇宫一眼，笑了笑，低头喝酒。人间不值得呀。徐府，许七安心口猛地一痛，怎么回事？好端端的，怎么心口痛了？他眉头紧锁，想要自我调侃几句，比如五品巅峰还会心肌梗塞。
但不知为何，他的内心有一股慌张感缭绕不去。北境，大凤和妖蛮联军的营地，许新年坐在桌边，盯着地图沉吟。他瘦了，也壮实了，依旧俊美，但皮肤不再白皙，塞外的太阳加深了他的肤色，塞北的风沙粗粝了他的皮肤。他依旧是那个骄傲的书生，却不再锋芒毕露，更沉稳，更内敛。战争让他迅速成长，教坊司里的姑娘让他蜕变成男人，却给不了他成熟。是一名名倒下的同袍，是一场场徘徊在生死边缘的战役，是一个个被他亲手砍杀的敌人，让他真正的成熟起来。楚元稹脚步匆匆地闯进营帐，笑道：“辞旧，告诉你一个振奋人心的消息。”许二郎略作沉吟，道：“军营里没出兵，不是打胜仗。什么事？”楚元稹挥了一下拳头，振奋道：“晋国退兵了。”深夜，烛光如豆，桌边的许七安捧着地书碎片，传书道：“我今日又与国师探查了地底，先帝并没有回来。按理说，这样一个可怕的人物，不应该走得无声无息。二，没准已经取代元景帝，在皇宫里当皇帝了。哦，我忘了，他就是元景帝。”对于先帝的失踪，许七安非常在意。一位秘密修行40年的高品强者，被发现藏身之地后就无影无踪了，这让许七安无比焦虑。因为先帝就是元景，元景就是先帝，而他和元景有大仇。同理，他和先帝有大仇。现在，一个顶级强者潜伏在暗中，时刻都可能咬你一口，谁不怕？当然，也可以寄希望于元景的一切失态表现都是伪装。先帝是巅峰高手，高手就要有高手的气度，不会在意自己这个蝼蚁。怀王是神叔杀的，关我许七安什么事？如果换成其他顶级强者，许七安或许会抱一抱幻想，可对方是先帝，先帝被地宗道手污染了。一个充斥着恶意、本性完全邪恶的巅峰高手，必然也是睚眦必报的。四，我们不妨换个思路，诸位觉得元景不，先帝走的是哪个修行体系？地书聊天群智慧担当之一的楚状元提出了问题。先帝早早的破身，等于自断武道之路。他跟着骆玉衡修道21年，毫无疑问走的是人宗的路子。许七安回复：三，人宗吧。四，这和我想的一样。那么人宗的修行之法有什么弊端？业火灼身，先帝品级很高，他和国师一样，需要借助气运压制业火，那他肯定不会离开京城。不，你错了。先帝和骆玉衡不同，骆玉衡需要国师之位来借气运，先帝本身就是皇帝，身负气运。智商担当之一的怀庆否则了另一位智商担当。这样啊，那没事了。楚元稹心里嘀咕：京城里有监正，他既然不在龙脉底下，那绝对不会在京城久留，必定离开京城了。至于去了何处，再做什么，这个无法猜测。最典型的方法是根据先帝的目的来判断他的位置，也就是说，想知道他在哪，要先知道他想做什么。许七安揉了揉眉心，目前已知道的情况，先帝为了长生，吞噬了元景和怀王2个儿子，他如愿以偿的多活了40年，因此先帝的终极目标依旧是长生。可问题是，先帝再厉害，能有高祖武宗厉害，能有儒圣厉害？这些人物都逝去了，何况是先帝？按照得气运者不可长生的天地规则，先帝的真实年龄80往上，儒圣也只活了82岁，这意味着先帝其实大限将至。当然，人和人的体质不能一概而论，先帝也可能会在极度愤怒的情况下比儒圣多活1岁。如果我是先帝，我会不顾一切的谋求长生之法，但到底该怎么做呢？不是他不够聪明，而是他接触到的信息太少，连做出假设的方向都找不到。先帝到底干什么去了？说起来，魏公出征快半个月了，也不知道战况如何。在大军出征近月余的某个晚上，月色如水，清亮皎洁。哒哒哒，京城外的官道上，一匹快马疾驰而来，嘴唇干裂，风尘仆仆的一族勒住马缰，用嘶哑的声音喊道：“开城门，800里加急！”穿过外城、内城、皇城，一路送进皇宫。深夜里，王首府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惊醒，老管家拍打着房门，喊道：“老爷，老爷，醒醒！”漆黑的屋子里，烛光亮起，睡在外室的丫鬟披上衣服，举着烛台，匆匆跑去开门。额请。丫鬟小碎步进来，低声道：“老爷，衙门传来消息，说有800里加急的堂报。”王首府年纪大了，深夜里被吵醒，精神难掩疲惫，他捏了捏眉心，道：“更衣。内阁这样的重要衙门，夜里是有人值班的，为的就是预防这类紧急事件。800里加急也好，600里加急也罢，一族都是玩命了的跑，跑死几匹马很正常，任何时辰都有可能送过来。”在丫鬟的服侍下，穿好官袍，王首府乘坐马车，在车轮铃铃声里进了皇宫，来到那个衙门。王首府脚步飞快，进了堂，
坐在属于自己的大案后，缓缓道：“唐报。”堂内职业的官员当即奉上牢牢保管在身边的唐报800里加急的文书，只有几位大学士能拆开。王首府取出柴刀，把火漆挑开，纸页哗啦的微响里，他抽出了唐报，展开阅读。他旋即陷入了死寂。武英殿大学士钱勤书、建极殿大学士陈琦、东阁大学士赵廷芳等6名大学士联袂而至，他们进入内阁，来到首府堂内。他们错愕地发现，这位内阁首辅位极人臣的王党魁首，似乎一下苍老了好几岁。他脸色灰暗，微红的眼眶里略显浑浊的双眼有些呆滞，似乎沉浸在某种沉痛的氛围里，无法挣脱。明明昨日王首辅还好好的，是什么样的打击，让人一夜之间精气神凋敝成这般状态？王首辅抬起头，环顾众学士，低沉的声音缓缓道：“魏渊牺牲了。”顿了顿，他补充道：“10万大军只撤回来16000余人。”轰！每一个人都仿佛被雷劈了一下，心神俱震，脸色僵凝。武英殿大学士钱勤书喃喃道：“这不可能，不可能。”王首辅语气恢复了一些，沉声道：“我知道这很难让人相信，但目前来说，这就是事实。诸位大人，请摒弃一切不好的情绪，听我说完。这场战役打得很奇怪，唐报已经传进宫里，在早朝之前，我们先商议一下。”黎明将近，众学士神态疲惫，忧心忡忡地离开。王首辅招手唤来一名心腹，面无表情地吩咐道：“派人去一趟徐府，告诉许七安东北战事的情况，不给纸条，是为了不留把柄。”待心腹退下后，王首辅踱步到窗边，望着黎明前最黑暗的夜色，久久不语，犹如一尊雕塑。魏渊，没有了你，今后的朝堂何其寂寞。天还没亮，笃笃的敲门声同时唤醒了房间里的钟离和许七安。后者回应道：“谁？”门房老张的声音传来：“大郎，有人找你，自称是内阁的人。”内阁？王首辅派人在这个时间找我。许七安当即起身，披上袍子，道：“带我去见他。”出了房间，一路来到外厅，许七安看见一位面生的、穿着官服的中年人站在厅中。许银罗。中年官员本能的、下意识的喊出这个称谓。许七安习惯了京城人的守旧观念，直截了当的问道：“这位大人，找我何事？”中年官员说道：“首辅大人托我来给你带句话。”果然是王首辅。许七安颔首：“请说。”中年官员反而犹豫了，酝酿许久，低声道：“魏公牺牲在东北了。”许七安微微一怔后，眼神骤然锐利，盯着中年官员，沉声道：“这个玩笑并不好笑。”那句话听在他耳里，就仿佛在说：“你爸死了。”如果不是了解王首辅的性格，许七安甚至以为王首辅是在故意挑衅他。但正因为知道王首辅不会这么做，他才更加愤怒，更加困惑，更加阴郁。中年官员微微垂头，声音低沉，木然地说道：“魏公战死在巫神教总坛径山城，10万大军只撤回16000余人，800里加急，今晚刚到的。”说完，久久没有得到回应。这位中年官员抬眸看了一眼，看到一张煞白的脸。陛下和诸公今日朝会，必会商议此事，后续的唐报也会陆续抵京，话已带到。本官先走了。他作揖之后，转身离去。钟离听到房门推开的声音，迷迷糊糊的翘起头看一眼，见是许七安回来了，便放心的继续睡觉。钟师姐很注重自己的睡眠，这和女人缺觉会衰老没关系，主要是如果她睡眠不足，可能会导致一些突发性疾病，比如心肌梗塞、猝死等。那样的话，生死只在片刻间，司天监的灵丹妙药都未必来得及服用。当然，这种情况是少数，但钟师姐经验丰富，懂得如何自保，不会让自己置身如此危险境地。天很快亮了，小憩片刻的钟离定时醒来，有些慵懒地坐起身，舒展浮凸有致的成熟娇躯。他忽然愣住了，书桌边坐着一道身影，静谧的像是亘古以来就存在的雕塑。他回房之后就一直坐在那里了。钟离恍然，他小心翼翼地观察着，他的神情那么孤单，那么安静，像一位漂泊在异乡的旅客。此时的朝堂金銮殿，文武百官在沉凝的气氛中穿过午门，过金水桥，依次停在与自身官职匹配的位置。诸公走过单壁，进入恢宏华丽的金銮殿。今日的朝会有些晚，因为是临时有紧急情况，天快亮了，宫里才逐一通知京官上朝，不许以任何借口请假，包括生病，只要没死，抬也得抬进宫，肯定是遇到大事了。京官们都是老油条子，立刻意识到情况紧急。诸公们有条不紊地进了金銮殿，整齐排列，寂静无声。这时，王首辅缓缓扭头看了眼左侧，那里空无一人，那里本该有一袭青衣。自魏渊出征以来，他第一次做出这样的动作。部分敏锐的官员若有所思。一刻钟后，袁景帝从殿后进来，他不再穿着道袍，而是一袭明黄龙袍。
看到元景帝的刹那，诸公都愣住了。这位乌发再生、气色红润、修道有成的老皇帝，此时仿佛一位刚遭受人生中重大打击的老人。他双眼隐含悲痛，暗淡无光，他皮肤干涩，缺乏光泽，整个人分外憔悴。这诸公们瞳孔一缩。老宦官适时出列，高声道：“有事启奏。”话音落下，王首辅跨步出列，沉声道：“陛下，东北传来急报，魏渊率军深入敌腹，攻陷巫神教总坛，魏国捐躯10万大军，只撤回16000余人。”殿内是一张张呆滞僵硬的脸庞，几秒后，金銮殿沸腾了，哗然声瞬间炸开。肃静！老太监挥动鞭子，抽打在光洁的地面，啪啪声响亮，却怎么也压不住诸公的喧哗声。正如王首辅乍闻噩耗时的失态，诸公亦然。有些事不是胸有静气，就真的能静下来。10万大军近乎折损殆尽，这无疑是当头一棒般的打击，甚至动摇了大凤的国本。而真正让诸公心生动摇、集体失态的原因，是那位大凤军神那袭青衣的捐躯牺牲。别看魏渊的政敌们动不动就高呼请陛下斩此条狗头，但其实不管情不情愿，在诸公心里，包括王党这样的政敌，都承认魏渊其实才是大凤的镇国之主。怀王虽是3品武夫，但镇守一方可以，想要撑起大凤这座山，他还差了些。只有魏渊这个打赢过山海关战役的大凤军神，才是真正让九州各大势力忌惮的人物，因为20年前他们就被打怕了，打疼了。镇北王当时不过是魏渊身边的一片绿叶，勉强衬着，现在那根真正的镇国支柱倒了。诸公本能的不相信这个事实，可是800里加急的军事唐报，大凤立国600载，从未出错。毕竟这是要杀头的大罪，容不得出错。元景帝默默地看着这一幕，无喜无悲。等了许久许久，直到大殿内喧哗声平息，他才表情沉痛地说道：“众卿，此事如何是好？”依旧是王首辅回应，他语气强硬，掷地有声：“臣觉得应该调集各州人马，以举国之兵力挥师东北，联合妖蛮，一举荡平巫神教。”元景帝叹息道：“大凤已损失近10万人马，那都是朕的子民，朕的孩子。王爱卿，你让朕如何再忍心开启战事？”陛下，王首辅拔高声音，情绪激动地说：“道据唐报所示，魏渊已经攻陷径山城，巫神教损失惨烈，总坛高手折损近70%。燕国被大军凿穿腹地，兵临城下，如今那些难啃的城池已经被魏渊打下来。晋国在北方征战数月，损失惨重，又有北方妖蛮牵制，目前兵力保存尚算完整的只有康国。此时再打一场，100年之内大凤子孙再无巫神教之患。”他的建议赢得了部分勋贵和武将的赞同。魏渊拼光了巫神教的国力，攻陷总坛，阻碍大凤军队的言过显关不复存在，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王爱卿，元景帝摆摆手，语重心长地说道：“穷兵黩武来啊！”王首辅望着高居龙椅的皇帝，张了张嘴，黯然地退了回去。他这一退，历史车轮转向了另一个方向。后世之人重新回顾这段历史时，分析了大凤和巫神教的国力，对比了双方的损失后，一致认为此时的大凤若是能狠下心来，拼上未来10几年的国力出征巫神教，那么巫神教这个雄踞东北6万里河山数千年的庞然大物将轰然坍塌，再难起事。无数后世之人扼腕叹息。至于那位捐躯在径山城的青衣军神，史书中的评价是：魏忠元吁了一口气。元景帝不再看退回队伍的王首辅，转而扫视群臣。诸公觉得此事如何善后？兵部尚书出列，作议道：“臣认为应当从与襄京豫3州相邻的各州抽调2万兵力，陈兵边界，撤回的残部亦留在3州边境，以防巫神教的反扑。另外，魏公既已捐躯，陛下还得另派一位统军之人过去。”元景的看了他一眼，见他没有继续说下去，便颔首道：“陈爱卿所言甚是。”这时，兵部侍郎秦元道出列，道：“陛下若是主和，那就该尽早商议相关事宜，确认派往东北的和谈使者。”兵部侍郎秦元道是坚定不移的地派，与被贬为督察院右都御史袁雄穿同一条裤子，两人是地派的核心人物。作为魏党的兵部尚书，恶狠狠地瞪了一眼秦元道。他刻意不提和谈，是内心里还存了与巫神教一战，为魏渊报仇的心思。元景帝缓缓点头，善。秦元道归位后，户部尚书紧跟着出列，道：“士族的抚恤该如何定夺？”此言一出，殿内陷入死寂，很长时间都没有人说话。元景帝缓缓道：“诸卿意向如何？”连问3次，无人应对。元景帝又把目光望向袁雄，这位皇帝的忠心护从，目光闪躲，不言不语。抚恤金这件事涉及到的是很大，非常大。按照大凤律法规定，步兵阵亡，
给予家人3年全额军饷36担米，折算成银子就是18两。而后终身月给3、6斗米。骑兵阵亡给72担米，折算成银子是36两，而后终身月给6、10斗米。依次往上，不同兵种、不同官职，给的抚恤金都不同，都严格的规章制度。此外，还有一条规则，也是让朝堂诸公陷入死寂的原因：战败，抚恤减半。户部尚书提出抚恤金的问题，抚恤金只是表面，背后牵扯的，真正让诸公投鼠忌器的，是为这场战役定性。此战是胜还是败？沉默中，王首辅出列，沉痛道：魏渊攻陷巫神教总坛，开大奉历史之先河，此战是我大奉大获全胜。当场有人响应，有人沉思，有人悲痛。元景帝缓缓点头，却没有回应王首辅，而是说道：朕有些乏了，此事事关重大，明日再议。老太监高声道：退朝。砰砰，房间的门有气无力地响了2下，显得敲门的人也有些死气沉沉。今日休沐的许二叔醒过来，看了看枕边睡容娇憨的妻子，敲门声不响，所以没有惊醒他。许二叔的修为，外头稍有风吹草动就会立刻醒来。他离开温暖的被窝，披了件衣服，走到外室，打开门。宁燕，门口站着侄儿，他面无表情，眉宇间凝结着阴郁。许二叔心里陡然一沉，他太了解这个侄儿了，侄儿的一个眼神，一个语气，许二叔都能意会出侄儿的想法。知子莫若父，含辛茹苦抚养长大，与子何异？二叔立刻收拾一下，去云麓书院。去那里？先避一避。许七安轻声道。许二叔深深地看着他。好。许七安点点头，转身敲开李妙珍房间的门。白裙如雪，眸似点漆，唇如点酱，妩媚艳丽御姐形象的苏苏打开门，娇声道：什么事呀？穿着飘逸道袍，青丝挽起的李妙珍坐在桌边，正在喝茶，小口吃着糕点。许七安没搭理他，目光掠过美人儿，望向李妙珍，缓缓道：我想去一趟东北边境。李妙珍一愣，疑惑道：你也要去打仗？许七安微微摇头道：魏公死在战场上了。李妙珍脸色陡然僵住，手里的糕点掉落在地。他旋即回过神过来，有些紧张地看着许七安，因为他知道眼前这个男人对魏渊是何等的信赖和尊重，更知道魏渊于他恩重如山。一时间他不知道该如何开口安慰，任何安慰的话在这种时候都会显得是事不关己的假慈悲吧。许七安轻轻道：我不信他会战死，所以请带我去边境。如果他真的死了。他停顿了片刻，眼睛似乎模糊了一下。他无儿无女，没人送终啊，我要去，我得去。李妙珍心如刀绞。好。朝会结束后，那封800里加急唐报的内容迅速传播，每个京官都在传，每个人都压着声音说，关起门来说，以既迅捷又压抑的姿态散播。在这之前，朱强层层叠嶂的皇宫，陈妃所在的锦绣宫，容貌明艳灿烂，眸子妩媚多情的临安，刚给母妃请安完毕，留在锦绣宫陪着她说说话。陈妃喝着养生茶，看着璀璨明艳、内媚风情的女儿，叹了口气。魏渊率军出征，又将是一笔丰厚到让人眼馋的军功。这个魏渊啊，是你太子哥哥东宫之位最大的威胁，但也是太子最稳固的基石。林安抿一口茶，将小嘴染得娇艳湿润，不做回应。作为一个公主，她显然是不合格的，但耳濡目染之下，水平是有那么一点的，不难理解母妃这句话的意思。魏渊是支持四皇子的，这一点毋庸置疑，因为魏渊是奉7宫里出来的宦官。但魏渊同样是太子最稳固的基石，父皇多疑，而魏渊功高震主，自然不可能让四皇子当太子。陈妃感慨道：魏渊要是能死在战场里就好了。听到这句话，林安皱了皱眉，不是不满母妃诅咒魏渊，他和魏渊又没什么情谊，他只是觉得母妃说这句话时的语气、表情，希冀中透着笃定，对，就是笃定，仿佛知道某件事，但在盖棺论定前又有些忐忑，不敢完全确定。有着少女天真烂漫的二公主，当然不具备深厚的察言观色水准，但眼前这个女人是她的生母，是她最熟悉的人之一。正闲聊着，门外的光线被挡了一下，太子跨过门槛，急匆匆地进来，高呼道：母妃，母妃。林安转头看去，看见自己的胞兄进入屋子，他的神色很复杂，激动中夹杂着惋惜，喜悦中又沉淀着悲痛。陈妃笑了笑道：太子快请坐，招呼宫女给太子沏茶。太子摆摆手表示自己不用，并打发走宫女，在铺着明黄绸缎的软榻边坐下，顿了好久才缓缓说道：母妃，魏渊战死在东北了。母女俩表情同时凝固，几秒后呈现出截然不同的两个脸色。林安脸庞微微发白，震惊中夹杂着茫然和担忧。
陈妃则是狂喜，这份喜悦实在太大，以至于身躯轻轻颤抖，语气也跟着颤抖。当真？太子颔首，给予肯定的答复。800里加急文书，昨晚到的。今早父皇临时召开朝会商议此事，魏渊战死的消息很快会传遍京城的。10万大军只撤回来16000多人，这一战我大凤损失惨重。陈妃兴奋的脸蛋酡红，显得春光满面。哪怕一子一女早已成年，她依旧独具风韵，丝毫不显老。只要能登上皇位，必要的牺牲又算得了什么？陈妃掷地有声地说道，像是在教育太子，又仿佛是在安慰自己。太子点点头，附耳感慨：魏渊死得有些可惜了。此人大局观极强，本宫还曾奢望将来登基之后，他会接受现实，为本宫效力。在场只有3个骨肉相连的人，太子说话没有避讳。太子，你最大的毛病就是喜欢异想天开，喜欢期盼一些不可能的事。陈妃训斥了一声，娇媚的脸庞露出笑容，道：午膳留在锦绣宫吃，陪母妃喝几杯。魏渊一死，母妃的心病终于驱除，浑身轻松。太子也笑了起来。好，今日孩儿陪母妃喝个痛快。林安无声地看着他们，看着与自己血脉相连的两人，他忽然涌起强烈的悲伤。这种悲伤源于孤独。他们说的话，他们做的事，他们为之高兴的事情，为之愤怒的事情，他再难像以前那样产生认同和共情。不知何时，自己与他们已然渐行渐远。早朝结束没多久，一张纸条通过隐秘的渠道层层传递，最后落入德兴院侍卫长手中。他展开看了一眼，旋即脸色大变，飞奔着冲向怀庆的寝房。此时怀庆已经起床，坐在外房享用早膳。他望着匆匆赶来停在门外的侍卫长，皱眉问道：何事？侍卫长没说话，跨过门槛，战战兢兢地递上纸条。怀庆蹙眉，带着些许疑惑接过纸条看了起来。只见他清丽秀美的脸庞一点点地苍白了下去，连嘴唇都失去了血色。就这样坐了很久很久，他猛地惊醒，似乎想起了什么，失声道：母后。怀庆快速起身，奔出寝房，来到书房，从一本史书中抽出一封信。他把信拢在袖中，提着裙摆又奔出了书房。信是魏渊出征前给他的，当时还有一句嘱托：这封信在适合的时候交给你母后。什么是适合的时候？怀庆当时没懂，现在他懂了。他是一路狂奔到凤栖宫的，2名宫女在身后追得气喘吁吁，扶着腰，脸色苍白，一副活不成的模样。凤栖宫里，皇后坐在案前调香，她穿着金罗簇鸾华服，头戴小凤冠，美艳动人，雍容华贵。这位身居后宫的绝色美人，似乎连时间也不忍毁坏她的倾世容颜。整个京城，除了皇后年轻时比我稍差1筹，其他女子都比我差了10筹100筹。木南之语录，这是非常高的评价。因为在王妃眼里，天下女子只有2种，一种是木南之，一种是天下女子。能让这样一个自恋狂承认的颜值，可想而知。怎么想着给我请安来了？皇后看见女儿过来，笑了笑。她笑容优雅，端庄华贵，并没有因为女儿的到来展现出过多的热情。皇后还是那个皇后，一如既往的温婉端庄。在外人看来，皇后清逸近人，性格温婉，与真正母仪天下的女子，比如曾经大肆夸张皇后性子温柔没有架子的许七安，以及更多像她这样的人。但在怀庆看来，这才是真正的冷淡。怀庆的印象里，这个母后永远是端庄且冷漠，温婉又矜持，矜持的就连她这个女儿都很难靠近。魏公战死在巫神教总坛了，怀庆言简意赅地说道。然后他看见这位优雅端庄，把皇后做得滴水不漏的女人首次的失了仪态。你说谎！他陡然尖叫一声，凤眼圆瞪，看怀庆的目光不像是看女儿，而是仇人。怀庆凝视着母亲，秋水明眸中闪过悲凉。许七安能猜到的东西，他自然也能猜到。福妃案里已经说明了很多东西。他把信封放在桌上，淡淡道：魏公出征前让我转交给你的信说完，他转身离去。跨出门槛，离开房间，他没有立刻离开，于庭院中等待片刻，直到里头传来皇后撕心裂肺的哭声，声声泣血，痛彻心扉。怀庆抬起头，萧索的秋日里，白色云层间似乎又看到了那个温和儒雅的男人。魏公，你和他究竟有着什么样的故事？许家又一次来到云麓书院，举家避难。许灵英被婶婶拉拽着，不情不愿地登山，2条浅浅的眉毛皱着，大声质问：娘，你又要送我来这里读书吗？婶婶没好气地说道：不，我已经放弃你了。许灵英用力蹦跶一下，眉开眼笑：娘对我最好了，我怎么生了这么个没出息的女儿？婶婶差点被她气哭。到了书院，他们轻车熟路地去了前2次住过的小院。安排好家人后，许七安和李妙珍并肩离开院子，看见院长赵守站在不远处，
脸色严肃地看着他。魏渊出征前嘱托我保管2件东西，让我在适合的时候交给你。赵守从怀里取出一封信，递给许七安，道：“这是他留给你的信。”另一件东西他没提。许七安也没问，接过信，收入怀里，轻轻颔首。两人御剑而去。襄州边境，玉阳关，窃狗苍凉的叫声回荡在天际，于极远处的天空一圈圈的盘旋着。城头士卒们耸拉着脑袋，一位百夫长呸地吐出一口痰，骂咧咧道：“燕国的杂种又来耀武扬威了。目标太高太远，超出了弓弩的射程，飞兽斥候很有经验，不给大凤高频武夫机会，一有不对劲就立刻让窃狗飞离。即使是4品高手，也不可能御空追上这种以速度见长的异兽。”百夫长转而看向士气低迷的士卒，气不打一处来，骂道：“该死！看看你们现在的样子，像个媳妇被野男人睡了的废物，拿出你们的气势出来！”魏公带着兄弟们攻陷了径山城。径山城啊，巫神教总坛，别说我们大凤，就算是大周，这也是头一遭，是要写进史书里的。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你们这些粗鄙的东西！百夫长振奋地挥舞拳头，名垂青史啊！可是魏公战死了。身边的士卒小声地说道。这位百夫长脸色瞬间垮了，很长时间没有说话。战争打赢了吗？在这些随军出征的士卒眼里，赢了都打穿燕国腹地，攻陷巫神教总坛，这样的胜利，别说是8万多条人命，就算是10万、20万都是划算的。巫神教在这次战役中死去的人，普通人加上士卒，总和已达100万，天大的胜利。可魏渊的死对大凤士卒来说是一个沉重的打击，直接打垮士气的那种。从巫神教版图撤回来后，16000残部在玉阳关驻扎，等待朝廷的指示。期间，大凤和燕国的斥候一直在彼此监视，各自传递消息，都在紧张且积极地关注彼此动静。突然，窃狗的凄厉惨叫声打破沉寂，那名在远空耀武扬威的斥候与他的飞兽一起4分5裂，鲜血泼洒。城头的士卒们眯着眼眺望，看见一道黑影斩杀窃狗斥候后，一个折转朝城头飞来。紧接着，他们便听那位道袍女子高声道：“我是天宗弟子李妙真。”百夫长缓缓吐出一口气，如释重负。是天宗圣女，是飞燕女侠。飞燕女侠是谁？连飞燕女侠你都不知道？她是天宗的圣女，能御剑飞行，似乎很厉害。何止厉害，飞燕女侠是无敌的，有她在的地方，就没有人敢作恶。真的假的？大家都这么说。士卒们惊喜的交头接耳，底层对品级的概念不深，甚至一无所知。在他们眼里，3品高手还不如一个名气大的侠客。搁在未来，有个专门的词汇，叫做国民度。如果是许七安来的话，他们会认为己方已经天下无敌。因为许银罗是冲冠一怒为百姓，当街杀国公，朝廷屁都不敢放，皇帝都被他逼得下罪几诏。李妙真降落飞剑，稳稳停在城头上空，随着许七安一起落下。这就是传说中的飞燕女侠，竟是这般貌美如花的美娇娘。一位卫士族们的目光看向2个年轻男女，目光带着审视，然后他们不约而同地看向天宗圣女身后的男人。他五官俊朗且精致，不给人阴柔或美的感觉，而是一种风神如玉的俊朗。他神色漠然，眉宇间镌刻着无法消弭的悲伤。他有些让人熟悉，似乎在哪里看过，却又想不起究竟是谁。直到那位百夫长身躯一颤，粗犷的脸骤然涨得通红，颤抖地说：“许银罗。”许七安望向这位百夫长，没有回答，只是轻轻颔首。城下军营里1万多名将士们忽然听见城头爆发出强烈的欢呼，喧闹如沸。他们有的奔出营帐，有的勒住马缰，有的停下手头的活计，纷纷扭头看向城头。他们听见无数个欢呼汇成一个声音：许银罗。对于群龙无首的大凤将士们来说，许银罗3个字是一剂强心针，是主心骨，是他们不再迷茫的引路灯。自古以来，领头者皆是声望如日中天之人。军帐里，魏公带了5名金罗出征，怎么只有你过来见我？其他人呢？许七安见到了阔别多日的张开泰，以一种平静的语气问道。胡渣子很久没有刮的张开泰轻声道：“死了，都死在巫神教总坛，有的是跟巫师拼掉了，有的是被那场毁天灭地的战斗波及，当场就死了。4品里只有我和陈英撤回来。”久违的许七安有了想抽烟的冲动，他定了定神，轻声说：“魏公在哪儿？”张开泰看着他，这个年轻人表情平静，情绪也稳定，整个人显得很镇定。可是张开泰对上那双明亮的眼睛时，却下意识地避开了。他看向一旁，说道：“我们没能带他回来。”许七安身体一晃，沉默了很久后，他缓缓吐出一口气：“把事情经过跟我说一遍，从你们出征开始。”张开泰点了点头，道：“其实很多事
我到现在才回过味来，比如为什么魏公要打得那么急？因为从一开始我们就不会有粮草。没有粮草，许七安瞳孔微缩。10万人出征打仗，不给粮草，这是打仗还是让人送死？袁景疯了，朱公疯了，就这么恨不得魏公死吗？兄弟们撤回后，陈英一怒之下率队斩了3州户部的所有官员，杀了几百人，而后带着100人马回京去了。张开泰摇了摇头，他要找陛下对峙，找朱公对峙。张开泰娓娓道来，出征后，魏渊暗中分兵，一部分走陆路，攻城拔寨，尽可能以最短时间攻下延国，但被严都易守难攻的城墙阻碍。虽然没有攻下延都，但魏公的目的已经达到，拖住了延国和康国的部队。一直讲到魏渊召来如圣虚影，与巫神拼死相搏，直至战死。是他，是真德。许七安脸色扭曲。听完张开泰的描述，他无比确认，那个和巫神教联手杀魏渊的神秘高手是先帝真德。当仇恨的情绪渐渐平复，许七安重新审视这场战役，忽觉脊背发凉，心里冒起森森寒意。以他的逻辑推理能力，听完张开泰的描述，脑海里已经复盘了这场战役。这场战役的核心是巫神，以巫神为核心展开的博弈和战争。援助妖蛮只是表面理由，魏渊真正要做的是对付巫神，原因未知。而先帝和巫神教则是要保巫神。巫神教据此做的布局是，先帝在背后拖后腿，等大军进入敌境后，便切断粮草，断大军的补给，消磨魏渊的兵力，把大凤氏族推入万劫不复的深渊。随后2位3品灵会师，1位1品大巫师，1位2品渡劫，做最后的收局。只要魏渊兵力削弱到一定程度，他们必然出手。而魏渊的应对方式是一路屠城，以战养战，在没有粮草和军备补给的情况下，一直推到延国腹地，兵临国都。接着他明修栈道，暗渡陈仓，走水路绕敌背后。从这里来看，魏渊是预料到朝廷会拖后腿的，所以他一开始就准备打快战，不留后路，不要补给，就地搜刮，以战养战，直接推到巫神教大本营。最后的大决战，魏渊面对4名超级高手，如果他仅是2品武夫，根本不可能打败4人，更不可能与巫神搏命。这一点魏渊也考虑到了，他是有依仗的，他的依仗就是儒圣。所有人都以为这场战役是驰援妖蛮，维系平衡，谁能想到背后还有更深的目的？巫神教将计就计，请君入瓮。魏公也将计就计，召唤儒圣，荡平巫神教总坛。这其中的博弈和算计，真是让人头皮发麻呀。许七安心里喃喃自语，他还几点疑惑没有解开，比如魏公既然是一位河道境的武夫，是非人层次的可怕强者，他为什么这么多年要韬光养晦，对外宣布自己没有修为，是个普通人？又比如先帝为什么要联合巫神教杀魏渊？虽说一位2品的臣子，确实让人忌惮到头皮发麻，但与虎谋皮就能落得了好。以魏渊和皇后的关系，先帝只要捏着这个把柄，就有谈判的筹码。而且上头还有一个监正在俯瞰着，想要维持大局稳定并不困难。相反，把自己国家低士族将领主动送到敌人虎口，后患明显更大。许七安想到一句耳熟能详的话，陛下何故造反？这就是他此时的疑惑。最后一点，魏渊不惜抱着战死的觉悟，攻陷巫神教总坛，究竟是为什么？原来我连为他收尸的能力都没有。许七安心里一痛，思绪起伏中，他深吸一口气。魏公一直在韬光养晦。张开泰嗯了一声，目光出神地望向军帐口，缓缓道：山海关战役后，魏公与陛下进行过一次密谈，随后就自废了修为。当时我们无法理解，现在也无法理解，没想到魏公早已暗中重修武道。尽管他战死了，但我依旧很欣慰。瓦罐不离井上破，将军难免阵前亡，能以盖世强者之姿战死沙场，我对魏公无憾了。许七安又问道：除了杨艳和江律中，你是唯一活下来的金罗，以后有什么打算？做了打更人，一辈子都是打更人。张开泰侧了侧头，看向他。你呢？回应他的是沉默。这时一名副将急匆匆地奔来，脸色黄急，大声道：指挥使大人，斥候来报，燕国与康国集结8万人马，朝遇阳关而来，最多半个时辰就会兵临城下。张开泰脸色一变，领军的人是谁？副将沉声道：严军努尔赫加。张开泰一愣，陷入了沉默。他吩咐道：召集千夫长及以上的将领过来议事，让所有士卒上城墙，让民兵立刻去仓库搬运守城器械军备。他熟练地下达一条条指令，不慌不忙，但严峻的神色说明这位金罗内心分外沉重。俄顷10几名身披铠甲挎着腰刀的将领踏入军帐，朝许七安和张开泰拱手，各自入座。大概是知道了严康2国大军即将兵临城下的消息，将领们一个个脸色严肃，并没有和许七安过多寒暄。
张开泰环顾众人，沉声道：“严康两国的反扑来了，如此看来，巫神教是要与我们大凤不死不休。”在场都是经验丰富的将领，对战争有敏锐的嗅觉。撤回玉阳关后，曾经做过局势分析。巫神教在此战中损失惨烈，连破70%，有太多的事情需要善后。在这样的情况下，正确做法是一边部署军队修缮那些被攻破的城池，一边派斥候盯紧边境。短期内不可能轻启战事，反之则意味着巫神教要与大凤不死不休。我们的兵力不够啊，粮草也不够。陈英杀完户部那些狗官，才知道粮草根本没运过来。户部那些狗官刻意隐瞒了我们通敌叛国，就该满门抄斩。兄弟们在前头拼命，这些狗官在背后捅我们一刀，狗娘养的。张开泰敲了敲桌面，把话题纠正回来，说道：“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守住玉阳关，然后发堂报给朝廷，让朝廷迅速派兵支援。但粮食是个问题，仓库里的粮食支撑不到援兵到来。”一位将领沉吟道：“豫州自古便是产粮之地，当地百姓不会缺粮，可以向他们征粮。我们现在信不过那些狗官了，咱们自己派人去征粮。”张开泰皱了皱眉，这不合规矩，百姓也未必愿意。届时别落一个横征暴敛的骂名，主动给了文官弹劾我们的把柄，他们会愿意的。这位本地的将领一字一句道：“40年前那笔债，朝廷忘了，但我们3州的百姓不会忘。”粮草的事告一段落，将领们转而讨论起兵力问题，一个个愁眉不展。以朝廷调兵的速度，咱们这16000多人能守住吗？巫神教不比蛮族，蛮族攻城全靠尸体来堆，巫神教是有攻城器械的，一小部分是自己制造，一部分是暗中偷运的大凤器械。山海关战役中，巫神教痛定思痛，总结了战败的原因，认为大凤能叱咤9州，重型杀伤武器是最重要的依仗，于是暗中勾结大凤官员，侵吞军备，然后拆卸，学习模仿。这么多年下来，他们也学着制造了许多攻城器械，包括火药。不过巫神教没有术士，他们制造的那些攻城器械，火炮和车弩都是凡物，而大凤的是法器，杀伤力不可同日而语。守不住也要守，巫神教就是纸老虎，这波打退他们，我们赢；打不退他们，也要打疼他们，打得他们元气大伤。就像山海关战役一样，让他们一蹶不振20年，大不了一死嘛。说着说着，张开泰的副将看了眼直属上司，沉声道：“陈英这狗东西擅自离营，现在我们4品高手数量屈指可数，很难挡住他们了。我记得努尔赫家是4品，武道和巫师体系的双4品。”这句话让在座的将领眉头紧锁，气氛凝重。读，许七安敲了敲桌案，吸引来众人的注意，问道：“武道和巫师双修，这个努尔赫家是什么人物？”说实话，他如今也算见多识广，却极少遇到这类双体系的人物，有些惊讶。修行那么困难，在一个体系里摸爬滚打已经很不容易，哪还有多余精力修炼别的体系？张开泰回了他的提问。巫神教附属国的王位传承与我们中原不同，严靖康3国的制度中，政务交由臣子处理，国君手握兵权，所以历代国君都是骁勇无匹的武夫，也是沙场征战的老将。而在两者之上，有巫神教的3品高手充当国师。国师不过问军政，但却是国家权力最大的人。除了不能废立国君，国师有一切事务的决定权和否定权。国君其实更像是掌控一国兵力的统帅。难怪晋国的国君夏侯玉书被誉为仅次于魏公的帅才，我就纳闷了，这一个两个的当皇帝都是副业，还他妈真是副业。许七安恍然的点头，大致明白了神权至上的阶级制度。张开泰继续道：“努尔赫家是当代严君，他的统筹能力或许不如夏侯玉书，但论个人战力，2个夏侯玉书也不是他的对手。努尔赫家不仅是4品巅峰，还是双体系的4品巅峰。出征之前，我们甚至已经做好用2个或3个4品去换掉他的准备。谁想我们连盐都攻不下。”许七安冷静地扫了一眼在座的将领，见他们神情凝重，似乎因张开泰的讲述而产生些许消极和沮丧，当即点头，没有再问。听着战友讲述敌人的强大，是一件很打击士气的事情。战争方面，许七安没有经验，便不再参与，半闭着眼思索着。他的沉默倒是让几个知道许英罗是兵法大家的将军非常失望。双体系的4品巅峰有点难搞啊。许七安在心里权衡再三，发现自己并没有能力战胜对手。首先，不同体系的手段叠加能产生质变的效果，就像许七安当初凭借儒家的法术书籍暂时成为全才，以一人之力压服李妙贞和楚元稹，而当时他的比2人要低2个品级。其次，4品也是有强弱的，李妙贞这样晋升4品半年的后起之秀，遇到哪些4品巅峰级的强者，基本是被按着锤。双体系的4品巅峰
什么概念？3品之下，能打他的不多。我的天地一刀斩加太平刀，能对4品高手造成威胁，但只能对李妙真这样偏弱的4品，而且未必能斩中对方。佛门狮子吼的震慑效果，对精通元神领域的巫师是不奏效的，斩不出那一刀，我就完犊子了。神书大师也没醒，你永远叫不醒一个挂机的人，哪怕说出 NMSL。儒家魔法书是很强的辅助，但我没有浩然正气护体，用得太狠，自己先死；用得不狠，根本杀不死4品巅峰的双体系。仔细审视了一遍自己的手段，许七安有些泄气。不开挂的情况下，以5品之身杀4品巅峰双体系，太勉强，几乎不可能办到。哪怕他联合李妙真和张开泰和3人之力打一个努尔赫家，肯定没问题。可燕国和康国的军队里不缺高手，而且还是8万人马。岳阳关外，天空蔚蓝，荒凉的平原上密密麻麻的军队缓缓推进，依次是炮兵、步兵、骑兵，层次分明。而在炮兵之前是6架巨大的工程车，由28匹弩马拉着。这种工程车是燕国根据兵部泄露的图纸制造的，可升降最高能有7丈，足够应付大部分城墙的高度。至于那些建筑在险关中的，纵使高度够了，工程车也开不进去。这也是魏渊攻城没有携带工程车的原因。燕国关卡险隘，多是依仗地利，工程车没有用武之地。骑兵阵容中，努尔赫家骑乘在一匹体格高大异兽背上，外形似马，周身覆盖漆黑鳞片，额头突出一根尖锐独角，晋国的独角灵兽。努尔赫家的这头坐骑还不是一般的独角灵兽，与夏侯玉树的爱驹是一母同胞的亲兄弟，都是晋国马场里那匹通灵妖兽的子嗣红熊老弟。玉阳关只有2万不到的守军，你评估一下多久能攻下？鬓角花白的努尔赫家扭头看向身边一骑，那是一个身材粗壮穿着玄色盔甲的汉子，左脸有一道竖刀疤，直接从眉毛到下巴，这道刀疤不但破了相，还毁了一只眼，所以是个独眼。这位独眼汉子的身份同样尊贵，是康国国君的亲弟弟苏古都红熊。红熊人如其名，此人天赋异禀，履历惊人，在练精进时就曾一拳把练气境武夫打得骨断筋折。康国上至庙堂，下至江湖，此人的修为能排进前20。苏古都红熊眯着眼，遥望着玉阳关巍峨的城墙，咧了咧嘴。最多半个月。努尔赫家摇摇头，我说5天，当然如果情况如我所料，那么或许3天就够了。苏古都红熊凝眉看他，努尔赫家笑道，魏渊死了，大凤氏族士气低迷，见到我们这8万人马兵临城下，又是一个打击。另外大凤的高频武者多半已经折损在晋山城，小小一个玉阳关能有几个高手？便是有，又够不够我们杀呢？苏古都红熊缓缓点头，身材魁梧的半百男人继续说道，再者我们的士族气势正盛，魏渊实在总坛，大凤军神死在我们巫神教总坛，换个角度是不是很振奋人心？他们这次进攻玉阳关是奉了巫神教总坛的命令，伊尔布国师传达的命令言简意赅，杀人，能杀多少是多少，杀得了多少就杀多少。重演40年前的屠戮千里。努尔赫家望着城头烈烈招展的大凤旗帜，眯着眼嘿一声，魏渊屠戮我燕国子民，动摇我巫神教气运，而今轮到我们来撼动大凤的气运了。动摇气运很简单，就是战争，就是杀人。国家是由一个个人组成的，人口越庞大，气运越强盛。万人小国和千万人级别的大国，哪个气运更强，不言而喻。延康2国联军停了下来，脚步声、车轮声、甲胄碰撞声尽数消失，寂寂无声。许七安随着张开泰等将领登上城头，遥遥俯瞰8万人马阵列整齐，像一个个切割好的豆腐块。这8万人马给人感觉宛如蚁群渺小，但黑压压密麻麻，同样让人觉得窒息，压迫感宛如潮水。城头的手足脸色肃然，如临大敌。张开泰按着刀柄，神色肃穆，俯瞰着城下大军，沉声道，巫神教和妖蛮不一样，妖蛮什么都没有，只有骑兵。和妖蛮在沙场上冲锋拼杀，我们输多赢少，但妖蛮也很识趣，极少攻城。但巫神教有火炮、车弩，有攻城器械，也有擅长以复攻城的部族。许七安提议道，你不是说魏公打穿了燕国腹地吗？燕国本就损失惨重，现在又集结兵力，他能有多少兵力可以调度？也许他们内部现在空虚得很，咱们能不能绕后偷袭燕国国都？张开泰摇摇头，没那么简单的。努尔加赫不傻，他肯定留下了最低限度的兵力来守城，然后坚壁清野。我们的火炮数量有限，耗不起攻城战了，别到时候火炮没了，城还没攻下，岂不是赔了夫人又折兵？燕国的国都连魏公都没办法短时间攻下，何况我们呢？如果打其他城池，战线拉得太长，敌人能很轻易地断我们的粮草，派出去的兄弟就白白牺牲了。
许七安缓缓点头。这时他看见一骑出列，以他的目力，隐约能看清是个魁梧的男子，两鬓双白，双眸锐利如刀，气势凛冽，胯下一匹黑灵异兽神俊凶恶。努尔赫加，他心里做出猜测。然后包括许七安在内，城头的手足们看见这位燕国的国君高举佩刀，调转马头，朝着自己的军队咆哮道：燕国的儿郎们，半月前大奉军队入侵我们的领土，连屠7座城，父母兄弟被屠戮，家园故舍被烧成焦土，深仇大恨，你们忘了吗？燕国大军发出排山倒海般的怒吼。没忘。努尔赫加继续咆哮，这是我们的仇恨，但并不是耻辱。半月前魏渊战死在径山城，被我们巫神教诛杀，他用自己的生命为他的行为付出了代价。堂堂大奉军神不过如此，大奉引以为傲的军神被我们巫神教轻易诛杀，成了我们阳明九州的踏脚石。现在是时候让羸弱的大奉品尝我们的怒火。我们要让大奉知道，巫神教疆域不容侵犯，杀我国人者必将血债血偿。他每说一句，燕国士族的气势就长一分，信心也长一分，到最后气势如虹。康国军队同样受其影响，斗志昂扬。这番演讲非常成功，因为他有一个扎实的基础，牢固的依据。魏渊被我们巫神教诛杀了。径山城战役结束的这半个月，延康靖三国大肆宣扬魏渊在总坛被诛的消息，让三国子民、将士甚至江湖人士都无比振奋。甭管巫神教的宣传是否存在避重就轻的嫌疑，事实就是事实。尤其燕国人听闻这个消息，可谓是举国欢呼。那个在山海关战役中威名赫赫，让当年参与此战的老族闻之色变的大奉军神，还不是被我们巫神教诛杀？原本怨声载道的百姓转怒为喜，失去信心的军队重新斗志昂扬。城头，许七安脸色阴沉，努尔赫加刀锋遥指玉阳关，喝道：攻城！一声令下，战争打响。延康两国的2座万人部族率先冲锋，他们推着3架工程车，抬着10几米长的梯子，扛着数百斤重的工程锤。在他们身后，弓箭手、火炮、车弩齐齐开火，掩护部族攻城。城头上鼓声如雷，号角长吹，轰轰轰！架在女墙上的火炮次第开火，一枚枚火炮砸入敌军，炸得血肉横飞，残肢断臂飞溅。嘣嘣嘣！床弩发射声清越，一道道凝聚白光的弩箭射向远处。弩箭的杀伤力要逊色火炮，但射程和穿透力要更胜一筹，所以弩箭对准的目标是更远处的炮兵、车弩以及敌军高手。6品铜皮铁骨之下，没有武夫能挡法器弩箭一击，而即便是6品，硬吃一箭也得重伤。除了火炮和床弩外，数千名士卒弯弓搭箭，朝下方劲射。半炷香时间，死在冲锋中的部族就超过1000人。喊杀声、惨叫声、火炮轰鸣声、弩箭发射声交织成血肉模糊的画面。能缓缓推进的只有工程车。工程车体型巨大，以钢铁和木材混合做成骨架，即使挨上几炮也不会造成太大损伤。上面还有高频武夫守护，防止火炮和弩箭破坏。每一架工程车的钢铁舱里都有近100名精锐汉族，这些人一旦登上城头，就能短时间内在火力往上撕开一道口子，减轻下方攀爬，以负低士卒压力。盯着下方攻城士卒的许七安目光一转，发现有一架工程车已经逼近城墙，炮兵急匆匆地抬高炮口，瞄准那架工程车。几枚炮弹下去，只是让它剧烈震颤，出现裂纹，无法摧毁。太平！许七安轻轻一拍后腰，太平刀铿锵出鞘，呼啸而去，暗金色的刀光迅捷如线，在几处承重支柱上轻轻一划，下一刻咔嚓连声，工程车4分5裂，沉重的钢铁舱轰然砸落，砸死数十名部族。绝世神兵无坚不摧。城头周遭的大奉将士爆发出响亮的欢呼，口中高喊许银罗，士气暴涨。远处骑兵阵营里，努尔赫加皱了皱眉，环顾四下，问道：那人是谁？不用旁人回答，努尔赫加就知道了，那个操纵飞剑破攻城车的年轻人是何方神圣。城头欢呼的士卒已经告诉他答案：许银罗，许七安，经察之年崛起的人物，大奉最耀眼的星宿。不说星宿并不合适，他的成就，他的影响力，说一声大人物不过分。努尔赫加喝了一声。据说这许七安是魏渊的头号心腹，他能有今时今日的成就，全靠魏渊一手提拔。可惜楚州屠城案中，此人被剥了官身。没想到啊，魏渊死后，他竟亲自来玉阳关了。啧，果真是和魏渊情深意重。苏古都红熊眯着眼，审视着城头的年轻人。此子修为不差，据说金刚神功让4品武夫望尘莫及。交谈间，两人都清晰地察觉到大奉守军的士气高涨，
斗志勃发。此子竟有此等声望，努尔赫加皱了皱眉，佩刀高举，喝道：“攻城！”第3座万人部族冲锋，如蚁群般涌向玉阳关。红熊，随我上城头会一会这位大奉的许银罗。努尔赫加朗声道。苏古都红熊知道他是要尝试斩杀那大奉银罗，打消大奉氏族重新掀起的士气和斗志。正有此意，独眼的红熊大笑道：“两骑冲出阵列，绝尘而去。”在2位领军者身后，跟随着30多位武者，修为有高有低，但最低的也是6品铜皮铁骨，可以依靠肉身在万军之中滚一滚的强者，没到铜皮铁骨境的都没资格冲锋陷阵。城头守将们心神一凛，普通士族的攻城尚还好说，高频武夫的攻城才是最头疼的，尤其在敌我高品数量悬殊的情况下。高频武者冲上城头大杀一气，纵使有己方的高手阻击打退，一场大战下来，周边的手足也死伤大半了。一位将领喝道：“准备神机弩！”早有准备的士族推出一架架模样古怪的车弩，这些车弩与寻常床弩不同，它有着巨大到夸张的发射筒，发射筒表面是一排排发射孔，这是专门针对高频武者的，它的攻击力不比床弩差，而且它的覆盖范围是床弩无法比拟的。覆盖式打击针对的是高频武者对危机的预警，这种神机弩的造价是床弩和火炮的10倍。发射，刹那间，不单是神机弩、火炮、床弩也在开火，目标是来势极快的，以努尔赫加为首的敌方高手。努尔赫加从马匹上腾跃而起，打出一道道拳劲，打散劈头盖脑射来的弩箭。他身后的高手顿时没了后顾之忧，骁勇冲锋。一道黑影从天而降，抓住努尔赫加的双肩，是一只模糊的展翼的巨鸟。努尔赫加打散第一波火炮和弩箭，望着城头沈笑道：“大奉就这点火力，不妨来得更猛烈一些。”燕国士族的士气大振，喊杀声骤然激烈，不顾一切的攻城。守城的将领们脸色一沉，他们看见自己周围的士族露出了惧意。当时时，城头轰的一响，一道金光砸向努尔赫加，砸得他在空中狼狈翻滚，堪堪于远处稳住身形。李妙珍召来飞剑，让他伏在许七安脚底，拖着他浮在半空。许七安手持太平刀，纵声回应：“燕国第一高手，就这点实力吗？”这回轮到大奉士族爆发欢呼，高喊许银罗。将领们松了口气，只要许银罗还在，大奉士族就不缺士气。努尔赫加拍了拍胸口，道：“五品。”巨鸟虚影双翅一震，带着他从天而降，扑向许七安。妙真无法腾空，在空中交手必输的许七安大吼一声。李妙真心领神会，操纵飞剑将他送回城头。另一边，苏古都红熊腾空而起，一气上城墙，其余高手则徒手攀爬城墙，这是火炮和床弩的射程死角。李妙真瞳孔褪去颜色，化作琉璃之色，他抬起手，掌心对准苏古都红熊。下一刻，苏古都红熊的佩刀叛变，把刀锋对准了主人的咽喉。他的铠甲叛变，发出格拉拉的响声，要把苏古都红熊勒死。苏古都红熊气机一震，将铠甲震成碎片，嗤嗤连声，碎铁片嵌入城墙，嵌入周遭手足的身体里。他狂奔着杀向天宗圣女，撞飞沿途的所有士族。李妙真翩然跃起，脚踏飞剑，呼啸如风。他竖起剑指，以元神之力驱使法器的手段，驱使散落在城头的兵器，召来2波规模庞大的钢铁洪流。苏古都红熊沈笑一声，双膝一沉，骤然腾跃，4品武夫的体魄顶着2波交汇的钢铁洪流，在火星4剑中坚定不移地扑向李妙真。一道黑影从侧面冲起，斜斜撞向苏古都红熊。那是张开泰。2人纠缠着飞出去，在城头撞开一个又一个坑洞。苏古都红熊掐住张开泰的脖颈，右拳凝聚4品拳意，轰然砸在他的面门。当！张开泰七窍流血，狗娘养的蛮子！张开泰不苟言笑的脸庞骤然狰狞，剑指点在苏古都红熊的胸膛，倾斜出黄黄剑意。苏古都红熊被这道5匹剑意打下城头，砸死一圈的己方部族，他胸口血肉模糊，疼得脸色扭曲，猛地一跃，又杀了上去。叮！许七安拔出太平刀，斩断努尔赫加的佩刀，同时抬起脚，猛地踹在努尔赫加腹部。燕军不可避免的后退，他左手握住许七安的脚踝，右肘对准膝盖，猛地下击。当！天地间一声红钟大吕，灿灿金光巍然不动。许七安顺势高踢腿，踢得对方踉跄后退，咧嘴道：“差了点，是吗？”努尔赫加周身血光缭绕，本就是4品巅峰的高手，气势再上一层。下一刻，许七安宛如炮弹般飞了出去，沿途撞散众多守城士族。他双脚在地面滑出10几米，堪堪稳住身形。努尔赫加轻笑一声，周边的尸体受到召唤，纷纷爬起，疯狂地攻击守城士族。他本人则再次消失不见，
突兀地出现在许七安面前，一拳打向面门。许七安似乎早有察觉，轻轻侧头避开，太平刀光芒暴起，在这位四品巅峰高手的手臂斩出一道血痕。星剑威力爆发，震荡对方元神。好刀！努尔赫加丝毫不受影响，望向太平刀的目光充满炽热，然后他一个头锤撞上来，许七安头疼欲裂，又一次倒飞。刚才那一头锤混合了四品巫师强大的元神之力。当当当，努尔赫加的拳头如暴雨般落下，打得许七安节节败退，打得金色的光浪荡漾。确实是块茅坑里的石头，又臭又硬。努尔赫加皱了皱眉。许七安持刀冲锋，努尔赫不慌不忙，加张开手掌，那里握着许七安的一片衣角。死！咒杀术，纸叶燃烧，一颗虚幻的金丹从许七安头顶升起。一颗金丹破万法，道门金丹。早知道对方是高品巫师，许七安自然会防备着他的咒杀术。两道交错而过，许七安回身抖了抖刀上的血迹。努尔赫加低头，腹部出现一道夸张的伤口，肠子隐约挂出，他轻轻一抹，血光闪烁间，伤口便恢复得七七八八。他似乎被激怒了，口中轻笑。许七安周边死去的士卒突然活了过来，不顾一切的扑击，张嘴撕咬他。努尔赫加趁势发起冲锋，抓住那一刹那的机会，成功贴身许七安。两名掌控化境能力的武夫快速交手，他们身体时而扭曲出诡异的姿态躲避攻击，时而无视惯性的连续出拳，外人无法看清他们的招式，看不清他们的动作，只听见一声声肉体碰撞的巨响。某一刻，终归只是五品化境的许七安气力凝滞之际，额头遭了严军一拳，紧接着便遭受到了可怕的连绵不绝的打击。高频武者抓住先机，是能一套连死其他体系的，根本不会给人喘息的机会，因为他们掌控化境的能力无视惯性，招式完美衔接。两道刀光腾起，两名将领一左一右夹击努尔赫加，打断了他狂风暴雨般的铁拳。呼呼，许七安剧烈喘息，只觉浑身都疼，喉中心甜，比力量比气机他都差了四品巅峰很大一截，何况对方还是双体系。怎么办？双体系的四品巅峰是三品之下最强一档，肉身和元神没有短板，能飞能操纵，防御强大，贴身肉搏可怕无比，还有巫师的血灵术修复伤势。我该怎么打？我该怎么打才能杀了他？念头刚起，一道黑影被砸了过来，那是刚才出手支援许七安的将领。许七安探手捞住他，以巧劲卸力，发现这位将领浑身骨骼尽碎，已经无力再战。中年将领咧嘴，满口血沫，喘息道：许云罗，我尽力了，这狗杂碎太强了。许七安点点头，别说话，休息吧，剩下的交给我。此时城头战况激烈，随着努尔赫加率高手破城，底下攻城的敌军压力大减，陆续的不停的有敌军士卒攀上城头，与大凤军队展开厮杀。尤其苏古都红熊，他依仗四品巅峰的体魄，硬抗李妙珍和张开泰的攻击，在城头大开杀戒，肆意破坏。纵使自身不断受伤，但与他而言，先破坏一通，杀不过逃走便是。毁了大凤军队的守城法器才是王道。不行，不能让他们这么杀下去了，损失太惨烈，对将士们的士气是巨大的打击。行军打仗最怕的就是消极，必须打退他们，必须打退他们。我有骆玉衡的符剑，可以杀他，但他在地书碎片里，要取出他，动作太明显。努尔赫加是四品巅峰武夫，他肯定会有防备。心里想着，许七安还是明目张胆的探手入怀中，轻扣玉石小径背面，取出一页纸张。魏公打到你燕国国都，杀了那么多人，燕国还有多少兵？这次攻城，把剩下能打的基本都召来了吧？许七安试图说话转移注意力。你努尔赫加是赌上燕国的国运了吗？努尔赫加冷哼一声，没有反驳，因为这是事实。其实8万大军里，大部分都是康国的军队，燕国士卒占不到30%，因为实在没那么多兵了。魏渊几乎打残了燕国，反倒是康国，因为临海没有被魏渊率铁骑践踏，兵力保存尚算完整。这一战打完，燕国至少50年才能恢复国力，而这场攻城战若是败了，几乎就此一蹶不振。这次攻城，努尔赫加没有调动飞兽军，国军不是赌徒，他要给燕国留一支王牌部队，留一点种子，尽管这支部队数量不多。努尔赫加心痛如绞，然后盯着他的手，你手里拿着的是什么？许七安无所谓的抖了抖纸页，你不是看见了吗？努尔赫加摇头，不，我说的是另一只手，刚才什么东西藏那里了？草！许七安心里暗骂一声，迅速燃烧第2页纸张，沉声道：禁杀生，佛门戒律。就在这时，一道虚幻的黑影降临在努尔赫加的头顶，隐约是个僧人。努尔赫加沉声道：无效。当年山海关战役时，努尔赫加杀过不止一位僧人，他召唤僧人的阴魂，可比许七安要迅速便捷许多。
但努尔赫加拆招后快速暴退，但他预料错了，许七安根本不准备对他使用杀手锏，转身狂奔，而后跃出城墙，过程中大吼道：“妙真，带我过去！”飞剑呼啸掠空，许七安踩着飞剑掠过城头，目标是苏古都红熊。红熊！努尔赫加脸色一变，他不知道许七安有什么手段，但刚才那小子握住那个东西的瞬间，他便心神不宁。武者对危机的直觉异常敏锐，他尚且如此，何况苏古都红熊？苏古都红熊正杀的兴起，不断屠戮大凤氏族，毁坏火炮和床弩，心中警兆大声。听到努尔赫加的提醒，他本能的想跃下城墙，不做犹豫。但天宗圣女比他更快一步，操纵飞剑迎接许七安的同时，他已阴神出窍，发出无声的尖啸。包括张开泰在内，周边武夫士族脑海嗡的一阵，刹那的眩晕。仅是刹那，吼！一声震耳欲聋的狮吼响起，无缝接续。踩着飞剑的许七安逼近，朝苏古都红熊甩出了符剑。煌煌剑气浮于天地之间，苏古都红熊眼里映出剑光，他的眼神，他的表情露出了深切的绝望。下一刻，万念顿消，骆玉衡的剑气直接带走了他半截身躯，胸口以上保存尚好。许七安一跃而下，站在墙头，射来苏古都红熊的头颅高高拎起。他深吸一口气，爆发出雷霆般的怒吼：“敌酋已死！众将士，杀敌！”城头爆发出山呼海啸般的欢呼声。大凤守军，上至将领，下至士卒，此刻热血沸腾。下方敌军一片大乱，尤其康国部族，他们看见自己的首领被斩后，有的悲痛大哭，有的开始撤退，仓皇逃窜。先前气势如虹，此时丧家之犬。许七安。努尔赫加脸色阴沉似水，从牙缝里挤出这3个字。第一轮攻城，康国军队的最高首领就死在城头，这固然是极大的损失，但真正糟糕的是溃散的士气。两国联军凝聚起来的士气被许七安那一剑打消了大半。沙场征战，士卒全靠一口士气撑着，兵败如山倒，指的就是这口气没了。我看你还有多少底牌，他咬牙切齿地说。你尽管来，老子底牌多的是。许七安隔空挑衅道。努尔赫加不再废话，跃下城头，召来巨鸟虚影，带着他返回阵营。康国士族的军心已经乱了，继续攻城只是送死，他必须先回去稳住军心，重整旗鼓。好在他这位严军的声望、武力都远胜苏古都红熊，有他在，大军就能稳住。咚咚咚，鼓声如雷，敌军大规模撤退，丢下近5000名士卒撤退。残阳似血，大凤守城军在如血的夕阳里沉默地清理着敌人和同袍的尸体，清理着残肢断臂。民兵背着军备上城头，补充弩箭和火炮，修补残破的城头。第一轮攻城就打得如此惨烈，血染城头。但士卒们眼里有光，因为他们有信仰，有主心骨。骆玉衡的符剑用完了，我为数不多的底牌耗尽。许七安心情略有些沉重，默默地看着这一幕。他问道：“损失了多少兄弟？”身边的张开泰咧嘴，露出一个难看的笑容：“1300人，狗娘养的！才第一轮攻城就死了我这么多兄弟，但损失最大的是火炮和床弩，这玩意需要数十来维修，而且非一朝一夕能修复。”他叹息道：“明日死的人怕是更多，还好有你，不然这一战死的还要更多。”张开泰说完，瞥见许七安痉挛的手，笑容一点点消失。“你伤势怎么样？”许七安沉默了一下，缓缓摇头：“我的伤势还好，休息一晚就成。只是……”他顿了顿，没有往下说。张开泰皱了皱眉。沙场之上最忌讳隐瞒情报。许七安犹豫一下：“我没底牌了。”旋即陷入了沉默。许久后，张开泰叹口气：“你走吧。”这个平日里不苟言笑的剑客苦笑道：“我差点忘了，你还是5品，兄弟们都以为你的绝顶高手，比我们都强大的那种高手。我不会告诉别人的这个秘密的。我就说你去请援兵了。你既没了底牌，那就不适合再留下来。明日努尔赫加肯定会死盯着你杀，不管是因为报仇，还是为了振作士气。”他走到墙边，一手扶着女墙，一手指着遥远处升起篝火的敌军，咧嘴道：“你看，现在军心已经稳定了，有努尔赫加在，康国军心乱不了，说不定明日带着仇恨攻城，更加舍生忘死。我走了，好不容易凝聚起的士气，就又散了。”许七安摇摇头：“你当然得去请援兵，去通知朝廷，李道长能御剑飞行，速度很快。在援兵来之前，我会尽量守住的。我就不走了，魏公留在了这里，我的兄弟们也留在了这里，我也该留在这里。我们要是走了，后方的百姓怎么办？40年前，巫神教曾经屠杀过香津域3州，不能重蹈覆辙。”这个男人说话的时候坦然而平静。瓦罐不离井口破，将军难免阵前亡，都是好归宿。
没有援兵的，不会有援兵的，至少你们看不到了。许七安张了张嘴，终究是不忍心把这个真相告诉他。这时他看见一名将领单手按刀，在城头缓步前行，边走边吼道：玉阳关外就是襄州的百姓，我们已经退无可退，这是巫神教最后的反扑，只要撑过这一次攻城，就能奠定胜局。我们还有朝廷的援兵，一定要撑到援兵的到来。那名将领旋即看到许七安，振奋道：有许银罗在，巫神教就休想攻城。那努尔赫家明日再来，定让他有来无回。周遭的士族们眼神骤然亮起。今日许七安力战努尔赫家，击杀苏古都红熊，并敌军打退，这是大家有目共睹的。不愧是许银罗，那一剑真是漂亮啊！有许银罗在，巫神教就不足为虑。他总是那么让人安心，他总是能把事情办得漂漂亮亮。他从未让大凤百姓失望。在一簇簇期盼的目光里，许七安默默前行。他来到一处无人的角落，俯瞰着远处安营扎寨的敌军，愣愣出神。刚才那些士族崇拜的目光让他有些惭愧。你走吗？不走的话可能会死。身后一袭潇洒道袍的李妙真出现。许七安沉默了许久，笑着回应：我像是会走的人吗？你犹豫了。李妙真摇摇头。你刚才没有拒绝张开泰，不是吗？一本书丢在他面前。李妙真低头看去，是一本薄薄的几乎只剩封皮的书。没了，只剩一页了。许七安望着远处，低声道：我不想走，但我没有底牌了。人得承认自己的缺陷，我最大的缺陷就是不够强。赵守赠他的法术书籍已经濒临耗尽，只剩一页是儒家的言出法随。再好用的东西也终有耗尽的一天。从奔赴楚州之后，他尽管已经很节省，但用了这么久，耗得差不多了。你在菜市口斩杀2个国公的时候，怎么没见你觉得自己不够强？李妙真清晰地看见眼前这个男人的肩膀颤抖了一下。他望着他，目光里有着怜惜和哀伤。魏渊死了之后，你的脊梁就像断了一样。虽然你装得发若无其事，但我能感觉到你慌了。没了这个靠山，你做什么事都没信心了。叶枫呼啸，带着丝丝刺骨的寒意。许七安轻声道：你说的没错，以前我能意气风发，是因为我有太多的依仗。魏公总能帮我摆平朝廷方面的压力，帮我挡住官场上的阴谋阳谋，给我最好的资源。我有什么疑问，有什么困难，有什么不解的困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找他。包括当初紫莲妖道锁定我，魏公统统都替我摆平了。有他在，我做事就无所顾虑。斩杀国公后，皇帝对我一忍再忍，现在想来，不只是因为监政，其中也有魏公的在为我遮风挡雨。他并不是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全京城都知道我是他倚重的心腹，皇帝也得忌惮他。可他突然说走就走，我很痛心，很茫然。那道身影依旧笔挺，但在李妙真眼里却又显得孤单细数下来。乍一看他外挂很多，靠山很多，其实真正能依靠的只有魏渊而已。监政目的不明，信不过。神书借他躯壳温养断臂，说沉睡就沉睡。只有魏渊会不计回报的有求必应，为他遮风挡雨。他的风光，他的声望，他的意气风发，都是建立在有人为他抵挡压力的前提下。李妙真咬了咬唇，顿了顿，他声音嘶哑地说：根本不会有援兵，先帝肯定会从中阻扰，一拖再拖，即使最后有援军到来，这些人也看不见了。可我不敢说，我一说军心就彻底涣散了。可我确实打不过努尔赫家，那些普通士族什么都不懂，天真的以为我所向披靡。你走吧，我想一个人静一静。原来那个男人对他真的这么重要啊，重要到失去了那个男人，他的瞬间垮了。他是守城士族们的信仰和依靠，可他的依靠呢？他的依靠坍塌了，他变得慌张，变得惶恐，变得不自信，再不复当初的意气风发。李妙真走了，带着黯然和失望。许七安坐在城头，眺望着远方夜色。远处篝火熊熊，星罗棋布，火光中隐藏着一位位刽子手。他在凄冷的夜里终凝立许久，摸出了魏渊的信。魏渊死了，他最后的一丝侥幸熄灭，终于可以看颜了。许七安，不出意外，这是我的绝笔。还记得我曾经告诉过你，这个世界远比你想象的残酷。此次带兵出征是为了封印巫神，如圣当年封印巫神涉及到超品的一个隐秘，我不能在信里告诉你太多。如圣逝世后，1000多年来巫神积蓄力量，初步冲破了封印，这对中原、对人族，甚至对九州都是一场灾难。儒家衰弱至今，已无力封印巫神。自山海关战役后，监政便不问世事，我始终看不懂他想做什么。大奉国力衰弱至今，封印巫神，舍我其谁？我辈读书人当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这是你说的，赵守带我去过亚圣殿，说的真好，不愧是我选中的继承人。
此战后，巫神教或许会倾力反扑。我仿佛遇见了香金玉三州血流成河，他们是为了动摇大凤的气运，与先帝里应外合，散去大凤最后的气运。以你的能力，想必已经知道这个秘密了吧？你是我看中的人，我对你始终抱着最高的期待。中原动荡已在所难免，你是大凤最后的希望，大凤一半气运在你身上。如果你心里有了某个决定，你去找招手吧，我有东西在他那里。许七安视线似乎模糊了，他翻过这页信纸，看向第2页。你不是一直想知道我的往事吗？人生不如意事十八九，可与言者无23，便与你说说这23。我祖籍豫州，父亲是豫州知府。40年前，巫神教攻陷香金玉三州，彻夜不息地屠城，我全家死在了那场屠杀里。母亲把我推进枯井中，得以逃过一劫。我在井中吃着苔藓和虫蚁，躲了7天才赶出来。巫神教撤兵了，留下满目疮痍的大地和尸骨，我亲手埋葬了家人。那时候浑浑噩噩，不知道人生该如何走下去，甚至有过轻生的念头。但仇恨的火焰支撑着我，咬牙撑下去。我徒步走了数千里，去京城投靠了上官家。上官培是我父亲的至交好友，也是同窗，两人年少时结伴游学，曾遭过山匪，是我父亲舍生忘死救了他一命。来到上官家的第1天，我相逢了一生中的挚爱。那是一个美好的春天，鲜花开满花园，空气中夹杂着让人舒心的芬芳。树影下有姑娘拈花微笑，那一刻我如遭雷击，这将是我一生要守护珍惜的姑娘。她叫上官溪雪，也就是后来的皇后。当时我并不知道她是此生求而不得的女子，也许我的命运在见到她的那一刻起就已经注定。在上官家的几年里，是我人生最开心的时光。上官培待我如子，不，比亲儿子还好。我跟着他读书，日夜不辍，渴望将来考取功名，迎娶她过门。贞德30年，贞德帝驾崩，元景继位，皇帝选妃。上官培等这一天等了很久，当时的他只是一名小小的御史，渴望着往上爬。姿色倾城的溪雪是他重要筹码，他打算把溪雪送进宫。无奈之下，我和他试图私奔，离开京城，去一个没有人能找到我们的地方。我愿意抛弃前程，他愿意抛弃荣华富贵。可我当时只是一介书生，出逃没多久就被抓了回去。我永远不会忘记那一天。上官培，这个我父亲曾经舍命救下的人，这个我父亲的至交好友，这个口口声声说我是魏家独苗的男人，他让人把我净身了。你不是爱他吗？那我就让你永远陪他，后宫凶险，步步杀机。你真爱他的话，就守着他吧。这是上官培对我说的最后一句话。奇耻大辱，不过如此。我并不甘心接受命运，痛定思痛，开始苦学武道，希冀能做一个完整的男人，希冀能强大到带他离开皇宫。元景6年，我与他的往事被人告知元景，污蔑我与他对时，元景大怒，要废后杀人。恰好当时北方的独孤将军逝世，蛮族入侵，北境大乱，我便立下军令状，不凯旋，人不归。那是我发迹的开始。此后我修为越来越高，元景将他牢牢握在掌心。山海关战役凯旋后，我已举国无敌，元景偷偷将他藏了起来，并召见我，以他性命威胁，逼我自废修为。我答应了。监正骂我为情所困，目光短浅，我并不反驳。在我人生最灰暗的时候，是他照亮了我的世界，他就是我的光啊。而后20年间，我亲手杀了上官培，借福妃案杀了国舅，断了上官家的血脉，前尘往事也便一笔勾销了。随着权力的增加，我渐渐开始想着为大凤做些事，为百姓做些事。我以宦官之身屈居朝堂20年，试图挽救这个江河日下的国家，渐渐的不去看他，丈夫能许国是幸事。说起来，终究是我对不起他。我原以为此生将孑然一身，直到经察之年，你的出现让我欣喜，我终究是不孤独的，快哉！唯一的遗憾是，最后还是没能听见你唱那首歌，很有意思的歌。不过我的人生有太多的遗憾，便不纠结这些了。愿魏渊之后，大凤还有一个许七安。魏渊，呼，信纸燃烧，许七安张开手，让风把他带走。他在城头枯坐一夜。黎明，第一缕晨曦照在荒凉的平原上，照在染血的城头。咚咚咚，沉闷又响亮的鼓声回荡，苍凉的号角吹响。延康两国的部族再次攻城，黑压压的宛如蚁群。努尔赫加坐在马背上，大凤手足惊醒过来，拎着武器就上了城头。靠着女墙休息低士卒，睡觉还握着刀，此刻纷纷醒来，脸上带着疲倦，眼里燃烧着杀意。瓮城内，张开泰提着佩刀，大步昂扬地冲出来，迎面就看到一袭青衣站在墙头。这一刻，他险些惊呼出声，以为印象中那袭青衣活了过来。许七安，你……张开泰神色复杂，不能再让努尔赫加他们登上城头，这样我们损失太大，根本守不了多久。许七安没有回头，这个道理张开泰当然知道，但不守，难道到城下死战？
整整7万精兵，杀也杀到手软，更何况还有努尔赫加等高手，下城头只有死路一条。这时他听许七安说：“我去凿阵，这样能减轻将士们的压力。”张开泰大怒：“你疯了！”许七安摇头：“我没疯，不但能减轻将士们的压力，还能鼓舞人心。如果可以，我会杀了努尔赫加。”杀了努尔赫加，张开泰觉得他真的疯了。身后是魏公的故乡，他旋即补充了一句，让张开泰再也说不出话来。李妙贞踏着飞剑掠上城头，面无表情，眉眼阴郁。他先俯瞰下方喊杀震天、冲锋而来的敌军，而后像是感应到了什么，侧头看向了站在女墙上的一袭青衣。妙贞，借你金丹一用。他目光清亮，气质沉凝，眉宇间那股张扬的义气重现。李妙贞瞪大了眼睛，身负天宗心法的他清晰地感觉到这个男人隐约间有了蜕变。李妙贞愣愣道：“你……”他笑容璀璨：“我入4品了，蓝还要走多少路才能成长？也许是一生，也可能是一夜之间。一夜入4品，4品的许七安有多强大，没人知道。”李妙贞一瞬间视线有些模糊。好，失去金丹对于道门修士来说等于暂时了根基，失去了修为，再多的金丹也敌不过他展颜一笑。城头上爆发出一声义气张扬的咆哮：“大凤武夫许七安前来凿阵！”大凤民间传说，银罗许七安在云州独挡数万叛军，以一己之力平定叛乱，他岂能让百姓失望？天地间，一袭青衣吞下金丹，纵身跃下城墙，伴随着响彻云霄的咆哮声，城头的手足纷纷愕然。马道上搬运雷木，弩箭的士卒和民兵们丢下了手中的活计，不顾一切地扑向女墙。许银罗要凿阵，7万多敌军来势汹汹，杀个3天3夜也杀不完。尽管士卒们对许银罗奉若神明，他们和市井百姓不同，久经沙场，知道人力的极限。凡人怎么可能做到一人独挡7万余人？站着不动给你杀，也杀得手软，杀得力竭，何况是敌方精锐部队？别探出头，你们想死吗？一位将领见状勃然大怒，咆哮道：“守城，这是你们的任务，开炮，都他娘的给我开炮，别愣着！许银罗是凿阵，是为了减轻我们的压力，你们就算死也得给我守住。”是！山呼海啸般的应和声，士卒们一个个红了眼眶，咬牙切齿，能跟着许银罗保卫疆土，死也无憾。古时有天子守国门，今有许七安一人凿阵，皆是可载入史册的壮举，军心前所未有的凝聚。轰！那道腾起金灿灿光芒的身躯，以粗暴不讲理的姿态重重砸落在城下，大地猛地一颤，炸起的冲击波把方圆10几米内的敌军化作肉块，破损的甲胄、残破的刀刃被震得浮空。许七安左手一压，气机笼罩甲胄、刀刃等碎片，瞥了眼两侧，前方挥舞钢刀杀来的敌军，袖子用力挥舞，甲胄、钢刀、长矛等物朝着4面8方击射。前头冲锋的士卒脑袋突然炸裂，手臂砰地折断，胸口出现拳头大的空洞，死状各不相同，但这并不能让敌军畏惧，依旧奋不顾身地冲杀上来。许七安起初挥舞出刀芒，将4面8方涌来的敌军砍瓜切菜般的斩杀，无人能近身。很快他就改变了战法，气机含而不发，以金刚神功的体魄化尽武夫的身手以及太平刀的锋芒与敌军肉搏，身陷敌营，环顾皆敌，气机能省一点是一点。4品终究是人，人就有极限，以一人之力凿阵，想杀穿数万敌军，他需要顾虑的首先不是敌人的强大，而是体力。魏渊曾经和他叨唠过，当年山海关战役中，其实大部分高品武夫都是死于力竭。战法一变，瞬息之间，起码有数十把钢刀从4面8方斩来，武者对危机的预感让许七安捕捉到每一位敌方士卒的动作，却无从躲避。这便是真实的战场，乱刀砍死高手的战场。噗噗噗，许七安或刺或挑，或砍或挥，收割着一名敌族的性命。当一名敌族纵身跃起，钢刀狠狠砍在许七安头顶，精炼钢刀瞬间卷刃，许七安反手挥出太平刀，把这名敌族腰斩。他没有回头，坚定不移地向前挺进，凭借武夫体魄硬抗刀枪剑戟，死了200-300人后，敌族悍不畏死，前仆后继。死了500-600人后，敌族双目赤红，反被激起凶性。死了700-800人后，渐渐的有人开始游击、缠斗，摘下腰间军弩射击，而非持刀硬上。走开！火器营的营长勃然大怒，一把推开炮兵，紧接着一脚踢在炮架，踢得数百斤重的重炮调转了炮头。这位营长亲自填装炮弹，校准，点燃引信，炮身亮起一枚枚扭曲的符文，从炮身向着炮口蔓延，蓄力完毕。而后轰的一声，整座重炮猛地往后一退，
炮弹激射而出，沿途撕裂士卒身躯。许七安提前捕捉到了危机，但是没有躲，挥舞太平刀斩向炮弹。震耳欲聋的爆炸声里，围攻许七安的士卒被这股可怕的气浪撕得四分五裂。滚滚尘烟中，一袭青衣染血的大凤绫罗巍然不动，除了衣袍遍布焦痕，毫发无损。他持着刀缓步前行，前头的敌卒面露惧色，畏畏缩缩的不敢上前，纷纷推开，竟不敢挡他去路。许七安抖了抖刀锋血迹，狂笑道：康颜两国的孬种，竟无一人是男儿。城头大凤将士热血沸腾，怒吼着回应，吼得面红耳赤，青筋怒战。一时间士气如虹，竭力地抛下雷木，射出弓箭、床弩和火炮。相比起昨日，有了许七安一人一刀凿阵，手足们的压力确实减轻了许多。到目前为止，伤亡极小。远处骑在马背观战的努尔赫加皱了皱眉，城下有一个体魄无双的莽夫凿阵，城头有火炮、弓弩辅助，仅是这一刻钟不到，己方的伤亡又超出了他的心理预期。攻城本就是以10命换1命的苦差事，再给这小子杀下去，损失惨重倒也罢了，士卒们被杀破胆才是重大损失。他的底牌不知道还有多少。努尔赫加环顾四周，大喝道：延康两国的勇士们，谁去斩此辽首级？冲锋营第2营愿去杀敌。部族阵营中一位将领大吼道。这位将领穿着漆黑重甲，手中提着一口重大80斤的陌刀。康国的将领都喜欢使这种兵器。努尔赫加问道：你叫什么名字？阿里白。那将领大吼道：好，准你带2营出列，将此辽的人头提回来见我。努尔赫加朗声道。营长阿里白一加马副出列，调转马头，望着身后的士卒，咆哮道：你们是不是孬种？亲眼目睹许七安凶威，内心难免产生惧怕的康国士卒听到质问，眼里瞬间燃烧起怒火。沙场征战之人最不缺血气。阿里白手持陌刀，继续咆哮：大将军战死城头，我等若不攻下此城，回去也是一个死字。破了城，斩了这个嚣张的大凤匹夫，回去就能加官进爵。士卒们的热切之情瞬间点燃。阿里白仍旧不满足，怒吼道：大将军便是死于此辽手中，奇耻大辱，血海深仇，不得不报。那2000部族发出排山倒海般的怒吼：奇耻大辱，不得不报。见状，阿里白不再说话，一加马腹冲锋。2000部族紧随其后，声势浩大，仇恨军功交织出汗不畏死的士气。城头张开泰等将领脸色微变，不可遏制地升起担忧情绪。我得去帮他，不能让他一人凿阵。张开泰顺势登上城头，他的担忧是有道理的。巫神教军队的军级制度与大凤相差不大，10人一伍，伍长必是练精进；15一队，百夫长必是练气劲；10队一营，到了营长，则按照兵种的不同以及军功的多寡来安排。火器营这样的部队，因为不需要身先士卒，营长的修为通常练神经便够了，撑死了铜皮铁骨。骑兵营和步兵营的高级将领才注重修为，身先士卒最容易牺牲，其中有以步兵最危险。因此阿里白虽是营长，修为却是实打实的5品化境。可想而知，许七安要面对的是怎样的围攻，是怎么样的一群高手。加之周遭被他杀怕了的第一波攻城士卒，肯定也会借此机会反扑，争人头抢军功。你不能去！李妙真蹙眉拦住了冲动的武夫，摇头道：你这一去，努尔赫加率高手攻城怎么办？我没了金丹，无法牵制他。你终究是要回来救援的。另外，敌军还有3座万人部族阵没动，还有骑兵没动。你这一去，努尔赫加哪怕拼的损失惨重，斩了你也是赚的。许七安一人凿阵，本就是送死的行为。延康联军巴不得大凤高手下城，求之不得。他们还省了攻城的麻烦。李妙真继续道：许七安为什么要独自凿阵？是为了让你下城去的。他是为了牵制下方的敌军，减轻你们的压力，减轻伤亡。而努尔赫加忌惮他的底牌，会试图让军队耗尽他的气力，逼他施展底牌。他凿阵才能让对手忌惮，明白吗？他是在用自己的安危减轻你们的伤亡。别意气用事。顿了顿，李妙真悠悠道：现在守军认为他所向披靡，士气正旺，你这一去就是救援。在守军们看来，许七安的无敌之姿就坍塌了。闻言，远处奔过来的将领停了脚步，打消了随张开泰下城助阵的冲动。李妙真说的话句句切中要害。李妙真环顾众将领：你们安心守城便是，他精疲力竭后自然会回来，到时候才要依仗你们对付努尔赫加等高手。张开泰默然，缓缓扫过周遭士卒，他们脸色亢奋，他们斗志昂扬，热血沸腾的和城下的那人一起战斗。这股无敌义气一旦破了，再想树立难如登天。张开泰被李妙真说服了，一定要回来，
几名将领豁然转头，看向那道金光灿灿的身影，独自一人朝着千军万马发起了冲锋。狂奔中，许七安甩出太平刀，暗金色刀光化作一线，一气斩甲18，最后被一名练神境的百夫长挥刀磕飞。太平刀回旋一圈，最终落回许七安手中。他急冲数十步，骤然跃起，化作旋转的螺旋刀光，宛如电钻一般，迎接着2000名士卒。噗噗噗，当当当，手持重盾的士卒身躯连带铁质盾牌一同被绞碎。许七安以蛮横不讲理的姿态清出一条血色之路，杀入了敌军腹地，而后旋身挥刀成圈，涟漪形的刀光扩散，斩灭一个个血肉之躯，再次清出一片无人地带。康国的士卒们迅速散开，阿里白调转马头，骑乘战马冲锋，陌刀的刀口朝下，借着马匹的冲锋之势，狠狠一挑陌刀。当脆响声里，陌刀一分为二，半截刀冲天抛飞。2名百夫长掩杀而来，一人手握长枪直刺许七安后庭，一人正面冲锋，挥刀斩他双眼。角度刁钻，纵使是铜皮铁骨，也不是真的无懈可击，浑身上下总有些防御稍稍薄弱的地方。许七安一脚踩下枪头，以此为轴，旋身在一脚将那名百夫长的头颅从脖子上踢飞，而后借着旋身之势用力劈出太平刀，刀气一闪即逝。那名百夫长身躯骤然分成2半，肠子内脏流淌一地。他身后数名士卒身体同步裂开，潮水般的士卒蜂拥而上，乱刀劈砍，看得金光闪耀，砍得脆响不断。3名武长隐藏在普通士卒中，趁着许七安换气之际，悍不畏死地扑上来，一人抱住他双脚，一人抱住他身躯，一人抱住他的握刀的右臂。这一刻，武者对危险的预警仿佛失效了，因为危险太多，数百把刀，数十根长矛，以及一根根冷箭，方寸之外皆是敌人。无穷无尽的危险让许七安无法提前预判到3名武长的出手，瞬间被抱住。呼呼呼，10几名士卒甩动着绳索，甩向许七安，套住他的脖颈，套住他的双手。更多的士卒甩动绳索，套住许七安。这些绳索都是用韧性极强的材料编织而成，它主要用于拉拽工程车、拖火炮上城墙等重型作业。五品化境以下的武夫想要凭蛮力扯断几乎不可能，而就算是5品化境，也不可能扯断10几根这样的绳索。何况许七安现在是脖子和双手全被套住。太平，许七安松口手，太平刀呼啸着飞行，试图斩断绳索，但旋即就被一个武长扑下，紧接着第2个、第3个、第4个，一连就各士卒用自己的血肉之躯压下这把绝世神兵，把他脑袋拧下来。一名百夫长大喝，士卒们纷纷弃刀，合力拉绳，每一根绳索都有数十名汉族拉拽。如何围杀一名高频武者？这群身经百战的部族经验丰富。许七安脖子不可避免的后仰，一根根肌肉凸起，脖子粗壮了一圈。他鼓动气机，双臂竭力合握，绳索的另一边是数十名精壮士卒，咬牙切齿地跟他决力。此时此刻，许七安是在3条线上，100多名精壮士卒决力。士卒们咬牙切齿，脸庞青筋暴突，竭尽全力。可就算是这样，双脚还是一点点地往前滑去，太可怕了。这个男人的履历太可怕了。阿里白射来一把佩刀，灌注磅礴气机，盯着与众士卒决力的大凤银罗，冷笑道：“狗东西，杀我这么多兄弟！你姓许的是魏渊的心腹，学他穿青衣，老子现在就用这把刀扇了你，破你的金身，让你跟他一样做个没种的阉狗！”许七安双眼瞬间赤红，他沉沉咆哮一声，脖子再粗一圈，身躯肌肉随之膨胀，撑起青衣，滚滚气机倾泻而出。嘣嘣嘣，3根绳索被硬生生拽断，士卒东倒西歪，成片成片的倒地。一袭青衣掐着阿里白撞出部族包围圈，人影抛飞。阿里白面露惊恐之色，挥拳打向许七安面门，同时踢起一脚，竭力反抗。但让他无奈的是，对方的金身坚不可摧。你也配入他？许七安摘下了他的脑袋，拎在手里。阿里白双目圆瞪，嘴唇微微开合，临死前似乎想说求饶的话，亦或者叫骂，但许七安没给他机会。冲锋营营长阿里白阵亡，死伤大半的冲锋营士卒惶惶不可终日，仓皇逃窜，再没有半点斗志。许七安拄着刀剧烈喘息，他的身后城头上是大凤士卒的欢呼声：许银罗无敌，许银罗无敌，许银罗无敌。方才见许七安被绳索缠住，他们心里瞬间揪起，刚才有多紧张，现在就有多畅快。不愧是许银罗，不愧是大凤的英雄，他果然是无敌的。此时的城头除了少数几处有敌军攀爬上来突破防线，大部分区域都守得稳稳当当。隐约之间，许七安和守军们仿佛形成了一股默契，前方凿阵的人不倒，后方就稳如泰山。死也要守得稳稳的。
许银罗一人独面大军，他们又有什么理由怕死？好，众将士一边指挥守城，一边露出了由衷敬佩的笑容。同样是四品，经历了这么久的凿阵厮杀，如果是我，气机差不多耗了大半。张开泰心里感慨，旋即一愣，他这位资深的四品尚且如此，该回来了，他该回来了。张开泰压低声音，语气急促。即使许契安天赋异禀，不能以寻常四品视之，但在如何天才，气机强配程度也不会比资深的四品强到哪里。也就是说，许契安现在气机消耗过半，该回来了，不然被努尔赫加绿大军高手缠住，就得被活活磨死。阵前，努尔赫加脸色骤然阴沉。四品，没看错的话，那小子四品了。五品不可能挣脱绳索，气机不可能如此充沛。他与许契安交手过，对这位大凤传奇人物的实力有几分把握。一夜入四品，这是何等的天赋！努尔赫加不管是一国之君的身份，亦或者双体系四品巅峰的修为，都有着一股三品之下舍我其谁的自负。此时对那位大凤的后起之秀破天荒地升起妒意。如日中天的声望，坚不可摧的金身，以及超绝的让人悚然的天赋，此人不杀，10几20年后必将成为巫神教的心腹大患，或许还真会让大凤再多一个魏渊。努尔赫加眯着眼审视着胸膛起伏的许契安，不禁森然一笑。一人凿阵，你许契安有多少气机可以沸腾？三品之下皆凡人，凡人就有极限。等士卒磨平了这股义气，便是他的死期。努尔赫加有丰富的沙场经验，在他看来，现在攻城还不是关键，关键是围杀许契安。大凤守军士气如虹，舍生忘死，最大的因素就是姓许的始终屹立不倒。杀了许契安，就等于打垮了大凤守军的信念和斗志，就如同阿里白的死，让冲锋营剩余的部族仓皇逃窜，再无战意。就如同昨日苏古都红熊战死，康国军队险些大乱。努尔赫加深吸一口气，声如惊雷：谁能斩下许契安头颅，赏黄金1,000两，10亿千户；斩下手足，赏金100两，10亿百户。轰！声浪如潮，两国联军沸腾了。黄金1,000两，8辈子也花不完。10亿千户便是封千户侯，在燕国，千户侯是仅次于万户侯的大爵位，子子孙孙荣华富贵。重赏之下必有勇夫。破阵营请求出战，骑兵营请求出战，陌刀军请求出战。两国联军战意勃发，跃跃欲试。那位主刀立的武夫，此刻仿佛已是砧板上的鱼肉，咬下一口就能子子孙孙荣华富贵。就算抢不到脑袋，抢条胳膊也够了。努尔赫加脸色严峻，大手一挥，准！叫嚣的大军反而一致，一时间估摸不准严军的意思，到底是那支部队出战。突然，骑兵营的统领暴喝一声：随我冲锋！一骑绝尘而去。他一动，后方的骑兵立刻跟上，人潮在马背上起伏，气势汹汹。陌刀军统领大急，都愣着做什么？随老子冲！陌刀军的将士纷纷议会，随着自家统领冲出阵列。下一刻，那些请求出战的部队倾巢而出，争先恐后，唯恐被抢走军功。那些没有请求出战的部队又气又急，像是媳妇给人抢了似的。足足2万人马，看你死不死！一名统领泄愤似的呸了一声，懊恼无比。大凤的那姓许匹夫注定死无全尸，怎么刚才就不够机灵，没请求出战，白白便宜了这些狗娘养的家伙。城头，张开泰等将领神色狂变，居高临下俯瞰，只见黑压压的人潮宛如鼠群，宛如潮水，尘埃滚滚。而在这千军万马前方，是一道血染的青衣。这一幕让城头的众将士头皮发麻。咕噜，一名手足喉结滚动，惶恐不安地说道：许银罗能挡住吗？咱们下去救人吧。许银罗会撤回来的。现在开城门，城下的敌军就会蜂拥而入，我们根本救不了人。一个士卒大声说：可不能看着许银罗有危险不顾啊，他需要援兵，需要援兵。看起来许银罗势不可挡的英姿彻底激怒了敌军，以至于他们不顾一切代价也要斩杀许银罗。手足们清晰地看见冲锋而来的部队里有冲阵无敌的骑兵，有一刀之下人马俱碎的陌刀军，有人手持盾身穿重甲的破阵军，全是一等一的精锐。而这些精锐明显不善攻城，所以这是冲着许银罗去的。就算是许银罗面对这么多的精锐部队也打不过吧。手足们心里忐忑，再怎么崇拜许契安，此时也忍不住为他担忧，提心吊胆。后方一群人为他担忧，反而是许契安本人竟巍然不动，似乎在等待敌军的到来。许契安上头了，包括张开泰在内，武夫们心里同时升起这个念头。这并非个例，武夫体系和其他体系不同，随着修为的增强，心念也会越来越无法无天，瞻前顾后的人是成不了高频武夫的。基于这个原因，沙场杀敌时很容易热血沸腾，不管不顾，
许多武夫就会杀着杀着身陷敌营，回不了头。张开泰心里陡然一沉，惶恐担忧的情绪在内心翻涌，顾不得维护许七安无敌的形象来鼓舞士气，看向众将领：你们在这里守着，我去救许七安。指挥使大人，我们与你一同去。几位高级将领不同意他单独出战。张开泰摇摇头：你们得留在这里，咱们都下去了，虎视眈眈的努尔赫家必定出手。我去救许七安，我去，他是我打更人衙门的后辈，我要替魏公护着。这一次李妙真没有阻拦，眼波盈盈地望着许七安的背影。他的金丹告诉他，那人还有余力，足够撑到张开泰去救人。敌军汹涌而来，宛如鼠群，双方距离不断拉近。100丈、80丈、50丈、30丈，冲锋在前的各部统领面露狰狞。骑兵们甩动着绳索，陌刀军扬起了重型军刀，破阵营高举盾牌，加快冲锋。没人看到许七安的指缝间，紫色的粉末纷纷扬扬，随风飘散。坚正赠予他屏蔽气运的法器被他亲手粉碎。再无东西能挡他磅礴气运，也再无东西能影响他摄取众生之力。许七安缓缓收刀入鞘，坍塌了所有气机，收敛所有情绪。以楚元稹教导的养剑意之法，调动众生之力，是他在佛门斗法中领悟的奥义，核心就是借众生之意，养无刀意。身后的1万多名大凤士卒凝聚出的无敌义气，此刻尽数归于许七安体内。真当我许七安是任人宰割的鱼肉？某一刻，许七安睁开了眼，枪！天地一刀斩，暗金色的刀光席卷天地间，冲锋的骑兵失去了自己的下半身，与战马的头颅一起滚落。迟钝的部族不受控制的扑倒，然后和自己兀自前奔的下半身撞在一起，双双跌倒。号称一刀之下人马俱碎的陌刀军，自己先被一刀锯碎了2万精锐，在这一刀之下直接折损了1/3。一刀斩下，天地间多了7000条战魂。明明是数万人的战场，此刻却陷入了死寂，短暂的没了声息。几秒后，狂乐马将的声音此起彼伏，那些幸存的骑兵、陌刀军以及破阵部族同时停止了冲锋，然后仓皇逃窜。黄金千两也好，千户侯百户侯也罢，在这一刻如同梦幻泡影。那一刀的威力让他们吓破了胆，恐惧在心里炸开。更远处，努尔赫家身后的敌军一阵骚动，一鼓作气在尔摔三而竭。打到现在，两国联军的士气坍塌已经不可避免，被一个大凤武夫活活打散。3品，他果然还有底牌。努尔赫家瞳孔阵阵收缩，心脏剧烈跳动，有恐惧，有心痛，有燃烧一切的怒火。这一刀斩的是延康两国要花数年乃至10几年才能培养出的精锐。努尔赫家脸色阴沉地掐动手指，别说康延两国联军，就连城头的大凤士卒都睁大了眼睛望着这一幕，没有欢呼，没有叫好，一个个像是失去言语功能，沉浸在极度的震撼里。李妙真睁大美眸，有些吃了。张开泰站在女墙间的缝隙里，保持着要跃下城墙的姿态，却在这一刻化作雕塑。突然，张开泰如梦初醒，脸色大变，沉沉低吼一声：快救人！他记起来了，他记起许七安的绝招了，天地一刀斩，一刀之下敌死我废。李妙真浑身一震，终于有了害怕和恐惧，尖叫道：去救人！阵前，努尔赫家停止掐动手指，卦象显示上上大吉。他当即召唤巨鸟虚影，勾住双肩，腾空飞起。阎君须发飘飘，于空中暴喝：许七安，本军今日把你挫骨扬灰，祭奠阵亡的将士。他居高临下的俯瞰，那袭青衣的气息迅速衰弱，眼神暗淡无光。此刻，阎君无比确信对方底牌耗尽，武者的危机预警没有反馈，卦象显示上上大吉。而以他3品之下几乎无敌的修为，斩了这名大凤年轻银罗，10拿9稳。磅礴的气机压力从天而降，阎军尚未抵达，可怕的气压已让许七安有些站立不稳。许七安抬起头，望着裹挟着杀意和怒意的双体系4品巅峰高手，他笑了起来。真以为我凿阵，只是单纯的拖延时间。吃，最后一页纸张燃烧，一股清气将他包裹。许七安轻声道：我的状态恢复巅峰。刹那间，枯木逢春，强大的气机从这具疲惫的身躯中诞生。许七安收回刀，坍塌了所有气机，收敛了所有情绪，体内仿佛有一个漩涡。危险，危险，危险！阎君脸色大变，武者的危机预警给出回馈，每一个细胞都在咆哮着危险，每一根神经都在催促他逃命。这时，阎君感觉自己被一道念力锁定了，死死的锁定。我的卦术明明是上上大吉，为什么炼神境的危机预感会给出这样的回馈？阎君想不明白其中缘由，两者产生了矛盾，这是从未有过的情况。至少
在武夫身上从未有过。巨鸟的虚影消散，佛门僧人的虚影无缝切换。阎君伸出双臂，双手掌心对准许七安，放下屠刀。佛门戒律，死！咒杀术。许七安体表荡起淡金色的光辉，让2个法术宛如泥牛入海。阎君的脸色刷得苍白，他知道为什么卦象显示上大吉，因为许七安体内有道门金丹，一颗金丹破万法，卦术是算不了拥有金丹的目标的。咒杀术，佛门戒律同样对金丹无效。僧人虚影消散，巨鸟虚影无缝切换，勾着努尔赫加撤离。逃，赶紧逃！再高一点，飞得再高一点，粗鄙的武夫无法长久腾空，飞上天就安全了。许七安抬头，蔚蓝的天空中极远处，一只苍鹰振翅腾空。魏公，你该走的路已经走完，而我的路才刚开始。我会像雄鹰一样展翅翱翔，斩杀一切敌，我已退无可退。这一刻，太平刀、天地一刀斩，星剑、狮子吼、养翼，在此刻融为一炉。枪！一声震耳欲聋的狮吼爆发，一抹极致璀璨的刀华腾空，一闪而逝。高空中那抹消逝的刀光突然出现，将努尔赫加腰斩，残肢于2国联军眼中无力坠落。元神肉身一并斩之。这一刀斩断的是一位国君生死荣辱的甲子年华，是一位3品之下近乎无敌的强者，60载的极致修为。许七安周身血雾爆开，金身破碎，出现了一道几乎将他拦腰斩断的狰狞伤口。一名玉碎，绝境之人退无可退。此意发于心，出于刀，只为玉碎，不为瓦全。伤人伤己。魏公，我已入4品，这一刀我取名为玉碎，可惜你再也看不到了。许七安眺望东北方向，默然不语。随后他拄着刀站稳，睥睨敌军，狂笑道：延康2国的孬种，无一是男儿。有错。延康2国大军溃散，仓皇逃窜，兵败如山倒。张开泰终于赶到，探手接住了仰头栽倒的年轻人。他咧了咧嘴，满嘴鲜血，不高兴地说：怎么是你？李妙珍呢？李妙珍那臭娘们怎么不来接着我？张开泰张了张嘴，他旋即皱了皱眉。好吵！张开泰死死捂住他的伤口，抢笑道：是将士们的欢呼声，他们在为你欢呼，又哭又叫的。嘿，老子还没看见过他们这副模样。许七安沉默了一下，没给魏公丢人吧？原本在魏渊死后强忍悲伤不曾哭泣的张开泰视线瞬间模糊，泣不成声。魏公，这是你的传承。深夜，城头的瓮城里，炭火静谧燃烧着，驱散秋夜里的寒意。铜壶滚水汩汩，李妙珍把染血的汗巾浸在温水里，轻轻涤荡，铜盆瞬间一片嫣红。这到底怎么回事？他继续这般流血，熬不过今晚。张开泰在厅内焦虑地来回踱步，其他将领或坐或站或抓耳挠腮，急得愁眉苦脸，却束手无策。张开泰把许七带回城头后，他已经昏迷不醒，气若游丝，撕了衣服检查伤口。众人悚然一惊，他浑身上下没有一处完好，遍布裂痕。那些瓷器皲裂般的伤口里不停地沁出鲜血，尤其是腰部那道险些把他腰斩的狰狞伤势，让张开泰等人头皮发麻。就算是他们受这么重的伤，如果得不到及时的救治，很可能不出1个时辰就身亡了。4品武夫不具备3品的不死之躯，也不像巫师的血灵术能激活气血治愈伤势。李妙珍身为道门弟子，医术方面还是有涉猎的，毕竟想炼丹就得精通药理，而他随身携带了一些治疗外伤的丹药。可是这些丹药对许七安的伤势丝毫起不到作用，吞服不见效，磨成粉末敷在伤口上毫无作用。这样下去不行，得带他回京城，只有司天监能救他。李妙珍叹息道：腰部那道险些致命的伤，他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但浑身皲裂如瓷器的现象，李妙珍估测和儒家的言出法随有关，来源于法术的反噬。就如当日他逞强打败自己和楚元稹，结果魂飞魄散。李妙珍回忆了一下，当初许七安是利用儒家法术增强元神，所以元神遭受反噬。这一次身体皲裂流血不止，应该是增强了气机吧。麻烦李道长了。张开泰精神一振，目光急迫地盯着他。李妙珍缓缓摇头，神色黯然。我的金丹在他体内，金丹一定程度上稳住了他的伤势，不然他可能已经不收回金丹，他如何御剑飞行？收了金丹，也许还没到京城，这个男人就撒手西归了。张开泰等将领脸上泛起深深的绝望，他温润的手指轻轻拂过许七安的脸颊，心里涌起澄澈的悲伤。你拯救了玉阳关，拯救了这14000名将士，可我该拿什么拯救你？他难过了片刻，忽然有了想法，一边伸手入怀取出地书碎片，一边往瓮城外走，道：你们帮忙照看他，我去就回。
李妙真打开瓮城的门，忽然愣住了，他的视线里尽是黑压压的人影。马道上以瓮城门口为中心，人潮向着两侧蔓延，一直到视线看不到的黑暗深处。全场寂寂无声，几千上万人一点声音都没有，似乎是怕吵到里面沉睡的人。你能救许银罗的，你能救许银罗的，对吧？人群里一名士卒满脸哀求地说道。里头的对话他们全听见了。李妙真在看他们时，才发现一个个刀口舔血的汉子竟都红了眼眶。这一刻，李妙真深切体会到了什么叫胸口如遭重击。我会的，他轻轻颔首，又退回了瓮城。关上门，他没有转身，背对着张开泰等人取出的书碎片，传书道：诸位，我和许七安在襄州边境玉阳关，他重伤垂死，命悬一线。李妙真分三段，言简意赅地讲述了许七安的情况，最后传书问道：现在如何是好？6，许大人情况已经这么糟糕了吗？阿弥陀佛，贫僧现在想去东北超度这些蛮夷。隔着地书碎片，大家也能感觉到恒远大师的焦虑和担忧，以及无能狂怒。你的金丹在他体内暂时吊住一口气。似乎每次涉及到许七安，怀庆就变得很积极，一改沉默寡言的风格。李妙真暗暗皱眉，传书回复：是的，没了金丹，我便无法御剑飞行。若是去了金丹，许七安坚持不到回京了。我不能拿他的命冒险。什么叫不能拿他的命冒险？按照你飞燕女侠的性格，不应该是3分天注定7分靠打拼？老娘这就带你回京，是死是活看老弟你的造化了。这样的嘛，楚元稹忍不住在心里吐了个槽。能吊多久？2，明日正午前不会有性命之余，但取出金丹，可能最多只有1个时辰能活，甚至更短。不等怀庆回复，楚元稹率先开口传书道：那这就好办了，你回不去，就让司天监的人过来。杨千奂的传送阵法比御剑飞行还快，他有足够的时间从京城赶过来，应该能在明日正午前返回京城。李妙真眼睛一亮，这个主意很简单，他竟然没想到，看来是关心则乱啊。楚元稹继续传书：现在宵禁了，丽娜和恒远无法在内城行走。1号，这件事只能交给你。1号在朝中位高权重，想来宵禁困不住他。好。丽娜松了口气，也传书道：有什么困难尽管说，大家一起处理问题，解决困难，真好。你似乎什么事都没做吧？这种好像自己是重要参与者的语气是怎么回事？天地会众成员心里或多或少都有类似的吐槽。4号，北京战事如何？4，晋国骑兵撤军了，原以为还会再打数月，没想到魏公竟在短短1旬打到巫神教总坛。他传完这条内容，忽然不再说话。过了几秒，1号怀庆岔开话题：李妙真，现在可以说说具体情况了吗？楚元稹心里哀叹一声，积极参与新话题道：现在可以和我们说说具体情况了吧？他是被努尔赫家打伤的吗？我记得燕国的国军是双体系4品巅峰，差不多是3品之下最强一档。李妙真只说延康2国8万大军攻城，没时间和心情去详细描述事情经过。楚元稹觉得以许七安的精神和战力，普通4品不至于把他打得濒死。放下了心头大石的李妙真不像刚才那么急迫，传书说道：许七安一人凿阵受的伤。这条传书发过去，他正要继续书写，楚元稹发了一条言简意赅的传书：胡闹！亦怎可如此胡闹？怀庆眉头紧皱，心生恼怒。这确实是许七安会做出来的事，但这和怀庆因为担忧而恼怒并不矛盾。6，许大人实在太冲动了，这和送死何异？确实是送死。结合许七安此时的现状，若没李妙真金丹庇护，他已经魂归黄泉。丽娜抱着地书碎片，皱了皱纤细的眉头。早知道当日就随他一起去玉阳关，管你千军万马，统统砸死。真是的，让别人把话说完啊！李妙真撇撇嘴，冷静传书。他一人凿阵，几乎挡住了敌军的所有精锐，2次杀得敌军军心溃散，仓皇逃命。守军战后清理尸体，粗略估计，他今日一战中至少杀了9000人。昨日守城中，他杀了苏古都红熊。今日凿阵后，独自斩杀严军努尔赫家，吓退剩下的5万敌军。地书聊天群里一片寂静，天地会成员们脑海里只剩一连串的问号。一个人斩敌9000，连杀2名巅峰4品，而其中一位号称3品之下最强一档。这是假的吧？这肯定是假的。读书人胸有静气，楚元稹还是游历九州数年的侠客，有足够的见识和，但他现在只想扯着李妙真的领口，让他不要开玩笑。丽娜也不信，他虽然不是很聪明，可要是涉及到打架和修行，那他就来劲了。恒远无法相信李妙真的话，这样的战绩恐怕只有3品才能办到。他记得许七安是5品化境，5品的修为，别说斩敌9000，斩敌2000就该力竭了。
李妙真不会说谎，尤其说这个谎没有意义。怀庆心里一动，传书道：他有什么底牌？2，他一夜入4品。可惜是隔着地书碎片，不然李妙真就能听见恒源、楚元稹等人的叹息般的吐出一口气。楚元稹既感慨又同情，他记得出征前许七安一直困在这一关，始终无法突破，他本人也不是特别着急，按部就班的修行，一副能顿悟是好事，不能顿悟就慢慢来的姿态。说好听点是心态好，说不好听是怠惰。没想到魏渊死后，他反而一夜之间晋升4品。那个男人的死，想必对他打击很大吧。这一刻，怀庆眼里似有泪光闪烁，他一人凿阵，不顾生死，何尝不是一种痛彻心扉？地书群里忽然没了声音。李妙真等了许久，见无人说话，知道他们沉浸在各自的情绪里，不愿再继续传书。他收好的书碎片，反身走回简陋床榻边，道：黎明之前，司天监的杨谦换回过来。张开泰长长吐出一口气，竟有些大喜大悲后的疲倦。众将士露出发自真心的笑容。许银罗死在这里，会是他们一生中挥之不去的阴影，余生都将活自责和愧疚里。张开泰冷峻的脸庞挤出笑容。好了，出去通知兄弟，赶紧散了，该休息的休息，该包扎的包扎，别在那里杵着，打了一天的仗，都累了。将士族们不肯走，竟是些耿直固执的莽夫，不见到许银罗好转，他们就是不走几个硬茬子，甚至梗着脖子和张开泰顶嘴，也就由着他们了。玉阳关百里之外的荒野中，一道白衣身影接连闪烁，脚下亮起一道道青光阵纹，它闪烁的频率很快，以至于青光阵纹绵密衔接，像雨点打在水面上。不多时，这座边境雄城的轮廓在黑暗中若隐若现，血光之气冲天。这里刚发生过一场激烈的战争。白衣身影语气低沉，宛如悲天悯人的世外高人。又一阵闪烁传送后，他来到了城头，转头四顾，诧异地发现马道上巡逻的士卒竟寥寥无几。当他看向瓮城方向时，终于明白原因，原来士卒都聚集在瓮城附近。白衣身影难免有些困惑，大半夜的不休息，也不守城，这群粗鄙的大头兵在干什么？人有些多，还好我早有准备。白衣身影轻笑一声，透着一切尽在掌握的自信和淡然。趴在桌边打盹的李妙真心里莫名一凛，旋即惊醒，抬起头，看见一身白衣站在屋子里。他戴着帷帽，帷帽之下是一张面具，面具底下似乎还蒙着布帛。杨千唤，李妙真是叹道：想不到我已做了这番低调打扮，却还是不能掩盖与生俱来的光辉。李道长，看来杨某在你心里留下了难以抹去的印象啊。杨千唤欣喜地说：是我让人请你来的。李妙真也很欣喜，这杨千唤虽然性格古怪，但做事非常靠谱，从来不缺席不迟到。你为什么要做这样的打扮？他困惑道：这里人太多，不管我站什么方位，都会有人看见我的脸，这并不符合我世外高人的风范，以及背对苍生的孤独。杨千唤声音低沉。李妙真直呼内行，监正的这个三弟子对后脑勺见人有着难以想象的执念。他没有废话，忙说：你快看看许七安怎么样。杨千唤坐在床边审视着许七安，抓起他的手腕把脉许久，惋惜的叹口气，摇了摇头。李妙真心里陡然一沉，刚才泛起的喜悦宛如被冷水破灭的火苗。他没救了。哦，不是，他还是能抢救一下的。李妙真愣愣地看着他。那你刚才摇什么头，叹什么气？杨千唤一本正经地回答：没什么特别意思，只是这样更能显示出我的重要性，不是吗？关键时刻还得我出手。李妙真想砍人了，他怎么伤成这样的？杨千唤问道。李妙真眯着眼，悠悠道：你不知道。杨千唤哼一声：我为什么要知道？难道你也和采薇师妹一样，觉得我在模仿她？李妙真笑了。